前世大姨子欠下巨款求我拉帮套，而我却见死不救，一命堂官，导致怀孕妻子意外流产。直到家人找过来才知道，妻子的身份竟然是富家千金。你这个畜生，竟然害死我大姐和我二姐肚子里的孩子，给我去死！一时弥留之际，看着妻子无比复杂的眼神，我后悔了。如果能重活一世，林希月，我好想对你说声对不起。阿杰，快醒醒！求求你，快救救姐姐吧！明知道叫醒眼前的男人会遭到虐待，可林希月为了姐姐，不得不以身犯险。随着身子猛然一抖，男人缓缓坐起身来。阿杰，求求你了！那些人知道姐姐是黄花大闺女，想要抢走姐姐，害她男人的欠债。姐妹俩是逃荒来的李家村，村长看着姐妹俩可怜，就给她俩找了个婆家。姐姐林希雪嫁给了村里的猎户，可那猎户因为先天不行，讨不到老婆，还为了治这个病欠了不少外债。而妹妹林希月则是嫁给了村里最穷的李清杰，男人抽烟酗酒，每天不是挨打就是挨骂。不过在那个年代，能有口饭吃就已经很不错了。完美人生系统绑定成功。鉴于宿主上一世太过混蛋，扣除新手大礼包并觉醒当前唯一功能，给林希月和林希雪一切花费将有1倍到100倍的概率翻倍返还。系统的一系列提示音响起，李清杰这才回过神来，看着眼前怀孕的妻子跪在地上的模样，心中就像被狠狠抽了一下，赶紧起身把她扶了起来。阿杰，你打我吧，只要能救姐姐，打死我也可以。听到这话，李清杰心痛的几乎不能呼吸。上一世的自己该有多么混蛋！希月，你先坐下，坐下，我们慢慢说。预想的巴掌没有落下，林希月明显有些害怕。前天那要债的找上门，说今天。李清杰听着妻子的描述，回想起上一世做的混蛋事，同样的一个醉酒下午，妻子为了大姨子拼命把他叫醒，阿杰袖手不管不说，还把妻子一顿毒打。大姨子那边投河自尽，香消玉损。妻子得知消息后伤心欲绝，导致流产。当时的混蛋李清杰还觉得流产最好，买奶粉的钱省下来拿来买酒，这哪里是混蛋，简直畜生不如啊！希月，咱家现在还有多少钱？林希月一颗心立马紧张起来，她害怕这个男人又在想办法骗家里钱，要是那样的话，姐姐就真的没救了。看着妻子防备的眼神，李清杰立马就反应过来，自己不被信任。钱你拿着，咱们现在就去姨姐家，不管多少钱，先把问题解决了再说。要是去晚了，姨姐怕是真要跟人拼命了。听到李清杰这样说，林希月的眼神才好了些。老王啊，不是哥几个趁人之危，你也知道这年头水也不好过，让你媳妇跟哥几个进城住，不仅能还债，还能挣钱给你花呢。说话的是常年混在4、9城的逛蛋，也就是现在的混混。起初就是看上了老王有个漂亮媳妇，才答应借钱给他看病的。前段时间老王进山打猎受伤，现在只剩下半条命了，这不正好合了他的心意吗？挣到钱了，真的能拿回来吗？王军不仅没反抗，反倒被混混化的饼吊起了兴趣。我打1万个包票，只要嫂子愿意努力，你以后吃香喝辣都没问题。不要！嫂子别怕，哥几个又不是坏人，是带你去城里享福呢，说不定以后还能在大城市里落户，成为城里人呢。当时乡下人以为城里顿顿有肉吃，做梦都想当城里人。可林希雪不一样，她只知道自己的清白比命重要。要是这个男人再敢逼她，那就一起下地狱。就在林希雪准备拼命的时候，家的大门被踢开了。哟呵，我还以为是谁呢，原来是杰少啊！都是混混。这几个人当然认识李清杰，只不过阿杰不仅没本事，还穷得叮当响，连他们几个都看不起他。怎么，知道你大姨子要去城里挣钱，你也想来分杯羹吗？你特么说话，给老子放干净点！上一世李清杰就混，哪怕面对3、4个都不带怂的。你特么跟谁老子呢？找死是不是？不怕死就来，老子反正烂命一条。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也带不走林希雪。李清杰的架势还真把小混混唬住了，主要是他那1.8米的大高个，在这个时代还真不多见。李清杰，你也别跟哥几个玩狠的，这都是我们玩剩下的。无论如何，欠债还钱天经地义。欠多少钱？呵呵，好大的口气，一共138块，每月还款5块，你特么拿得出来吗？这个不需要你管，媳妇你那里有5块吗？虽然李清杰语气很硬气，但后半句话还是有些骚得慌。以前兜里有个子都去买酒了，都快当爸的人了，还拿不出1毛钱来。林希月摸摸索索了半天，才从身上凑了3块钱出来。这时候他也顾不上那么多了，还是先救姐姐要紧。这个月先还3块怎么样？剩下的钱一定不欠你们1分。白字黑字写着，今天就算是砸锅卖铁，也得凑齐5块钱，要不然。还是让希雪跟他们进城吧，不仅不用，再敢有这样的想法，老子把你牙敲掉！王军话还没说完，就被李清杰厉声打断。自己媳妇让人家取恶，就算是上一世的混蛋，李清杰也不会这么做。快点拿2块钱出来，后面的钱老子还。兴许是害怕了，王军不敢胡搅蛮缠，抖抖嗖嗖的从裤裆里掏出2块钱来。李清杰一把拽过来，丢到了混混手里。下个月还是这个时候，提前准备好钱。放下一句狠话后，混混满脸不甘的走了。真特么见鬼了，这李清杰是不是马尿喝多了，像变了个人一样？李清杰，能不能跟你商量个事？什么事？说吧。
李清洁正在想着起步的法子，被王军打断也没在意。你知道什么是拉帮套吗？我这辈子算是废了，现在多活一天算是赚一天。什么？你在说什么？由于太过震惊，李清洁甚至怀疑自己听错了。不行，我不同意。林希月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大声拒绝王军的提议。她不知道自家男人今天是抽什么风，要是又变成以前那样笨，她实在不想让姐姐一起下地狱。小姨子，你就可怜可怜我。下个月要是还不上钱，那些人还不是要把吸血抢到城里去？我没别的要求，以后生的第一个孩子姓王就行。王军说完，刚才还情绪激动的林希月彻底沉默下来。是啊，那么多外债，让姐姐怎么还啊？可就算是同意王军说的，李清洁也还不上啊。让她花钱还行，这么多年就没往家里拿过1分钱。此事还要看你姐的想法，放心吧，希月，这钱一定能还上的。李清洁知道这事还得给王军和林希雪一点时间，于是拉着媳妇回了家。只可惜今天花的5块钱，没1分是自己攒的，所以没有触发系统奖励。李清洁的温柔对于林希月来说，就像做了一整天梦一般。直到入夜的时候，夫妻俩正要休息，就听到外面响起了敲门声。我去，这么晚了，谁呀？小山哥，敲门也是白瞎，那混蛋懒得要死，还能绝头不睡了跟咱进山吗？说话的是同村小伙李建军，跟着父亲学了一手好剑法。这年头想吃肉买是不可能的，那就得上山打。试一下没啥损失，那头野猪就凭咱们几个还差一点。李清洁他1.8米的大个子，要是也跟上，不仅安全，成功的可能也大大提高。大半夜的不睡觉，谁在敲门啊？你们几个想要干啥？李清洁想吃肉不？你们是想带我进山？李清洁可不认为这几个好心人能看他穷给他送肉吃，毕竟平时来往都少得可怜。我们几个没把握，所以叫上你一起，就算没成功，分你1只野鸡或者兔子。真是瞌睡了来枕头。李清洁一听就知道这是白手起家的机会，等我5分钟。李清洁拿了把柴刀别在腰上，媳妇，今晚你男人上山给你搞野猪肉吃。林希月一听急了，姐姐那名义上的男人不就是上山才丢了半条命吗？而且王军还是个老猎手。阿杰，能不能不要去？我不吃肉了好不好？自家男人好不容易有了变好的苗头，要是再出点意外，他和肚子里的孩子可怎么活？放心吧，希月，是守山建军叫我一起去，况且我们就去打一些野鸡兔子之类的。晚上你一个人睡觉，把门锁好，等你男人回来咱们再继续。一行人走了20里地，刚到山脚下，李清洁的呼吸明显加快了几分，白下了这1.8米的大个子，都让酒色给掏空了。不等他多想，李建军等人就锁定了猎物，关公搭箭，一气呵成。听一声惨叫，兔子到手了。今天晚上月亮圆也看得清，大家尽量别发出声音惊动这些畜生。很明显，李守山是在提醒李清洁，队伍里只有他是个新手。等到月亮高高挂起的时候，小队已经猎了3只兔子、2只野鸡了，这些都是山上最常见的。说值钱也就那样，说不值钱它又是块肉。守山哥，今晚怕是找不到那头畜生。山上猎物逐年减少，老天爷这是不给我们活路啊！喝点水，吃点干粮吧，今晚不能就这么回去了。皇天不负苦心人，半个小时后，他们终于遇见了一只大型动物，长着巨大鹿角的公鹿，看体型的话，至少大几10公斤，目测大概50米的样子。李建军已经把手里的弓拉到了满弦，嗖的一声，箭头被鹿角等了一下，没有伤到要害，公鹿转身就跑。千钧一发之际，李清洁拔出柴刀，乾坤一掷，半米长的柴刀扎进了鹿屁股。李守山等人登时倒吸一股凉气，感觉身后一凉。这小子的力气还真特莫大啊，就是这准头，该不会是故意的吧？这次多亏李清洁了，要不然今晚真是要白跑一趟了。这怎么分？按照规矩，大家平分，值钱的玩意儿都是你的。这个分法还是很合理的。李清洁表示没意见。第2天一早，李清洁拿着分到的10多斤肉和半斤鹿血，拎着1只野鸡离开了村长家。回家的时候，10多斤鹿肉只剩下2斤多了，剩下的都和村民们换了粮食和鸡蛋，还有1斤野生鲫鱼。趁着希月睡着了，李清洁在厨房里忙活了1个小时，刚把鸡和鱼放锅里，就听到怡姐子的声音：他快不行了。李清洁，我就求你一件事，吸血就交给你了，生下的第1个儿子一定要姓王，名字你就看着办吧，早死早解脱。其实话还没说完，王军就彻底咽了气。放心吧，只要姐妹俩没意见，我答应你。生老病死本是常态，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像李清洁一样重来一次。好在昨天王军就跟希雪说好了，让他以后就跟着李清洁。林希月根本不会反对，他只是很心疼姐姐。将王军的后事草草处理之后，李清洁把林希雪接了回去。想开点吧，还怕我养不起你们姐妹俩吗？看，这就是你男人上山一晚的收获。这是哪里来的？山上还有粮食和鱼吗？昨天晚上打了1头鹿，鹿肉咱不能多吃，剩下的都跟乡亲们换了粮食。林希月的泪花都出来了，自家男人真是变了，肚子里的孩子和姐姐有活路了。哭啥媳妇？吃肉还不开心？你男人保证让你以后都过这样的日子。1整只鸡都给炖了，还有鱼。林希雪面对这种不会过日子的行为，还是提出了异议。听我的就行，相信你男人，只要消费在姐妹俩身上的就会翻倍返还，所以李清洁根本不带心疼的。
同时为姐妹俩花费物资，奖励6倍返还，白面24斤，大米6斤，野生鲫鱼6斤，豆腐3斤，鸡蛋12斤，野鸡6只，鹿肉12斤，已放置系统空间。虽然这只是个小小的开始，但李清洁已经看到了发财的希望。姐妹俩吃得香，可邻居们就不好受了，尤其是隔壁李婶，3个儿子真是最能吃的时候，家里的粮食都快要不够分了。小鸡炖蘑菇还有大米饭，谁家吃这么好了？还能是谁家？真不知道那小子踩了什么狗屎运。一提到这个，李强心里就不平衡，凭什么越是混蛋日子反而过得越舒坦？大哥，咱们也跟着守山哥上山呗，要是弄到一头野猪，天天吃肉都不打紧。李老三都快记不得上一次吃肉是啥时候了，日子都感觉没有奔头。真要有你说的那么容易，家家户户都不缺肉吃了。那野猪皮糙肉厚的，枪都打不穿。吃，咋不噎死他们？败家玩意儿，一顿把所有的肉都造光，我看他们下一顿吃屎。妈，听说那个王军没挺住走了，你去找他聊一聊，有没有改嫁的想法呗？李强这个算盘打得可算是妙啊！村里都知道王军从小就是个废物，要是能够接盘林希雪，不仅是个二婚，不用彩礼，还能讨到一个黄花大闺女。李婶的双眼都放光了，显然和儿子想到了一块。那丫头已经搬到李清洁家，你妈我现在就过去打探一下，要是能白捡一个漂亮儿媳妇，那才是占了大便宜。闻到肉味的不止李婶一家，隔壁的王寡妇家里也开始闹上了。要说李清洁以前那么混蛋，跟王寡妇的男人脱不开关系。不过前2年去城里找扮演门，东窗事发爱了花生米，丢下这孤儿寡母的艰难过活。妈，我想吃肉，都怪你那个死鬼老爹，想吃来啃你妈胳膊来。为什么别人家都有爹还有肉吃，就我没有？听到儿子哭，王寡妇也是伤心，日子都过不下去了，让他上哪弄肉去？要是让他去李清洁家要肉，他实在拉不下脸。娘，我好想爹啊！要是爹在的话，肯定会想办法给我弄肉吃的。别哭了，我的孩儿啊，妈现在就给你要肉去。王寡妇安慰了自己2句，还是一咬牙走出了门，却没想到有人已经抢先了。哎呦，我咋说闻着这么香呢？合着这一下子烧了3个肉菜呀？怎么，你们有事啊？阿杰啊，李婶跟你商量个事呗。他也没废话，直接把目的说了出来。不过听他的语气，好像林希雪改嫁给他家是一件光宗耀祖的事情一样。哦，真的，我最近还为这事头疼呢，没想到李婶要帮我解决这个麻烦啊！一听他这么说，李婶心里顿时稳了。林希月却是立马皱起了眉头，连忙示意自己男人不要答应。林希雪此时也是失望至极，难道她的命就这么苦，只能任人摆布吗？那可太好了，既然是2婚，就没那么多规矩了。今天晚上就跟我儿子洞房。等等，李婶，还有一件事没跟你说呢。你也知道王军欠了一屁股债，他人没了，自然就算在吸血身上。那吸血要是给了你儿子，这133块钱就得由你家还了。那是王军欠的钱，凭什么让我们家来还？133块钱把李婶吓了一跳，1斤肉才8毛呢，133块钱就算村长家也拿不出来，而且债主还是城里的混混，他一个乡下的哪里敢招惹？你跟我说没用啊，你得去跟债主说才行。所以我才说感谢李婶帮我忙呢，解决这么大一个麻烦，要不是他是我大姨子，我才懒得管呢。姐妹俩这才明白自家男人是在以退为进呢。吸血也是聪明，当即就站起了身。妈，我现在就跟您回去，我也不忍心拖累妹妹。别叫我妈，我可不是你妈。吸血一声妈，差点把李婶的尿都吓出来，头也不回的溜走了。烦人的李婶解决了，剩下的就是这个俏寡妇了。要说前世跟着她男人混，还不就是惦记上了嫂子？倒也不是王寡妇比自己媳妇好看，纯的就是贱的。西月妹子啊，姐姐上门其实有个不情之请。王寡妇脸都憋红了，实在是有些难以启齿。更何况林希月恨死他们一家了，要不是她男人，李清洁会变成那副鬼模样吗？对不起，西月妹子。王寡妇见林希月不说话，要肉的事也不好再提了。她知道林希月为什么恨她。你等等，肉是我男人打回来的，你问他吧。媳妇，你做主就好。李清洁迅速的把皮球踢了回球，这事他还真不好做主，不是肉的事，要是给的话，很难不让人怀疑他的动机。林希月没再说什么，直接将剩下的那点小鸡炖蘑菇端给了王寡妇。西月妹子，是姐姐对不起你，都过去了，快拿回去给孩子吃吧。西月不想再扯这些，过去的事就让他过去吧，日子还是要过下去的。渣男重生救下姐妹花，没想到自家媳妇被人惦记上了，还好他凭借上一世的记忆，给对方来了个以牙还牙。阿杰，你真觉得姐姐是负担吗？吃过饭，林希雪去洗碗了。希月有身孕想帮忙，姐姐不让。你觉得那媳妇，你男人疼你们姐妹俩都来不及呢。刚才故意那样说，就是担心村里人拿你们姐妹俩说事。有了李婶这么一出，村子里就再也闹不起来了。那133块钱咋办？咱家现在1分钱都没有。放心吧，媳妇，你男人要是这件事都解决不了，还怎么照顾你们姐妹俩？且不说系统了，就姐妹俩这身价，根本就不用担心这点小钱。联想到姐妹俩身后的林家，李清洁不由一阵后怕。虽然这一事挽救了大姨子，可林家家大业大的，到时候能看上他这个穷小子吗？要知道这2个女儿都被他霍霍了，岂不是又要落个被打死的下场？李清洁暗暗发誓，一定要趁林家找来之前，发展壮大到可以和林家掰手腕的实力。媳妇，怎么好像还有点事没办完吧？别啊，这还大白天呢。再说了，姐姐还在。
李清洁在家没？熟悉的声音听得林希月眉头一皱。自从王寡妇男人吃了花生米，李清洁就是跟着这个男人混的。隔壁村的秦振国，全村出了名的烂人。相信我媳妇，我要是再变回以前那样，不用你们姐妹俩动手，我自己把手剁了。李清洁知道媳妇担心什么，立马打起了包票，正愁不知道怎么进城，这不就有人骑着自行车来了，空间里的东西还有分到的鹿皮河边，都急着去黑市上处理呢。你小子大白天把门关这么紧干啥？造娃了？要说以秦振国家里的条件，根本就不会跟李清洁这穷小子玩到一起，表面上给些小恩小惠的，实际上是惦记着他媳妇呢。李清洁上一世不清楚，可这会哪还看不明白？人模狗样的东西，竟敢惦记我媳妇，看我怎么收拾你！我刚吃完饭就睡了会午觉。走，哥又弄了点钱，咱们去四九城潇洒一下。听到这话，李清洁眉头微皱，王寡妇男人咋没的？不就潇洒没的吗？这混蛋为了他媳妇，还真是把他往死里坑啊！真的吗？振国哥，那必须的，哥还能亏待你了。李清洁一脸兴奋的模样，坐上了秦振国的自行车。媳妇，我出去一趟啊，今晚就不回来了。说完也不等林希月回应，就催促着秦振国出发了。两人到了城里，秦振国也算是下了血本，还带李清洁搓了炖羊肉，然后才熟门熟路的找了个巷子。兄弟，你进去放心玩，我就在另一条街，明天早上咱们再一起去吃炒肝。秦振国看着李清洁那饥渴难耐的模样，就知道这傻子一点防备都没有。哥，你对我真好，那我可进去了啊！好家伙，49城69号，这可是出了名的病中啊！这混蛋真是一点活路都不给留啊！为了不让秦振国起疑心，李清洁还是钻了进去。听到秦振国走远后，才悄悄地跟了上去。你现在就去报案，就说有人在69号找扮演门，事成之后少不了你的。就这么个事，你怎么不自己去呢？跑个腿就给5块钱，秦友感觉有些不靠谱。这个你别管了，咱们认识这么久，我还能骗你不成？秦振国肯定不能出面，要是让李清洁的媳妇知道自己把他男人送进去，他是永远也别想的手。行，信你一回，那我一会走哪儿找你要报出去？我就在32号，你放心，1分钱少不了你的。32号住的是秦振国的老相好，这秦友也是知道的。李清洁啊，李清洁，这就不能怪兄弟了，谁让你媳妇那么招人惦记呢？秦振国得意的笑道一声，突然就昏过去了。李清洁一手把他架在自行车上，然后推到了69号，朝里头递了一把票子，当然是从秦振国身上搜出来的。秦友很给力，李清洁前脚才刚走，他就带着派出所的人来了。看着门口停着的自行车，突然有种不好的预感。你们听我解释啊！人赃俱获，还有什么好解释的？跟我们走一趟吧。看着秦振国被拷走，秦友都傻了。什么情况？这是秦振国为什么让我报警抓他自己啊？举报有奖，记得留个联系方式啊。那个我。而李清洁这会已经到了黑市，而且已经找到了一个大主顾。除了鹿肉、野生鲫鱼、鸡蛋还有大米，你确定都要吗？你说呢，兄弟？城里现在最缺的就是这玩意，我就直说了，兄弟，你有多少我收多少，只要质量可以，绝对给你一个满意的价格。高发叫人把东西称了重，加上鹿皮河边，一共给了李清洁70块，还有各种票。下次要是再有好东西，记得找我啊，绝对给你满意的价格。李清洁只感觉手上沉甸甸的，这辈子都没拿过这么多钱，身怀巨款，他也不敢在外面折腾，只能找到之前关系不错的何雨柱，在他家里凑合一晚。柱子哥，雨水没在家吧？何雨水是他妹子，平时上学没在家。他不在，你今晚就跟我将就一晚吧。不用了，我就在客厅将就一宿就行。明天你还要上早班呢，早点睡吧。第二天一早，李清洁匆匆跟何雨柱告了别，一口气冲到供销社，他打算玩把大的。渣男重生回来救下大姨子，还跟着队伍进山吃上了肉，没想到第2次进山竟然遇到了熊瞎子。西月、西雪，我回来了。林希月昨天都要担心死了。隔壁村秦振国因为找扮演门被抓的消息，昨晚就传过来了。而自家男人就是和秦振国一起进的城，要不是消息里只有秦振国被抓，林希月怕是早就去城里了。愣着干啥啊？快看看你家男人给你们带了什么！阿杰，秦振国被派出所带走了，你不知道吗？昨天我们一起吃完饭就分开了，他说要去找扮演门，你男人身上一个钱没有，肯定不会去的。你这话的意思就是有钱就去找喽？这怎么可能啊？那城里的姑娘加起来都还没有西雪你好看呢。懒得理你，也不知道害臊。那个秦振国也不是啥好人，抓进去就抓进去了。快看看你家男人给你们买了什么。哎呀，我有衣服对付穿一下就行，给妹妹买1件就可以了，给我买干啥？林希雪虽然埋怨男人乱花钱，但哪个女孩看见新衣服不开心呢？别听姐姐的，以后你要是只给我一个人买，我就不穿了。这两姐妹简直是一个比一个好，李清洁都要怀疑上一世是不是福气不够，所以享受不了。买的所有东西都是一对，接着是护手霜和擦脸霜。姐妹俩看着更是心疼的不行，乡下人哪里用得上这些？买1罐，我俩一起用就行了。放心吧，你俩花钱的速度永远赶不上你男人挣钱的速度。这黄桃罐头，西月你一次可不能多吃啊！先来尝尝这个大白兔奶糖，甜不甜？等安抚完姐妹俩，系统的声音又在脑海响起来：翻倍5倍，奖励310元，自行车票1张，手表票1张，其他各种票若干。什么叫钱生钱？这就是啊！正准备让姐妹俩把东西收拾好，隔壁的王寡妇就像闻到味似的，又过来串门了。我昨天看见你男人跟那个光蛋进城，我还在担心呢，人回来就行。谢谢嫂子关心，阿杰他只是搭一下顺风车，把打来的猎物卖了就回来了。
那就好，那就好。阿杰真是变了个人一样，你看看对你们姐妹俩多好啊！桌子上的好东西，这可给你嫂子羡慕的哟。既然没什么事，那嫂子就先回去了啊。好话不费事，还讨人欢心。王寡妇比谁都懂。林希月听到她夸自家男人，赶紧抓了一小把奶糖塞了过去。这玩意儿可贵了，希月妹子你还有身孕呢，留着自己吃，又不是给你吃的，拿回去给孩子尝一尝吧。看希月是诚心给的，王寡妇这才厚着脸皮把糖揣进兜里。谢谢希月妹子了啊，以后要是有什么事要我帮忙，千万别客气。王寡妇前脚刚走，李守山就找上了门。李清姐知道今天晚上又要上山了，价格卖的咋样？碰到了好买主，鹿皮和鞭加起来卖了15块，这个价格合适不？你小子没啥经验，反而换的钱比我们还多呢。趁着这几天晚上都是大月亮，有没有兴趣上山再撸一把？那必须有啊！今晚吗？说实话，李清洁也惦记守山口中那400多斤的大野猪，鹿肉这玩意儿只能改善伙食，大野猪的肥膘才是根本需求。守山哥，今晚你们要上山打野猪啊？带上我一个呗。李强一直在家里听隔壁的动静，怨毒的想着最好李清洁也被抓进去，可惜让他失望了。咋的？你也要去？守山是真不喜欢这个李强，心眼多又不干活。带上我陪守山哥，家里好几个月没碰荤腥了，实在馋肉递进。李强知道只要跟着打到了猎物，守山哥就不会让人白跑一趟，说不定还能分个好几十斤肉呢。那行，晚上天一黑，咱们在村西头碰面，过时不候啊。李守山继承了村长老爹的好心眼，看着村里可怜的能拉一把是一把，所以也就没有拒绝。晚上李清洁别了把柴刀，到老地方找到了李守山，看到他背后的那把猎枪，李清洁眼都亮了。人齐了，走吧，守山哥。等一下李强吧。那小子也上山啊？他上去有啥用？李建军还准备说点什么，就看到李强走了过来。你们2个上山没啥经验，那我就再啰嗦一句，上山眼睛都放尖点，找不到猎物另说，提前发现要命的玩意儿才是最要紧的。没事干就把嘴巴紧紧闭上，遇到危险了就死命跑。李守山交代了一句，就带着人往林子里去了。这2天李清洁吃了不少肉，这一趟进山明显没有之前那么累了，倒是苦了李强，肚子里根本没有水，到了山脚下就累得不行了。进了林子爬高上低的，要是不行你现在就回去。没事，守山哥，我还能坚持住。都到了山底下了，他哪能说放弃就放弃？跟着钻了差不多2小时，几人猎了一些野鸡和兔子，都让李强拎着。这小子嘴角都快咧到后脑勺了，哪怕今天晚上没有打到野猪，回去也能开荤了。休整了20分钟，李守山带着队进了小溪沟，这一次运气很差，连个会动的东西都没碰见。算了吧，守山哥，打这几只野鸡兔子就够了，咱们早点回去睡觉吧。李强不靠打猎过日子，觉着有点东西就够了，可其他人不这么想啊。好不容易进了趟山林子，他们可不想就这么走了。就在这时，李清洁看到了不远处的熊瞎子，看特征就是伤亡军的那一头。这片林子有这玩意在，其他畜生根本不敢过来喝水。大家小心，慢慢走，先离开这里再说。话音刚落，就见李强一个趔趄，想到王军的惨状，他拔起来就跑。坏了，赶紧走！果不其然，熊瞎子一听到动静，立马朝这边飞奔过来。救救我！救命啊！守山哥！狩猎队伍进山遇见了熊瞎子，猎户们跑得都比李强快，甚至李清洁都超过了他。李建军此时都恨不得问候李强的8倍祖宗，要不是他被吓破胆开跑，这会他们一点事都没有。眼看熊瞎子就要追上来，要是李守山不管的话，明天李婶就不用准备李强的早饭了。可惜没打中，反而激怒了熊瞎子的雄性。越是这个时候越不能慌，李守山索性停了下来，一股脑把子弹装进了枪里。此时知道害怕了，熊瞎子怒吼一声，慢慢撤回了林子里，李强这才捡回了一条命。还好那头熊瞎子被枪声吓跑，不然我们也会被你牵连，知道吗？李建军本来就火爆，要不是看李强都吓破胆了，少说不得给他几拳。行了行了，别说了，人没事就好，有那头熊瞎子在，也别想碰到别的畜生了。今天晚上先回去，明天再来吧。李守山不想多说什么，今天什么大玩意儿都没打到，反倒浪费了这些子弹。到了村口，丢了只野猪给李强。你小子拿回去开荤，以后啊，还是老老实实在的里跑屎吧。下次无论这小子怎么纠缠，守山都不会再带他进山了。谢谢守山哥，我回去了。一妻子人就这么不欢而散了。李清洁也拎了只野鸡回去，刚把鸡炖了，系统提示音就响了，翻8倍，奖励野鸡8只。李清洁的动静不大，但是林希月却醒了。要不是担心肚子里的宝宝，她恨不得等到男人回来才愿意睡。阿杰，明晚还进山吗？今晚没啥大的收获，放心吧，媳妇。他们手上拿的有枪，哪怕是遇上熊瞎子也能瞎跑。对了，上次扯回来的布，你俩自己裁剪一下，做身新的衣服穿。说着，李清洁便搂着媳妇进了房间。第2天晚上，李清洁又跟着守山他们进了山，先是搞了几只野鸡开胃，没有过多停留，继续深入。那畜生应该就在附近，大家眼睛放尖点。众人一阵搜索，终于在林子里找到了野猪。好消息是身边还跟着几个小崽子，坏消息是还多了头体型更大的公猪。都注意点，今晚把那头母猪弄死就赚了，不要贪多。李守山说完，端起汉阳灶，照着母猪。当时传来一阵嘶嚎声。
没打到吗？打到了，那畜生生命力顽强的很，还能再挣扎一会，快追上去，小心那头公的。顺着野猪留下的血迹，众人追了10多分钟，总算是找到了倒地的野猪。大公猪和猪崽子早就没了影。这玩意儿还真特么顽强啊，打头了还跑这么远，这下可有的吃了。看这大小，至少得有400斤吧。要是把那头大公猪也宰了就好了，看那样子至少600斤打底。行了，都别贪了，母猪腥味很重，一会再引来大家伙，咱们可招架不住。几人把野猪抬到了村长家的时候，天都已经开始蒙蒙亮了，消息早就传遍了村里。媳妇快起来了，带你去吃杀猪菜。林希月睡得正香呢，被自家男人吵醒也不恼。孕妇本就馋，听到吃杀猪菜，口水都快掉下来了。阿杰，你们打了一头大野猪吗？放心，是守山打的，我都没出什么力。听到动静，吸血也醒了，快把咱家最大的碗拿上啊！估计人多盛不了第2碗，还有那个竹篮子也带上，给村长家还回去。热热闹闹的吃了顿杀猪饭，李清杰拿着农副产品回家了。3人对着桌上这堆肉犯起了难。吸血，你就没跟王军学2手吗？林吸血有些尴尬，王军打的那些都是血淋淋的，他看都不敢怎么看。要不要找人帮忙？正说着呢，王寡妇就主动走了进来。刚才吃杀猪菜的时候，阿杰故意给他来了块大的，自然心存感激了。姐就猜到你们不会处理，阿杰你过来，我给你示范一遍，你看好了。王寡妇他爹以前是屠夫，之前年轻的时候也跟着学了几手，虽然不精通，但处理这50、60斤肉还是不在话下的。处理完肉，又把肥膘熬成了猪油，王寡妇这才停下手。林希月也不小气，直接给了他一刀肉。哎呦，这怎么好意思呢？上次拿你们大白兔，我脸就臊的不行了。推辞了半天，最终还是败给了林希月。那就谢谢妹子了，有什么忙不过来的，尽管来找我。这是王寡妇第2次说这话了。与此同时，李清杰脑海里的声音再次响起，同时为林希月、林希雪、王秀丽花费物资，解锁新功能，搜寻翻8倍返还猪肉420斤。给王寡妇东西也能奖励。李清杰好像发现了新大陆一般，这搜寻又是什么东西？难不成进山还能寻找猎物不成？连忙闭上眼睛，意识里出现了一幅图画，然后就是一个场景，这里是王寡妇家。这金色的小点又是什么？李清杰猛然一怔，回忆起之前跟他男人混的时候听到的一些话，难不成那家伙说的是真的？他家里藏了黄金，而且死都没有告诉王寡妇。就在李清杰还在思索要不要据为己有的时候，林希月叫醒了他。想什么呢？渣男重生后把大姨子领回了家，每天不想着好好挣钱还债，反倒惦记上了隔壁寡妇家的大宝贝，怎么办呢？难道真要翻寡妇门墙吗？秀丽姐，你看一下这么多的料子，能裁几件衣服？真是好料子啊！李清杰，你可真舍得，这都够做3件大人的，1件小孩的了。嘿嘿，真的吗，姐？那刚好可以给小豆丁也裁1件啊。林氏姐妹不会裁缝活，只能把隔壁王寡妇请过来帮忙。当然，这里面少不了李清杰的撺掇。那怎么好意思啊，希月妹子，姐今天上午就占了你们大便宜了，怎么好意思再要1件衣服呢？姐，你要是不肯，那我不请你帮忙了，说不定1下午都裁不好呢，太麻烦你了。这真是好吧，豆丁，还不快谢谢姐姐？谢谢姐姐，姐姐你真好看。好哦，豆丁有新衣服穿了。那我回去一趟把篮子拿过来，剪刀尺子啥的都在里面呢。我去吧，反正我也帮不上忙。李清杰哪肯错过这个机会，赶紧自告奋勇。那行，就在堂屋挂着呢，一进门就能看见。知道了具体位置，李清杰怀着期待出了门，刚到王寡妇家门口，就发现一道鬼鬼祟祟的身影。李婶家的2儿子正蹑手蹑脚的拿着个裤衩子，闷不吭声的在那胡吃呢。好小子，这要真被你偷走了，帽子岂不是要扣在老子头上？李清杰捏着嗓子哼了一声，但小贼手一抖，裤衩子掉在了地上，回过神后撒腿就跑。就这点胆量，还来偷人寡妇裤衩呢！安心在被窝里捣鼓针线，活的了。见那小子跑没影了，李清杰才堪堪走了过去，捡起地上的裤衩，本想帮他量起来，可谁知手脚不听使唤，鬼使神差的往鼻子上蹭了蹭。这唾沫绝对不是老子的本意，肯定是上一世的本性作祟。这么一耽搁，寻宝是寻不成了，只能进屋拿了针线篮子给王寡妇送了过去。不好意思啊，嫂子，刚不小心把篮子打翻了，里面东西掉了一地，耽搁了点时间。不碍事，都是些不值钱的家伙食。那你们忙，我先去睡觉了。李清杰不敢对上王秀丽那水汪汪的眼睛，生怕她从里面读出点什么来，赶紧找个借口溜了。没想到刚出房门就有人找上了门。阿杰，今天没啥子事干，下河摸鱼去不去？去啊，干嘛不去？那你抓紧收拾下，咱村西头集合哈。李守山说完就走，还得去招呼下一个小伙伴呢。媳妇，你们在家慢慢裁啊。守山喊我一起下河摸鱼，等我回来咱对鱼吃。李清杰这一嗓子没啥意思，可把王寡妇听了个大红脸，总感觉这小子是占了自己的便宜。李守山带着一票小伙子，光着膀子在街河里摸索着。建军，60斤猪肉全当聘礼，这下总能讨个媳妇了吧？行是行啊，守山哥，虽然能换个媳妇，但是肉都让丈母娘和小舅子吃了，这年头谁不馋猪肉啊？怕是俺媳妇儿一口都吃不到哦。嘿嘿，那你小子直接娶丈母娘不就行了？李清杰这一句神来之笔，顿时把小伙子们笑开了怀。
守山哥，咱们啥时候上山宰那头大公猪呀？总不能把肉都给丈母娘和小舅子吧？不能让咱娶进门的媳妇一口肉都吃不上呀！守山一听也是，自己虽然媳妇儿子都有了，但去年过年都没给媳妇扯件新衣服，想想都觉着亏欠。今晚的月亮估计很圆，那咱们哥几个趁热打铁呗。行啊哥，那就这么说好了。杰哥，咱俩换个地儿呗，我这水深鱼多。李清洁眯着眼睛朝对岸看了一眼，和对岸就是秦镇国住的秦家沟。这会不少小媳妇正在岸边洗衣服呢，那出了名漂亮的秦怀茹也在里面，旁边站着的是她表妹秦京如。这哪是要换地方啊，明摆着是想在秦家姐妹面前露露脸啊！行啊，要真摸到了，分你一条。李清洁看破不说破，默默和李建军换了位置，几个跟着来的小伙子不干，不请自来的围了过来，都是奔着秦家姐妹去的，一个个怂得跟犊子似的，喜欢就上去吆喝呀，都跟你们这样的，还找个屁的媳妇啊！李守山这一席话说的小伙子们个个骚的不行。我看啊，那秦家姐妹你们也别浪费心思了。前2天我去秦家村玩，听说人家姑娘想嫁给城里人呢。都听见没？你们啊，没戏，收拾回去了，晚上老地方见。李清洁拎着几条鱼回家了，刚到就见王寡妇要走。嫂子，你这是干啥去？一起吃鱼呗，反正又不花钱的。对啊，秀丽姐，你要是不吃饭也行，我让阿杰给你装几条鱼带回去吃。人家夫妻俩都这么说了，王秀丽也不好推辞，厚脸皮就厚脸皮吧，只要能让孩子吃肉长个子，都是值得的。那行，那今天就让你们尝尝姐的手艺。不得不夸一句，王秀丽这女人是真能干，一手饭菜烧的那叫一个香啊！吃着吃着就把自己给吃哭了，不是被鱼刺卡的，而是想起这些年的艰苦日子，上一次沾荤腥都记不清什么时候了。这2天频繁吃肉，完全就是靠眼前的男人。要是自家男人没那么混蛋，日子哪能过得那么苦啊？吃过饭，李清洁交代了几声就出了门。这次李守山倒是没说什么，都是有经验的人了，直接避开熊瞎子的活动范围，绕到了之前打母猪的地方。可惜连根猪毛都没看到，估计那野猪受到了惊吓，往林子里钻了。这下真不好找了。怎么办？要是过来今晚，明天可就没这么好的月光了，那就更难找了。李清洁没有搭话，默默地打开了脑中的搜寻功能。这玩意儿1天只能使用1次，刚熬过了12点，终于可以用了。阵阵波浪起伏，如同超声波一便朝周围散去。搜寻范围最大10公里，刚好出现了2个亮点，一个是红色，另一个是绿色。这2个亮点离得不远，但可以肯定的是，这绝对是2个不一样的宝贝。守山哥，我感觉那边有点动静，咱们要不一起去看看？李清洁随便扯了个理由，带着队伍朝红点方向走去。差不多半个小时后，果然看到了那头獠牙大公猪。可惜的是，他背对着众人，要是打屁股的话，很难造成致命伤害；要是绕路换个位置的话，又有可能被这畜生发现。守山哥怎么办？建军，你射他腿，我来 K 他大长头，打不死也要疼死他。李建军弯弓搭箭，嗖的一声射了出去，同时枪声传来，就听林子里一阵凄凉的惨叫，然后就是冲撞树木的声音。快追！大家小心这畜生的临死反扑！大公猪的血条厚，可小猪仔的皮很薄。李建军是3件1只小猪仔，而其他人也没闲着，4只小猪仔被他们砍翻2个，剩下2只跑没了影。李守山对着大公猪又打了几枪，可惜枪法太准，拿了个猪体瞄准，这反而激起了大公猪的凶性，掉过头来朝李建军冲去。建军小心啊！守山在提醒的同时，2发子弹也打了出去，虽然命中，但没有改变獠牙猪1换1的决心。李建军虽然跑得快，但哪里跑得过拼命的獠牙猪？射手被猪八戒近了身，结果可想而知。獠牙猪一个冲刺，将李建军直接顶飞出去，当场就吐了血。可獠牙猪又是一个眼眼看李建军就要香消玉损，千钧一发之际，柴刀落在了猪头上，那清脆的声响惊得树上的燕子都飞走了，庞大的身体轰然倒塌，砸在了李建军的身旁。接着一起子人就闻到一股怪味，但没有一个人笑话。生死之间，他们的反应可能还不如李建军呢。杰哥，我缺你一条命。原本还有些看不起李清洁的小伙子，现在是彻底服了，一刀把发狂的野猪砍到脑死亡，这得多大的力气才能办得到啊？你没事吧？没事，就是被这畜生撞了一下，胸口有点疼。李守山走到野猪跟前，试着把柴刀拔出来，没想到全身青筋暴起了，这刀愣是纹丝不动。你小子这刀什么名堂，居然把头骨都砍破了！李清洁坏笑着走了过去，一把将柴刀抽了出来。此刀乃是我家祖传宝刀，相传是古代铸刀大师欧冶子所铸，并由龙虎天师张丰年亲自开的光，所以没有获得他认可的人是没办法拿起来的。众人听完一阵唏嘘，都知道这小子纯属是吹牛。只有阿杰自己知道，重生后身体被系统改造过，一身蛮力堪比推车老牛。你们2个快去山下叫人，这头大的加上3头小崽子，少说也得有个800斤，就咱这些人肯定抬不下去的。记得让我爹叫人起锅烧水，争取在天亮之前把杀猪饭给吃上。李守山挑了2个腿脚快的下山报信，这里有獠牙猪在，估计一时半会也不会有大型动物过来。守山哥，我去附近转转看看有没有人参啥的，上次去买东西人家问我来着。哼，那玩意儿要是好找，咱们村就不至于这么穷了。那你别跑远了，林子里比你想的危险得多。李清洁应了一声，直接朝绿色光点的位置走了过去。在微弱的光线中，他很快就找到了夹在石缝中的宝贝。1、2、3、6。
6品叶，这可是100年人参啊！李清洁激动了，这可是真能续命的玩意儿，一颗就能直接翻身把歌唱啊！按压住心中的激动，他知道现在不是采参的最佳时机，手上一点工具都没有，要是把参须弄断了，岂不是暴殄天物？咋样，连个参叶子都没碰到吧？是我太想当然了，没找到不说，还差点踩到屎。李清洁的话把众人逗笑了，这一茬就算过去了。好了，不说了，趁着新鲜劲儿，咱们赶紧把猪抬下去吧。很快，李家村打到6、700斤大野猪的消息传开了，就连隔壁秦家沟的人都来凑了热闹。村长更是在家里支了2口大锅，给村里的小伙子们办起了相亲大会。姐，听说隔壁村打了头6、700斤的大野猪，咱村好多人都去吃杀猪菜了，咱们也去呗。都是些猪下水。再说了，那么多人也不够分啊。哪有啊姐，听说熬了2大锅，而且人说李家村村长可大方了呢。3女跟着李清洁吃了顿丰盛的杀猪饭，直到中午了，才推着100来斤肉回了家，准备明天拿到县里去卖。王秀丽要裁剪衣服，自然是留了下来，直到深夜才带着东西回了家。李清洁把媳妇哄睡着后，自己却没了睡意，满脑子都是王寡妇家的大宝贝。今晚跟李守山猜的一样，几乎没什么月光，黑灯瞎火的，啥也看不清。李清洁蹑手蹑脚的翻了出去，刚到王寡妇家门口，又看到了那道熟悉的身影。这不是昨天偷裤上那小子吗？大半夜不睡觉，居然爬人家窗户上偷看。李清洁随手捡了块石子，朝那人扔了过去，刚好砸在他屁股上。李家老二哎呦一声，撒腿就跑，比上次只快不慢。李清洁笑了笑，也没打算收拾他。今晚来的目的可是王寡妇家的大宝贝。趁着月黑风高的，他一个翻身就进了屋子，第一时间就摸到了酱缸旁边。这挨枪子的还真会藏啊！谁能想到他会把宝贝藏在酱缸底下呢？李清洁伸手在里面一捣鼓，摸出了几根东西。发财了，发财了，全都是小黄鱼啊，还有大的，底下还有，来不及细数多少，一股脑的扔进了系统空间里。刚想伸手再捞，就听见一声娇嗤。谁在那？李家老二那声哎呦早就把人吵醒了。尽管李清洁翻窗户进来的动作很小，但落在装睡的王寡妇耳朵里简直是惊涛骇浪。可惜天太黑，看不见是谁翻进来了。你现在出去，我就当什么都没发生。我要是一喊，全村的老少爷们可都能听到了。嫂子，别喊，是我，李清洁。听到是李清洁的声音，王寡妇反而放下了心来。她知道村里的其他人惦记自己，不过一个个都胆小如鼠，也只有这个男人，他有这个胆子。你家里那2个姐妹可比嫂子好看多了，你为啥要来干这事？那个哎呀，姐你误会了，我是来给你送肉的。反正王寡妇看不见，李清洁直接从空间里取了50斤肉。要不是送100斤肉太不合常理，她恨不得直接把今天分的肉全送给王寡妇。毕竟拿了人家的小黄鱼，而且送了肉还能翻倍奖励，怎么算都不亏。这么多，王寡妇感觉自己像是在做梦，这年头哪有给寡妇送这么多肉的？这败家子到底要干什么？姐你别多想，我先回去了。李清洁心里惦记招数大黄鱼呢，根本没工夫在这费事。可这一举动又让王寡妇意外了。本来想着这小子有点什么要求，自己从了他也不是不行，毕竟娘俩有了男人帮衬，以后日子会好过一些。没想到男人就这么溜了，心里不由得有点小失望。李清洁可不管这些，回家第一时间就掏出空间里的金条，一根大黄鱼价值2000，4条小黄鱼每条500，那就是4000块。谁能想到我重生没几天就成了半个万元户啊！真是一波肥，看来还得抽个时间再去掏一掏王寡妇家的酱缸。第二天一早，李清洁就推着100来斤肉出了门，找了个没人的地方收进了空间。刚下班车，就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姐，你怎么也巧了吗？不是，昨晚李清洁给她提的肉，今天就跑城里来换钱了。是啊，这么巧。寒暄了2句，王寡妇娇羞的走了，可把李清洁尴尬的不行。不过王寡妇还是挺值得人钦佩的，自己带娃虽然日子辛苦了点，但并没有做那种乱七八糟的事，找个角落取了5斤肉。李清洁又去了那个熟悉的4合院。哎呦兄弟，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柱子哥，知道你今天休息，所以特意找你来了。这是我们村在山上打的野猪，有点少，你可别客气啊。好家伙，院里的人口水都快掉下来了。这么大一块肉，就算是卖猪肉的也不敢说小啊。那哥也不跟你客气了，今天中午就让你尝尝哥的手艺。这边算是幸福上了，可有些人家里就翻天了。严先生，你自己说，自从我嫁到你家，沾过几次荤腥，早上吃粥连萝卜丝儿都数着吃的。我跟你说，今天我也要吃肉，要不然咱就离婚。我的姑奶奶啊，等我找到工作，天天给你买肉吃行不行？你要有工作，你早有了。算了，我还是回娘家吧，这日子我一天都过不下去。别啊，媳妇，你等着，我这就给你想办法弄肉去。隔壁寡妇在黑市遇险，差点被冒牌执法骗钱骗色。李清洁仗义出手，放开那个女孩。柱子哥，救命啊！咋了这是？大老爷们的，整这一出干啥？有事说事。何雨柱最讨厌这种哭哭啼啼的男人，看着严谢成满眼嫌弃。哥啊，最近我媳妇不知道咋回事，吃了就想吐，想来大概是有了。今天看到你兄弟拿这么大一块肉过来，我那媳妇也是馋了。我家情况你也是知道的。行了行了，还知道心疼媳妇，是个爷们。这半斤肉你拿回去，给你媳妇解解馋，别人吃可不行啊，就你们那一大家子可不够分的。
谢谢柱子哥，谢谢，以后要是发达了，绝对不能忘记今天的恩情。严谢成拿着肉千恩万谢的离开，回家的时候脸色得意极了。傻柱就是傻柱，咋说他都信，这下妥了，回去也能解解馋了。李清杰吃完了饭，跟何雨柱寒暄了几句就出门了，刚走没几步，就听见严家吵起来了。严谢成这日子你自己过吧，老囊不想再受这种委屈了。于丽一开始还觉着自家男人长本事了，真把肉给弄回来了，可自己炒了菜还没上桌，肉就被一大家子吃光了。媳妇，你听我解释啊！李清杰收了看热闹的心思，又去了趟供销社，出来的时候推着自行车，兜里还揣了块大劳。毛子8块1瓶买了5瓶，花子12一条买了5条。李清杰正得意着，突然就迎面撞上一女人，不好意思啊，刚没注意，撞到你了吧？没事，是我走太快了，没注意。刚才还气呼呼的于丽看到李清杰手中的全新自行车，当时就没了脾气。果然，女人只会对没本事的男人生气。那行，没事，我就先走了。被李清杰这么一耽误，后面的严谢成也追了上来。媳妇，我可追上你了，不生气了好不好？我回去了就说他们，下次弄到肉让你一个人吃。唉，当初真是瞎了眼，怎么就看上这么个玩意儿？要是嫁的刚才那个男人该多好，长得又帅又有自行车。李清杰可不知道自己被人惦记了，天刚黑下来就进了市场，找个地方把肉推了出来。兄弟，这次带过来什么好东西啊？野猪肉要不要？太要了，兄弟，这是多少啊？不多，差不多800斤。这还叫不多啊？城里这会缺肉缺得要死，只要市面上有货，一会儿的功夫就被抢完。听到李清杰说有800斤，刀疤心跳都快了几分。这要是一转手，利润能顶辛苦1个月啊！找人称了称，最后刀疤给了82张大团结，市场肉价8毛1斤，没票，所以按1块1斤算，人货2清。李清杰也打算离开这种混乱的地方，刚走不远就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王寡妇两手空空的，显然是肉已经出了手。给我站住！低沉的声音把王寡妇心都快吓出来了。干啥？还敢问我干啥？你知不知道投机倒把是什么罪名？王寡妇心都凉了半截了，差点就瘫软在地上。我不知道你们说什么，我有个东西丢在附近了，我出来找东西。还敢抵赖？我们看着你从鸽子室里出来的，走，跟我们回去一趟。男人说完就要去扒拉王寡妇，吓得他连连后退。不，求求你们了，别抓我！我家里的男人没了，就剩一个可怜的孩子，我要是被抓进去了，我孩子会被活活饿死的，求求你们了。听起来也怪可怜的，哥，要不这样吧，没收违法所得就算了，总不能看着人家孩子饿死吧？王寡妇一听有戏，立马从兜里掏出2张大团结，都给你们，你们是大好人。不行，谁家没个困难的？要是都像你这样，还要法律来做什么？那个小妹啊，你赶紧站起来说几句好话啊！我哥其实嘴硬心软，你要说几句好话，说不定就成了。王寡妇一听连忙点头，刚想说好话，小妹你看这样行不行？今晚陪我们哥俩玩一会儿，反正你家男人没了，也不是黄花大闺女，天一亮咱们就当什么都没发生，行不行？2个假冒执法的人员终于暴露出了本来的面目。不行，这绝对不行！王寡妇虽然害怕，但她有自己的坚持。敬酒不吃罚酒，那就别怪我们来强的了。2人刚想动手，就感觉脑袋后面挨了一下。王寡妇也傻眼了，看着面前的李清杰，手里还握着2块板砖。你怎么打公安啊？快走！别急啊，嫂子，这俩是冒牌货，你也不想想，鸽子市里那么多人，他俩怎么不进去抓呢？专门守在这门口，就是想黑吃黑吧？来了一电炮，又被人点破了身份，阿杰腿就开打，也顾不上脑袋还在飙血了。谢谢你啊，阿杰，要不是你，姐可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人心太复杂，以后长个心眼，遇到这种情况，往人多的地方跑就行。那些人也就只敢在这种黑咕隆咚的地方欺负人，然后骗这些没见识的小媳妇。你有地方投奔没？我给你送过去。王寡妇摇了摇头，她哪里认识什么城里人啊？我在招待所开了间房，要不去我那儿将就一晚吧。要是李清杰平时说出这种话，王寡妇非骂他不可。可今晚确实被人吓到了，再加上英雄救美的戏码，他是想也没想就同意了。就像刚才那人说的，天一亮就当什么都没发生过。可真当2人到了招待所的时候，王寡妇犹豫了，她怕自己进去之后，这么多年守的清白就没了。1块钱1晚上，要不姐你再去订一间。听到这话，王寡妇眼前一亮，还真去找前台订了个5毛钱的，毕竟今天挣了钱啊。李清杰恨不得抽自己2巴掌，干嘛非得嘴这么贱一下？第2天一早也没等王寡妇，直接骑着车就回了家。咋样，媳妇喜欢吗？哪有不喜欢的？人活一辈子为个啥？不就是让别人羡慕吗？林希月接过自行车，就在门口骑了起来。媳妇你小心啊，别摔倒了。放心吧，阿杰，妹妹技术好的呢。林希雪说完也凑了过去，2人换着玩了起来。同时为林希雪、林希月、王秀丽消费触发翻倍奖励，翻6倍，奖励780块，加上昨天刀疤哪里换的钱，他手里现在可是有1600块的现金了。杰哥，不好了，秦振国他爹带人来找你麻烦了，要不你带着嫂子躲一下。不料刺鞋里窜出一头野猪，村长媳妇当场丢了命，林守山为报杀母之仇，当夜就带人进了山。
秦叔，昨天还来我们村里换肉呢，不少老人小孩都喝了杀猪菜了吧？这今天一大早的，带这么大帮子人想干嘛？我来给我儿子讨个公道，凭什么把我儿子送进去，他却一点事没有？哼，话可不能这么说啊！你儿子找扮演门被人抓了关进去，只能怪他自己不争气。那也是这小子鼓捣我儿子进城去玩的，要不是他，我儿子能关进去吗？秦叔，你这就有点睁眼说瞎话了啊！2个村的人都看见了，是你儿子骑着自行车过来找阿杰的。那我不管，反正我们家钱都还完了，我儿子也没能弄出来，今天他必须给我一个说法。你的意思就是要耍无赖哥？李守山也是个暴脾气，被人欺负上门了，哪有忍着的道理？守山哥，我来说2句吧。果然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啊！今天老子就让你们父子彻底钉在耻辱柱上。你儿子被抓进去的消息是那个叫秦友的告诉你的吧？今天当着2个村里父老乡亲的面，我就好好跟你说清楚。那天下午，秦振国找我去城里玩，吃完饭后说一起去找扮演门。你放屁！我儿子不是这样的人，你就是看他人不待，胡言乱语。你先别着急啊，我还没说完呢。我那会儿身上没钱，他说帮我掏，然后转身就去找了秦友，让他举报我，把我送进去。他做的这些事都是因为惦记上了我媳妇儿。你要是有脑子的话，可以好好想想，我自家媳妇儿这么漂亮，用得着去城里找扮演门吗？还有你儿子之前找我去城里赌，想坑我欠下一大笔钱，让我媳妇抵债。当然，我空口白牙说的不算，你去问你们村的秦友就知道了，他全程都陪着呢。被李清杰这么一呛，秦父还真说不出话来了。主要是自家儿子的名声在秦家沟早就烂透了，乡亲们一听到这些，立马就灰溜溜的走了，多待一刻感觉自己丢脸。你们怎么的？秦叔这是大老远来了一趟，不想光着回去啊？要不咱哥几个给你配点土特产？秦父眼见自己考不了好，也只能就此作罢，虎头蛇尾的走了。这下不仅没有收拾到了李清杰，反倒是给他正了名声，妥妥的偷鸡不成蚀把米。姐，我就说吧，那个人没你想的那么坏。就算那样又怎样？人家媳妇可比你漂亮多了，你还想去给人家当小妾不成？那又咋了？谁说结了婚就不能离的？再说我也不差，而且还是个黄花大闺女呢。你这死丫头，这话是怎么说得出口的？村长家里，李守山把阿杰叫了过来，还介绍了个人给他认识，李解放，现钢铁厂的采购员。李哥，城里的日子现在这么难过吗？是啊，你哥这2天为这事把附近的村子都跑遍了，就是完不成任务。建军、阿杰，叫你们几个过来，就是看看家里有什么多余的农副产品啥的，让李哥给收了去。守山哥，我家里有些东西，正好马上结婚了，哪儿都缺钱用。上次杀猪饭，村长特意给他们几个相亲，结果就建军成了，看样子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了。我家里倒是没啥了，你也知道，我家里人口多，李清杰不缺这3瓜2枣的，家里那点肉还是留着刷不，给姐妹俩补补身子用吧。李建军就成了家，村里好好的热闹了一下子，没想到第2天就出了事。村长媳妇带着几个婶子进山采蘑菇，结果碰见了獠牙猪，人当场就没了。李守山哭的那叫一个惨烈，村长也是老泪纵横，闷声抽起了烟袋。该死的，不把那群野猪杀光，我李守山枉为人。当天夜里，李守山就带人进了山，兄弟几个都没说话，气氛无比沉重。大家都小心些，家里的子弹打完了。李守山虽然心里有恨，但还是很理智的。没有枪不是不能打野猪，只是会比较危险。李清杰通过搜寻功能，很快就定位到了那头野猪的位置，有意无意的带着大家找到了地方。快看，就是这畜生！不远处，一只比上一次出现了，身上还残留着血渍，想来都是村长媳妇和那些婶子们的。这么大的野猪，箭头根本刺不穿，守山哥怎么办？得想个办法，给这畜生先来上一刀，不然凭他的速度，要是窜进林子的话，咱肯定追不上的。交给我吧，你们负责包抄。李清杰一马当先，冲刺一段距离后，直接将柴刀飞掷出去，强化过后的力量异于常人，五感同样超强。柴刀瞄准野猪的脖子，狠狠扎了进去。才堪堪停止沉寂，野猪吃痛，开始疯狂逃窜。李建军逃入虎洞，巨剑划破夜空，直刺野猪血红眼睛。李守山大喝一声，从一旁的草丛跳了出来，举起40米大刀，野猪最终还是不甘的倒下了。同时，李守山也流下了最后一滴眼泪。这次的分猪很冷清，没有叫人整杀猪菜，各自拿着属于自家的那份回家了。逝者已矣，时间总能慢慢抚平伤痛。李清杰带着姐妹仨，把140斤猪肉给腌了，还给王秀丽送了一块。同时为林希雪、林希月、王秀丽消耗物资，触发翻倍奖励，翻10倍，奖励1400斤猪肉。得，又得进城一趟了。找了个借口跟二女说了下，就准备出发了。路上慢点啊，赶不回来就在城里住一晚。知道自家男人是为了让他俩过上好日子，以前那种怀疑男人去鬼混的想法完全没了。放心吧，媳妇，走了啊。李清杰倒是拍拍屁股走了，留下吸血原地发热。察觉到自家妹子眼里的调侃，羞得都不好意思说话了。怎么了，柱子哥？谁招你惹你了？刚准备到4合院蹭个饭，就发现何雨柱一脸阴沉，狠狠地看着对面的屋子。原来是老对头贾有为要娶媳妇了，特意带过来再给柱子上眼药呢。李清杰扭头一看，心里也是一惊，这老贾家的儿媳妇竟然是秦家沟的沟花秦怀如那小娘们。看柱子哥这眼神，明显是看上人家了。李清杰赶紧打个圆场，用手上的五花肉遮住了傻猪的视线。柱子哥，这可是山上打到的鹿肉，拿过来给你尝尝。
哎呦喂，这玩意儿可是好东西啊！要是搁以前，咱平头老百姓可吃不上。傻猪故意提高的嗓门，生怕院里的人没听到一样。这下总算是掰回一城了，把贾有为恶心的。这么一比下来，自己中午不买点肉吃都不行了。妈，今天咱家炖排骨啊！这就纯属打肿脸充胖子了。以他钢铁厂临时工的工资，半拉月才能买上1斤呢。而另一边，闻着对面的肉香，于丽对桌上的清汤寡水登时没了兴趣。看到自家媳妇脸色不好，严谢成赶紧主动安慰媳妇，你等我一下，今天说啥你男人也要，让你尝尝鹿肉的味道。很显然，他打算故技重施了。渣男重生归来，进山打猎，凭借1400多斤猪肉，成功获得了一份工作。没想到隔壁王寡妇还不乐意了。柱子哥，咱也别想太多了。以你的条件，不完胜的小子们肯定能找到更好的媳妇。今天是周末，刚好和雨水也在，两人一起安慰着傻柱。酒过3巡，他明显有些喝大了。哥哥心里苦啊！不瞒你说，哥大小就跟院里的人合不来，不仅是这个贾有为，还有里院那个最恶心的许大棒子。现在那俩都找了漂亮媳妇了，傻柱总感觉自己被比下去了，七拉八扯的，两人又聊到了钢铁厂的工作上。柱子哥，你们厂里收肉不？货比3家，要是钢铁厂的收购价更高的话，李清杰还去什么黑市啊？价格算什么？前段时间听说啊，采购科的小科员个个任务不达标，最后放出狠话来，干不好就走人。谁现在要是能拿出肉来，直接给个工作，干得好的话，甚至连编制都安排上。听到这话，李清杰刚开始不以为意，毕竟他不需要工作，可越想就越得劲，这不就是给自己个进城的机会吗？柱子哥，我这……李清杰刚要开口，就被严谢成给打断了。柱子吃着呢，滚犊子！想吃肉自己想法子去。上次心情好就算了，哪有人天天上赶着吃白食的？不是，柱子哥你也就行好呗，你也知道我媳妇爱闹腾。不提媳妇还好，一提媳妇傻柱当场就燥了。上次给你肉，你媳妇不是也炒吗？反正是炒，赶紧回去炒去，我们正好吃瓜。显得你有媳妇似的，麻蛋，喂狗都不给你小子。不是，傻柱你怎么说话的？我就这么说话咋了？你有啥不服的？要干一下吗？好，就凭你这邋遢样，还想找个媳妇？我呸！被人家贾有为比下去，你就是活该。这句话一出，傻子当场就炸了。李清杰赶紧拦着，生怕闹出人命来。对，你是找了个媳妇儿，就你这样的，2、3天就得跑，你信不信？赶紧滚吧你！严谢成看着傻柱暴揍，也不敢继续回怼，撒丫子就跑了。消消气，柱子哥，为这种人不值得，说不定过2天那小子媳妇就跑了，然后咱再领进院子里，那还不把他给气死啊？被李清杰这么一逗，傻柱也乐了。兄弟，你说的对，说不定以后还真有这样的事，我气不死他。两兄弟又聊了一会，李清杰也把自己的想法说了出来。兄弟，你有这想法你早说啊！走，那采购科的科长我认识，我给你牵线搭桥，咱这个院里还有空房呢，说不定等你分配工作了，房子就分配在这个院了。傻柱是个急性子，拉着李清杰就进了办公楼，也不管是不是休息时间，直接敲了陈科长的门。只听里面稀稀松松的折腾了5分钟，终于让人进去了。陈科长，我的工作已经汇报完毕了，那我就先回去了。回去吧，今天让你加班实在是辛苦了哈。两人表情相当淡定，要不是李清杰听力惊人，肯定跟傻柱一样，认为二人是在聊正经工作了。柱子，今天过来找我啥事啊？陈科长，不是我找你，是我这个兄弟，他是村里的猎户，手上有不少肉呢。这事儿啊，那你手头上能有多少肉？陈科长一脸无语，就这么点小事，居然打扰了自己的雅兴。领导，手里大概有上千斤猪肉，后续还能在山上弄些下来。你说真的？陈科长一听这个数字，立马一改之前的态度，要是能补上这1000斤肉的空缺，他也不至于被上面骂得窝火了。领导，你派个车给我，我马上给你拉1000斤肉过来。好，傻柱啊傻柱，你今天算是帮了我一个大忙了，以后要是有什么难处，尽管找我。领导，我没啥要帮忙的，就是我这兄弟，你看能不能给安排个工作啥的？这都是小事，一会儿去办个手续，明天就开始上班。不过暂时是临时工，你们也知道，这编制不是说给就能给的，后续表现要是好的话，以你兄弟的能力，给个编制也是迟早的事。这就是陈科长的手段，一是还了傻柱的人情，二来又能堵了二人的嘴。万一刚才的事他们听到了呢？李清杰不是傻子，当然知道这中间的道道，找了个机会就把1400斤猪肉拉进了厂，按照8毛钱1斤结算，当然还有肉票。有了采购员这个身份，那捞钱的速度还不是嘎嘎的。就算你林家有资本又如何？等咱爬上去了，说不定他林家还得巴结咱呢。走完程序，李清杰也分到了一套40平的房子，刚好就在何宇柱他们院子里。恭喜了兄弟，等你搬过来住的那天，哥给你接风洗尘了。行啊，柱子哥，那我先回去给媳妇说一声，这么大的事我媳妇还不知道呢。客套2句后，李清杰就不再逗留了，骑车去了趟全聚德，打包了2只烤鸭给媳妇解解馋。吸血，赶紧去抄俩菜，今天是个值得庆祝的日子。阿杰，要不把王姐也叫过来吧？中午我和姐姐在王姐家吃的饭呢。行啊，多双筷子的事。自从李清杰变好后，王秀丽跟二女的关系就缓和了。饱餐一顿后，李清杰把工作的事说了一遍。那太好了，咱村子里还没有人在城里有工作呢，那分配住的地方了吗？比起两姐妹的开心，王寡妇更担心的是这个，要是她们都搬进城里，自己怕是又要过苦日子了。甚至她都在想，自己晚上要不要付出点什么，至少要留住这个男人的心才行。分了，不过大小就40来平，咱家这么多人肯定住不开的，所以我想着那就是个落脚的地方，平时我还回来住。
一听这话，王寡妇可算是松了口气，夜里不用麻烦了。第二天一早，李清洁就到采购科报了到。来，大家都把手头上的工作停一下。今天来了个不错的小伙子跟你们同事，这是李清洁，那1400斤猪肉就是这小伙子搞到的。以后要是有什么工作不明白的，你们多指点指点啊。陈科长把面子算是给足了，又分配了个老采购带着，交代完事情就走了。采购科一共4个人，有2个李清洁认识，一个是昨天下午从办公室出来的女人兰桂如，另一个是之前去李家村采购的李解放。此时脸色冰冷的看着李清洁，记得上次去采购的时候，李清洁说没什么物资的，这没2天就变出1400斤肉来，他心里自然不爽了。至于剩下的这个，是陈科长分给他的师傅。小伙子真是帅气啊！我叫周卫国，你叫我老周就行。周师傅好，你叫我阿杰就行了。跟着周师傅在周边村子里逛了一天，下班的时候领了个宿舍条子，算是把住的地方找到了。奇怪，这房子是公家的，怎么还落了锁呢？管他3七21的，捡个石头砸开不就完了？你个挨千刀的，砸我锁干啥？李清洁刚准备砸第2下，就听见隔壁的贾张氏叫骂着出来了：“你个老太婆胡言乱语什么？我兄弟现在是厂里的采购员，这房子就是厂里分给我兄弟的。既然是你的锁，赶紧把钥匙拿过来吧。”何雨柱可没什么好脾气，平时就跟老贾家不对付，这回更不会讲客气了。傻柱，你胡说，这是我家房子，凭什么让他住？贾张氏还想着等儿媳妇娶进门，他就搬到这个屋子住呢，哪想到突然房子就有主了。阿杰，你把条子亮给他看看，让这瞎眼老太婆也清楚自己这是在做什么。李清洁刚拿出条子，就见老太婆疯了一样冲上来，还好他反应快，抬腿就是一脚。你这死老太婆想干啥？这可是厂里批的条子，你也敢抢？你们干什么？竟然敢欺负我妈！我特么弄死你！贾有为这时候刚抢回来，直接二话不说飞起一脚。李清洁速度很快，一个侧身让过，反手甩了一巴掌，直接抽的贾有为满眼星辰。贾张氏见儿子被打，又嗷的一声扑了上来，可哪里是李清洁的对手？要知道上一世的李清洁可是李家村里出了名的混混，现在只是变了媳妇了，不是变了，抓着鼻子呀就开始一顿胖揍。还真是反了天了，敢来我们院子里欺负人！谢成，你快去保卫处叫人来。作为贾有为的师傅，易中天赶紧站出来主持公道，严谢成则是一脸兴奋地冲了出去。严谢成，你给我站住！你还管得了我了，傻柱！脚长我身上，我想去哪儿去哪儿。柱子，你住在这个院子里，怎么能胳膊走往外拐呢？柱子哥，你别管，让他们去叫人，就是不知道是侵占公家财产的罪名大，还是打人的罪名大。院里的人都看着呢，又不是我先动的手。李清洁一句话把贾张氏冷汗都吓出来了，旁边的易中天也是反应了过来，这事要真闹大了，打架的人倒是没什么事，这侵占公家财产的，怕是要进去蹲一段时间了。先等等，易中天挥了挥手，让严谢成停了下来。小伙子，得饶人处且饶人，这是贾家确实有不对，但你也打人了不是？这样，我们各退一步，这件事到此为止，行吗？啊？什么？还占我房子，还打我们娘俩？你作为师傅就这么主持公道的？老贾呀老贾，你在天上看看呢，你一走咱娘俩就只能任人欺负了。你要是在天有灵的话，就把这挨千刀的和易大爷一起带走吧。看着贾张氏在地上唱大戏般的哭闹，院里的人都憋红了脸，而易中天那脸色如同黑炭。贾张氏，你在胡说什么？要不现在就叫保卫处的人过来，这事我不管了，让他们来处理。一听他要撂挑子，贾张氏顿时闭了嘴。既然这样，那我就提前声明一下，以后谁要再拿这件事说事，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这把锁我就留着了，免得有人再作妖。李清洁也知道这老太婆难缠，以后还要住在隔壁了，必须要好好的立个威。行了，以后这件事谁都不许再提了，大家该干啥干啥去，没啥热闹看的。随着易中天一句话，看热闹的人一哄而散。兄弟，你可真行啊！这个老太婆烦人的很，还得是你有招。恶人就得恶人磨。李清洁重新拿起石头，所砸的稀巴烂。这小子不好惹啊！严谢成，你给老子注意点，以后别让人当枪使了。我还怕他，不就一个临时工吗？等你有份工作了再说这句话，指不定人家就转正了。你以为分房子是你想的这么简单吗？这年头工作是那么容易分配的，说不定人家背后就有啥根脚了。知道了，以后离他远点就是了。爸，我的工作有信了没？你爸我只是个老师，不是厂长。一提起这事，严守存就头疼，找个工作得把家底给掏空，他实在是不舍得这钱。正在洗碗的于丽听到公公这样说，又开始后悔了。当初为什么就要嫁到这个家里面？要是提前认识那个小伙子该多好啊！哪怕是个临时工，至少也不用跟一大家子挤在一起住。更何况人家长得高大帅气不说，还有自行车呢。那天没把你撞坏吧？因为有事，所以走得有点着急，不好意思啊。李清洁的声音把于丽吓了一跳，反应过来后脸上登时一红。没事，上次也怪我，真没想到你会分到这个院里。是挺巧的，那我去柱子哥家吃饭了啊，你忙。院里来来往往的都是人，李清洁也不好意思老跟人家媳妇聊天。饭菜刚上桌，就见许大棒子端着盘子进来了。柱子，我自带盘肉菜过来蹭饭，你这不能撵我走了吧？葛雨柱眉头微皱，这院里他最不喜欢的就是许大棒子了，但是上门是客，也不好硬撵。好在人也不像严谢成一样，还带了个菜过来。行吧，一会咱一起喝一个。酒过3巡，许大棒子的来意也清楚了，特意来认识李清洁的，毕竟人家刚来就分了房子，以后前途无量不是。你这棒子真不要脸，这可是我兄弟，你上杆子攀啥亲戚啊？
傻柱，你知道你为什么那么让人讨厌吗？就因为你这张破嘴。老子那叫真性情，不像你们一个个的心眼多。狗屁真性情，你那就是不会做人，要不然凭你那厨艺，早在后厨当上领导了。放屁！你一放电影的，你懂什么？你一个厨子还瞧不起放映员，也不瞅瞅你这邋遢的样子，难怪娶不到媳妇儿。完了，傻猪又爆了，抬手就是一拳，直接把许大棒子干飞了出去。这不是喝得好好的吗？咋又干起来了？阿杰，你帮我把这小子扔回去，哥再去煮点面，一会再吃点。李清杰也不好多说什么，只能拎着许大棒子走了出去。咋喝这么快？又跟傻猪闹得不愉快了？门刚打开，罗小娟就傻了眼。这小子不是新来的那个吗？嫂子是我，许哥喝醉了，我送他回来。大呀，天天跟他说喝不了，别喝那么多，谢谢你了，帮我把他放进屋里吧。两人一前一后扶着许大棒回了炕上，刚准备撒手，就听许大棒一声哼哼：“媳妇儿，来陪爷睡觉。”谁都没想到晕倒的许大棒会有这么大的力气，就连李清杰都被拉了个踉跄，直接扑在了嫂子身上，气氛瞬间微妙了。对不起嫂子，我不是故意的，还不快起来！罗小娟的脸蛋瞬间烧红了，自家男人就在旁边躺着呢，这要是醒了，说破天都解释不清楚了。走了，嫂子。李清杰不敢逗留，一溜烟的跑了。许大棒，你真行，把自家媳妇拽别人怀里去。李清杰出了门，在洗手池灌了几口凉水压压惊，转身准备回屋睡觉呢，正巧就看到一个身影朝自己房子后面跑去。这大晚上的，谁呀？小媳妇半夜钻地窖哭泣，李清杰好心下去安慰，没想到就用了一颗糖，竟然换来这么大的惊喜。阿杰偷偷跟着那道身影，一直走到隔壁库房。原来这还有个地窖，难不成里面还有什么宝贝不成？默默点开系统搜寻功能，一阵波动扩展开来。这下可不得了，周边竟然有几十个各种颜色的亮点，青的、黄的、橙的、白的、银的，应有尽有。好家伙，49成就是49成，不敢说家家户户都有杀好宝贝，可这亮点的密度也太吓人了，就连隔壁贾家和许大棒子家都有。得知地窖里没宝贝，阿杰本打算回去睡觉，顺便重温下孟德志，可刚转身就听到一阵女人的抽泣声。这女人半夜没事干，跑到地窖里哭啥？谁在那？是我，李清杰。我刚才看见有个人影过来了，来看看啥事。听到是李清杰，于丽的哭声反而更大了。姐，这是发生啥事了？你要不跟我说说，说不定说出来就轻松了呢。于丽哭了大概10来分钟，也许是哭累了，开始慢慢倾吐起心声来。今天我一个姐妹约我去百货商场玩，我想着去转转过个眼瘾，又不要钱。可到了商场，我那姐妹一买就好几件衣服，花的都是她男人的钱，我呢兜里1毛钱都掏不出，尴尬的恨不得从百货商场2楼跳下来。明明她还没我漂亮，凭什么我就要过这样的日子啊？越说越崩溃，于丽的眼泪又不争气的流了下来。李清杰也不知道该说什么，总不能上来就给人家买衣服吧，又不是自家媳妇。姐，吃颗糖吧，这样心情或许会好点。这还是西月硬塞给阿杰的，他不太喜欢吃甜，所以随手丢进了空间，把糖递给于丽。李清杰赶紧撤出地窖，要是让人过来堵在地窖里，那可真说不清了。10几分钟后，于丽才收拾好心情回了家。不是去上个厕所吗？怎么回来这么久？一进屋子，严谢成就缠了上来，顿时让于丽有些恶心。连个工作都没有，还好意思碰老娘？要是怀了孩子，你有钱养啊？从今天开始，等你找到了正式工作，再碰老娘。解锁新绑定对象，翻10倍奖励10颗大白兔奶糖。解锁新功能，商城。李清杰刚躺到床上，就听到系统的提示音，当时乐开了花。这简直就是百货超市啊！现在最缺的就是物资，很多东西花钱都买不到。给我来个西瓜。居然还可以选冰的，还是常温的。算了，还是明天回去买给媳妇吃吧。这系统也太不正经了，送颗糖给我这么大的回报，这不是逼着我去关心别人的媳妇吗？阿杰从超市里花1毛钱买了本三国，津津有味的读了起来。第二天一早就被门外的声响给吵醒了。何宇柱，你给老子滚出来！我圈圈你个叉叉的傻柱！许大棒子，我看你是在作死啊！李清杰一推开门，就见两死对头快干起来了。你把老子打成这样，让老子怎么上班？你少跟老子胡扯！昨天我就干了你一拳，你长2黑眼圈，能怪我吗？老子跟你拼了！许大棒子抬起拳头就要打，结果被手3下就扔在了地上。院里人看见一女都习惯了，闹了几十年，许大棒子就没停过。到傻柱家蹭完早饭，李清杰就去科里报了到，然后骑着车往李家村去了。有了商城功能，采购对他来说根本不是事。妈，听说李清杰在城里找到工作了。不知道啊，昨天一天还真没见到那瘪犊子。妈，那你快去看看他在不在家，说不定也能给你儿子讨一份工呢。李强也是敢想的人，
就凭他和李清洁的关系，人不落井下石已经不错了。那王八犊子可没这么好心，你就老老实实的别想那美事了。妈，要不咱们把林希雪欠的钱给还了吧？帮了李清洁这么大个忙，让她介绍个工作，应该不会拒绝吧？这样我既能娶到媳妇，又有了工作，那133块钱一年不就挣回来了？李婶一听眼睛亮了，这不是不费一分一毫，还白白捡了个漂亮儿媳妇吗？也不多说啥，屁颠就出了门。李婶有什么事吗？就你们姐妹俩在呀。你李婶找阿杰有点事，她在吗？李婶一边说着，眼睛还瞅着桌上的皮蛋瘦肉粥，打心底的羡慕这伙食。阿杰他有事出去了，李婶你有什么事跟我说吧。你看看你这孩子，还瞒着婶子呢。我都听人说了，咱阿杰在城里有了份工作，说不定过段时间西月你也要搬去城里呢。城里可分配不了那么大的房子，那西雪怎么办啊？所以婶子就想了。上次阿杰不是说了吗？那133块钱，婶子帮你们掏了，让西雪过了门，咱还不都是一家人吗？要是再给小强找个工作，那西雪不是也能沾上光了吗？李婶嘴上说的好听，可在两姐妹看来，全都是些盘算。不用了，李婶，欠的钱我们自己慢慢还。再说了，我男人也没那么大本事啊。那你们姊妹俩窝到一个屋，跟同一个男人住，你们就不怕村里有什么风言风语呀？见姐妹俩不吃软的，李婶打算直接泼脏水了。西月虽然性格好糊弄，但西雪哪是那么容易吓唬的，当场就爆了。滚！我们姐妹俩住一起，关你屁事！想说说去。不过我可警告你，但凡我在村里听到类似一句不干净的话，我都算到你家头上，到时候可别怪我上门砸你脸。正好李清洁这会儿回来了，听到老太婆竟然威胁自己老婆，立马拿起柜子上的柴刀。阿杰，你这是做什么？我婶子刚才是胡说呢。村里谁不知道李清洁之前就是个煞星，现在只是知道疼老婆了，可不代表别人能欺负了。赶紧滚，少在这碍眼！李婶哪里还敢说什么，直接一溜烟跑了。至于传谣言，她可真不敢，不然阿杰那柴刀说不准啥时候就插地上了。好了，都别生气了，吃个西瓜压压惊吧。两女本来还有些窝火，可见到这么大的西瓜，瞬间把不愉快都忘了，叫上王寡妇和小豆丁，几人一起大快朵颐。阿杰，快尝尝我婶子送的果酒，可甜了。你们先喝吧，我还得去村长家转转。桂花婶的离开对村长打击很大，之前他们一家对自己那么好，怎么着都应该去探望一下。知道了，晚上回来路上慢点。阿杰拎着西瓜和烤鸭，手上端着2斤红糖进了门。李叔，我来看你了。我还以为你小子在城里有份工作就不回来了呢，咋这个点过来了？我勒个去，这么大一只烤鸭，饭都吃不饱的年代，谁家吃得起这么大的玩意儿啊？李清洁这下子的确把李守山吓到了，更何况还有个大西瓜。不行，这玩意太贵重了，你快拿回去给弟妹吃。少废话，我是来看李叔的，又不是来看你的，何况我家里还有呢。等李清洁回家的时候，3个女都喝翻了，小豆丁早就躺床上睡了。还真是心大啊！幸亏我回来的早。李清洁把姐妹俩放到床上，又抱起装睡的王寡妇，轻手轻脚的放回了她家炕上。王姐，你该不会是想一直架着睡觉，然后从了我吧？李清洁直接坦白，王寡妇这才知道自己演的有多假。阿杰，我姐，你是不是有话要对我说？王寡妇刚想说话，就听见屋外有点动静，是李婶家的二儿子。有次我撞见过他。王寡妇并不意外，那小子基本上每天晚上都来，手脚又笨，难免不被发现。看就让他看呗，也没啥好看的。阿杰，你说我能相信你吗？姐你就说呗，不管出了什么事，我给你担着。老头一气之下把亲儿子开了瓢，傻猪仗义，触手可惜杯水车薪。关键时刻，阿杰送上温暖，成功说服刘家兄弟。今天我婶子来看我了，想给我说媒，嫁给他们村一个跛脚汉子，带的东西我不想要的，可我婶把东西搁下就走了，说是过2天带人来看看。李清洁一听就明白了，王寡妇这是在让自己做选择呢。要是愿意的话，今晚怕是都不用走了；要是不答应，过2天人就改嫁给那个跛脚了。答案很明显，李清洁怎么可能放弃这个刷掌力的人呢？不过他没给出明确答案，而是从空间里调出10张大团结。姐，你以后带着豆丁好好过日子，有啥事尽管找我就行。这也太多了吧？要不你拿回去几张？上次靠着卖阿姐给的那些肉赚了30，在他眼里已经是巨款了。没想到这小男人这么夸张，出手就是100，你自己留着用。不过平时尽量低调，不怪阿姐出手阔绰。这100算什么？人家酱缸里还泡着黄鱼呢，远不止1000块了。这个我知道，阿姐你放心吧，我不会让别人知道咱俩关系的。今晚你就在这住下吧。好吧，王寡妇显然误会了，不过见他这么懂事，阿姐也不好说什么。姐，咱不着急，你先得出去把那憨货弄走，不然我也回不去啊。王秀丽脸色一红，整理了下衣服走了出去。趁着这个功夫，李清洁又来到酱缸旁边，熟门熟路的摸出金条，直接扔进洗衣间。你怎么出来了？姐，我先回去了，咱们来日方长哈。看着阿姐离开的背影，王寡妇内心五味杂陈，不知道是应该感激还是应该失落。难道我刚刚误会了？不对啊，以前这小子不是。哎呀，羞死了！给王秀丽消耗100元，翻6倍，奖励600元。
今晚还真是大丰收啊！收获大小黄鱼和600块不说，秀丽姐也愿意自荐枕席了。不过嘛，既然已经是自己人了，以后就不能让李家那小子惦记了，得找个机会敲打一下才行。第二天一早，李清洁吃完早饭就赶去了单位，没想到采购科里都哭丧着脸。咋了这是？周师傅，发生啥事了？你昨天下午没在，所以不知道。咱食堂里都闹翻天了，工人嫌饭菜里没有水，跟傻猪吵了起来。要不是保卫科拦着，怕是都闹出人命了。这么严重吗？厂里没肉跟厨子有啥关系啊？再说了，我前2天不是还……小声点，你那1000多斤肉啊，贴补上头都还不够呢，哪里轮得到工人们啊？陈科长都发话了，现在只要谁搞到肉，谁就提升待遇，不然就全部降薪，所以大伙都烦着呢。李清洁心里大概有数了，只要搞到1000多斤肉，说不准转正就有希望了。不过这事得先晾一晾，才能显得自己有价值。跟周师傅道了别，就打算去4合院看看傻柱，没想到院里围满了人。救命啊！谁来救救我二哥啊！爸妈，二哥他昏过去了。哼，砸死他都活该，竟然敢忤逆我！刘海柱满脸的无所谓，就像地上躺着的不是他亲儿子一般。街坊邻居们，求求你们了，求求你们救救我哥啊！刘广福没办法，只能朝着院里的邻居求助。何宇柱实在看不下去，不知道从哪儿搞来辆架子车。大家伙都别看热闹了，多多少少出点钱，不然这小子一会真不行了。说罢又给了刘广福5块钱，这年头5块钱可是一笔巨款了，像傻柱这样的倒是没几个。谢谢柱子哥，这钱我一定还你。哥，这咋回事啊？见李清洁来了，何宇柱把刘家的事给他说了一遍。原来是刘海柱喝了点酒，二儿子一顶撞，就被老爷子爆了头。都说虎毒不食子，哪有把亲儿子往死里整的？那还等什么？别跟着浪费时间了，拿着快去医院！李清洁直接掏了张大团结，一把塞给刘广福。也不是说他圣母，主要是以后要在这院里立足，光靠何宇柱一个人可不行。再说了，他还得设立一个乐于助人的人设，不然以后接济寡妇刷奖励的话，院里估计会有风言风语。刘广福深深地看了阿杰一眼，然后跪下磕了3个头，吓得他赶紧把人扶起来。咱同辈之间可不兴这个哈，赶紧送人去医院吧，再晚流血都把人流没了。那小子真是人傻钱多啊，估计还不知道刘家那2小子没工作吧，到时候还不上有他哭的。谢成，你少说2句吧。不管怎样，人大小伙子做的确实不错。听到爷俩跟家里面打嘴炮，余力不由得撇了撇嘴，手上攥紧了那颗温暖的奶糖。自家男人的这副模样，是让他彻底失望了。至于李清洁，没事就躺在房间里品3国，有事就到厂里摸摸鱼。至于别人怎么说他，无所谓了。第2天中午，刚想去解决下肉的问题，就碰到了从医院出来的兄弟俩，没想到对方上来就跪了。你俩这是干嘛？广福，赶紧把你哥扶起来，伤口还没愈合呢。刘广福没动，刘广天把剩下的2块7毛钱拿了出来。哥，这是没花完的钱，我以后一定报答你。拆卸换纱布这些都要钱，自己留着，赶紧起来。男儿有泪不轻弹，哭哭啼啼的像什么样子？兄弟俩这才颤颤巍巍的站了起来。李清洁打量了刘广福一眼，个子还不错，心里突然有了个想法：你能吃苦吗？哥，你让我上刀山下火海，我要是犹豫1秒，我都不是男人。兄弟俩这是打定主意了，爹亲娘亲都没有阿姐亲。今晚我要回村打猎，你跟着我去，虽然要吃点苦头，但是能分到野猪肉，不过可能会有生命危险。你要是不怕的话，就跟我一起吧。打猎自然用不上他，但是好歹帮忙抬个肉什么的，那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哥，我不怕，我也要去。你在家好好养伤，以后有的是机会。说完，李清洁也不犹豫，带着刘广福回了李家村。林希雪，到了还钱的日子了，你要是还不上，还是得跟哥几个走。我倒要看看谁敢动。李守山带着狩猎的兄弟，紧紧把西月、吸血护在身后。这群无赖还真是难缠，本想着还了钱就能解决，看来没这么简单，得给他们一个教训才行。我说兄弟，你们看热闹归看热闹，不关你们的事你们少管。那王军人已经没了，咱今个过来清账，那叫天经地义。混混不知道李守山跟阿杰的关系，还以为他们是过来看热闹的。怎么着？看人家男人不在，想英雄就美了。你嘴巴给老子放干净点！阿杰，你回来了。给了二女一个安慰的眼神，阿杰又拦住蠢蠢欲动的刘广福。刚才这小子就看明白了，有人在欺负自家嫂子呢。要不是阿杰一直拦着，早上去跟人家拼命了。守山哥，谢谢你们了。都是一个村的兄弟，说着干啥？哟呵！咋又想跟上次一样拿个砍刀跟我们哥几个玩狠吗？混混头子掏出匕首，在手上转了一下，满脸都是戏谑。今天要是拿不出133块钱来，老子让你白刀子进红刀子出。混混话音刚落，李守山那哥几个就凉了家伙。刘广福不知道从哪找了个粪勺，上面还带着点烟渣之物。李建军更狠，直接上了3根箭，拉了个满弓。这一松手，怕是能带走3个。把东西给老子卸了！男人第一次进山就闹肚子，没想到却因此引来2头野猪。混混们怂了，手里的匕首好像烫手山芋一般，直接扔在了地上。哥几个有话好好说，还有那拉弓的兄弟，你手可千万别抖啊！李清洁咧着嘴，笑盈盈的走到混混面前，一手拎起他的耳朵。刚才你不是很拽吗？再拽一个试试。杰哥，我错了，说错话了，你大人不计小人过，形势比人强，这就是混混界的天理。守山哥，把家伙放下吧，咱李家村可是出了名的讲理，又不是占山的土匪。欠债嘛，还钱就好了，你说是吧？
对，杰哥说的对，那133块钱你看。既然是一次性付清，那总不能连本带利一起给吧？借钱的人是王军，跟我们可没啥恩情可言。这个吸血本金多少来着？80块钱。好家伙，这利息都快赶上本金了，你们可比房地产还能赚啊！上次那5块就当是上个月的利息，一次性再给你80，咱们2清，可以吧？杰哥，这么大的事，我们也做不了主啊。可以，杰哥你说啥就啥，就算不给也算2清，行了吧？说80就80，拿上钱赶紧滚，混不敢啰嗦，捡起钱就跑了。这次可下的不轻，如果不出什么意外，以后是不敢再来了。多谢兄弟们给我撑场子，晚上咱们一起吃个饭。你小子还跟我们客气个蛋！兄弟们，咱今晚上吃垮这小子！李守山一声令下，哥几个热热闹闹的散了。阿杰，那些人不会记仇吧？没事，吸血，这东西你拿着，记得随时揣在身上。李清洁花了120从系统买了把勃朗宁，也不怕他打不到人，只要震慑下宵小就足够了。这是平时放身上一定要注意好保险，别擦枪走火了。晚上兄弟们在阿杰家里搓了顿大的，个个扶着肚皮进了山。守山哥，刚才那烤鸭好吃吗？我才尝了个鸭屁股就没了。你还好意思说？知道要进山的，还吃那么多，半头小乳猪都进你肚子了吧？瞧你现在这德行，一会儿见到野猪可别拉不开弓。哼，哪有那么容易碰见野猪啊？能收个傻狍子都不错了。哥，你说咱今晚真能遇到野猪吗？运气好就能遇到，不行就当溜弯，消10倍，机会多着呢。刘广福第一次进山，黑漆漆的，似乎有些害怕。哥，我想拉屎。你小子该不是害怕了，想偷偷溜下山吧？刚吃饭的时候，李建军就和他杠上了，两人抢一口烤乳猪，谁也不让谁。去，刚刚干的吃多了，又灌了一大瓶水，这回肚子有点背不住了。这会天还早，咱就跟着休息会儿吧。你小子还不快去，离草丛远点啊，小心蛇咬你屁股。刘广福清啐了一口，捂着肚子就跑了。守山哥，上次去黑市卖肉的时候，我整了点这个，你看好用不？我操，子弹，这玩意你也敢碰？被抓了可是得吃花生米的。李清洁撒了谎，子弹是从系统里买的，根本没人能查到。什么鬼？该死的李建军，什么狗屁蛇咬屁股就知道吓唬老子！刘广福刚提上裤子，就感觉身后传来一阵低吼，强忍着心中的恐惧，慢慢的扭过头去，这一看，差点把裤子弄湿了。两头堵车大小的野猪，正一脸意犹未尽的看着他呢。刘广福拔腿就跑，身后野猪也李守山等人闻声而起，拔出刀就冲了上去。李建军动了，3根利剑朝夜空，直接贯穿。另一头野猪见状要跑，李清洁赶紧举起柴刀，谁知李守山他们更快，数把大刀已经飞出，直接插入了野猪的局部。看到阿杰满头黑线，你们这是故意练过的吧？上次看你这招好使，兄弟几个就现学现卖了。怎么样，没事吧？吓死老子了，都怪你，讲什么蛇咬屁股，这特么哪里是蛇啊？你还怪我？刚才老子可是救了你一命呢，还不赶紧跪下磕头谢恩？谢你二一个裸圈腿，老子用着你救吗？要不是刚才没看清，信不信老子直接跟他单挑？得了吧，你裤子都湿了。别听他的，上次遇到野猪的时候，他比你还尿得多呢。阿杰，你这兄弟可真是福星啊！平时咱们上山毛都看不到一个，他一来就给咱弄了2头，这就是所谓的新手光环吧？众人把野猪切割完，直接拖回了李清洁家。这次厂里有采购任务，兄弟们，你们那份我就直接给你们现钱和肉票了。至于广福，分你20斤肉，没意见吧？刘广福当然没意见了，他就漏了个定，就能拿20斤肉，都够他们兄弟俩吃2-3个月了。笑嘻嘻的拿着猪肉，跟着李守山回了村长家住。第二天一早，不用阿杰交代，800斤猪肉已经腌制完毕。兴许是系统察觉了他在卡 bug， 所以这次只翻了2倍。不过1600斤猪肉已经足够交差了。有时候能力太强反而会让人怀疑。怎么就你们几个？李清洁呢？科长，自从把那个李清洁招过来后，到现在都没采购到一点物资不说，他天天早上点个卯就出去了，到现在都没见过人影。李解放本来就看阿杰不爽，这时候不站出来踩一脚，就不是他风格了。凉的，这小子以为撞破我跟桂如的好事，就能想干啥就干啥了是吧？等他回来，让他来找我，让他知道厂里有厂里的规矩。陈科长放完狠话，刚要走，就见李清洁走了进来。李解放嘴角的裂缝肉眼可见的张开了。李清洁，你还有没有把工作当回事？这还没转正呢，就迟到这么久。陈科长的声音很大，大到不少人都过来看好戏了。阿杰本来还打算过几天才把肉拿出来，看来现在是不用了。科长，我昨天回乡上山打猎去了，一晚上没睡觉，忙完立马就赶回来了。哦，是吗？打了多少斤啊？有50吗？李解放不看场合的嘲讽，让陈科长不爽的瞪了一眼，当时不敢作声了。不多，昨晚上运气还算好，跟同村的小伙子打了1600斤野猪肉。1600斤？李清洁的话音刚落，让陈科长倒吸一口凉气。1600斤还叫不多，那什么才叫多？好，你小子好样的。虽然1600斤肉对钢铁厂来说远远不够，但足够让他给领导交差了。接着就见陈科长戏剧性的变脸，你们一个两个的，一天天只会坐在办公室，难不成等着肉从天上掉下来啊？以后多学学李清洁，别一天天的就知道给老子浑水摸鱼。从今天开始，李清洁正式成为钢铁厂的采购员。
鉴于周卫国是李清洁的师傅，这次就免于处罚，你们两个各降1级待遇工资。这话一出，李解放的脸色立马沉了下来。兰桂如倒是没什么，反正凭着和陈科长的私下关系，降不降待遇都没区别。唯一成了小丑的就是他李解放了。察觉到他怨妇般的眼神，李清洁懒得搭理，晃晃悠悠的回了4合院。一进院就闻到了飘飘的肉香，想来是刘广福那小子在炖肉呢。都知道他跟着阿杰上了山，回来还分了20斤肉，这可把院子里的人馋坏了。尤其是严家老汉严守存，跟儿子媳妇一商量，决定让于丽去找李清洁买点肉。李清洁，于丽姐啊，有啥事进来说呗。于丽咬了咬嘴唇，眼神里闪烁着复杂的神情，手上捏着奶糖的力度又大了些，思虑再三，还是跟阿杰进了屋。平时抠门的李婶突然献殷勤，李清洁为防有诈，点开系统，不一小心发现了他们家的秘密。姐，这2斤肉你都拿回去，就当上次不小心撞到你，给你赔礼道歉。于丽已经绑定上了系统，哪怕是20斤肉，李清洁也愿意给，可难免让人家误会自己惦记儿媳妇。上次的事不怪你，可这也太多了，我爸只给了我5毛钱。虽然很馋肉，但在李清洁面前，于丽实在不好意思占这个便宜。客气啥啊姐，以后咱们都在一个院里，说不定还有啥事要麻烦你呢。不等于丽拒绝，阿杰一把将肉塞进他手上，待会我去柱子哥家蹭饭，你也快点把肉拿回去炖上吧。说完他就侧身出了门，直奔何宇柱家。于丽直接傻了，自己口袋里的5毛钱还没拿出来呢，压下心中复杂的想法，拎着肉回了屋。媳妇，咱爸不是只给你5毛钱吗？怎么拿回来这么大一块肉？严谢成第一反应是惊喜，但紧接着就有点怀疑，该不是那小子惦记上自己媳妇了吧？那天咱们吵架，在那个巷子那我不小心蹭人家自行车上了，人家收了5毛钱之后，说多出来的肉当做给我的赔礼，本来就不关他的事，人家做人做事真不错的。于丽并没有把钱拿出来，自己身上总要装个零花钱不是？我咋说那天你衣服上有灰呢？那天看你生气，我也没敢提，我还以为你自己摔了呢。快去把肉炖上吧，多放点油啊！严谢成乐不溜丢的笑了笑，儿媳妇摔一跤就能换来这么大一块肉，真是占了大便宜了。柱子哥，这咋了？这是吃肉啊？一想到那小子下个星期就结婚，哥这心里就没顺过。自打见过秦怀茹以后，傻柱夜里就开始做梦，他总不能跟人说自己惦记上人家未过门媳妇了吧？这要是让贾有为那小子知道，还不把他嘲笑死？行啊哥，喝酒易醉解千愁。是啊，喝醉了就什么都忘了。贾有为那小子天天上班不用心，最好在厂里出点意外就好了。不是媳妇，什么情况啊？这不是那么大一坨肉吗？怎么才这么点啊？什么情况？那么大一块肉，只有不过日子的人才一顿吃完呢。咱们分几顿吃，每次都能沾点肉，不是？严守存这话还真有道理，让人也无法反驳。可于丽脸上的变化就是很精彩，从生气到无语，从无语到失望，最后化为了平静。媳妇，咱爸说的也有道理，你看这菜里面都有油了，不是？哼！接下来的这几天也没事，李清洁化身上班族，摸了1星期鱼，终于迎来了休息日。严叔，你这是去钓鱼啊？周末没事干，这个习惯也保持好几年了。怎么，要不一起呀？那行，等我回屋拿个鱼竿，咱俩一道去。李清洁本来是想回去陪老婆的，可西月让她好好收拾宿舍，等空了姐妹俩坐班车来看她，这便闲了下来，说是回家拿鱼竿，其实就是掩人耳目的从系统商城里买，搞了跟7米2的6位持久钓，又整了套老3样饵料，在盆子里和了一下就出门了。什刹海这回是4、9成的钓鱼天堂，一老一少算是来的比较晚的了，找了个位置就开始做钓。李清洁趁人不注意，从兜里抓了把西部风老坛玉米，简简单单打了个窝。这个年代的鱼哪有见过什么好吃的？不一会儿窝子里就沸腾了起来，他也不着急，抓着8号鬼牙110里拉了下饵料，抛下幸福美满的第一杆。唰的一声，终于了！这一遮可把旁边的大爷们看傻眼了。他们一大早就过来坐着了，大部分人半天还没见过飘动呢，更别说坐在不远处的严守存了。这小子运气也太好了吧！刚下竿就中大鱼了，不会是挂地球了吧？打脸来得很突然，阿姐没费多大力就把鱼拉了上来，10斤左右的草鱼。可惜的是忘记买鱼护了，总不能现在凭空变出来吧？小伙子，我看你没有带鱼护啊！来，我这里有条多的，送给你了。那就多谢叔了，我也不能占你便宜，这条鱼你拿回去。我这鱼护可没你这鱼值钱，小伙子，我可不给你补差价啊！瞧你这话说的，这鱼我没费多大功夫，一会还有呢。老头一阵爽朗的大笑后，拿着鱼回了自己钓位。3个小时过去，李清洁的鱼护里多了4、5条鱼，都是10斤左右的，稍微比较小。那种2、3斤的都放掉了，这可把周围的钓友都看阴谋了。人家放掉的鱼比他们钓的还大，这特么的上哪说理去？这都是你钓的。今天运气不错，严叔你拿1只呗。这怎么好意思呢？昨天咱就占了你不少便宜了。严守存嘴上很客气，但手上的动作可一点不慢，拿鱼的同时也盯上了阿杰的位置。下次可不能叫这小子一起来了，这位置可要记好，以后常住都行。2人刚回院里，傻柱就笑眯眯的走了过来。哟，严叔今天真是走狗屎运了，钓这么大条回来。傻柱，你怎么说话的？一张嘴就是一股臭味。严守存白的一条鱼的喜悦心情，当时就被傻柱一句话全部冲散了。
我第一个乖乖，这是在哪儿钓的这么多鱼啊？我说严叔今天咋钓这么大一条鱼呢？感情是你小子给的吧？傻住，你给我闭嘴！严守存就像被踩了尾巴一样，直接破口大骂。李清洁笑着看热闹，丢了一条鱼给傻住，骑着车就回了李家村。这么多鱼，得让媳妇好好补补。当然，少不了隔壁的王寡妇，在家里歇了一天，刚准备去厂里上班，就被李婶拦了路。李婶，你想做什么？阿杰，你可别多想，我没别的意思，就是咱们也这么多年邻居了，李婶想请你帮个忙。你说让我帮，我就得帮啊！你算个什么东西？1块钱，李婶给你1块钱，帮忙把强子带城里去。看着阿杰一脸凶样，李婶还哪里敢废话，赶紧说出自己的目的。坐公交也就2毛钱，为什么非要花1块蹭我的车呢？原本李清洁还有点生气，现在更多的是好奇。他可不认为李婶是为了修复两家关系，这李强肯定是有什么不能坐公交的理由。这没什么，就当看在这么多年邻居的份上，你帮李婶一个忙呗。李婶越是支支吾吾，阿杰就越好奇。平时这么抠门的李婶，宁愿多花钱也要蹭我的车，说明有更大的利益在等着。不想坐公交车，恐怕就是担心车上有扒手吧。这么说来，李强这小子身上有宝贝啊，而且是可以直接翻身把歌唱的那种。李清洁默不作声的点开搜寻功能，很快就在地图上显示出一个光点。果然，他猜想的不错。那行，有钱不挣王八蛋。不过我可不管，把人拉回来。应该的，应该的。强子，你快上车，路上可当心些呀。李婶忙不迭的塞了1块钱给阿杰，一边招呼着李强上了车。阿强，今天咋突然想着进城了呢？那个杰哥，我妈说让我去城里找大舅一趟，具体啥事我也不清楚。闲聊了几句，知道从他嘴里套不出什么来，李清洁就没了下文。杰哥，你经常去城里，你懂得多。现在城里投机倒把抓的没那么严重了吧？也就那样，我是正经工人，从不关心那些。一听就知道这小子是把主意放在黑市上了。原本还想着怎么上手，看来现在机会是现成的了。男人乔装打扮在黑市买了块玉佩，没想到浑身像着了火一般难受。刚回到家，一亮震晕。谁知半夜时候，一道意外的声音闯入了房间。李强随便找个地方下了车，黑市在晚上才有，所以阿杰并不着急。先去厂里点卯后，就回了4合院。贾有为和秦怀茹结婚，看来想睡个回笼觉是睡不成了。严叔，今天不去钓鱼啊？不钓了，特意没吃早饭，就等着贾有为把媳妇领回来开席呢。严守存的抠门是整个厂里出了名的，兴许是今天喜庆，他还特意调侃了下自己。那我可得快点去刷牙，免得赶不上趟了。街坊邻居们，我来隆重给大伙介绍一下，这就是我媳妇儿秦怀茹，以后就住在这院里，和大家一起生活了。行了，磨磨唧唧的，闲摆啥？开不开席了？柱子，你看你急的，我还说席面要请你帮忙呢，一会儿开席了可多吃点。这么好的机会，贾有为自然要刺激一下傻柱，不然以往的气就白受了。你小子别得意，指不定谁笑到最后呢。一阵喧哗过后，贾有为自然是喝多了，这可苦了刚入门的秦怀茹，坐在炕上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怀茹啊，今天有为喝的有点多，等天黑了你记得把他叫醒啊。蜡烛就放在床边，一会儿记着点上。贾张氏的话很明显就是想早点抱孙子了。秦怀茹打小就聪明，哪里听不出婆婆的话里话外，只能红着脸点点头，心里说不上是紧张还是期待。也别太着急叫啊，等天完全黑了再说，等那个时候再点蜡烛，毕竟要过日子的，咱能省点是点。唠叨完贾张氏就走了，房子不大，他只能到外面凑合一宿，把屋子留给新婚小夫妻。秦怀茹默默地借着月光打量着自己未来的男人，这几天他也忙坏了，竟然不知不觉就睡了过去。李清洁也没工夫留着听墙角，心里惦记着李强的宝贝呢，特意换了身衣服遮挡了脸。天刚黑就摸到了黑市，果然在角落里看到了一脸憔悴的李强，耷拉着个脸，像是谁都欠了他钱似的。兄弟，你这玩意儿20块出不出？李强一听生意上门，立马来了精神。这位爷，这是我家老祖宗传下来的玉佩，不敢说要100块，但至少值个50吧。成色倒是不错，或许其他时候值这个价，但现在嘛，不值当。李清洁转身就要走，丝毫没有犹豫。李强立马急了，别急着走啊，40不能再少了。阿杰没有搭理他，头也不回的走出了黑市，然后找个没人的角落，又换了身装扮，重新走了进去。这次他没有直接去找李强，而是漫无目的的逛了起来。早知道就不那么贪心了，能卖个20块钱也不错啊。这玉佩是李强在山上林子里捡到的，当时可把他高兴坏了，以为这玩意儿值老鼻子钱了，没想到进城后却吃了鳖，别说要价了，就连看的人都很少。差不多过了1个点，阿杰觉得钓的差不多了，又朝李强走了过来。这位爷，这玉佩可是我老祖宗那辈儿传下来的，听我爷爷说这可是宫里的玩意儿，要不是家道中落，我也不会拿出来贱卖。这位爷，您看看，30块您拿走。听李强胡七八乱扯，很明显没把他认出来。阿杰也不作声，转身就要走。这位爷，那20总行了吧？李清洁像没听到一样，继续走，根本不带留恋的。黑市马上就要清场了，要是再卖不出去，李强还得在街上露宿一天。爷，请留步，15块总行了吧？一下子少了这么多，李强砍得自己都肉疼了。好在李清洁总算是停下了脚步。其实要不是系统觉得这块玉有用，15块他都懒得掏。出了黑市，阿杰才把衣服换了回来，把玉佩扔到空间里，骑上车就往回走。没想到这时空间一阵抖动，他开始全身散发白色气体，就像馒头蒸熟了一般。我去，系统这啥情况啊？来不及多想，回到家连门都没锁，直接躺在了床上。
系统仿佛也得到了指令，白天更加猛烈。直到砰的一声轻响，阿杰被震晕了。与此同时，隔壁睡着的秦怀如却被震醒了，摇了摇睡懵的脑袋，总算想起来自己的任务。一旁的男人还在打呼，也不知道是什么时辰了，该不该把他叫醒？突然一阵变异袭来，秦怀如这才想起来自己忙活了一天，连厕所都没来得及上，蹑手蹑脚的出了房门，把门轻轻掩上。外面漆黑一片，他只能借着微弱的月光，凭着零星的记忆去寻找厕所。好在没出啥意外，要是不小心掉到厕所里，那可真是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了。顺着原路摸索，秦怀如好不容易碰到一扇虚掩的门，顺着门缝就溜了进去。屋里漆黑依旧，床上的男人像是喝醉了一般，有些难受的低吟。秦怀如顿时有些不忍将他唤醒。李清洁此时全身宛如火烧，系统吸收玉佩带来的力量无处释放，在他体内不断乱窜，意识迷迷糊糊的，感觉到有只冰凉的小手印在额头。怎么这么烫？该不是着凉了吧？唉。这样耗下去也不是办法，都已经嫁给他了，总不能放任他不管吧。凌晨5点，此时天色已经麻麻亮。秦怀如拖着沉重的身子坐起来，顺着微弱的光线看向身旁的男孩，心里顿时有了一种不好的预感。只是一瞬间，秦怀如感觉到遭雷击。我这是在哪儿？为什么不是贾有为？难道昨晚我跑错房间了？天哪，我这都做了些什么？一瞬间，秦怀如脑中闪过千万道思绪，比如拿刀杀了眼前的男人，可他并没有做错什么，是自己不小心跑错了房间。可要是自杀，家里的二老怕是也会伤心到死，不仅要承受丧女之痛，还要被人戳着脊梁骨骂一辈子。秦怀如咬咬牙，决定先瞒着，趁着天还没亮，钻回了自家房子，看着躺在床上的男人还在打呼睡觉，心里不由一痛。你倒是睡得舒服，可害苦我了。半个小时后，院里摸摸索索的响起了动静。有为啊，快点起床上班了。易中天知道徒弟新婚燕尔，起床晚点也正常，但上班就是不能迟到，所以特意过来叫一声。贾有为听到师傅的声音，立马酒醒了一半。媳妇，我先去上班了，我现在还是实习工，迟到了影响不好，晚上回来给你带好吃的。结了婚之后，这份工作就更重要了，所以贾有为强忍着疼痛，立马出了门，也没注意到自家媳妇的脸色不对。等贾有为出了门，秦怀如总算是松了一口气，这关暂时算是过去了，可一会儿贾张氏那边怕是不好过了。女人狠心咬破手指，将血滴在一块白布上，本想借此遮掩犯下的罪过，没曾想却因此下大祸。怀如，妈进来了。贾张氏掐着点赶了回来，公鸭般的嗓音吓了秦怀如一跳，下意识的就要把白布收起来，没想到婆婆已经推门进来，看到这一幕立马笑眯眯的。快躺下再休息一会，妈给你去握俩鸡蛋。贾张氏走后，秦怀如双眼空洞，心如死灰，这一关也算是过了。可要是晚上自己男人回来问起，又该如何回答呢？直到日场3竿，李清洁才从昏迷中醒来。奇怪，昨晚系统到底在搞什么鬼？身上倒还罢了，就是这腰怎么有点酸呢？阿杰一念一动，那块玉佩出现在手上，外貌没有变化，只是少了一抹灵韵。算了，先不想那么多了，反正系统不会害我。刚起身，阿杰就发现了床上的一抹异色，这好好的怎么还会流鼻血呢？随便吃了点早饭，阿杰推着自行车准备回家，正好撞上出门晾衣服的秦怀如。哟呵，昨晚不是没什么动静吗？怎么走路还一瘸一拐的，而且眼神还有些幽怨。阿杰没有多想，骑着车就走了。其实这一切都是秦怀如的试探，刚才阿杰看他的时候，心脏都快跳出来了。还好这男人不知道昨晚发生了什么，不然眼神绝对不是这样的。李清洁回了家，跟姐妹俩温存了一会，就直奔村长家。守山哥，咋了？又给哥带啥好吃的了？杰哥，我要吃烧猪。李守山刚吃完饭，正拉着李建军聊姑娘呢。有件好事找你们，说不准咱哥几个可能还要发笔小财呢。真的吗？李清洁一合计，将李强卖玉佩的事说了出来。那小子说是家里祖传的，我信他个鬼，8成是在咱山里那个旮旯捡来的。所以我断定这小子今天回来之后肯定还会上山。我一会儿要去上班，没时间，麻烦你和建军他们几个盯着那小子，只要找到了宝贝，咱们平分。李守山不喜欢李家，一听说这事立马答应。李建军同样兴奋不已，刚娶完媳妇压力正大着呢。而另一边，李强是坐班车回来的，自然要比李清洁晚一些，白捡了15块钱，到哪儿都得谨慎小心。妈，快猜猜我捡的那块玉佩换了多少钱？50块嘛。哪有那么值钱啊妈，换了15块。那也行，反正是白捡的嘛。昨天有人说要20买下来，我硬要50块，人家不肯，最后就没谈拢。快收拾了又来个人，我好说歹说15块才卖给人家。哎呦，你看看你办的是什么事，一来一回就亏了5块钱。没事，妈，林子里那个洞我那天没仔细检查，说不定还有，以后我就去看看去。哥，我陪你去，人多找的仔细点。大哥我也去。不行，刚刚李清洁那小子骑车回来了，昨天掏1块钱蹭他车，说不定这小子已经发现什么了。这时候你们哥仨上山，保不齐要被那小子跟着，等他进城上班了，你们哥仨再悄悄上山。李婶虽然脑子不过，但关键时候还是有点弯弯绕绕，只是这会儿突然飘来的一丝香味让他有些冲动。妈，隔壁是不是在炖火锅呢？这杀千刀的李清洁天天在家里炖肉吃，
今天居然把羊肉都弄到了，这叫别人怎么活哟？妈，您别着急，等咱把宝贝找到了，咱们也吃火锅。临近下午的时候，钢铁厂发生了一件特大恶性事件，贾有为死了，因为昨晚宿醉，脑子不清醒，直接掉进了机器，救出来的时候半个人都没了。我的儿啊，你死得好惨啊！昨天才结婚，今天就遇到这种事，我的儿啊，你醒醒啊！你就这样走了，你让妈怎么活啊？得到消息的贾张氏和秦怀茹第一时间赶到，看到惨状后，贾张氏差点哭晕过去，秦怀茹也是一阵眩晕，感觉天都快塌了，自己想尽办法嫁进城里，刚结婚就成了寡妇，简直就是天意弄人。都怪你，要不是你，我的儿子也不会死得这么惨。贾张氏哭着哭着，突然就把过错指认在易中天身上，也不知道是哪来的力气，哭之下给易中天挂了彩。都怪你，要不是你，我儿子也不会来这个厂上班，也不会这么惨死。直到厂里的安保将两人分开，易中天已经被挠了好几爪子，本来也想骂两句，可人家毕竟刚刚失去了儿子，还不如自己大肚顶，在厂里博一个好名声。别为难他，也是个苦命的人。本来还指着贾有为给自己养老呢，现在人没了，易中天又得寻摸新人了。你们听听，难怪老易能成为厂里唯一的8级钳工呢，就凭人家这气度，就是常人不能比的。贾张氏，你也别乱嚷嚷了。难道当初易师傅给你儿子找工作还能存坏心吗？不求你报恩，但也不能恩将仇报吧。听到众人的数落，贾张氏又故技重施，坐在地上就开始哭闹。我弟儿啊，你死得好惨啊！娘把你带大花光了家里的积蓄，你这样一走了之，以后让我怎么活啊？正巧这会李副厂长赶了过来，先把看热闹的工人们赶走，这才安慰起婆媳俩来。大娘你也别哭了，谁都不希望有这种事情发生，当下要紧的是先把你儿子的后事处理了，就这样摆着也不是个事啊。哪有这么容易？你们当领导的今天要是不把事情处理好，要想开工，除非从老太婆身上撵过去。贾张氏说的话很明显，要是赔偿不满意，这件事算是没完了。这样吧，大娘，你儿子的事我们也感觉深表痛心，经过深思熟虑，决定赔偿你儿子500块，你看怎么样？贾张氏哪有那么容易满足，当场就开始骂街起来。最后李副厂长没办法，又把易中天拉上当和事佬，好说歹说，才把事情平了下来。500块现金加上贾有为的工作让秦怀茹顶上，这才把老太婆子送走。可刚回到四合院，老太太就开始撵儿媳了，毕竟钱拿到自己手里，才是真正的棺材本。就是你这个扫把星，把我儿子克死了，怎么死的不是你？秦怀茹本就觉得自己命苦，加上恶毒婆婆这么一骂，转头就要朝墙上撞去，还好被易中天一把拉住。死老太婆，你到底想要干嘛？贾张氏不依不饶，抬手就要打秦怀茹，被赶来的傻柱一把拦住。贾婆子，贾有为认没了，那是因为他自己工作不认真，跟人家有什么关系？这点破事厂里谁不知道？好你个傻柱，我儿子刚死你就来惦记我儿媳妇，我给你拼了！贾张氏一激动，竟然朝傻柱张开腿找起来，吓得易中天一个哆嗦。给我住手！这不是在救傻柱，而是在救贾张氏。要真把傻柱惹毛了，他可不管什么尊老爱幼，牙打掉都算轻的。贾婆子，你到底要干嘛？有为没了，难道就你一个人伤心吗？再怎么说，昨天有为就成了婚，说不定一晚上就中招了。你要是把人姑娘打出个好歹来，我看你是想亲手给自己断后。易中天这么一提醒，倒是把贾张氏给吓了一跳。回想起早上那一幕，顿时有些后怕，也不敢再撵秦怀茹了。可没有人知道，这一句话给秦怀茹心里增加了多大的负担。这漂亮女人结婚第2天就克死了丈夫，全院的人都给她捐款，唯独李清洁没有出手。没想到贾老太太却玩起了道德绑架。杰哥会惯着她吗？回了家的李清洁根本不知道城里发生了什么，刚要搂着小媳妇想休息，就听到外面一声轻呼，要不是她的五官被系统大幅提升，根本就听不到。咋了，阿杰？肯定是隔壁李周那小子，大半夜不睡觉又去扒王姐窗户。那小伙子不是看起来挺老实的吗？越是这种看起来面相老实的，实际上越腻歪。有时间咱把外面砌个围墙，然后把玻璃片插上面，谁知道这小子有没有趁我不在的时候偷看你们姐妹俩呢？李清洁越想越气，决定出去给他一个教训。刚走出门，就看到那个猥琐的身影，屁股还一扭一扭的，说不出的恶心。随手捡了块石头，用了8分力就朝着局部射出去。当时一阵杀猪般的惨呼传来，几乎把周围的邻居都惊醒了。李壮见势不妙，撒腿就跑。下一秒，王寡妇就冲了出来，手里还拿着把82年的砍刀。哪个王八犊子半夜扒老娘窗口啊？是个男人就给老娘站出来，家里没媳妇儿的就跟被窝里鼓捣点针线活得了，再敢来惹老娘，信不信把你剁碎了喂狗？这一次他选择不忍了，足足骂了有10来分钟，直到骂累了才回屋睡觉。屋里的李清洁和西月相视一笑，没想到王姐还有这么泼辣的一面。媳妇儿，我去上班了，休息了一整天。阿杰终于还是进城上班了。李家3兄弟听到声音，唰的一声齐齐走了出来，朝着村西进山口走去。大哥，大概还有多远啊？我有点坚持不住了，还在流血呢。你小子真不知道说你什么好，明知道这2天有正事，昨天半夜还出去做那事，忍着点，翻过前面的山头就到了。兄弟，昨天下午贾有为不小心卷到机器里面，人当场就没了。啊？什么？好端端一个大小伙子，怎么说没就没了？等等，那岂不是说秦怀茹那丫头嫁过来第1天就……谁说不是呢？你哥我就是有点可怜那姑娘。咋，柱子哥，你对她有想法啊？
那姑娘那么好，总不能一辈子守寡吧？你说的也对，不过眼下可不是最好的时候，毕竟人家贾有为头期都还没过呢。要是这么干，还不得被人戳脊梁骨啊？傻柱点了点头，虽然他人傻，但这种事肯定不会干的。相信贾家的不幸遭遇，大家伙也都知道了。有为是我的徒弟，昨天晚上我也是一宿没睡好。大家都知道，贾家就这么一个劳动力，要是以后再有个孩子，那日子恐怕过不下去。所以今天召集街坊邻居们过来，大家能帮一把是一把。易中天为了贾家也算是殚精竭虑了，可这年头谁家日子都不好过，哪有人愿意把东西无偿的拿出来？更何况是给贾张氏这个黑心的主，别人帮他不惦记一点好，反而觉得给少了。见大家都不说话，易中天不得不硬着头皮掏了2张大团结出来。这样吧，我带头资助20块钱，大家都各看心意。20块钱可不是小数目，甚至能抵得上院里的工人1个月工资了。老易啊，按理来说，工人在厂里出了意外，厂里难道没有赔偿吗？严老奴，你个瞎了心的！原本不吭声的贾张氏这回忍不住了，立马跳出来破口大骂，气得易中天直跺脚，简直了，没见过这样的猪队友啊！就凭他这态度，还有谁会给他家捐款啊？贾婆子怎么跟老严说话呢？快给人道歉！贾张氏冷哼一声，别过头去，没有半分道歉的意思。严守存也乐得他这样，至少不用出钱了。大家也都是个意思，哪怕是给个鸡蛋也成啊！易中天把2张大团结递给秦怀茹手上，傻猪见状心里一喜，立马掏出5块钱来，急冲冲走到秦怀茹边上。这司马昭之心，简直路人皆知啊！傻猪之后又有几个陆陆续续过来捐款的，不过都是1毛2毛的小户，而且目的都一样，在秦怀茹面前露露脸。直到捐款进入尾声，所有人把目光都看向了李清洁，都知道他是个大款，而且出手阔绰，也不知道这次能捐多少。兄弟，你要不表示一下？我捐个毛，没把那小子坟头草拔了，就算给猪面子了。咋了，柱子哥？这是结束了吗？走走走，吃饭去！眼见李清洁装糊涂，贾张氏又憋不住了，跳着脚就骂了起来：“你个挨千刀的，你那么有钱，凭什么不捐款？”院里的人都傻眼了，这得是脸皮有多厚，才能说出这样的话。易叔，看在你的面子上，我是来了。可有些人倚老卖老，随便骂人的话，我扇他2巴掌没问题吧？前世作为混蛋的李清洁，当然知道怎么治这种无赖，只有让他知道疼，才会彻底闭嘴。贾婆子，你给老子闭嘴！人家又不欠你，凭什么给你钱？给了是情分，不给是本分。再这样胡闹，把所有的东西都还给邻居们。易中天看似指责，实际上是救了贾婆子一次。要不是年轻时候跟贾婆子有点破事，他才不愿意管他死活呢。好了好了，大家都散了吧，天冷早点回去休息。人群说散就散了，只有秦怀茹傻傻的待在原地。昨晚的荒唐事他肯定不知道，要不然也不会这种做派了。愣着干啥？还不快去做饭！儿子都没了，贾张氏彻底不装了，直接暴露本性。这年头离婚是不可能的，所以秦怀茹只能任他拿捏。爸，我还以为那小子会拿10块钱出来呢，原来也是个小气鬼。你胡咧咧什么？咱家不也1分钱没出吗？厂里给贾家赔了大几百，恐怕现在是咱们院里最有钱的，凭什么给他钱？这事别人不知道，严守存还是清楚的，甚至他还知道易中天和贾寡妇之间的牵扯。居然赔了这么多钱，人都没了，要钱有啥用？也是。对了爸，接替工作的事好像没听人提起过啊。再说女孩子家也不适合钢铁车间，不如爸你去找易叔说说。这才是严谢成最关心的，要是接手了这份工作，转正后可就是铁饭碗。要是用200块真给你换个临时工，头2年工资必须交家里。严守存从来不做亏本买卖，哪怕对方是亲生儿子也一样。行，都听你的。老易，吃完饭了没？咋了，老严？都这么多年的邻居了，有啥话你就直说呗。那行，我也就不跟你绕弯子了。你看贾家那个工作能不能让谢成顶上？严守存边说边把20张大团结掏了出来，心口不断的滴血。老严，你这是做什么？这件事没你想的那么简单。那天李副厂长也在，点了名的要那个新媳妇去顶有为的班，你就是掏2000块钱，我也不敢在副厂长面前耍花招啊。易中天的一句话彻底堵死了严守存的希望，那姓李的副厂长铁定是看中这新出炉的俏寡妇了。老严，要不你去试试新来的那小伙子？你是说李清洁？他一个临时工，上个星期就转正了。你还记得他啥时候搬咱们院的吗？这才几天时间啊！严守存愣住了。是啊，钢铁厂可是国有单位，哪个临时工不在厂里打磨1-2年才有机会转正的？爸，易叔答应了吗？这事办不成了。昨天下午副厂长也在，点名道姓的让秦怀茹去顶岗。一听到副厂长的名头，严谢成就彻底绝望了。不过易中天说可以去找找新搬来的那个李清洁试试门路。你们都是年轻人，谢成你去接近接近。爸，他就是个临时工，能有个屁的门路啊！哼，你懂个屁！那小子上个星期就转正了，你自己想想，他才上班多久？听到老爹这么说，严谢成就像溺水的人抓住了救命的稻草一般，可下一秒就想起来，因为傻住的是自己和李清洁闹得很不愉快，这样空手上门求人，估计啥也干不成。但要是拿个理的话，又不是他们老严家的风格。小丽，你知道我和那个李清洁闹不愉快，要不你跟他说说？严谢成不说还好，于丽本来在一旁听着不吭声，可牵扯到自己身上，立马就炸了。严谢成，你个挨千刀的，天都黑了，你让我去一大小伙屋子里，你不要脸，我还要脸呢。
李清洁，你这也太不讲究了。李清洁伙同猎户们进山抢宝，没想到被李家兄弟堵了个正着。他们会为了点宝物同村相残吗？媳妇儿一会儿说话记得嘴甜一点，可别像是跟我说话一样，3句把人呛得下不来台啊。严谢成好哄歹哄，终于是把于丽给说通了。其实不用他提醒，于丽面对李清洁自然会展现出温柔的一面。行了，知道了。要是怕被孤位，你就跟我一起。这哪能啊？我还能不相信媳妇对我的爱不成？严谢成说这话都没底气，毕竟那小子长得帅气不说，还年少多金呢。于丽咬了咬牙，终究还是敲响了李清洁家的门。姐，麦乳精你都喝了2杯了，咱有话能不能直说？一会儿严谢成在外面该等着急了。说出来也不怕你笑话，那姐就直说了。我家那口子惦记贾有为的空缺，就想着让一叔帮忙，可谁想到一叔说李副厂长内定了，让那个新媳妇去顶他男人的岗，所以这是没成。然后呢？然后一叔说你工作转正这么快，说不定会有路子。你也知道我家男人前段时间跟你闹得不愉快，所以让我过来说说。李清洁听明白了，可这是误会了，他哪来什么门路啊？不就是抓住陈科长的把柄了吗？姐，你上门求工作就空着手啊？李清洁原本是想调侃一下，没想到于丽眼睛一亮，还真以为李清洁有路子，情急之下嘴就瓢了。要是真的办成这件事，你想干啥姐都依你。李清洁被于丽的大胆吓了一跳，上一次听到这话还是从王寡妇嘴里说出来的，可现在不一样啊，于丽她男人就在门外呢。可惜了姐，我就一个刚转正的工人，哪里有那么大的能耐啊？那姐就不打扰你了，工作也确实没那么好找。于丽的语气充满了失望，也不知道是在失望哪一点。姐，你先等等，我给你商量点小事。眼看天气就要凉了，风刮屋里头凉飕飕的，我上班又忙，姐你看看能不能帮我缝个帘子，把这破窗户挡一挡？放心，不让你白忙活。这件事倒不是临时起意，只是一直没有合适的人选而已，正好于丽赶上了。那咋不行？不过想弄厚实点，得往里头塞棉花，好棉花可不好弄到啊。这个我来想办法。姐，那这窗帘记得针脚缝密一点，弄好之后给你1块钱。李清洁不知道市场价，不过1块钱绝对绰绰有余了。那我现在就帮你。等等，姐，你还是先回去吧，这个不急，再不出去，怕是严谢成要等急了吧？于丽俏脸一红，不好意思的出了门，一眼就瞧见了望70般的严谢成，正死死盯着门口呢。就说这么个事，怎么这么久才出来？严谢成，你几个意思啊？难道不是你求老娘去找李清洁的吗？你要是怕戴帽子，你自己怎么不去？这件破事老娘不管了，你爱怎么样怎么样吧。面对自家男人于丽可没好脾气，脚一跺就往家走。错了，媳妇，我不是那个意思。街坊邻居们正在睡觉呢，可别那么大声平白惹人笑话。我早就成院里的笑话了，还怕这个？哎呀，媳妇，那件事办得咋样了吗？人家说得很清楚，没那么大本事。不过他拜托我给他缝这个窗帘，还说是成之后给我1块钱。这可是好事啊，媳妇儿，那冤大头估计不知道市场价，哪怕给了5毛，咱也有得赚啊。看着男人占小便宜的模样，于丽都不想再说什么了，差别实在太大。媳妇儿，咱好久没有聊了，要不今晚滚！没找到工作之前，别想碰老娘，蹦出个孩子来谁养？第二天一早，阿杰去单位点完卯后就回了村。杰哥，你可不知道啊，李强那个蠢货竟然在山里迷了路，别说找宝贝了，他们昨天进去，到现在还没回来呢。没事，只要有个大致的位置，咱哥几个四散开来，难道还会找不到吗？阿杰这么说是有依据的。自从系统吸收了玉佩之后，搜寻功能范围扩大了5公里，很快就带着几人找到了那个山洞。我提前说好啊，一会儿要是谁觉得分配不均动手，可别怪我不客气。放心吧，守山哥，咱哥几个这么多年的感情，多点少点能有啥？消息还是杰哥给咱们说的，山洞也是杰哥找到的，一会儿给杰哥多分点也应该。李守山点了点头，把柴火放在洞口，烧出来的烟往洞里面扇。要是有大型畜生的话，估计一会儿的功夫就能给熏出来。约摸熏了半个多小时，也没见什么东西出来。众人这才处理了火堆，等里面的烟消散的差不多了，咱们就出发。等等，李清洁，你小子这事做的不地道啊！李强3人从林子里走了出来，明显是跟着刚刚的烟雾找来的。守山哥，再怎么说这山洞也是我第一个找到的，你们现在趁我们不再闯进去，要是传出去了，你觉得你这个村长的儿子脸上还有光吗？要搁平时，李强绝对不敢这么跟守山说话，但是巨大的利益面前，每个人都可以是死士。话虽这么说，可要不是我带路的话，恐怕你们哥仨还在山里转圈圈吧。不过来都来了，不让你们进肯定是不行的，谁找到宝贝就谁的，之后愿意给谁分就给谁分，其他人都不许多说什么。怎么样？要是地图上显示是经典的话，李清洁绝对不会退让，可惜就是个白点，顶多里面就是几块玉佩啥的，不至于闹那么僵。行，那谁第一个进去？别说我们几个欺负你，李强你先进去吧，要是里面有宝贝，第一个进去的人吃到肉的几率很大哦。听到阿杰这么说，李强登时怂了。谁知道这山洞有多深？刚才的烟要是没熏到，里面蹦出来个熊瞎子什么的，那不是漂亮团送餐吗？守山哥，
第一还是让给你吧，我跟你后面就成。李守山咧了咧嘴角，揣起汉阳造就钻了进去，几人随后跟上，没几分钟就把山洞走了个遍。可惜地上一干二净，啥也没有。李家三兄弟更是开启了离地模式，趴在地上一寸一寸的找起来。奇怪，地图明明显示就在这里的，难道是在地底下？李清杰摸出柴刀，使劲往地上挖了起来。众人有样学样，拿着能用的家伙使就开凿。没半个小时，就听李清杰一声叫唤：“守山哥，快过来看！”李强哥仨顿时心凉了半截，这下宝贝是彻底与他们无缘了。15块小银砖，1块玉佩，就是洞里所有的宝贝了。当然，还有一本小日子的笔记，早就被他藏进了系统空间。阿杰，你说说你的想法。放心，要是谁敢反对，老子手里的枪可不是吃素的。李强三人的表情明显一僵，随后显露出一抹怨毒，转身就要往回走。等等，这样吧，咱们哥几个一人2块银子，剩下的那1块你们兄弟3个分了。李清杰倒是不怕三人翻脸，可万一趁他去城里上班的时候，这兄弟仨生了歪心报复姐妹仨就完了。幸福者让路原则，没必要为了这10块钱把家人置于险地。果然，听到李清杰分自己1块，李强的脸色还是好了许多，不过心中一阵后悔。该死的，这些宝贝原本都是老子的，要不是老娘非要自己蹭他的车，也不至于现在被抢了。回到家里，李清杰把银砖交给西月保管，又把山里的事说了一遍。西雪，你要记住，勃朗宁一定要随身携带，不到万不得已的情况不要开枪。话音刚落，门口传来一阵猛烈的敲击声。谁啊？大晚上的想干啥？阿杰是我，姐求你了，求求你救救豆丁吧。咋了，王姐？豆丁出啥事了？我也不知道，豆丁突然开始全身发烫，我怎么叫都叫不醒。阿杰，姐求你了，快救救豆丁吧！姐你别慌，咱们现在就把豆丁带城里去治病。为了避免把小豆丁脑子烧坏了，阿杰又从空间里取出一根百年参须，这还是上次他天黑进山采回来的。姐，这是百年人参的参须，豆丁一定没事的，相信我。在王秀丽儿子身上消耗1根百年人参参须，翻倍奖励1整根百年人参。阿姐回去跟西雪、西月招呼了一声，带着王秀丽母子就往城里赶，直到把孩子送到医生手上，王寡妇才松了口气。小孩已经没事了，在病床上打着点滴呢，2位家长去看看吧，有事再叫我们。谢谢医生。秀丽，你去看着孩子，我去交费，医药费也不贵，花了不到10块。当然，这是对于李清杰来说。回到病房的时候，顺手关上了门，主要已经是后半夜，招待所也关门了不是。姐，豆丁已经没事了，去睡一觉吧。不用，我跟豆丁挤挤就行。阿杰，你去床上睡吧。那也行。其实刚才阿杰想的是晚上2人挤挤睡的，毕竟今天机会难得。可王秀丽却会错了意，说完之后就反应过来，后悔了。阿杰，豆丁的病还没完全好，就让他一个人睡吧，姐跟你挤一挤。第二天一早，李清杰去厂里点完卯，又骑车把母子2人送回了李家村。阿杰、秀丽姐，豆丁没事了吧？谢谢妹子关心，豆丁的高烧已经退了。阿杰，谢谢你了。王姐说那客气话干啥？正好二姐昨天打了只野鸡，今天中午炖了，给豆丁补补。哦，知道了，吸血妹子，那我把家里晒的洋芋干拿过来一起炖上。你来我往才是相处之道。王秀丽不好意思一直占人家便宜，即便已经和阿杰达成了羁绊。秀丽姐，你腿没事吧？昨天晚上我着急豆丁，让阿杰骑太快，不小心摔了一跤。阿杰啊，姐还没跟你说不好意思呢，这恩情姐永远记心里。女人啊，果然天生就是表演家。这算啥啊，王姐？咱这么多年街坊不说，豆丁也是我看着长大的。2人配合之默契，让西雪看了也没话说。吃完午饭后，阿杰一觉睡到下午4、5点，主要是昨晚折腾了一夜没睡，困的估摸着厂里快下班了。他交代了几声，也出了门。兄弟，我可算是碰到你了。昨天晚上咋没在院里呢？傻猪拎着2个饭盒，一个装着肥肉片子，另一盒装着半只烧鸡，正好遇上了回来的李清杰。昨天我回村里了，咋了，柱子哥？这是找我有事吗？兄弟，你看这是好颁布，我也没啥坏心思，就是这个那个。傻猪扭捏了半天，才把自己的想法说了出来。合着今天厂里领导开小灶，他就寻摸着弄点好吃的去送给秦怀茹那小寡妇，又不好意思开口。我当是啥事呢？这也简单啊，你一会儿直接把盒饭送给贾张氏，就他那性子绝对不会拒绝。然后你再打着帮一把邻居的口号，要脸的人不仅不会说什么，还得说你柱子哥情商高呢。哎呦，我怎么没想到呢？兄弟，你厉害啊！一会儿到哥家里来，晚上咱哥俩整点。李清杰刚想答应，就见严守存笑眯眯的走了过来。小杰回来了，到叔家里坐会儿呗，请你吃饭。哟，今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严叔竟然还能请人吃饭。兄弟，我跟你说，这是狐狸献殷勤，非仙即到啊。柱子，你怎么说话呢？跟你严叔道歉。严守存刚要跳脚，就见易中天走了过来。自打贾有为归西之后，老易就开始物色养老的对象，最终把主意打在了傻柱身上，开始对他言传身教。不好意思，严叔，我说话不过脑子，你也知道，拜拜了您嘞。傻柱也懒得跟严守存掰扯，主要是进攻目标出现了。这饭盒虽然要送给贾张氏，但好歹也得当着秦怀茹的面不是？贾大妈，
今天厂里领导开小灶，我带回来2盒肉菜，您别嫌弃。再怎么说，有位跟我也是一个院里长大的，能帮衬的我也帮衬一把。贾大妈你甭客气。哎呦，我的好柱子呀，大妈谢谢你了，那我就不客气了。从贾张氏嘴里蹦出来柱子这个称呼，都不记得上次是啥时候了。吃完记得把饭盒给我送回来啊！要是明天领导开小灶，再给你带。当然，这招是李清洁教的，贾张氏吃完肯定不会洗碗，到时候肯定是秦淮如宋，这不就有机会说话了吗？好好好，院里这么多年轻小伙子，还是柱子心肠好。且说另一头严守存家里，李清洁心里后悔死了，4个小菜上桌，一点荤腥都没有，只能端着杯子喝素的，好赖一口没喷严守存脸上，感情是拿水勾兑的。就这样熬了3巡，总算是把严守存的话熬出来了。阿杰啊，就当严叔欠你个人情，你帮谢成弄到钢铁厂里去，哪怕是个临时工也行啊。要说李清洁没背景，严守存是打死自己也不信的，掏出20张大团结，齐齐摆摆放在阿杰面前，一家人就等着他点头呢，这就让人头疼了。上一世特么连饭都吃不饱，要是老子真有什么背景，至于过得那么惨吗？李清洁刚想张嘴说出事情，就感觉桌子底下的脚被碰了一下，根据方向判断，正是坐在旁边的于丽。不是，这娘们又要干啥？这可是在她男人家啊！于丽低着脑袋，装什么也没发生过。刚才怕李清洁一口回绝，自己竟然脑子一抽，用脚蹭了蹭阿杰的小脚，不过好在有效。这样吧，严叔，你先把钱收起来。你也知道，现在不管哪儿的工作都是紧俏货，更何况是钢铁厂。这段时间我帮你们留意，要是厂里有空缺的话，我第一时间跟你说，到时候运作一下，弄个临时工估计问题不大。李清洁诚恳地说了个谎，赶紧起身告辞了，主要是啥也没吃到，回去得好好补补。爸，你说那小子真的愿意帮忙吗？听天由命吧，至少那小子真的有门路。这段时间你就和他慢慢处，关系要是好了起来，说不定不花钱就能把事办成了。严守存也是真敢想，就严谢成这德行，还能跟人家李清洁处成过命交情吗？放心吧，爸，这件事包在我身上。听到父子俩的谈话，于丽不由得撇了撇嘴，就这清汤寡水的一顿饭，还有兑了水的勾兑酒，就想请人办事，这家人还真是敢想啊。兄弟，那严老寇拜托你什么事啊？说让我给介绍个工作，还说事成之后给个200块钱，我哪有这个本事啊？哼，这严老寇倒是打的一手好算盘啊！咱这厂可是国营单位，哪怕是个临时工也得500啊！这严老头心可真黑啊！算了，这事我也没放心上，过段时间随便找个理由搪塞下就行了。鉴于咱们科最近这段时间的优秀表现，特别是李清洁和兰桂如，经过厂里领导批准，今天晚上咱们老四羊涮肉馆聚餐，好好吃他一顿。既然这样，陈科长，我顺带把我儿子带上，给大家伙认识认识。周卫国马上就要退休了，趁早让儿子来见见人，以后好接这个班。当然行，大家都可以带一位家属过来，晚上6点谁要迟到了自罚3杯啊。我晚上带谁好呢？抠门公公为了一口涮羊肉，竟然把儿媳放上了人家的车，还美其名曰不浪费资源，却不知差点把儿媳推向了深渊。咋样，媳妇？那小子回来没？于丽刚才把缝制好的窗帘给阿杰送了过去，没几分钟就红着脸回来了，还掏出了1块钱。其实阿杰给的是2块，于丽偷偷藏了一半。那小子倒是大方，给钱这么爽快。这算什么呀？人家一会单位请吃涮羊肉，而且还可以带一位家属。看着自己男人没出息的样子，于丽都懒得吐槽。那小子家里人都没在4、9成，那这个名额岂不是浪费了？于丽，你不是帮他缝这缝那的，你去说说看，能不能给你也带上？爸，这不好吧？严谢成虽然也爱占便宜，但这种聚餐都是带家属的，让李清洁把自己媳妇带去像什么话？这有什么不好的？既然不让小丽去也成，你拿钱带小丽去吃涮羊肉。要不是怕丢人，严守存都想跟着李清洁去蹭顿肉吃。瞧爸说的，我哪有这个钱啊？爸，这不太好意思吧？人家李清洁都没提这事。这种事人家肯定不会提，看在你帮他缝窗帘的份上，咱自己主动提他肯定不会拒绝，反正又不花他的钱。快去快去，一会儿那小子出去就来不及了。好好好，我这就去。爸，那我骑一下你那自行车，都跟着蹭饭了，总不好意思再蹭人家自行车吧？小丽呀，不是爸不借你，你也知道咱家那自行车用不了几年了，肯定要顾惜着用。李清洁那小子不会那么小气的，他那辆凤凰牌结实。于丽也是服了这个严老抠了，哪有把自家儿媳往人家自行车上推的道理？快去吧，说不定人都已经出院门了。于丽打扮了一下，漂漂亮亮的出门了，留下严谢成原地凌乱。我媳妇就这么打扮的水灵灵的，跟别的男人出去吃饭了。李清洁，咋了姐？你这是有事？你这是去哪儿啊？把姐也带上呗。于丽想着是先坐上车再说，有啥路上可以慢慢商量，到时候李清洁也不好意思撵她吧。也行，那姐你上车。时间有点赶，抓紧了啊！我骑快一点。李清洁也不废话，迟到了要罚酒3杯的，脚踏板都蹬出风声来。当然，时不时遇到一些坑坑洼洼的，也不忘了来个急刹什么的，整得于丽脸色微红，甚至还有些享受。对了，姐，你这是要去哪？你说个地方，我先给你送过去。你要去哪，姐就去哪，咋不行啊？李清洁这才反应过来，感情这小媳妇是想蹭她的涮羊肉，只是不好意思说明。那必须行啊，姐，咱一起去吃涮羊肉。不过姐我没别的意思啊，严谢成他能让你跟我出来吃饭吗？他敢多说2句试试，是我公公说让我来找你的。听于丽这么一说，李清洁也不奇怪了，严老抠也不是第一次做这种逆天的事了。
不好意思啊，陈科长，住的有点远，赶过来慢了些，一会儿我自罚3盘肉啊。你小子既然在外面就叫我陈哥就行，这是弟妹吧？于丽刚进来，陈科长一双贼眼就盯上了。这种漂亮年轻的小媳妇，可比兰桂如有意思多了。陈哥，你想错了，这是和我一个院里的姐，没啥事干带过来蹭咱一顿涮羊肉。哦，没事，咱都懂，都懂。饱餐一顿后，阿杰载着于丽回了四合院，望其实早就在门口守着了。完璧归赵，那谢陈哥，我先回了啊。李清洁懒得跟他废话，交代一句，直接回了屋。不就是吃个涮羊肉吗？怎么回来这么晚？要不是闻见媳妇身上有羊肉的香味，严谢成怕是当场就暴走了。才出去多少会？要是你去吃涮羊肉，怕是3个小时也别出羊肉馆。媳妇，你可别多想，这不是担心你吗？毕竟外面这么冷，不是？吃那么多羊肉怎么可能冷？早点回去睡吧，肚子有点撑得慌。对了，媳妇，刚才你跟着李清洁去吃肉，就没碰上大领导吗？有倒是有，而且还是个科长。科长？那你搭上话没有？要是有了往来，你男人的工作就不愁了。哪尼？你觉得我会跟人家说什么话？还是说严谢成？你想让我去投怀送抱啊？于丽气不打一处来，说起那个陈科长，她敢肯定，只要自己主动点，还真能给自家男人谋份工作。不过他不是这种人啊，要是李清洁那样的，他倒是会考虑下。柱子哥，昨天咋样啊？嗨，兄弟你可别提了，那饭和秦怀茹送是送过来，可连句招呼都没打，人就跑了。好事多磨啊，慢慢来啊。这样吧，兄弟，你看能不能把秦怀茹叫上，跟咱一起吃个饭？哥们在私底下单独请你3次。傻柱没别的想法，就是想在秦怀茹面前展示下厨艺，说不准就抱得美人归了呢。行吧，柱子哥，那就这个休息日晚上。不过我多叫点人，想让人家单独跟你吃饭，那不可能。只要能把秦怀茹叫到咱屋吃个饭，其他都是小事，人多几个怕啥？咱1个月37.5块，不是吹的。得嘞，柱子哥，周日你就瞧好吧。李清洁去厂里点了卯，刚打算回李家村去看媳妇，就被陈科长拦住了。阿杰啊，这是要下乡采购吗？对啊，科长，在办公室里也没什么忙的。工作上进是好事，但也要注意劳逸结合嘛。这个周末有没有时间？咱们去什刹海甩2杆。行啊，科长，我这个周末正打算去呢，前2天有点忙，早就手痒了。那咱可就约好了，记得到时候把你那个院里的于姐叫上呗，人多热闹不是？陈科长随意的一句话，反而暴露了真实的目的。科长，我那于姐可是有家室的人，昨天晚上一起出来吃涮羊肉也是巧合，就这么平白带出来，人家男人肯定也不答应。好小伙就要自己想办法克服困难嘛，周末等你的好消息。好了，快去忙吧。阿杰撇了撇嘴，骑上自行车一溜烟走了。杰哥，你听说了吗？秦家沟那边出事了，有户养羊的人家遭狼了，有没有兴趣跟哥几个去秦家沟打狼啊？到时候咱弄个狼皮褥子啥的，冬天睡觉也舒服。什么？咱这林子里还有狼呢？怎么没有？林子里连熊瞎子都有，更别说狼了。只不过这畜生狡猾的紧，有点风吹草动就溜了。估计现在是天冷了，他们也想吃点羊肉，补点肥膘过冬。叫上首山歌没？正准备去呢，天黑了咱们一起过去。我爸说那些畜生昨天晚上尝了甜头，今晚可能还会再来，这次就不需要进山了，在秦家沟守着就行。那就这么说好了，晚上老位置不见不散。不巧不成书，几人刚到秦家沟，就见到了秦金如父女俩。原来遭狼的养羊户就是他们家，这次损失可不小。要是没人帮扶的话，估计一家人过冬都难了。得知消息的秦怀茹也心急如焚，全家都指着他能帮点忙，可自己的苦只有自己知道。妈，我求你了，借给我20块，我家里的亲戚遭了灾，没有这20块钱，冬天就活不下去了。知道贾章是不好对付，秦怀茹也不敢多要。要钱1分没有，要不你把我这条命拿去。妈，我求你了，有为的抚恤金不是有500块钱吗？你就发发好心，拿出来20就行。你也知道那是有为的抚恤金，难道我把儿子养这么大容易吗？我现在老了干不动了，那是我未来的保障，哪怕是说破天那钱也不能动。再说那是你家的亲戚，跟我有什么关系？妈，算儿媳求你了，等工资发下来，第一时间还给你。咋的？你以为拿工资发下来是你的？那是我儿子的工作，只是让你接替下来，知道吗？工作你也落着了，你还想要工资？凭啥好事就全轮到你头上？等发了工资全部交上来，听到没？要是少了1分钱，看我怎么收拾你！见贾章是完全不讲道理，秦怀茹捂着脸躲了出去，刚好撞进了傻猪的怀里。秦家沟养殖户家遭了狼，李守山等人半夜守草带狼，没想到却被女孩的一声惊呼搅了局。秦怀茹出来本来是想找李清洁的，毕竟他才是自己真正的男人，可没想到刚出门就撞到了傻猪。妹子，你有啥事跟哥说呗，哥肯定给你解决。很明显，刚才屋里的一幕都被这个男人瞧见了。至于找他借钱，秦怀茹根本就没考虑过。他手上的那2盒子肉，但凡进了贾章氏手里，就别想再留出点油来。这也是秦怀茹一直不搭理傻猪的原因，甚至还有点讨厌他。而秦怀茹一直惦记着的李清洁，此刻正趴在草垛里，等着狼群送货上门呢。此时天色已经完全暗下来了，颇有伸手不见五指的感觉。突然一阵脚步声响起。谁在呢？别紧张，是我老秦。
秦福带着女儿秦金如走了过来，手里还提着茶壶之类的。别出声，赶紧过来！李守山一把抓起汉阳造，死死盯着二人身后。不远处，一群恶狼已经缓缓靠近。父女二人强忍着内心的恐惧，咬着牙躲进了草垛。可秦金如不知道是太过害怕还是怎么，腿肚子突然不听使唤了，一下子扑到了旁边的阿杰身上，一声尖叫划破夜空，瞬间引起了狼群的警惕。给我打！秦金如会坏事。李守山抬枪就射，身旁的李殿军也是三箭连珠，直接又哭了。李清杰反应也不慢，一把推开手中的软玉温香，抬手就是一记飞柴，人随刀影，呲溜一声窜了出去，几乎是电光火石之间，林子里响起了3两声惨叫。赶紧追！众人齐齐冲了出去，原本打算把那群狼都留下，可偏偏秦金如那一声娇嗔，彻底坏了事。死丫头，你叫唤什么？爸，我脚崴了。秦金如反应过来，也知道自己算是坏事了，委屈的眼泪不断往下流。小山哥弄死3头，其他的都跑了。阿杰呢？不知道啊，刚才还在呢。这头就是他用柴刀砍死的。这小子该不会一个人去追狼群了吧？建军，快去找找。不用了，守山哥，我没事。你这家伙真是要肉不要命了！万一狼群没走，你还能独占群狼怎么的？刚刚冲动了，这不跑半道就回来了吗？李清杰傻傻一笑，系统强化过的身体可不是吹的。他刚刚上去逮到一头活的，好像还是头狼王，被他锤了个半死扔空间里了，而他丝毫没有察觉到，之前从山洞里找到的玉佩正对着狼头冒白烟呢。把这些带回去处理吧，注意别把皮子弄破了。这群畜生狡猾的紧，今天吃了这么大个亏，恐怕短时间内是不会下林子了。刚才要不是那丫头叫了一声，李守山有信心自己就放倒2头来。守山，真是谢谢你了。秦叔，你跟我还客气啥呢？刚才那狼群满打满算也就6、7只成年公狼，一下子损失了3头，想来短时间不会来骚扰你们了，你就安心过年吧。至于金如妹子，你也别怪她了，毕竟是女儿家。自从秦怀如进了城，秦金如就成了秦家沟的钩花，就连李守山都忍不住想在人面前露露脸。金如，快给你这几位哥哥拿碗倒热水喝，暖暖身子啊。不用了，秦叔，家里人还在等着呢，要是回去晚了平白担心，下次一定留下，这次就先走了。对了，阿杰，兜里有钱没？借我5块钱。李守山一开口，阿杰就知道他在想啥。守山哥，这是我一片心意，说姐不是打我脸吗？从兜里掏了一张大团结，直接递给守山。10块钱对他来说根本不算什么，单是这张狼皮就远远不止10块了。金如妹子，天黑你也别送了，赶紧回去吧。李守山把钱塞给了秦金如，然后带着兄弟们走了。小丫头看得清楚，这钱是李清杰掏的。妈呀，10块钱！说实话，这还是他头一回见这么多钱呢。还记得当初姐姐说他不是好人，可现在看来，明明他才是最好的人。回村后，李清杰没有直接回去，而是转了个弯，又绕进了山里。有了搜寻功能加持，根本不用担心遇到危险。很快他就到了那个藏宝的山洞，把他从空间里放了出来。原本还怕他反抗，特意把柴刀拿在手上，没想到这货出来后，直接趴在了地上，好像有些害怕，又有些撒娇的样子。拜托，你可是狼王，你的桀骜不驯啊，能不能恢复一下？狼王好像有些听懂了，慢慢站起身来，做了个前腿弯曲的动作，明显是臣服的意思。我去，你这是什么心态？被我打了一顿，就这么臣服了吗？狼王用头蹭了蹭他的腿，摆出一副娇羞的模样，肚子里传出一阵咕噜的声响。你小子原来是饿了。阿杰笑了笑，从空间里拿出一只烧鸭，这年头舍得用烧鸭来喂狗，呸呸，喂狼的。李清杰算是头一个了吧？以后就叫你二哈吧。今天先住在这里，等我回去安顿好了，再把你接到家里去，别把我媳妇给吓到了。李清杰不怕他跑掉，按照刚才二哈的尿性，肯定是系统又使了什么坏。普通的狼哪有这么灵性的？回去安慰了一下西月、西雪2姐妹，又把二哈的事情交代了几声，就搂着小媳妇休息了。第二天一早，李清杰照旧出了门，去厂里点铆，前脚刚走，隔壁3个愣头青就冒了出来。那小子走了，咱们赶紧上山。自从分了一块银砖之后，他们的心思就没停过，报复人家没这本事，只能想着再去那个洞里找找，看还有没有宝贝。在厂里摸了一天鱼，刚回4合院就被傻猪堵上了，还把昨晚撞到秦怀如的事说了一遍，加上阿杰昨晚的经历，就把整件事猜了个七七八八。你说我要帮他，他为啥就不肯接受呢？晚了啊，柱子哥，要我是你，就不惜的问，直接拿20块钱塞他手里，他能拒绝吗？听李清杰这么一说，傻猪后悔的想给自己2嘴巴子。对了，兄弟，你说晚了是啥意思？李清杰又把打狼给钱的事说了一遍，听完之后，傻猪直接蔫了，自己算是彻底没戏了。没事，柱子哥，咱还有机会，这个周末你就只需要拿出自己的手艺就行。兄弟，那我的幸福生活可就靠你了。两人正聊着呢，就见刘广天匆匆忙忙的跑了出来。杰哥，珠子哥，我出去一趟。这小子像是做了亏心事一样，卷着肩膀，腰都不敢抬。你小子偷人家牛了，说话都说不明白。这2小子还真是稀泥扶不上墙啊。自打上次跟阿杰进山搞到肉之后，刘广福也不见人了，即便是见了面，也就打个招呼。得了吧，柱子哥，咱也不指望这2小子对咱报什么恩。李清杰刚回屋子，于丽就抱着做好的被子走了进来。这是上次做完窗帘之后，阿杰又给他派的活。不过一大包的棉花被自家男人克扣了1/3，于丽显然有些不好意思。接过被子的时候，李清杰就知道了自己买了多少棉花，心里有数。这严守存家还真是奇葩，什么事都干得出来。看来一会儿得好好敲打一下。
姐，你先别走，这2根香血肠拿回去尝尝。不用不用，姐都拿你的钱了，怎么还好意思再拿你东西呢？看着阿姐手上的东西，说实话，于丽脸上都臊得慌。人家给的工钱是市场价的好几倍，就这自家男人还好意思克口东西？客气啥啊姐，你帮我这么大一个忙，更何况咱以后都住一个院，免不了要打交道的。这次大方一点，下次请你帮忙也不至于不好意思。为于丽消耗物资，翻倍奖励20根香血肠。行，那姐就先回去啦。等等，我还有些话要说明白了。姐，你也知道我不是小气的人，关键是这次的事做得太不地道了啊！李清洁开门见山，于丽心里也不再抱任何的侥幸。很明显，偷棉花的事人家已经发现了。阿杰，是姐对不住你，我家那男人说自己冬天没个棉裤啥的，所以被褥子里面少塞了棉花，留下来给自己做了个棉裤。姐现在回去就把那棉裤拆了，一会儿给你拿过来。说这些的时候，于丽眼都红了，不是为别的，主要是委屈和心酸。姐，你先别急，听我说完啊，我也没别的意思，那点棉花对我来说也不算什么，这次就算了，你回去跟严谢成说说，以后要还是这样的话，有这样的事我就找别人帮忙了。李清洁拉着于丽的手没放，不是她小气，主要是不好好敲打一下，指不定人家以为她是冤大头了，以后好欺负。再说了，这棉花连王寡妇她都没给，凭啥让那小子划拉一小半去了？姐知道了，姐给你保证，绝对不会有下次了。那我这棉花塞少了，到了冬天会不会冷啊？到时候你可得负责给我暖被窝啊！于丽脸色登时红透了，受不住阿杰的调侃，一咬牙瓢了一句：冬天你要是真冷了，姐来给你暖被窝。于丽满脸通红的走了。这会儿秦怀茹才刚从厂里回来，傻猪一早就等着了，一脸殷勤的把盒饭递给贾张氏。秦怀茹好像没看到一样，目光始终盯着李清洁家门上。妈，我去找李清洁一趟。秦怀茹也没有解释，贾张氏自然是知道他去借钱的，不管他找谁借，反正别找自己借就行了。可是傻猪被整懵了，自己主动提供帮助他不要，反而主动去找李清洁，是咋个事？媳妇，这是咋了？这是谁惹你生气了？于丽气冲冲的哼了一声，一屁股坐在了凳子上，也不说话。这克扣棉花的主意，爷俩都有份，现在反倒一副不知情的模样，恶心死了。咋生这么大气呢？跟你男人说说，手里拿了啥好东西啊？快让你男人看看。你说说你，人家都知道了，你让我的脸面以后往哪搁啊？不会吧，媳妇儿，那小子有没有说过让咱把棉花还回去啊？果然，严谢成没有让他最失望，只有更失望。于丽仿佛耗尽了最后的力气一样，回了一句没有。那就好，那就好，我就说嘛，那小子那么大方，应该不会在乎这点棉花的。这是一回事吗？严谢成，你让我怎么说你好？你知不知道刚才在人家屋里，李清洁怎么说的？你让我的脸往哪里搁？看到严谢成居然还庆幸，蔫了的于丽一下子就上头了，抓着男人一阵削。你是过来借钱的吧？你表妹秦静茹的事儿我知道了，我昨天晚上也在场。俏寡妇拘谨的坐在阿杰家里，手里还端着杯麦乳精。相比之下，于丽就放得开多了。静茹求到我爸那里，我爸没钱就找到我，贾有为的抚恤金全被他娘拿去了，我才上了几天班，没有工资。他娘还说那工资1分钱也不给我。说到最后，秦怀茹都哭出了声来，一副我见犹怜的样子，差点把咱杰哥的魂给勾。别着急，我临走的时候给了10块钱。秦怀茹还以为自己听错了呢。后来李清洁把昨晚的事复述了一遍，心里才没那么慌了。那谢谢你了，我没什么事，先走了。主要矛盾解决后，次要矛盾自然就浮了起来。要不是出了这档子事，秦怀茹实在不想跟阿杰扯上任何关系。你确定不借钱吗？是不是很奇怪？我为什么还把你叫住？那10块钱是我和守山哥给的，跟你可没有关系。家里人都求到你头上了，你要是拿不出钱来，该怎么回去交差呢？这时候的秦怀茹还是很单纯的，什么心思都写在脸上。至于为什么活成了白莲花，还不是被生活步步紧逼的。我能不能借我20块钱？我攒到够了，一定还你。拿去吧，不着急，有钱了再慢慢还。当然，李清洁这钱可不是白借的，只不过想测试下系统，看能不能多个刷奖励的工具人。我一定会还给你的，一定。要知道秦怀茹在乡下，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目光再次落在男人身上，仿佛跟以前不一样了。不着急。对了，既然我帮你一个忙，那你也帮我一个忙呗。秦怀茹郑重的把钱收好，等着李清洁提要求，他就知道这钱不好拿的。这个星期天有没有时间？休息日我想把钱送回去，估计第2天早上坐班车回来上班。这样吧，过几天我估计要回村里一趟，我帮你把钱捎回去。星期天晚上跟我去柱子哥家吃顿饭。啥？吃饭？你也不用觉得尴尬，到时候我会把院里的年轻人都叫上，就简单的吃个饭。秦怀茹想了想之后，点了点头，又把20块钱还给了李清洁，把家里的位置说清楚后就走了。李清洁就纳闷了，怎么系统提示音没响呢？上次一颗大白兔不就响了吗？兄弟，他怎么过来找你了？傻柱刚才在外面等得心急如焚，见人走了，立马就冲了进来。着啥急啊，柱子哥，你也猜到了，不就是借钱呗？不是，哥们这么主动，为啥不找我来见呢？还好知道李清洁已经结婚了，不然傻柱还真觉着自己没胜算。可能我跟他认识吧，柱子哥，我以前没跟你说过吗？我们村跟他们村就隔了一条河，再加上昨晚。要不这样吧，兄弟，这20块就当是我借的，到时候让他慢慢还我，你看成不？柱子哥，你觉得借钱是个有面子的事吗？
这么跟你说吧，我们邻村的在家上认识，所以人家好意思过来借钱。但是你呢，这段时间攻势那么猛烈，人家又不傻，一个好女孩子怎么会向自己的追求者借呢？更何况人家刚没了男人，怎么可能跟你这种大小伙子产生接触？哦，对啊，那她肯定是个好女孩。放心吧，星期天的事她答应了，你就准备好你的手艺吧。还得是你啊，兄弟，时时刻刻都想着哥们。走了，趁这会功夫再研究2道菜去。第二天一早，李清洁又骑着车回了村，顺道把秦怀茹的钱送了过去，这才心心念念的回了家。三姐妹正在吃中饭呢，是不是知道我要回来？中午吃的这么丰盛啊！哎呦，王姐，怎么几天没见，你这皮肤变得这么好了？自从产生羁绊之后，王秀丽在2姐妹面前都不太敢跟阿杰说话。那还得多谢西月妹子，擦脸油也给我分了点。阿杰，你不会介意吧？当然不介意了，用完再买就是了。对了，阿杰，李婶家的二儿子被山上熊瞎子咬断了腿，我看他可怜，借了10块钱给他。啥？李家那3个又进山了？阿杰立马就猜了出来，肯定是那3个玩意儿不死心，又去了上回那个山洞。等等，我不是把二哈放里头的吗？该不会是……李清洁不露声色，这小子落到如今这田地也是活该，谁让他偷看自家秀丽的？说到王秀丽，吃完午饭之后，有意无意的提了一下上次给他介绍对象的亲戚，说今天要过来，然后拉着豆丁就走了。阿杰，你是不是觉着王姐也很漂亮？反正你已经把姐姐肩挑了，也不差一个王姐，是不？哎，你个死丫头，胡说什么呢？媳妇，你说啥呢？王姐跟吸血的情况又不一样。再说我都已经有你们了，心里哪有那么多乱七八糟的想法？再说这种事，人家王姐肯定也不答应啊。那要是王姐答应你，就会同意呗。李清洁知道2姐妹是闹着玩的，交代了2声就往山里去了，得去看看二哈怎么样了。媒婆带人上门逼婚王寡妇，心思歹毒，居然还想用药。李清洁刚出门，就看到王寡妇家门口站了2个人，一个是陌生大婶，估计是王秀丽的婶子，另一个是杵个拐杖的马脸男子，长得干干巴巴、麻麻赖赖的，让人看了就有一种冲动。妈蛋，大主意打到老子女人身上来了，盘他！秀丽，你快把门打开呀，出来看看，你婶子今天把谁给带过来了？王红梅之所以这么上心，主要是人家钱给的足，哪怕王秀丽拒绝过1次了，这次还是带人来了。反正对她也是好事，这次要是还不答应，那只能上点手段了，也不知道老花头那瓶药管不管用。婶子，我真的不需要，你快把人带回去吧。上次你拿过来的东西，我已经换成钱都给你了，以后这种事你不要再提了。秀丽呀，你听婶子说，要不把门先打开呢，不然婶子今天可就赖你家门口不走了。婶子，算我求你了，强扭的瓜也不甜不是？我真的没这个想法，你去找别人吧。你这丫头，既然你不讲情面，那老婆子也顾不得那许多了。王婶子从裤兜里掏出一瓶药，往手上撒了点，示意瘸子踹门。只要这一手舞上去，那丫头想不从都不行了。到时候等你煮成了饭，啥都好说。这么下作的招数，亏你这死老婆子想得出来，自己享受去吧。李清洁抓起王婶的手，往她脸上抹了一把。瘸子刚想上来帮忙，就被李清洁一脚踹倒。你居然敢打人！来人啊！救命啊！打死人了！药性还没发作，王婶子还没意识到问题所在，一声呼唤之后，果然看到一群人风风火火的赶来，领头的是李守山，身后全是村里的猎户。然而比他们更快的是一头堵车大脚的狼王。阿杰，快闪开！这畜生凶狠的紧，李壮的腿说不定就是他咬断的。李守山抬枪就要打，李建军也是弯弓搭箭，做好了战斗姿态。守山哥别开枪，这狼是我养的。猎户们忙吧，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就见狼王欢快的走到李清洁面前，娇羞的用头蹭了蹭他的腿。至于身旁的王婶2人，已经吓得缠在了一块，身下一片湿哒哒的。狼，妈呀，是狼！救命！李清洁冷冷的扫了2人一眼，还不快滚！再敢来我们村里害人，信不信我让二哈吃了你们？王婶2人互相搀扶着爬了起来，刚想逃走，就感觉身子一软。原来2人纠缠的时候，不知怎么把药瓶子打翻了，粉末洒了2人一身。瘸子登时上头了，也顾不上杵拐子，背起同样浑身燥热的王婶，朝着村口的玉米地疯狂的跑去。阿杰，这是发生了啥？他俩咋了？李清洁笑了笑，捡起地上的药瓶子，悄悄塞进裤兜。没事，估计是冬天快到了，春天也就不远了。对了，守山哥，你们这是咋回事？追我家二哈干啥？二哈，你是说这狼？杰哥，这狼真是你养的？平时咋没在村里见着呢？这家伙被我训了有段时间了，我怕他野性难驯，吓到村里人，就养在山上了。抽空就会去训一下。你们是怎么遇上的？还不是李婶家的2儿子偷偷上山被熊瞎子咬断了腿，那老婆子去求我爹帮他报仇，我爹面子上过不去，就让咱哥几个上山看看。刚好在山洞里遇见了他，一路追赶着就进村了。我说这狼怎么敢往村子里钻呢？合着是你小子养的？这边说着说着，就见李家兄弟抬着老2走了出来，哥仨在旁边听了老大会了。李清洁，原来这狼是你养的，赔钱。赔什么钱？你养的狼咬断了我2弟的腿，他这辈子都毁了，你得赔。
李强，你小子不要胡搅蛮缠！你们回来的时候明明说是被熊瞎子咬的，现在怎么又说是狼咬的？我看你们就是耍无赖，想碰瓷是吧？信不信小爷一箭3雕啊？李建军，有本事你就来，反正老子现在是个废人了，你以为老子会怕你吗？守山哥，你可是村长的儿子，你可要给我们做主啊！建军，别冲动。守山哥，他们明白了是耍无赖。我倒是想知道你们想要我赔多少钱？2000块，还有每个月要给我家老二20块营养费，直到他能下地为止。就是，要是我以后站不起来了，那你就得养我一辈子，谁让你养这畜生害人呢？还有，我以后这样肯定不好讨媳妇呢。你要让林希雪嫁过来照顾我，当然嫁给我大哥也行。哼，我嫁你老爷的罗圈腿！二哈，给我咬死这3个瘪犊子玩意儿！二哈闻言眼神一变，瞬间展现出攻击姿态，李强3人瞬间蔫了，要真被这狼王咬上一口，哪还有命啊？杰哥，你这狼居然能听懂你的话！李建军眼里满是羡慕，李守山此时也是双眼放光，死死盯着二哈不放。要知道猎人眼里有头猎犬是多么幸运的事情，何况是这么大一头狼王啊！那是，他们不是说腿是我家二哈咬断的吗？那就让二哈上去再咬一个，咱比比伤口，不就知道是不是了？不就是2000块钱吗？老子赔得起！话音刚落，二哈配合的发出一声低吼，李强彻底怕了，这狼王的厉害他可是见识过的，那可是能和熊瞎子打一架的玩意儿啊！别，我们弄错了，我们开玩笑呢。其实我们哥几个是出来道谢的。道谢？道什么谢？谢我家二哈咬断你家二弟的狗腿吗？不，都是误会。我二弟的腿确实是被熊瞎子咬的，要不是这狼王帮忙赶走熊瞎子，他怕是命都保不住了。是啊，谢谢杰哥的救命之恩。哼，你们这几个混账，断腿的事也能拿来开玩笑的吗？回去跟你老娘说清楚，你们这事咱们兄弟还就不管了。阿杰，这就是你说的那头狼吗？这么大啊！二哈的事之前就跟二女解释过，不过显然还是有些害怕，毕竟这可是狼啊！王秀丽在门缝里看了这么久，终于还是鼓足勇气走了出来。阿杰，今天的事谢谢你了。王姐，大家都是邻居，不用这么客气的。同为女人，林希雪还是能和王寡妇共情的。几人说笑了一会，也彻底放下了对二哈的戒心。以后我不在的时候，你可要保护好他们，知道吗？二哈懂事的点了点头，又娇羞的蹭了蹭希雪这个女主人，也算是提前拜了码头。好了，我先进城了，明天休息日，我约了领导去什刹海钓鱼呢。李清杰告别了3女，骑车回了4合院。这回天都黑了，不到一会儿，就见于丽脸色红润的跟了进来。于姐，你咋来了？你先坐，我给你冲杯麦乳精。不用麻烦了，姐过来就是想问问你有啥需要帮忙的没？不需要工钱。主要是上回自家男人做事不地道，于丽总感觉自己心里不舒坦。姐，上次的事情已经过去了，你也不用有啥心理负担的。不过还真有一个小忙，想要请你帮忙。明天晚上柱子哥请院里的年轻人一起吃个饭，到时候姐你带着严谢成一起来。于丽还以为帮多大的忙呢，结果居然是一起蹭饭，当即就答应了。媳妇儿，那小子咋说？还有没有啥要请咱帮忙的？你说呢？你不一直在外面守着吗？我总共才进去几分钟。可惜了。谢成，明天是休息日，咱也跟爸一起去什刹海呗，天天待家里也无聊。行啊，媳妇，关键是明天得借个自行车，要是跑过去，得把咱俩的腿跑细了。要不你去找李清洁借吧，你帮他那么大的忙，他应该不会拒绝的。再说了，他那个自行车不仅结实还漂亮，咱骑出去也有面不是？人家明天早上肯定跟爸一起去，要不去借一大爷的吧？说的也是，明早看吧，不就是去什刹海吗？你男人肯定带你去。为了多分几条鱼，严守存竟然把自家儿媳塞到别人怀里，严谢成家。第二天一早，于丽幽怨的看着自家男人，事又办砸了。你俩干啥？没啥急事，就等我回来再说。爸，你把我和小丽也带上，反正休息日也没啥事，天天窝在院里，脑子都快发霉了。那咋不行？不过你们自己想办法过去啊，位置就在什刹海。我和阿杰先走了。别啊，爸，你把于丽带上呗，然后阿杰带我，人多热闹不是？李清洁撇了撇嘴没说话。这严谢成脸皮倒是挺厚的，两嘴皮一碰就让人带他过去。不过他知道严守存肯定不会同意的。谢成啊，你也知道，不是爸不想带你们，咱家这个自行车骑好几年了，要是把它给压坏了，咱家可没现钱重新置办一辆。阿杰，咱爷俩先去，免得一会儿没啥好位置了。说完推着车就往外走，李清洁也跟着走了。严谢成，你就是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混蛋，你说我要你这个男人有什么用？严谢成也急得团团转，突然眼睛一亮，要不媳妇儿你跟着去吧，我在家等你好消息。于丽被他这一句整懵了，还有这种好事啊？媳妇儿你快跟上，再不跟上他们就走了。爸，你等会就让小丽跟你们去玩，我就不去了。严守存没有搭理他，反正不坐自己的自行车，咋地都成。阿杰，那就麻烦你了。小事严叔，咱赶紧出发吧，免得一会儿地方让人占了。听阿杰这么一说，严守存急了。阿杰，
要不言叔先走一步，你带小丽来的慢，叔先去帮你占座啊。说完头也不回，一溜烟的骑车跑了。至于自家儿媳坐人家自行车，大白天的也整不出什么龌龊事来。于姐呐，你可坐稳了，咱也提点速，早点赶到什刹海。于丽乖巧的坐好，用手环保住李清洁的细腰。现在你也心想事成了，一会儿去什刹海钓到大鱼，不给姐分2条，姐可不依你。两人一路有说有笑的骑着，突然路边出现一道人影，于丽连忙把脑袋埋到李清洁背上，感受到身后柔软的心跳。李清洁顺着目光看了过去，一个长得和于丽有几分相似的女孩正站在路边。直到2人过去5、6分钟，于丽才把头抬起来。咋了姐？刚才那漂亮姑娘应该是你什么人吧？那个是我妹妹，怎么办？什么怎么办？亲妹妹啊？对，也不知道刚才认出我来没，都怪你。姐，咱俩不是纯洁的邻里关系吗？更何况还是你男人让你坐我自行车的。哼，就怪你，一会儿不多给我几条鱼，别想以后让姐坐你自行车后座。李清洁笑了笑不吭声，这不是上赶着让自己刷奖励吗？脚下一阵疾风，继续他的急刹享受大法起来。钓鱼的经过那是相当舒畅的，身边还带个钓鱼小妹，这简直就是每个钓鱼佬梦寐以求的待遇啊！差不多2个小时，李清洁就爆呼了。旁边空军的严守存虽然没钓到，但嘴角的笑那可是一点都不少。自家儿子总算干了件聪明事，让儿媳妇跟过来，一会儿不得多分几条鱼吗？果然，临走的时候，阿杰用草绳给于丽窜了5条鱼，最小的那条都有他胳膊长。严守存看着乐坏了，没想到阿杰又串了3条，递到了自己手上。这，阿杰，你这让叔怎么好意思呢？不能每次都占你便宜不是？严叔你也甭客气了，一会儿还得麻烦你帮我把鱼驮回去呢，我这后座也没位置啊。应该的，应该的。这会儿严守存倒不怕伤自行车了，哪个钓鱼佬没点虚荣心啊？回院的路上那脚踏都快被他踩飞了。为于丽消耗物资，翻倍奖励20条大鱼。柱子哥，快来看看我带啥过来了。哎呦，兄弟，你这是在哪弄的这么大鱼啊？我前段时间去市场瞟了2眼，都没看到呢。今天上午在什刹海钓的，特意拿过来让柱子哥施展下手艺。兄弟，你是懂我的，今晚保证让你满意。爸，我想着下午回娘家一趟，这几条鱼就让我带过去吧。于丽刚开口，严守存的脸色就阴沉了下来。怎么，那5条鱼你打算全部都拿去啊？于丽知道自己有点过分了，又分了2条给自己公公。爸，那下午我有事要出去一趟，一会儿你自己想办法吧。严守存知道他想借自行车，可这宝贝怎么能给儿媳使？于丽那叫一个气啊！你不借不借呗，老娘去找李清洁去，她那自行车又大又漂亮。至于严谢成，于丽那是看都没看一眼，带回娘家是更不可能了。二姐，姐求你个事行吗？咋了姐？姐今天下午想回趟娘家，不知道你自行车方不方便？说实话，于丽都觉着自己有点厚脸皮了，在人家这里都占了多少便宜了。你放心，姐也不白借你自行车，你要是平时有啥脏衣服、脏鞋子啥的，你跟姐吱一声，姐帮你洗。姐，你都这么说了，那还有啥不行的？你放心拿去骑呗。单从刷奖励的工具人来说，李清洁就没有理由拒绝他。可在于丽眼中看来，这男人也太豪爽了些吧？你看看自家公公。阿姐，姐谢谢你，你把身上的衣服脱下来，姐给你洗完再回娘家。姐，你别着急，衣服就先不洗了，你把这带上吧，回去也有面儿不是？红糖还是2斤？不，二姐，姐已经欠你太多了，这东西太过珍贵了，姐不敢要。那没法比，红糖这玩意儿不说值不值钱了，平常老百姓连见都见不到。姐，你跟我客气啥啊？我这又不是给你的，是给家里2老的。这小子一句话，直接把大姐姐整破防了。自己成家这么久，自家男人连根毛都没让带回家过。这个一刻，后悔嫁给严谢成的情绪到达了顶峰。只有李清洁这样的，才像自家男人啊！哭啥啊？姐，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欺负你了呢。那姐先回去了，衣服以后再给你洗。于丽前脚刚走，4个院里面又闹腾了起来。刘广天拿着把菜刀追着后院的李卫兵就砍。李卫兵，你个王八羔子，敢坑老子，老子弄死你！哦，听到外面乒乒乓乓的，李清洁也乐得出门看热闹。广天，赶紧把刀子收起来，要是真把人伤了，你这辈子也毁了，知道吗？作为院里的管事大爷，易中天也是头大了，怎么就闹到要动刀子了呢？刘海柱，你看看你教的好儿子，拿着菜刀追着我儿子砍。老易，你给评评理，我儿子到底是做了什么伤天害理的事了，让这小子手拎着菜刀砍？刘海柱脸色阴沉，他根本不会护着自家孩子，反而沉声呵斥起来：“你个孽子，发什么疯？还不把刀放下！”刘广天双手颤抖，听到老爹的话之后，眼睛更红了。老刘，你好好说话，孩子肯定是受了委屈了。院里谁不知道广天是个好孩子？广天，你听易叔一句话，先把菜刀放下，有什么委屈你说出来，易叔给你做主。易中天好赖是个管事，这话说的中肯又靠谱。刘广天的刀哐当一声掉在地上。易叔，我心里苦啊，这李卫兵他不是人，合伙歪头的倒是坑我。傻猪费尽心思请俏寡妇吃饭，没想到却给阿杰做了嫁衣。家人们，秦怀柔的心思谁懂啊？几天前，李卫兵领着刘广天谈了个古董，说是能卖20块的宝贝。刘广天不知道是不是被老爹砸坏了脑袋，一拍屁股就把东西拿下了。靠着看病剩下来的那点钱，还有刘广福分的那些肉钱，七零八凑的搞了15块，想着一转手就能赚5块，拿着宝贝就去了进宝斋，也就是撞到阿杰和傻猪的那天。结果人家一眼就看出是赝品，刘广天天都要看了，到处找李卫兵要说法，哪知道这小子滑溜得很，一连守了好几天，直到今天下午才碰见。
李胜强，你听听，你倒是生了个好儿子，联合外面不三不四的人骗我儿子。今天要是不给我儿子一个说法，我可不依你。刘海柱，话可不是你这么说的，明明就是你儿子主动找我家卫兵的，要不是他自己贪心，我家卫兵会带他去倒腾那玩意儿吗？明明就是你儿子蠢，不读个书，净想着天上掉馅饼的好事。李胜强这一句话让刚刚恢复理智的刘广天又红温了，上去就是2拳。李卫兵见老爹被打，瞬间一杆热泪流了，跳起来就加入战斗。这边阿杰心里倒是泛起了嘀咕，这老李家说不准还真有啥宝贝。那天晚上用系统搜寻的时候，就属他家的金光最耀眼了，就是不知道他们自己清不清楚。要是有主的宝贝，倒是不好下手了。一阵思考的功夫，傻柱也将2人拉开了。刘海柱，这就是你教的好儿子，我今天就算是把事情捅到保卫处，也要给我个说法。老李啊，你先消消气，今天这事绝对给你解决个明白。哼，刘广天，你怎么能对长辈下手呢？快给你李叔道歉。还愣着干什么？道歉啊你！反了天了！原本刘广天觉得委屈，死活不肯道歉的，可偏偏最怕自家这个老爹，最后只能低下了头。好了好了，大家都别凑热闹了，该忙啥忙啥去。这么一折腾，天也黑了。何宇柱家的饭局也准备了的七七八八，就连许大棒2口子都被阿杰叫来凑数。柱子哥，这一桌好菜都什么名堂啊？还不给兄弟们介绍介绍？李清杰就像个捧哏一样，给傻柱留足了装逼的机会。许大棒是个明白人，不过也没拆台，一个劲的盯着旁边的俏寡妇看。酒后3巡，傻柱愣是没跟秦怀茹说上一句话，反倒是把身旁的严谢成和许大棒给喝高了，那叫一个气啊！柱子哥，今天就到这吧。何宇柱失落的叹了口气，知道今天算是白忙活了。兄弟，你扶他们俩回去吧，我把这摊子收拾了。阿杰，你扶谢成回去就行了，你棒子哥没怎么醉。罗小娟害怕阿杰的技术性滑倒，赶紧把许大棒子叫走了。秦怀茹见有人走了，立马拔腿就溜。李清杰笑了笑，跟于丽一起扶着严谢成走走停停的回了家，却没发现不远处一道悠悠的眼神盯着他看了半天。秦怀茹成为绑定对象，觉醒技能中医圣手入门。啥情况？柱子哥忙活了一晚上没收获，反倒是给我忙活了。系统这是要干嘛？让我转行老中医吗？第2天去单位点完卯，李清杰忙不迭的回了家，抓住媳妇的手一顿乱蹭。阿杰，你还有这本事呢？嘿嘿，跟院里的老中医学了2手。媳妇儿，你猜猜你肚子里的是男孩还是女孩？那你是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呢？阿杰叔叔，我想让西月姨生个女孩，这样长大了就跟西月姨一样漂亮，然后给我当媳妇。豆丁这一番话把屋里的人都逗笑了。阿杰，你给秀丽姐也把脉呗，这几天总感觉秀丽姐心不在焉呢。不用西月提醒，阿杰早就看出王秀丽有心事。王姐，你把手伸过来看看呗。王秀丽有些不好意思，但还是把手伸了过去。身体上没什么毛病，但内心有郁结。姐，你是有啥心事吗？其实也没什么的，西月、西雪，你俩不用为我担心。王姐，要是遇到什么麻烦，一定吭声，我和姐姐还有二姐一定尽全力帮你的。阿杰也点了点头，看来得找个机会私下里问问王秀丽了。接下来的几天，日子难得的安宁了下来。阿杰还是每天按时到场点卯。周师傅退休了，他儿子继承了岗位，2人同龄，聊起天来也多了些共同话题。听到阿杰想找人把宿舍翻修一下，周国栋立马拍拍胸脯，表示自己认识这么一个人。林叔、杰哥，我就先回去了，有什么事你们自己商量啊。林师傅你好，我是李清杰。阿杰老弟不用这么客气，江湖上都叫我把式林，老弟你叫我把式林或者老林都行。那老林我就说说我的看法啊。李清杰主要是嫌4合院的厕所脏，冬天方便的时候不方便，于是想在屋里弄个卫生间，但是厨房又不想舍弃，这样一来面积就不够了。好在老林还是有2把刷子的，很快就帮他完美的解决了问题。那咱就这么说好了，明天你就把人找好，什么时候动工你说了算。告别了把式林，李清杰正打算回4合院，就看到墙角站了个鬼鬼祟祟的人。见到李清杰过来，对方立马把手搭到了后腰上，等看清楚后，手又立马放了下来。李清杰眼睛经过系统的加持后，要比常人锐利几倍，一眼就瞅见了对方身后的那把砍刀。我去，这不4、9成吗？咋还动不动就拿刀砍人呢？找个角落把车停下，阿杰又折返了回去，远远的就看到那人举着砍刀追着个老头砍，没想到这老头居然还是个熟人。李清杰二话不说，开口就是一脚，然后一个箭步冲上去，卸了对方的兵刃。大叔，你没事吧？老头正是之前在什刹海给李清杰送鱼护的那位。谢谢小伙子。是你，别是我是你了，胳膊还流着血呢。不碍事，这点小伤不打紧。说话的功夫，一辆4轮子就开了过来，车上哗啦啦下来4个人，3两下就把行凶的人给按住，拖到一边打去了。领导，您没事吧？不碍事。对了，小伙子，今天出了这么个意外，还真是谢谢你了。麻烦你留个地址和联系方式。这一出把阿杰都整懵了，合着自己随意出手救的人，竟然是个神秘大佬啊！那个领导，我这救人不是为了报恩，是个爷们儿遇到这种事都会挺身而出的。再说上次你还把鱼护给我了呢，没什么事，我就先回去了。
小伙子很不错，那你留个名字，咱们改天约着一起去钓鱼总行了吧？连老头都没想到自己竟然会有被拒绝的一天，真不知道这小子是傻还是年轻气盛呢。这个行啊，领导你叫我李清洁就成。回到四合院，李清洁又弄了2筐鸡蛋，让傻柱把秦怀茹叫了过来。秦姐，麻烦你帮个忙，给每家每户拿2鸡蛋。各位街坊邻居，明天我这房子就开始翻新，难免有点吵闹，各位邻居劳你们多担待。呵，兄弟你办事真局气。听说有鸡蛋分，贾张氏和严守存立马凑了过来，乐不溜丢的抢着帮忙发鸡蛋。阿杰啊，叔听说你要翻新房子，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尽管吱声，可千万别客气。之前于丽给阿杰缝个帘子就给了1块钱，这翻修房子可是个大活，要是插个手，指不定能捞多少呢。严叔你别说，还真有忙要请你帮的哦。李清洁请严家人给工人做饭，没想到严家父子第一天就敢克扣肉，这下儿媳妇都要赔出去。严叔、于姐，我家房子不是要翻修吗？听人家说按规矩要供1顿午饭，我这边上班没时间，所以劳您2位帮忙给工人做个午饭。至于每天的工钱跟小工一样，严叔你看怎么样？李清洁说话爽快，讲的严守存心里乐开了花。果然跟他想的一样，做饭这里面占的便宜可就多了去了，不仅每天能领2份工钱不说，而且每天还能省2份口粮。阿杰啊，叔看你这边好像也挺着急的，不如让谢成也去给你帮忙呢，不用给工钱，管顿饭就行。那也行，那就跟你们一样，领小工的工钱好了。大工每天1块5到2块，小工则是1天8毛到1块2。李清洁也不小气，全都按最高标准给的。定好之后，严守存又热情的招呼阿杰留下吃饭。李清洁哪里敢留，那清汤寡水的想想都倒胃口，找了个借口婉拒了。叔，我先回去拿钱去，家里粗粮细粮都有，麻烦你们明天去菜市场买点菜。那个小丽啊，既然阿杰这么忙，你就跟他去跑一趟呗。严谢成这回没在家，只能让儿媳妇于丽去跑个腿了。你打算把房子改建成啥样啊？怎么，姐你感兴趣啊？那我跟你说说我的想法啊。这地方弄个2层阁楼，睡得舒服不说，隐私性还好。然后客厅保留，两边弄个单独的厨房和卫生间，到时候弄个可以烧水的东西，哪怕是大冬天也可以在家里洗热水澡。听李清洁这么一说，于丽都在开始幻想了，要是自己搬进这样的房子里该多好啊，简直就是她的梦中情屋。那等你把房子装修好了，姐想过来洗澡，那你可不许拒绝啊。那肯定的啊，不过洗个热水澡不仅耗水耗煤的，姐得交点水费啊。李清洁挑了挑眼，嘴角勾起一丝意味难明的笑容。那你去跟我家那口子说，他要是同意，姐天天给你交水费。于丽也是大大咧咧的，知道阿杰是在调侃，完全没有让步的意思。阿杰有些尴尬，赶紧把准备好的粮食和各种票交给于丽，当然少不了1块大肉。姐，那我丑话说在前头啊，我是信任你才把这些东西交你手上，要是再出现上次的事，那咱们的关系就到此结束，以后也没有必要来往了。他们一家3口都在里头吃饭，要是再克扣粮食和猪肉，无疑就是在打他的脸了。工人要是吃不好，指不定就会使绊子。阿姐你放心，要是再出现这样的事，姐家里那3份工钱你1分都不用掏。在门口送走了于丽，就见刘广天眯着小眼走了过来。杰哥，忙着呢？是广天啊，我这边有点忙，有啥事就直说呗。李清洁没把人叫进屋，这小子脑后有反骨，没有结交的必要。杰哥，我不是听说你要翻新房子吗？你上次帮我那么大忙，所以我想过来看看，有啥需要帮忙的没？也不用给我工钱，管我1顿饭就成。也不知道这小子在哪儿打听到的消息，难道是刚才跟严守存商量的时候被这小子听了墙角？李清洁顿时有些不悦。行啊，广天，你这份心意哥领了，明天早上你直接过来就成，中午吃饭你跟他们一起吧。阿杰将计就计，闭口不提工钱的事，这下轮到刘广天傻眼了，怎么到他这就跟严守存那边不一样了呢？那个啥，杰哥，我突然想起来，我爸让我明天去干个事，改天有空了我一定来帮忙哈。刘广天支支吾吾的，连个借口都不会找，说完就撒腿溜了。媳妇儿，这谁给咱家送这么多粮食啊？还有这么大一块肉，一天天净想些美事，这是人家李清洁拜托咱家帮忙给做午饭的哦。是吗？这么大一块肉，要不咱先切个小块尝尝呗，反正他李清洁也不差这点半点的。严谢成说出心里的想法后，严守存也点了点头。不行，严谢成，你想吃肉你自己弄去，打这块肉的主意你想都别想。小丽啊，这么大一块肉，割一点尝尝也没事。那小子难不成还来咱家检查啊？爸，不是我心向外人，你知道我刚才去人家屋里帮忙拿东西，人家李清洁咋说的吗？要是这一次再克扣粮食和猪肉，以后就没必要处了。你们自己好好想想，到底是吃这1、2口肉重要，还是跟人家李清洁打好关系重要？哎呀，媳妇，真没事的，我向你保证，就这一次，绝对不行。这一回，严守存也站在了于丽这边，而媳妇说的对，和以后的长期饭票相比，这1口肉坚决不能吃。李清洁可不知道老严家的斗争，美美睡了一觉之后，又去厂里摸鱼了。杰哥，你跟林叔谈的咋样？听我爸说，林叔祖上是给皇帝修建宫殿的。你还真别说，那个林师傅确实有想法，这事哥还真得谢谢你了。改天咱有时间一起喝一杯啊。得嘞，哥。小周来这么早啊，果然是周师傅的儿子，对待工作就是认真踏实。
兰桂如就好像没看到李清洁和李解放一样，单单只给周国栋打了招呼。哪有你说的那么好啊，兰姐！出来上班的时候，我爸就交代了，我只是做了应该做的。对了，兰姐，我刚才瞅你暖水瓶里没水了，已经给你打好了。谢谢啦，小周，改天有时间姐请你吃个饭。两人之间的聊天虽然客套，但李清洁明显感觉出了不对劲。这周国栋才刚来几天，怎么可能就和兰桂如的关系处得这么好？更何况以兰桂如和陈科长的关系，又怎么会眼睁睁看着他俩好上呢？难不成是兰桂如挖的什么坑？阿杰没有多嘴，这是自己不好插手，只能回头去找周师傅好好聊聊了。又到了休息日，李清洁一大早就和严守存去了什刹海，而且还带上了鱼粒。老样子，没2个小时，阿杰的鱼户就满了。严叔，再晚回去估计赶不上给工人做饭了，要不今天咱们就到此为止了。严守存坐那半天，连飘都没动一下，自然有些不乐意。要不这样吧，严叔，我先带鱼姐回去，劳您回去的时候帮我把鱼带上，您自己从里面挑2条吃着。这下老严头开心了。你小子，瞧你这说的什么话？那叔再晚一会儿，你们先回去。李清洁从户里串了几条大鱼，带回去中午给工人们加餐。坐稳了，阿姐，咱们得早点赶回去把鱼炖上。两人约摸骑了10来分钟，就经过了一片芦苇地。这段路不好走，李清洁故意放慢了点速度，就听鱼粒一声娇喘，腰上传来一股刺痛。怎么了，姐？我疼，肚子疼。姐，你坚持一会儿啊，我现在就带你去医院。不用，你把姐放地上休息下。两人来到芦苇地上，他这才想起来自己还有中医圣手的技能。姐，要不我给你看一下吧。刘广天恩将仇报盯梢李清洁，没想到被他发现鱼粒脸红的秘密。李清洁把手搭在鱼粒手腕上，一会儿就确定了他的情况，倒也不是什么大病，就是每个月都来的那几天，只不过他痛得比较严重而已。阿杰，你咋知道姐有这毛病呢？我跟村里一个老中医学了2手，也就浅知道些。姐，你还好吧？还是有些痛，咱们早点回去吧，一会儿赶不上给工人做午饭了。做饭着啥急啊？早点晚点吃能有啥的？姐，我有个法子帮你缓解一下。不过要推功过血，要是一会儿有啥接触的话，你可别说我耍流氓啊。那你试试吧。姐，这路上来回还要过人呢，咱们去芦苇荡后边吧，免得让人看见也不好解释。1个小时后，两人一前一后的回了4合院，鱼粒手里还拎着3条鱼。鱼姐，我下午出去一趟，要是严叔把鱼拿回来了，先放你们那里哈。要是我回来晚了，记得给林师傅拿2条鱼走。交代2句之后，李清洁推着车走了。媳妇儿，什么鱼啊？能有什么鱼啊？人李清洁每次去都能钓老大一堆了，拿不回来拜托咱爸带回来。对了，媳妇，算日子你那是应该来了吧？等你男人发工钱了，给你买点红糖啊。于丽听完忍不住撇了撇嘴，天天光嘴上说点没用的，难道老囊这事是这个月才来的吗？还发了工钱买红糖，估计那时候早拿去买云子抽了。你还跟我这磨叽什么？没见人家都忙活着吗？你也赶紧去。李清洁出门到2手市场逛了一圈，也没见着合适的家具，就直接回了旅店睡了会，想着明天回家去看看，顺道把今天钓的鱼带回去。直到天黑了，李清洁才缓缓走进了4合院，有把式灵帮他管着工程，替他省了不少心。没想到人还没去严家呢，就见于丽拎着3条鱼走了过来。姐，我的鱼呢？怎么就只剩这3条了？知道严守存一家喜欢占小便宜，但也没这么个占法吧？那小10几条大鱼，竟然硬生生的抠成了3条小鱼。不是你说给师傅们拿2条回去吗？一人2条，没那么多，就给了林师傅2条，剩下的工人一人给了1条。看于丽的表情，倒不像是演的，难道是自己没交代清楚？于丽好像也反应过来自己弄错了，白白把人家李清洁的鱼送掉了。阿杰，不好意思啊，姐没搞清楚，要不姐那份工钱就算了。那可是10几条大鱼啊，于丽干到最后结的工钱都不一定够赔的。工钱就算了，不过这么大的损失，不能这么轻易的翻篇吧？李清洁倒也不在乎这10几条鱼，于丽可是他的工具人。不过严老抠既然这么不当人，他也不能轻易饶了这小媳妇。两人一前一后的进了屋，过了一会儿之后，于丽红着脸走了出来，还去了趟厕所平复下激动的心情。其实今天根本就不是他听错了，而是他把话转告给严守存之后，这老头又开始抠了。好赖自家有3个人给阿杰打工呢，这么一分，自己家就能多分3条大鱼。等于丽反应过来的时候，老头已经把鱼分掉了。于丽没办法，只能把过错揽到了自己身上。不过还好，李清洁没发现问题，他也没啥损失。至于严谢成有没有损失，关他什么事呢？媳妇儿不是让你去交代1句就回来吗？你脸咋这么红呢？严谢成，你还好意思说？你瞅瞅咱爸干的那叫什么事？那么多鱼怎么就白白给人分了？哎呦，媳妇啊，咱爸不是解释了吗？他年纪大没太听清楚。严谢成也有些不好意思，不过占便宜是他老严家的传统美德，没啥过不去的。你不是问我脸为什么这么红吗？人家待咱们这么真诚，我睁着眼说瞎话，你猜我骚不骚？听于丽这么一说，严谢成也不怀疑了，要是真搁自己身上，估计也会脸红的吧。李清洁意犹未尽的锁了门，打算去旅社对付一宿，没想到刘广天这小子又找了过来。
杰哥，这是去旅社啊。有什么话直说，要是过去晚了，旅社关了门，晚上我可没地方去。那个啥，杰哥，我跟你商量个事行不行？要不你也让我帮你翻修房子呗，每天你看着给这工钱就行，实在不行不用管饭也成。这小子原本没打算继续厚脸皮来找阿杰的，可听严谢成说一天能拿1.2块，中午饭还有大肉片子，登时眼就红了。不好意思啊，广天，招的工人已经满了，要不你去别的地方看看，有什么临时工啥的。李清杰原本是不想跟这白眼狼纠缠的，可没想到自己拒绝后，对方竟然眼里露出了凶光。李清杰，你今天答应也得答应，不答应也得答应。怎么，你是要跟爷们玩狠路？你要是不想身败名裂的话，最好同意我的要求。这小子哪来的勇气？难不成刚刚下象棋的时候被他发现了？不应该，我明明看了外面没人的。李清杰也不说话，抬手就是一记大耳刮。刘广天，你要是觉得自己发现了什么，尽管去说。你看院里的人是相信你还是相信我？这小子上次把老李打了，现在跟院里就像过街老鼠一样，哪怕现在胡乱攀咬，人家也不会听他胡说。刚才我亲眼看到于丽红着脸从你屋里出来，我就不信你们俩没事。又是一个大耳刮子，滚！老子还以为你看见什么了呢。于丽红着脸从屋里出来，能说明什么事？难不成严谢成他不知道自家媳妇过来吗？2巴掌下去，彻底把刘广天打懵了。原以为抓住了李清杰的把柄，可剧情发展跟想的完全不一样啊！哎，哥，你脸咋了？不关你事。你个逆子，你又上哪里惹出祸事去了？广福，把门关上，我今天要好好教训这个逆子。刘广福哪里敢反抗这个家暴老爹啊，只能乖巧的去锁门了。刘海柱不知从哪儿搞了根木棍，上去就是一棍。老子让你跑，跑啊！怎么不跑了？说这次又惹出什么祸事了？谁把你脸打成这样了？二哥，你快说啊，到底发生啥事了？刘广天强忍着身上的疼痛，哽咽着把刚才的事说了一遍。刘海柱一听跟严守存家有关，双眼立马来了精神。平时在厂里两人就不对付，这下总算抓到把柄了。刘广天，你一会儿把所有人都吸引过来，然后把刚才的事情都说出来，听到没？爸，我怎么觉得这件事不对呢？前院那个李清杰理直气壮的打二哥，怎么看也不像是心虚的样子啊。刘广福心里默默骂着刘广天这白眼狼，上次被老爹打破头，还是李清杰帮了他呢，现在反而恩将仇报，还想着威胁人家了。兴许是那小子知道广天现在名声不好，就算说出去也没人信。我瞅这是8、9不离十。广天、广福，从今而起给我盯死那个于丽和李清杰，要是撞见了实质性的证据，立马大声喊，把院里所有人引过去。刘海柱就是要等到一个实质性证据，彻底把严守存一家钉在耻辱柱上。然而刘广福心里却想着，到底要不要暗中给李清杰报信？又是莫名其妙的一棒子，敲得刘广天一阵杀猪般的哀嚎。爸，那刘海柱都快把那个杂碎打死了，你怎么还闷闷不乐的？你等个啥？那个刘海柱分明是用苦肉计，这样一来，咱也不好继续找他麻烦了。麻蛋，这爷俩都不是啥好东西。李清杰找于丽下棋被人发现，刘广福的选择让人意外了。李清杰昨晚回了趟家，安抚完王寡妇和小媳妇后睡过头了，早上风风火火的赶着去上班，没想到路上却撞到了秦怀茹。秦姐，你没事吧？没摔倒哪儿吧？没事没事。秦怀茹忙不迭爬了起来，今天起来晚了，她也赶着上班呢。姐，你上来，我烧你一顿吧。秦怀茹一开始是拒绝的，可想想不能迟到，还是坐上了李清杰的小跑。这算是又一个第一次吧？又是这个男人。早啊，国栋。早啊，杰哥。李清杰刚到办公室，就和周国栋聊了起来。一会儿的功夫，陈科长也来了。那个小兰啊，你来我办公室一趟，我跟你说点事。陈科长说这话的时候，有意无意的瞥了眼周国栋，而此时的兰桂如有些幽怨，眼神深深的挖了周国栋一眼后，跟着陈科长走了。李清杰一瞬间读懂了里面的猫腻，要不是这小子是周师傅的儿子，他才懒得管这闲事呢。国栋，你知道你兰姐私下里跟咱科长的关系吗？我知道，昨天星期日我在兰姐家吃的饭，兰姐把一切情况都告诉我了。兰姐说那都是陈科长逼她的，她其实对我……国栋啊，既然你叫我一声哥，那哥就给你说句真心话。你说你一个国企大厂的正式员工，又是城市户口，什么样的姑娘你找不到呢？非要找她干嘛？陈科长他不过是个科长，又不是厂长，要是人家不愿意，他能强迫吗？李清杰说完，周国栋低下头，沉默了一会儿，明显是没把话放心上。等兰桂如回来的时候，双眼红红的，估计刚才一趟没少挨教训。周国栋还想上去安慰，结果人家根本不搭理他。直到吃午饭的时候，阿杰再次拉住了周国栋：“你小子，要是你兰姐真想跟你断了也好，不就是对象吗？哥碰到合适的，给你介绍一个，哪怕你喜欢年纪大的，哥也给你找一个。”不用了，杰哥，兰姐对我的感觉跟其他女人都不一样，这是我第一次有动心的感觉。李清杰知道劝是没用了，随便扒拉了2口就打算走，没想到又在食堂里遇到了秦怀茹。这俏寡妇拿着2个干馒头在啃呢。阿杰一眼就看出了其中关键，那个贾张氏在院里可是出了名的恶毒，看来秦怀茹的日子不好过啊。这个点食堂人多，李清杰不好上去说话。等到晚上下班的时候，李清杰特意在厂里等了会。你找我有什么事吗？上车吧，咱们路上说。
秦怀茹犹豫了一下，并没有坐上阿杰的自行车。你放心吧，我又不缠着你，你以为我天天有时间在这等着带你回去啊？你不怕被说闲话？我还怕呢。找了个没人的苞米地，阿杰把秦怀茹放了下来，看着他一脸警惕的样子，阿杰不由笑了笑。你别误会啊，主要是那天我去你家送钱的时候，你爸托我照顾下你。今天中午看你吃那么少，是你那个婆婆克扣你了吧？秦怀茹眼神明显有些疑惑，自己父亲又不认识李清洁，又怎么会见一面就拜托他呢？这些你先拿着用吧。李清洁掏了20块钱，还有各种粗细粮票，一把塞进了俏寡妇手里。他这番可没别的意思，仅仅是为了刷奖励而已。没想到秦怀茹眼眶却湿润了。这还是头一回有人对自己这么好，难道真是父亲拜托他照顾自己的吗？愣着干啥啊？你以为这是我给你的？以后要还的知道不？老话说虱子多了不怕痒，反正已经欠20块钱了，再多欠点也没啥。等你以后转正了，再慢慢还呗。秦怀茹眼神务必复杂，眼前的男人之前在村里名声很不好，都说他是混蛋，可他要是混蛋，其他男人又是什么呢？谢谢你，我一定会还给你的。为秦怀茹消耗物资，翻倍奖励200元及各种粮票，1张自行车票。阿杰都快爽翻了，这不比下象棋还爽吗？还钱的事不着急，咱先回去吧，我还有事呢。傻猪看着阿杰和秦怀茹回来，顿时感觉手里的饭盒有些烫手了。不是，兄弟你咋回事？你俩咋还一起回来了？别提了，柱子哥，刚才我出去办了点事，所以才回来这么晚，然后路上差点把这个秦怀茹撞上，不小心弄得他摔了一跤，好在没有受伤，这不顺道把人给带回来了。哦，那你以后骑自行车可慢点，撞到人了可不好。傻猪眼珠子一转，脑子里又出了一条损招。我是不是也可以模仿阿杰这小子的，改天找机会把秦怀茹撞一撞呢？说不准以后天天都可以带他上班了。李清洁没有理会傻笑的柱子哥，这会把时灵也差不多要收工了，自己也得去关心下进度。预想的工期可能会早一点，要不你看咱这边的工钱是不是要少给几天？该多少就是多少，大家伙都辛苦了，早点回去休息吧。把时灵是个实在人，一时间没想到李清洁会这么局气，赶紧连番道谢。等工人们走后，严守存厚着脸皮走了过来，之前把人家的鱼送掉了，见面还是有些尴尬的。又来院里看进度呢，叔不是说帮你盯着点吗？不用经常过来的。严叔，那我可谢谢你了，有时间顺道过来看看，家里的存粮也不多，可不能短了工人们的吃脚。李清洁知道这老小子打的什么主意，不过他可不是吃素的，严老抠欠的债，迟早要从他儿媳身上刷回来。那行，我一会儿让小丽点点还剩多少粮食，到时候来知会你一声。李清洁笑而不语，跟傻猪招呼一声之后，就回家等着于丽上门收利息了。很快，于丽就漂漂亮亮的出了门。对于李清洁的算计，他是不反感的，反而有些许期待。哥，我过去盯着吧。你现在在院里名声不好，去前院晃悠的话，大家伙都盯着你呢。刘广福不想李清洁出事，特意想把刘广天支开，就算发生了什么，自己也好帮忙敷衍一下。在李清洁门口约摸守了20分钟，于丽才提着粮食出来，不知道为什么脸上多了一抹红润。拿个粮食要这么久吗？虽然看不到里面的情况，刘广福敢肯定，于丽和李清洁之前肯定有事，也不知道的守梅见到李清洁出来，他赶紧迎了上去。杰哥，先别出去，有人要害你，咱进屋说。李清洁眉头一皱，还以为这小子跟他哥一样是来讨打的，没想到居然是来通风报信的。一进屋，这小子就把他爹那点算计全都抖落出来。李清洁眼里顿时露出一抹凶光。柱子哥说这一院子都是畜生，开始我还不信呢，现在看来果然如此。广福啊，那你觉得我跟于姐之间有什么事吗？刚才于姐过来，估计被这小子瞅到了，足足停留了20分钟呢。对于一个连自己老爹都背叛的人，阿杰谈不上什么信任。他发现女神和领导之间的秘密，一怒之下冲进房间，将2人的衣服扔了出去。杰哥，我相信你跟于姐绝对没什么的，这就是个误会。刘广福也不是傻子，看李清洁的样子，明显是有些生气了，赶紧表达自己的忠心。广福啊，你是个懂事的人，你说哥对你好不好？还有我对你哥咋样？杰哥，你对我们哥俩那是真没得说，上次救我二哥一命，我二哥还那么对你，简直就不是个东西。杰哥你放心，我是个知恩图报的人，我知道该怎么做。很好，虽然我跟于姐确实没什么，让你们俩兄弟随便监视也无所谓，但你这份心意哥领了，这个你拿着，有时间自己买包华子抽抽。李清洁抽了2张大团结，塞到刘广福手上，这小子当时就死机了，他这辈子还没见过这么多钱呢。杰哥，这我不能要，你对我那么好，跟我客气啥？拿着吧，对付这种人，光有大棒子是不行的，还得加上甜枣。赶紧回去吧，别让你爹看到你进我屋跟我聊了这么久。刘广福赶紧收好钱，听话的溜了出去。怎么样？那娘们刚才回来的时候，你看到啥了没？没有啊，那于丽刚才去前院上了个厕所，确实去李清洁屋子里了，不过前后待了不到1分钟，就拎着粮食出来了。你说这么快能干点啥？听到刘广福这么一说，刘广天也只能不甘的叹了口气，看来只能另找机会了。第2天一早，秦怀茹早早给婆婆做好饭，收拾完就出了院子，今天可不想迟到了。身后的傻柱早就盯好了，慢慢骑着自行车跟着呢，找了个机会，直接一个加速冲上去。哎，小心啊！傻柱嘴上喊着小心，自行车的车头就朝秦怀茹身上撞。
可让他意外的是，秦怀茹好像早有防备一般，一个闪身就躲过了他的魔法攻击。结果傻住人没撞到，自己倒是栽了个跟头。其实刚出院的时候，秦怀茹就看到他了，知道这货惦记自己没啥好心，估计会用李清洁的套路剐蹭自己，好有个借口带自己去厂里。秦怀茹聪明着呢，哪里会让他得逞？不好意思啊，车把突然歪了，你没事吧？秦怀茹冷哼一声，看都不看他一眼，直接朝厂里走去。要是傻住还想再来一次，他绝对会指着鼻子骂娘。明明是一样的套路，怎么到我这就不行了呢？昨晚住在旅社的阿杰可不知道这事，在厂子门口遇到了秦怀茹，还自以为帅气的打了个招呼：“早啊，秦姐。”没想到对方瞪了他一眼，可这以为刚才傻住那套是李清洁给他支的招呢。上次不就撮合他去傻住家吃饭吗？这可把李清洁搞得有点莫名其妙了。点完卯摸了一上午的鱼，李清洁本想中午再劝劝周国栋不要再跟那个兰桂如暧昧了，可没想到这家伙滑溜得很，一会儿的功夫人就没了。陈科场门口，周国栋鬼鬼祟祟的贴在门边，他刚才发现兰桂如没有去吃午饭，居然偷偷摸摸的溜到了陈科长这里，鬼使神差的就跟了上来。自己说为什么要故意接近那个傻小子？今天不把实话说出来，看老子怎么收拾你！科长，我错了，我想让那傻小子对付你，好摆脱你对我的控制，以后再也不敢了。算你老实。兰桂如好像有什么把柄在陈科长手上一样，根本就不敢反抗，只能默默看着陈科长解下了皮带。坐在门外的周国栋听得清清楚楚，双眼的泪水奔涌而出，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一脚踢进了办公室的大门，这可把正在忙活的陈科长吓惨了。兰桂如也同时看向门外，小周，周国栋，你要干什么？一愣神之间，就见这小子冲了进来，抓起两人的衣服就从窗外扔了出去。大家快来看啊！李科长在办公室和兰桂如龌龊了，大家都快来啊！来看热闹了，保卫科的人赶紧过来啊！把这对狗男女抓起来了！周国栋用尽毕生力气，把心中的冤屈喊了出来。陈科长和兰桂如看着主人干着急，随手找个纸盒子遮挡一下，刚想跑出办公室，岂料门已经被看热闹的人堵上了。李清洁看着楼道里密密麻麻的人群，当场就麻了，千算万算也没算到这小子会硬刚啊！这下周师傅那边可不好交代了。很快，李副厂长带着保卫科的霸气清场，厂里出现这么恶劣的时间，第一时间肯定是要封锁消息的。至于陈科长和兰桂如，免职开除是板上钉钉了。兄弟，听说中午你们采购科出大事了，消息都被封锁了，你知道什么内幕不？我知道个锤子，我也是吃完饭才赶过来的，楼道里围的全是人，啥也看不到。哦，兄弟，那你是可惜了，我可是听说了，那小子把两人的衣服都丢楼下了呢。挤在门口的人可是大饱了眼福，那兰桂如的身材叫做一个绝啊！柱子哥，你头上咋了？咋还挂彩了呢？李清洁觉得这样的话题特别没品，找了个话题就岔了过去。傻猪一听，尴尬了一下，把早上去算计秦怀茹的事说了一遍，听得李清洁都懵了。这一个个的都是人才啊！难怪早上秦怀茹对我那副态度呢，真是不怕坏人绞尽脑汁，就怕蠢人灵机一动。兄弟，你说明明就是同样的法子，我咋就不成功呢？就为了这事，傻猪都阴谋一整天了。柱子哥，你那是刻意为之，跟我那个可不一样。同样的招数，短时间重复用2遍，傻子都能看出来问题。哦，也是哈，我怎么就没想到呢？兄弟，今晚去我家喝点啊，顺便教我2招。李清洁撇了撇嘴，表示这一届的队友太难带了。两人回家喝了点小酒后，阿杰就回旅馆睡觉了。倒是于丽听说他回来了，还特意找了个借口过来找他。李清洁家门没锁，还以为他在里头特意等着呢。一进屋还有人啊，却不知这一幕被身后的刘广天看了个正着，一颗小心脏扑通扑通乱跳。正所谓捉贼捉赃，捉奸成双，等他们俩忙的时候，我再带人进去抓现行。没想到于丽进去还没1分钟，立马就走了出来。什么情况？难道真是我弄错了？他们俩根本就没事。你躲在那里看什么呢？我今晚月光不错，我帮我爹溜会儿鸟。这种20左右没谈过女朋友的小伙子，碰到漂亮女人就开不了口了。被于丽这么一瞪眼，立马扭头就跑。埋汰玩意儿，胆这么小还敢偷看老娘！而李清洁这边刚到旅社门口，就见一个俏寡妇在等着自己呢。王姐，你怎么来了？阿杰，不好了，西雪、西月他们出事了。李清洁脑子轰的一声就炸了，也不管天黑路滑，社会复杂的，拉上王秀丽就往李家村赶。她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姐，他俩咋了？他们被人带走了。豆丁说是开着4个轮子车的人，说要把姐妹俩带去湘江。等我去的时候，人已经走了。4个轮子，湘江，看来是他们的家人找过来了。回到家里，看着眼前黑洞洞的房间，李清洁莫名的有些失落。重生归来一直顺风顺水的，没想到危机来得这么快。对了，二哈呢？妈蛋，这便宜小舅子把二哈也带走了。男人掏出一根100年人参递给俏寡妇，只因他为女人消耗物资就能翻倍奖励。没想到系统这次给了他一个意外惊喜，媳妇和姨姐子被人接走了。李清洁一连几天都提不起精神，即便现在自己找过去，也没有实力将媳妇接回来。当务之急还是得抓紧积累资源。可是给东西总要找理由不是？要是平白无故的给女人几千块钱，怕不是能把人吓死。阿杰，你回来了。姐，你这是找我有事啊？你要小心一点，那个刘广天啊，那天晚上你没关门，我以为你在屋里呢，所以过来找你，没看到你在我就出来了，然后就看到那个刘广天站在门口鬼鬼祟祟的。知道了，姐，你是不是看上我了？对我这么上心的？姐自己有男人，凭什么看上你？20几分钟后，于丽一脸娇羞的回了家。媳妇，你嘴咋了？
李清洁去柱子那拿了几根麻花，我嘴馋尝了一根，那小子一脸坏笑，也不跟我说有辣椒，拿给我辣的啊，辣的肚子和胃都不舒服了。去了前院的公厕一趟，我嘴辣肿了吗？我咋说现在还是麻麻的呢？二姐这牲口，原来是这样啊，媳妇你下次可别嘴馋了。上次去傻猪家蹭饭，有好几道菜都很辣，那你歇着，我去给你倒点水啊。看着自家男人殷勤的样子，于丽不由有些好笑，就为了占点便宜，把自家媳妇都搭进去了，也不知道他们父子俩是咋想的。经过于丽这么一打岔，李清洁突然灵光一闪，想起那天晚上身体被玉佩改造的事情，特意打听了一下，在琉璃厂东街找到一家文物店，这是唯一经过国家特许经营的店铺，已经开了50多年了。这个是糯种飘绿的小挂件，价格大概在100元左右。李清洁挑了个小巧的翡翠挂件，趁着店员不注意的时候丢进系统空间去。果不其然，刚进去玉佩就冒起来白烟。行，这个给我包起来，一次性拿出10张大团结来，把店员的眼神都看懵了。没想到这不起眼的小子竟然还是个狗大户，虽然店里的玉器繁多，阿杰也不敢多卖，毕竟怀璧其罪的道理他还是懂的。刚回到4合院门口，就见秦怀如冲了过来。李清洁，我求你一件事好不好？带我回一趟秦家沟，求求你了。秦怀如泪眼婆娑地看着阿杰，说完就要下跪。阿杰一把将他放到车上，二话不说就往秦家沟赶，丝毫没发觉两人的一举一动都被刘广天监视着。李清洁，老子这次让你死得明明白白的。回去的路上才知道，自从秦怀如嫁到城里发生这档子事之后，秦母没日没夜的担心，最终身体终于扛不住了，带信来的说人都已经不行了。李清洁骑得很快，原本2个小时的路程，愣是被他1个小时就蹬完了。到秦家的时候，秦金如一家人也在，看到李清洁出现在这里，明显有些惊讶。不过眼下不是问这些的时候。丫头啊，你可算回来了，快跟你妈说说，让她不用担心，你在城里都好好的。说话的是秦怀如的二婶，也就是秦金如的妈妈。妈，女儿回来了，女儿在城里都好好的，院里的人也都很照顾我，妈你可要好好的。秦怀如抓着母亲干枯的手，一边说，那眼泪就控制不住的往下掉。不是，你们一个个的哭啥啊？婶子一点事都没有，就是身子虚弱了点而已啊。李清洁的声音嘹亮，直接把屋里所有人都听傻了。看秦母那半死不活的样子，任谁看了都会觉着不行了。秦姐你先起来，我给婶子把脉再说。中医讲究望闻问切，为了确保没看错，李清洁仔细的给秦母把了一脉，脉搏有力而稳健，根本不是生病，只是营养不良。但是对于秦家这个家庭来说，单单这点小毛病可能就会把整个家压垮，家里1分钱都没有，哪有钱给人看病啊？秦姐，这个你拿去给婶子煮1碗汤药，估计一会儿就能看到效果了。我就怕平时遇见意外啥的，这玩意天天揣兜里呢。李清洁从空间里搞了根百年人参腿出来，其他的补品也有，但就这玩意儿见效快，而且价值高，说不定还能报个大奖呢。秦怀如愣了片刻，直接朝着李清洁就跪了下来。别，姐你可比我大2岁啊，你这不是折我寿吗？快去把药煎了吧，婶子还等着呢。秦怀如接过人参点了点头，默默把恩情记在了心里。秦母喝完人参药之后，气色立马就好了起来，甚至脸上都多了一抹红晕。乖女儿，快替老婆子好好谢谢人家啊，上一次帮忙送钱过来都没好好感谢他呢。秦怀如听完二话不说又要跪，李清洁赶紧把他拉住。婶子，你说咱们2个孙住这么近，多多少少都沾亲带故的，这都是咱分内的事，就别这么客气了。既然婶子没事了，我就回村里转转去了，估计晚点会回城里，早上冷骑自行车都动手。秦姐，你看是晚一点跟我一起回去，还是坐明早的班车？秦怀如想了想，还是让阿杰一会儿来接她，这样也能省一个坐班车的钱。静茹，这小子该不会是李家村那个李清洁吧？不是都说他是个混蛋吗？大伯，你知道的，那都是老黄历了。人家自从买了自行车之后，人不仅不混蛋了不说，还在城里有了一份编制工作呢。我的一个乖乖，人和人果然是不一样啊，这就是命啊。对了，李家村的事你听说了没？他俩媳妇是资本家的女儿，听说是走丢的，前几天被人找来，开着4轮子接去湘江那边了。那是什么地方啊？估计去了都回不来了。屋里的秦怀如听到老爹的话，眼眸微动，难怪最近李清洁心情不好呢，她心里应该很难受吧。乖女儿，李清洁的事儿你也听说了吧？这可是个好男人，既然他媳妇儿已经回不来了，女儿你也要考虑考虑自己啊。秦怀如没想到母亲会说出这样的话，这又想起新婚之夜那天晚上直接闹了个大红脸。妈，你说啥呢？人家自己有媳妇的。乖女儿，你把妈这句话记心上就行。你没见静茹那丫头吗？眼神就没离开过人家，幸福是自己争取来的。妈只是想让你有个依靠，以后不用活得那么累。为绑定对象秦怀如消耗物资，触发暴击奖励，奖励随机技能3选1。1. 掌握1门外语，语种可自行选择。2. 共享绑定动物视野，需消耗精神力，谨慎使用。3. 木匠手艺。3选1，系统这又是在整活啊！要是选外语的话，我手里倒正好有一本笔记本，说不定里面还藏着宝藏呢。不过共享视野的话，是不是能通过2哈的眼睛看到西月、西雪她们2姐妹呢？系统，我选2。
阿杰默默打开共享视野功能，脑海中瞬间出现了二哈的虚影，刚想伸手触摸，就感觉脑袋一痛，差点晕过去。要么是精神力不够，要么就是距离太远了。系统你可真坑啊！李清杰回村慰问了下王寡妇，就转身带着秦怀茹进了城。1个半小时后，两人出现在四合院门口。秦姐，你自己进去吧，我就先回旅社那边了。院里没啥要上心的事，李清杰就打算回去研究系统了。没想到从院里突然冲出来一群人。李清杰，恐怕你今晚上别想那么轻易回去了。白眼狼诬陷救命恩人搞破鞋，没想到李清杰腰杆子这么硬，直接哐哐一阵打脸。秦怀茹，我打死你个不要脸的！我儿子刚死，你就去勾搭院里的男人。下午的时候，刘广天就召集了院里所有人，还打包票说这两人晚上绝对一起回来。一开始他们是不相信的，可现在就连何雨柱都有一种被欺骗的感觉，明明早就得手了，还天天给自己支招呢，这不是故意耍他玩吗？老太婆，你不问清楚就上来冤枉人，这可是你家的儿媳妇，闹得这么难看，难道丢的不是你贾家的人吗？李清杰的脸色很难看，一张脸垮下来，简直要杀人。贾张氏见状连忙缩了缩，这小子打起人来根本不分男女的，自己还是不当这个出头鸟的好。李清杰，你敢说下午没带着秦怀茹出去吗？你敢说秦怀茹没有搂你的腰？一个有妇之夫，一个寡妇，两人搂在一起了，这是还不是板上钉钉的吗？对于刘广天嚣张的挑衅，李清杰没有理会，而是转头看向了管事的易中天。易叔，此事无论真假，不如我们回院里谈，不能让别人看咱们的笑话。在这个不开化的年代，一个女人要是被传出绯闻来，那是很可怕的。要是被外面人听到了，哪怕是假的，也会被传成真的了。李清杰为了秦怀茹考虑，不得不低调行事。可奈何刘广天这牲口不嫌事大，非要把李清杰直接踩死。你还知道要脸呢？勾搭寡妇时候的勇气去哪儿了？谁都没想到，李清杰这时候居然还敢打人，而且一巴掌就把一大小伙给抽飞了，甚至还吐了2颗大门牙出来。再敢当老子面嘴贱，非要了你的狗命不可！刘海柱平时嚣张跋扈，此时见到自己儿子被打，愣是连句坏都不敢说。一开始出来逼逼的贾张氏更是一脸后怕，刚才要不是缩得快，现在躺地上的恐怕就是自己了。不，一定是自己。听李清杰的，不管这是真是假，咱们自己院里人知道就行，免得让别人乱传。此时易中天已经猜到其中有误会，赶紧打个圆场，把人都拉进了院里。广天，你确定下午看到秦怀茹坐在李清杰的车上，而且还搂着他的腰吗？易中天把话题又重复了一遍，余力看向李清杰的眼神略显复杂，他比谁都清楚这男人的德行。一开始还以为他只是单纯的喜欢自己，所以才对自己好呢。感情是漂亮的他都喜欢。我发誓我说的都是真的，要是有一句假话，我全家死光光。你特么的兔崽子，发誓就发誓，拉上一家人做什么？信不信老子现在就干死你！刘海柱那个后悔啊！20年前那个风雨交加的夜晚，他和小花都冲动了。李清杰，那你能不能解释一下其中有什么误会？我凭什么要跟这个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解释？要真是那样，那他以后是不是就可以随意污蔑我？我啥也不用干了，天天来给大家伙解释啊！李清杰也想明白了，以后少不了要和工具人接触的。要是见一次被撞见一次也烦得慌，还不如趁这个机会把刘广天摁死，顺道再给自己立个正义牌坊。你这是诡辩，有本事你也当着大家伙的面跟我一样发毒誓。发誓就能解决问题吗？你说我跟秦怀茹有私情，那你拿出证据来啊！难不成我说你早上吃了屎，你就剖开肚子给我看啊？我亲眼看见的。争执到这里，刘广天突然有点慌了。李清杰说的有道理，哪怕是亲眼看到他们搂搂抱抱的，自己也没证据啊。易叔，你也看到了吧？就是这小子在乱咬人，不如把咱厂里的保卫人员叫过来，让这小子去牢里过大年吧。说话的不是别人，正是跟刘广天有仇的李卫兵。刚才李清杰一巴掌把刘广天抽飞，他心里叫做一个爽啊！卫兵，这是跟咱没关系，没必要牵扯进去。对，把厂里保卫科的人叫来，我就不信今天下午就我一个人看到，多找几个人问问不就知道了。刘广天这话一出，李胜强就直呼倒霉了。要是因为自家小子一句话得罪了李清杰，那就真是无妄之灾了。易叔，不如咱就听刘广天的吧，把厂里的保卫科招过来，就是不知道诬陷厂里的正式工人这个罪名能在里面关多久。李清杰一直绕来绕去的不澄清，就是想借着刘广天把事情闹大，到时候真相大白，自己的道德金身就塑造完美了。卫兵，你帮哥一个忙，去厂里知会一声，既然这小子不想待家里过年，咱就给他送牢里面去。好嘞，杰哥，我就等你这话呢。李卫兵顺杆子往上爬，结果李清杰手里的自行车就要去保卫处，易中天赶紧叫住了他。现在局势几乎明朗了，李清杰这小子绝对有底气，没必要叫保卫处的人来丢人现眼了。阿杰啊，易叔从头到尾都是相信你的，不如咱们把今天下午发生的事情给大家伙解释解释，要是广天看错了，叔让他给你道歉啊。易叔，刘广天还想说什么，被刘海柱一把薅住，狠狠地给了一巴掌。他倒不是害怕废物儿子出丑，关键是怕牵连到自己身上。既然你们这么想知道，那行吧。下午秦姐接到家里来信，说她母亲因为担心积劳成疾，身子垮了，只剩下一口气吊着。刚好我办完事回来遇到秦姐，她哭着求我带她回去见母亲最后一面。我想这事是个人都不会拒绝的吧。要是你们不信，可以派人去秦家沟打听，没有人会拿自己母亲的健康来开玩笑的。刘广天听完李清杰的复述，感觉天都塌了，合着自己折腾了半天，人家是去做好人好事去了，这可把自己坑惨了。那个徒弟媳妇啊，
出这么大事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呢？家里母亲还好啊？易中天作为贾有为的师傅，说句关心的话也是应该的，同时也是在向秦怀如求证。谢谢易叔关心了。李清洁给我妈拿了人参熬汤喝，现在已经没事了。临走时候还给拿了2斤红糖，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报答她才好呢。秦怀如这话一出，院里所有人都惊讶了，这简直是活菩萨啊！然后再对比一下刘广天。对了，刘广天你自己好好听听，上次你脑袋被打破，是谁当场给你掏的医药费？你就是这么报答你的救命恩人的。傻柱知道自己误会兄弟了，赶紧站出来仗义直言。这件事一提起，院里人更是怨恨地看着刘广天了。这小子三观不正，恩将仇报的，说他是白眼狼都是侮辱二哈了。刘海珠一看风向不对，院里人恐怕是连自己都恨上了。广福，给老子把他看牢了，等会儿再狠狠地收拾这孽畜。那个阿杰啊，这件事确实是广天做错了，人参和2斤红糖的钱刘叔给你出，你心里千万别在意啊。当着院里这么多人的面，刘海柱也不敢敷衍，忍痛掏了5张大团结，一把塞到李清洁手里。这钱掏的还是有价值的，院里人的眼神顿时和善了许多。易叔早就知道你是被误会的，秦怀如怎么说也是我徒弟媳妇，这钱怎么能让你出呢？你可不许拒绝易叔啊，赶紧拿着。易中天也是鸡贼，这么好树立形象的时候，怎么能让刘海柱一个人风光呢？这50块钱花的一点都不亏。那行，今天的事到此结束，大家也早点回去休息。等等，易叔，我还有话要说。哦，这件事从现在开始就过去了，以后谁要是再拿这件事说事的话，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一时间，李清洁算是风光无限了。大戏落幕，各回各家，他倒不急着回旅社，反而躺在宿舍等人上门来。刚才院里的一幕，他看在眼里，估计不少人要来找他呢。严老抠一家眼睁睁看着阿杰孤立无助，事后开始瑟瑟发抖。为了缓和关系，又把儿媳妇派出去了。爸，你说刚才咱们一家子都没替李清洁说句话，他以后会不会跟咱断了往来啊？别说于丽担心了，现在严守存心里更是没底啊。要说院里跟李清洁关系好的，除了傻柱就是他们家了，而且他们光是占便宜，根本就没什么付出过，而且现在一家都在人家那拿工资呢。小丽啊，要不一会儿你去找阿杰一趟，想办法把这个误会消除了。于丽神情一僵，早知道这严老抠会这么说，可是没想到他会这么直接。你当这小子的火气是那么好消除的吗？严谢成见老爹让媳妇晚上去找李清洁，心里肯定是不舒服的，但又不好反驳，毕竟他也惦记着李清洁那点工钱呢。媳妇呢，你可早去早回啊，晚上外面也冷。哼，用得着你说吗？你当我是过去跟人家闲聊啊？肯定是完成任务就回来啊！你要是不愿意就自己去，老娘还省得去费口舌了。别，好媳妇，我不是这个意思，你赶紧去，我不催你回了。你记着嘴巴甜点，把那小子哄开心点哈。于丽清脆了一声，更加讨厌男人这副嘴脸了。而贾张氏这边刚回屋，又开始训起儿媳来了。秦怀如，你跟老婆子说实话，你跟那小子之间到底有没有事？不是别的，主要是秦怀如这漂亮脸蛋，不知道多少人惦记着呢。贾张氏就不信李清洁不动心，要是真有点什么，倒还好了，他以后又多了个人孝敬，何乐而不为呢？婆婆，你说什么呢？我妈今天差点都快没了，你觉得我有心思想乱七八糟的事吗？除非你跪倒我儿子灵牌面前发誓，要不然我非打死你个狐狸精不可。秦怀如脾气也上来了，倔强的看向贾张氏。那你打死我得了，人在做天在看，你把我打死后，到了下面我可要好好跟有为说说你是怎么对我的，我倒要看看，到时候有为会不会把你也带走。贾张氏也是有些怪异，见秦怀如这么强硬，反而有些不好意思了。哎呀，儿媳啊，你也理解一下我这个当妈的辛苦。你说有为才走了几天，就发生今天这样的事，这不是让有为在下面过得不安宁吗？就连我晚上也别想睡好了。秦怀如懒得搭理他，自从嫁过来之后，对这个恶毒婆婆的个性那是再清楚不过了，估计下一句就没憋什么好屁。儿媳妇啊，刚才你也瞧见了，院里的老一和老刘都给了那小子50块钱，你说那是给谁的？还不是看在有为的面子上，还有你娘生病的份上，那你说说，这钱是不是也有咱家一份呢？要不你去问问看，能不能给咱家分个一半啥的？秦怀如毫不意外的点了点头，倒不是真的要去找人要钱，她只是想找个借口过去好好感谢一下李清洁罢了。无论是下午给她母亲治病，还是刚才话里话外的维护，这辈子怕是都还不完了。至于一会儿空着手回来，他倒不怕贾张氏去找李清洁对峙。李清洁这边总算也等到了今晚的第一个客人，傻柱憋了好久，还是决定过来跟阿杰道个歉。兄弟，今天的事对不住了啊，哥也是被那个疯狗给糊弄了。柱子哥，你话可别这么说，设身处地的想一想，要是换成我的话，不得当场翻脸吗？现在误会解除了，咱俩该咋处咋处。不过下次去你家蹭饭，可得给兄弟加个菜啊！人家主动来示好，总不能让话落在地上。这一来一回，也算是把那点隔阂给消除了。那行，兄弟先回去了，你也早点回那边休息吧。客套了2句，阿杰也没留他。傻柱前脚刚到家，秦怀如就溜了进来。刚才贾张氏和他的谈话被李清洁听得一清二楚，系统加强的五感穿墙那是没一点问题的。他倒是想看看这俏寡妇是不是真来要钱的。秦姐，你咋来了呢？阿杰，不管怎么说，姐真心谢谢你，一定会报答你的恩情的。秦怀如说这话就要下跪。哎呀，秦姐，你感谢就感谢好了哇，不许再玩下跪那一套了，要让人看见，说不准又说咱俩玩夫妻对拜呢。阿杰这一句话又把秦怀如闹了个大红脸，他瞬间想到了新婚之夜发生的事。两人虽然没明，但是有时啊，
姐，我看这样吧，你也知道我媳妇现在去湘江了，平时没什么事，我估计不会再回去。你以后洗衣服的时候，顺道帮我把脏衣服也给搓2下呗。我天天也是忙得没空。阿杰怕自己给的东西太多，让秦怀茹这个工具人感觉压力太大，干脆提点小要求，以后刷奖励也好顺理成章。那行，我先回去了，你早点休息啊。事情说完，秦怀茹就觉得有些尴尬，毕竟这里还没装修完，黑灯瞎火的，让她总是不经意想起那晚。秦姐，我咋听到那老太婆让你过来要钱呢？你空着手回去怎么交代啊？这可让秦怀茹尴尬了，自己婆婆说的那话简直就是不可理喻。我咋还能要你的钱呢？她也不敢拿我怎样的，以后我也不会再让着她了。经过今天的事情，秦怀茹感觉以前自己错了，一味的忍让换不来婆婆的收敛，以后不服干就完了。可李清洁一脸郁闷，她是真想把那100块钱给她，奈何俏寡妇跑得太快，一溜烟就没影了。不是，这年头给钱都给不出去的吗？秦怀茹刚走，于丽就进来接了班。阿杰一眼就看出来她的来意，估计是担心以后占不到便宜了，过来好好安抚一下的。不过今天这一出也能看出来，这一家人还真不咋地，以后也要好好规划一下自己跟于丽的关系了。于姐，你怎么过来了？对于男人言语中的淡漠，于丽心中泛起一抹酸涩，牙齿不经意间咬了咬嘴唇。阿杰，姐过来想找你说几句话。算了吧，姐，这个点我要赶紧去旅社那边了，有什么事咱们改天再说吧。对了，姐，你出门的时候帮我把门带一下啊。李清洁装作要走，于丽慌了，赶紧把男人拦住。阿杰，是姐对不起你，给姐一个机会好吗？姐想跟你说几句话。姐，大晚上的孤男寡女在屋里不好吧？有什么事咱们白天再说。李清洁的语气依旧丝毫不动摇，好像是真的要跟于丽彻底断了关系一般。这话一出，于丽眼眶立马就湿润了。阿杰，算姐求你了好不好？姐这不是看到你跟他那个啥，心里不痛快吗？这样吧，姐答应你一个要求，什么要求都可以。于丽说这话的时候，脸都已经发烫了。不过她也知道李清洁一会儿要回旅社，不会提什么过分的要求的。要我原谅你也可以，不过嘛，我现在火气很大啊。都这个点了，媳妇咋还没回来？难不成那小子以后真的不打算跟我们处了？不行，我得出去看看。你去干什么？小丽肯定是在说好话呗。要是关系缓和不过来，明天还让不让咱做饭都不知道。院里会做饭的又不止咱一家。我这不是担心吗？你说咱刚才怎么就不站出来替李清洁说句公道话呢？好了，你也别想太多了。你媳妇那小嘴多巧啊，肯定能把那小子哄好的。说着话呢，于丽就捂着嘴回来了。快，给我倒杯水，渴死我了。媳妇儿咋这么晚才回来？你还好意思说？你知道李清洁刚才跟我说什么吗？人家对咱那么好，咱那么对他，明天就要换人做饭呢。你知道人家咋说你吗？那个林师傅说你工作不肯下力气，明天就给你辞退呢。于丽是个人精，知道自己这么一说，严家父子绝对不会再怀疑什么。那媳妇，你跟他说好了没啊？那还用问？老娘有失手的时候吗？好了，赶紧洗洗睡吧。下次遇到这种事，咱可得上点心，万万不能让李清洁心生嫌隙了。社团大佬来普想拿捏阿杰，不料下一秒就跪地求渣。我拖这针吧，稍微大了些。眼看宿舍就要装修完了，阿杰这几天都在忙着找二手家具。虽然系统商城啥都能买，但要是家里全用崭新的，指不定就被人惦记上了。可这二手市场逛了一圈，愣是没有瞧上眼的。爷们，你说你这就没点好东西吗？净整些破烂玩意儿，哪是人用的啊？兄弟，你要这么说的话，好货咱也有啊，不过得去找李爷，他老人家脾气可不好，要是心情好，别说好玩意儿了，就算是进口货都能给你搞来，但要是赶上他心情不好，说不准还得挨顿揍呢。李爷就是咱这市场的经理是吧？不是吧，李爷你都不知道？你去打听打听，这4、9成出来混的，哪个不知道李爷啊？他当年可是社团的双花红棍呢。这样吧，兄弟，我确实想淘点好东西，要不你给引荐引荐。李清洁掏了包华子递给售货员，这小子见他上道，当即表示没问题。我可丑话说在前头，你小子要是运气不好挨了揍，到时候可别怨我。阿杰跟着小哥上了商场2楼的办公室，一眼就瞅见了老神在在的瘦老头。说实话，阿杰对这种人并不是很感冒，都什么年代了，还整个贝勒爷式的姿态，要是上面风向不对，第一个打的就是这种人。李爷，我来买点二手家具。李四没有说话，对他来说做不做生意不重要，关键得看人孝敬。不知怎么地，刚才李清洁这小子一上来就感觉他有些盛气凌人，心下顿时不悦。售货员见状拉了拉阿杰，爷们儿，咱要不先撤吧。李爷就这脾气，1楼那些东西挑吧也能用。李清洁可不愿意将就，双眼朝李四身上一扫，心里当即有了谱。间歇性呼吸困难，睡觉时憋气惊醒，还伴有咳嗽、咳痰、咳血的症状，多在夜间或者活动之后加重。话音刚落，李四那波澜不惊的眉头皱了皱，随即又舒展开来。曲国安，你小子又收了人家多少好处，跑到爷跟前来唱双簧来了是吧？给老子滚！售货员明显还没从震惊中缓过神来，李四的病症他知道，可他从来没跟人提起过啊。李爷你误会了，我哪敢在您面前耍花样啊？这小子说的应该是他自己推断出来的，我可什么都没说。李四的脸色顿时凝重了起来，一个闪身就到了阿杰面前。双花红棍的名头可不是白叫的，他只是老了，但动作还是灵活的。小子，既然你知道这病症，可是有认识什么人能够根治啊？
李爷的病是常年累月练功积累的，寻常人能治标，却治不了根。要想完全康复，除非是失传的鬼手13针再现。李四的神情顿时激动起来。这么多年，名医他也看了不少，但能说出鬼手13针来的，这小子还是第二个。要知道第一位那可是位国手啊。曲国安，你先下去忙吧，有事我再叫你。支走了售货员，李爷一改常态，面容逐渐温和起来。小兄弟，看来你还真是有2把刷子了。不知你师承何人，能否给老夫引荐引荐？只要能治好这一身顽疾，这市场里的东西随你挑，老夫送与你又如何？李清杰心里偷笑，他哪里会什么鬼手13针的，纯属瞎编的罢了。他有他的倚仗，那便是系统空间里的那块玉，只要吸收能量，就能修复任何伤势。李爷啊，叫老哥，叫老哥就行。好吧，李老哥，引荐老师我看就不必了，要不你转个身，我帮你扎几针，你感受一下不就知道了。你是说你会失传已久的鬼手13针？算是吧。其实传说中的鬼手13针只是个传说，真正的鬼手13针就是这个。这是真？没错，此针名为鬼手13。李老哥，你准备好了吗？李四吞了口水，纵使他叱咤江湖这么多年，也抵不过眼前这一针的震撼。死就死吧，不就是扎针吗？谁怕谁呀？来呀！李清杰笑了笑，将针对准位置，直接扎了过去。你小子没搞错吧？谁扎针扎那里的啊？李四刚想挣扎，就感觉到局部一阵清凉，随后就是舒爽的感觉游走全身。其实阿杰这一针是完全没必要扎的，只不过之前看着老头嚣张跋扈，想要给他的教训而已。扎针的同时，他已经调用了玉佩1/3的能量，一抹白烟通过针头涌入身体。差不多半个小时后，阿杰才收了神通。李老哥，感觉怎么样？李四缓缓转过身形，望着阿杰的眼眶都有些湿润了，虽然局部还有些胀痛，但身体已经明显好多了。兄弟啊，你这恩情我李四记着了，以后哪怕是上刀山下火海，我李四要是犹豫1秒，那我就不是个男人。先别高兴得太早，后面还得扎2、4针才能做到彻底根治啊！还得扎那里吗？扎那里见效快吗？下次换个地方一样。那你不早说。李四幽怨地瞪了阿杰一眼，又不好怪他什么，拿出一根小黄鱼递给了阿杰。这也太多了。兄弟，还跟老哥客气什么？这只是诊金而已。还有这院里的东西，只要你看上的，统统拿去，算老哥送你的。曲国安，去叫几个板爷过来，帮小兄弟拉家具了。要说李四办事有多局气，看着手笔就知道了。送的家具都是紫檀木的，床、桌子、椅子、凳子，甚至还有一套西式壁炉，看得林师傅都傻眼了。这得花多少钱啊？都2手的，花不了多少钱。林师傅，这些东西就交给你了，壁炉给我装好点，要全屋子都铺暖管哈。别舍不得替我省钱。把士林自然是高兴的，这不又给他添了点工钱吗？很快，房子完全翻修好了，不仅全屋铺了地暖，就连地板上铺的都是玉窑金砖，甚至连卫生间的淋浴都能供上热水。毫不夸张地说，把士林确实是这方面的人才啊！这几天辛苦林师傅了，工人们的工钱都算好了吧？应该的。客套了几句，林师傅把工钱汇总报了个数，没算上老严家的饭钱，翻修这套房子用了整整1000块，在这个年代来说，已经不能用奢侈来形容了。跟把士林结完账后，李清杰又跑去了严老抠家，把做饭的工钱给结了。严叔，你可点啊，咱们当面算清楚。瞧你这话说的，严叔难道还不信你不成？那行，严叔我先走了。李清杰前脚出门，严守存立马就把钱拿出来数了一遍。儿媳妇，这是你的那一份，谢成这是你的。余力那份工钱他是不敢扣的，倒是严谢成的那份抽走了一半，毕竟是亲爹啊。儿媳妇，李清杰那房子不是翻修好了吗？他那些2手家具冬天坐上去可冷了。秦怀茹有些不解，这老婆子平时不是和阿姐不对付吗？怎么关心起这个来了？他肯定会弄些靠垫、软枕头什么的。你说他一个大老爷们哪会缝这些啊？你去把这活接了，那小子出手大方，说不定能挣几块钱呢。纵使严守存是个占便宜的高手，可在贾张氏面前依旧不够看。秦怀茹想了想，也点点头。他倒不是想挣阿姐的钱，只是这个法子多多少少能还点恩情。只不过婆媳俩不知道，还有个人也是这么想的。2个小媳妇抢着给阿姐缝靠枕，没想到刺鞋里又蹦出一个小妹妹，真是3个女人一台戏啊。秦姐，你怎么过来了？李清杰前脚刚进了屋，秦怀茹就跟着过来了。他可不认为就前2天帮了他一次，就能把这俏寡妇的放心给俘虏了。那些家具冬天坐上面可冷了，你家里有棉花和被面子没？我帮你缝几个靠枕啊。秦怀茹自然没有提工钱的事，只不过她有些担心自己这么主动，这个男人会不会误会点什么？姐你可真细心，那肯定不能让你白帮忙的。我明天就去弄点棉花和好的被面，果然还是别人的媳妇好啊，这真是体贴细心到了极致。交代完，秦怀茹也没逗留，一扭腚就走了。怎么样？那小子答应了没？他说不会让我白帮忙的。秦怀茹倒是想说自己不要收工钱，可缝靠枕要用到家里的缝纫机，要是真不给钱，怕是这老婆子又要闹事了。到时候找阿杰少要一点吧，多给的我也不要。
小丽啊，李清洁那些家具冬天坐上去可冷了，她估计得请人缝一些坐垫，不如一会儿你去问一下，说不定又能挣几块钱工钱。严守纯有时候都佩服自己的脑子，简直是天生为了挣钱而生的。那我去前院转一圈。于丽也正好打算试探一下，要是阿杰拒绝了，那他们之间的关系怕是就有了隔阂。这种事严谢成自然不敢有意见，何况缝坐垫这种活在自己家就行，还能挣上几块钱。阿杰刚从商城里买了点饭菜对付2口，就见于丽走了进来。这个点外面也差不多天黑了吧？于丽这小媳妇天天晚上来找我，真不怕院里人和家里人多想啊。于姐，你来的正好，顺便帮我把屋子拾掇一下呗。用起这小媳妇来，简直一点心理压力都没有，根本不带客气的。知道了，老爷。于丽乐的李清洁不跟他客气，要真的客气，那不代表关系疏远了吗？老爷，你这房子可真漂亮啊，你这家具。于丽把这烫过来的目的提了一嘴，李清洁愣了一下，不好意思啊，姐。刚才你还没过来的时候，住在隔壁的秦怀茹主动找过来，说帮我缝一些靠垫啥的，说是为了感谢我那天帮他，所以我就没拒绝。听到这里，于丽那一颗提起来的心可算是放下了，原来是有人抢活了，并不是李清洁想断了关系。姐，你天天大晚上的找过来，就不怕谢成哥多想啊？他多想什么？反正是他爸让我过来的。那他怎么一直在门口杵着呢？李清洁眼力惊人，即便外面现在乌漆嘛黑的，他一眼就瞅见了树下站着的严谢成。于丽顺着他的目光看去，原本还有些羞涩的俏脸立马冷了下来。严谢成本来是躺在床上休息的，可想着前2天院里发生的事，总感觉自己头上有些沉。就在他打算不顾一切冲进去的时候，自家媳妇竟然出来了，这才把心放进了肚子里。我这可算是突击检查了，这都没事的话，肯定就没事了。于丽笑着跟阿杰道了别，转头立马黑了脸。媳妇儿，今天晚上也没个月光，我怕你晚上看不清楚，过来接你一下。于丽垮着脸没理他，直冲冲的往家里赶。媳妇，你别走那么快呀，等等我。严谢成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今天要是哄不好，估计明天天一亮就得回娘家。媳妇儿，真不是你想的那样，我除了担心你，真没有别的想法。严谢成，你哪怕直说怕我跟你戴帽子，我都敬你是条汉子。看看你现在，除了会拿谎话骗我，你还能干什么？难道今天晚上是我主动去找李清洁的吗？还是以前哪一次是我主动的？我每次舔着脸跟人家说好话，嘴皮子都快磨破了，回家里还要受你冤枉。媳妇，我错了，一切都是我的错，好不好？街坊邻居都还没睡呢，咱们有什么话回家再说。我也不想跟你吵，明天早上我就回娘家去，我都不待在这个院里，你总不能怀疑我给你戴帽子了吧？听到于丽平静的语气，严谢成这是真的慌了，可他也没办法啊，就这么冷冰冰的熬了一夜。第2天一早，于丽就回了娘家。你个死小子，快去把他追回来啊！爱回不回，就他那脾气，谁受得了啊？最好是一辈子待在娘家，别回来。你这兔崽子说什么混话呢？小丽要是真不跟你过了，我看你上哪儿找这么好的媳妇儿去？严守存骂了2句也不管了，都在气头上，指不定这小子啥时候就开窍了。今天他还得去钓鱼呢，4、9成的天说冷就冷了。阿杰特意从外面拖了车煤回来，准备扔壁炉里取暖用。兄弟，买这么多煤啊？趁着降温前把东西都准备好，免得等下大雪的时候排队都买不到。说的也是，还等到过些日子，咱也得把煤给置办好了。对了，柱子哥，今天晚上你有空没？我屋子装修好了，打算请院里的人吃饭，我那手艺肯定比不上你，要不你看？多大点事啊？放心，你把材料准备好就行。那我把煤码好就去。哥们帮你一起吧。李清洁骑着车出门找了个角落，从系统商城里把菜就给买了。可这么早回去也不是个事啊，突发奇想的就去百货商城逛逛，刚进去就遇到了于丽姐妹俩。真巧啊，于姐，没想到在这儿碰到你。这不是上次在路边那个骑着凤凰牌自行车的大帅哥吗？坐他后座的是他媳妇吧？他居然跟姐姐还认识。于海棠不知道，其实他后座上坐的正是身旁的亲姐姐。是挺巧的，你一大老爷们来这逛街，就是为了买几块糕点吗？这不是没事干嘛，出来转一圈也没啥买的。于姐旁边这么大一美女，不给我介绍下吗？李清洁当然知道她是于海棠，但还是得装作不知道。对于她的夸奖，于海棠心里是欢喜的，主要是这男人长得太板正了，但凡是个小姑娘看了都觉得顺眼。这个是我亲妹子于海棠，她还是你们厂里的播音员呢。二姐，你在钢铁厂上班的时候应该听说过，我妹妹可是钢铁厂里有名的厂花呢。这可真是久违了，我还没进厂上班呢，就听说过钢铁厂厂花的名头了。今天可算是见到本人了，难怪于姐这么漂亮，感情是厂花的姐姐啊。海棠，二姐也是在厂里上班的，不过是采购科，她跟姐姐住一个院里，人可好了。于海棠没想到这个大帅哥在姐姐眼里评价这么高，平时聊起那个姐夫，姐姐永远都是吐槽和埋怨。于姐，我哪有你说的那么好啊？平时在院里也都是大家照顾我。对了，于姐，今晚我请柱子哥烧一桌菜，宴请一下帮忙翻修房子的各位，你可一定要来啊！要是让于丽天天待娘家，李清洁也过得不舒坦。听她这么一说，原本不打算这么早回去的于丽，现在也有些动摇了。于姐，你们俩先逛吧，我就先回去了。对了，这份糕点无论如何你得收下啊！于丽有心想拒绝，奈何阿杰扔下糕点就走了。姐，这个男人对你这么大方，刚买的糕点还没来得及拆呢，就给你了，是不是对你有意思啊？你这死丫头说什么呢？你姐是有男人的，你觉得这种话说的合适吗？于丽虽然心里发慌，
但是不能表现出来，要让妹妹发现什么端倪，那就真的完了。姐，我就是开玩笑嘛，追我的男人也是这样对我的呀。再说了，我姐长这么漂亮，被人喜欢也很正常。哼，你还说我呢？那么多追求者就没遇到一个合格的。刚才出门，妈还跟我说了，让我问问你是啥想法。哎呦，我妈天天就会拿这个说事。对了姐，就刚才那个李清洁，她结婚了没？于海棠见过那么多男人，这李清洁还是唯一让他动心的。万一呢？万一上次坐他后座的是他女友呢？万一两个人现在分了呢？见到自己妹妹对李清洁有兴趣，于丽心里立马升起一丝怪异的感觉。要是阿杰真跟妹妹成了，那我算啥？这个我也不知道，他老家好像是乡下的，应该结婚了吧？姐，你别应该啊，你帮我打听打听，你和咱妈不是一直催着我结婚吗？我就相中这个男人了。姐，今天晚上你不是去他家吃饭吗？你把我也带上呗。你来真的啊？为了试探阿杰，严谢成竟然装醉，还好小姨子成了挡箭牌。李清洁驮着物资回到院里，刚好撞见严守存钓鱼归来，每次就钓那么2条小鱼，也不知道他在坚持些什么。爸，你总算回来了，快把车给我，我去接小丽。严谢成生怕老爹不给，直接上手就抓住了车把。你小子不是嘴硬不去吗？现在这又算什么？来不及跟您解释了，一会儿还得去阿杰家吃大餐呢，我赶紧去了哈。严守存一愣神的功夫，儿子已经骑着车杀出去了。你慢点骑，遇到坑坑洼洼的别死命蹬。对于严老抠来说，自行车比他儿子珍贵多了。李清洁看到这一幕，只是笑了笑，打了个招呼就进了屋。严守存就纳闷了，请吃饭怎么不叫上自己呢？刚洗完澡休息会儿，第一个客人上门了。原本以为是傻猪过来做饭的，没想到竟是秦怀如这俏寡妇。你那个棉花和被面准备好了吗？我拿回家帮你缝靠垫。李清洁一愣，自己倒是把这事给忘了。姐，你自己倒杯麦乳精喝喝，去壁炉旁边烤火，棉花在上边呢，我去拿给你。秦怀如一边喝着麦乳精，一边打量着阿杰的房子。他是刚洗完澡吧？屋子里暖暖的，还有一种清香的气息。要是我也能在这里洗个澡就好了。天气转凉之后，秦怀如已经1个星期没洗过澡了。可自己一个寡妇，在人家大小伙子家里洗澡，想什么话？所以她也只是想想罢了。秦姐，你看着来就行，不用给我省棉花，往靠枕里面多塞一点。对了，姐，晚上我请院里的人吃个饭，你记得一定要来啊。镜头转到严谢成这边，他已经在于丽娘家门口跪了1个小时了。二女总算是走了出来，看着面色不善的小姨子，严谢成尴尬的打了声招呼：“媳妇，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跟我回家好不好？昨晚的事以后再也不会出现了，我向你保证。”他还以为是自己的真诚道歉打动了于丽，其实是于丽答应了李清洁回去吃晚饭。要不是答应了阿杰，就凭你这空着手的态度，还想让老娘回去，一边鼓捣针线活去吧。姐夫，那我跟着姐姐去你们院里玩，你不会不同意吧？面对小姨子的神助攻，严谢成哪里敢拒绝？很快，3人就一起回了4合院。趁着交车的功夫，严守存拉住了傻了吧唧的儿子。海棠那丫头咋来了？他听说阿杰请咱吃饭，想过来凑凑热闹。那他跟阿杰那小子碰过面没？应该没见过吧？刚才进院的时候，阿杰家门也是关着的。爸，你问这个干啥？你说呢？平常你啥时候见过海棠过来玩？而且为什么偏偏挑这个时候？有没有一种可能，这丫头是冲着认识李清洁来的？啊？不可能吧？虽然阿杰他确实长得高大结实，帅气又多金。说到一半，严谢成说不下去了。老爹说的对呀，以李清洁这么优秀的条件，被自己小姨子瞧上也不是没可能啊。平时总是听媳妇儿说，好多领导儿子想请小姨子吃饭，人家连搭理都不带搭理的。严谢成越想越觉得可能，心里忍不住对李清洁升起一丝羡慕。俗话说得好，小姨子有半拉是属于姐夫的。当然，对于海棠，他可不敢有这样的奢望。今晚你过去吃饭的时候，好好观察一下。要是于海棠真的对阿杰有想法，那咱就想办法撮合一下。你要是跟他成了连襟，以后还愁找不着工作吗？哦，对呀，就是不知道人家到底有没有媳妇儿，也没听他提起过。不是说前院那个秦怀如跟李清洁住的村很近吗？你就不会去打听一下啊？严谢成悻悻然点了点头，要他去跟俏寡妇说话，那是半天都憋不出来个屁的。到时候还是让媳妇去问问吧。终于开席了，4个大美女往哪儿一坐，桌面上什么菜都已经不重要了。傻猪乐呵呵的盯着俏寡妇看，刘广福一脸羞涩，但眼神在4女身上不停摆弄着。许大棒子更是淌口水都快掉出来了，身旁的罗小娟冷哼一声，这才让他想起来自己是有妇之夫。来来来，大家都别客气啊，吃好喝好，咱大老爷们都整西凤。于姐，你们就喝点果酒得了。酒过3巡，严谢成又趴了，许大棒也晕晕乎乎的。那啥，阿杰，我和你嫂子就先回去了。对了，天气已经降温，这2天你想办法搞点肉，我让你嫂子帮你灌肠啊。难得他醉醺醺的还记得这事。秦怀如见许大棒他们走了，本打算起身溜掉的，可看见屋里杯盘狼藉的，就主动留下来帮忙收拾一下。于姐，我大晚上的让海棠一个人回去，我不放心。姐，麻烦你帮忙把海棠送回去行不？于丽虽然不希望妹妹和她独处，但这会不得不支开她。李清洁一开口，于丽就以为他是想趁着送严谢成回去，对自己做点什么。要是以前还行，可这次严谢成明显实在装醉。至于为什么，那是不言而喻了。有啥麻烦不麻烦的？海棠可是咱钢铁厂厂花呢，有多少人争着抢着当护花使者都没机会。其实阿杰早就发现严谢成装醉了，只是没想到于丽也这么聪明。那广福，一会儿就麻烦你了，外面天也快黑了，我先把于海棠送回去。
对了，于姐，果子酒楼上还有些，回去的时候自己拿点吧，千万别和我客气哈。李清洁交代了几句，就带着于海棠出门了。于丽趁着这会功夫，跟秦怀茹聊了起来。晴姐，听说你和阿杰住隔壁村，那你知道他结婚了吗？于丽这么一问，秦怀茹就知道他想干什么了。刚才吃饭时人多都没注意，这于海棠特意来蹭饭的，难不成真对阿杰有意思？秦怀茹把阿杰的事说了一遍，但是特意隐瞒了他媳妇被带回湘江的事。至于为什么，就只有他自己知道了。果然，好的男人永远不会流进市场。看来我那妹妹估计要伤心一段时间了。此时，李清洁和于海棠一前一后骑着车，气氛明显有些尴尬。李清洁，你那房子翻修的好漂亮，估计花了不少钱吧？还行吧，就是想住的舒坦一点。正所谓神女有意，相王无情。小丫头被阿杰的冷淡弄得有些懊恼，自己堂堂厂花都主动找人家聊天了，可这小子就是有一搭没一搭的，顾左右而言他，完全对自己不感兴趣。厂花也是有骄傲的好吧，倒贴到这个份上已经很难得了。那就送到这里吧，前面那个院就是我家了，今天麻烦你了。于海棠客套了一句，语气明显没了刚才的热情。李清洁也不解释，掉个头就朝四合院走了，脑袋里面一直想着系统绑定人的规则。为什么这小丫头一直没上榜？难道系统这玩意儿有什么癖好？行了，广福，就把你谢成哥放着吧，等他醒了自己回屋，免得一会儿土屋子里。刘广福一翻手，把装醉的严谢成放在该沿上，客套了几句就走了。你喜欢装是吧？那今晚你就跟这儿睡吧，老娘可不惯着你。于丽的气还没消呢，这严谢成又整起了幺蛾子，直接进屋把门反锁上。听到锁扣的声音，严谢成直接傻了。这大半夜的，街坊们都睡着了，他又不能使劲敲门，只能小声对着门缝求饶。媳妇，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你放我进去吧，外面冷啊。叫了半天没回应，严谢成绝望了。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时间一晃，又是一个发工资的季节。李清洁领了薪水，早早回了四合院。没想到刚进门就看了一场大戏，贾张氏正赌着秦怀茹要工资呢，而且是一分钱都不给人留啊。秦怀茹哪里肯，他还想着攒钱给阿杰还呢，于是推了老婆子一把。贾张氏见状往地上一坐，又开始嚎了起来。老天爷，你睁睁眼哦，这儿媳妇大逆不道，想要我的命啊！有为啊，你在天上快看看咯，你这媳妇欺负你老娘啊！恶毒婆婆狠心抢夺儿媳工资，结果被李清洁一句话破了防，冲上去就要挠她。老婆子的哭闹声很快就把院里人都吸引了过来。易中天，你可是有为的师傅，有为这才走多久啊？他的媳妇儿就想要我的命，这事你可得管啊！贾张是在地上连哭带唱的，中气十足，哪有半分受伤的模样？看得易中天眉头紧皱，要不是年轻时候那点破事，他还真不愿意管这恶婆子。大妹子，你先别喊了，有什么事咱解决不就成了？喊那么大声，平白让别院的人听见看笑话。我不管，你既然是有为的师傅，就有责任帮他管教媳妇。今天你必须给个说法，要不然老婆子我就不活了。老寡妇，你乱吵吵个啥？人家怎么就对你不好了？你这不吃的白白胖胖的吗？还一哭二闹三上吊个什么劲？傻柱不愧是傻柱，见到心上人受了委屈，立马就站出来骂人了。柱子，怎么跟长辈说话的？还不赶紧把你贾大妈扶起来！这么冷的天躺地上，要是再冻出个好歹来……傻柱想了想，还是照做了，毕竟以后还得这老婆子搭桥呢。大家伙，你们给我评评理，我儿媳这工作是不是从我儿子那里借过来的？所以这个工资是不是应该交给我保管？我刚才问他要，他竟然狠心把我推倒在地。你们说天下有这么当儿媳妇的吗？贾张是简直老脸都不要了，只要给秦怀茹扣上个不孝的帽子，以后还不是任他拿捏吗？没想到话音刚落，脸上就挨了傻柱一巴掌。你这老寡妇满嘴臭屁，凭什么工资要全部给你上交？这钱难道不是人家秦怀茹辛辛苦苦挣回来的？人家苦主都还没说话呢，他就急着跳出来出头了。关你傻柱狗屁关系啊！就你这倒灶玩意儿，还想惦记我儿媳妇？我呸！瞅瞅你这邋遢的样子，屋里没镜子，你还不会撒泡尿照照啊？骂人傻柱哪里比得过贾老婆子，气得他手一抬又要动手。柱子，你给我住手！这事儿跟你有啥关系？不想看热闹就给我滚回去！易中天还是有眼力见的，傻柱在这种公众场合下替秦怀茹出头，只会把俏寡妇越推越远。秦怀茹，你来说说，你妈说的是真的吗？妈，你刚才说的那些话，你自己不觉得背良心吗？什么叫我推你？难道不是你想抢我的工资，没抢到自己摔倒的吗？是我这份工作是顶替的贾有为的，可要是没有我，你觉得能留住这份临时工吗？还是说你自己去顶？我每天起早贪黑的去上班，回来还要给你洗衣做饭，难道挣的工资就没我一分吗？秦怀茹说着说着哭了，心里的委屈加上自己的遭遇，这本就年纪不大的俏寡妇背不住了。怎么给我洗衣做饭，不是你这个当儿媳的应该做的吗？反正这个工作是我儿子有为的，你必须一分不留给我上交来。贾婆子认准了清官难断家务事，易中天也只能从中调节，不能强制干预。一时间局面竟这么僵了下来。李清洁一直站在旁边看热闹，心里还笑话人家太优柔寡断。偏偏这个时候，秦怀茹的眼神鬼使神差的投到了他身上，也许是打心底觉得他才是自己真正的男人吧。那一叔，我来说两句的，免得大家都在冷风里站着。听到李清洁开口，贾张氏顿感不妙，就要开口制止，可他那里堵得上阿杰的嘴。这样吧，秦姐，既然你辛辛苦苦1个月还拿不到1分钱工资，那咱还干他做甚？直接不要了呗，反正只是一份临时工而已。
你就直接回娘家去。正好这段时间婶子也需要照顾，虽然免不了要被村里人议论，但总比在这里受委屈强啊。李清洁这招釜底抽薪，把人看懵了。这年头都把工作看得比命重，更别说是国营大厂的工作了。所以第一时间秦怀茹还没反应过来，听他这么一说，好像还真是这么个道理。李清洁，你个挨千刀的，我们家的事跟你有什么关系？看老娘不撕烂你的嘴！贾张氏还指着这份工作将来传给孙子呢，要是真弄得人财两空了，他甚至敢跟李清洁拼命。可真当他冲到李清洁面前的时候，那抬高的手却怎么也挠不出去。主要是阿杰那表情有些吓人，站那里也不动，就死死地盯着你，感觉自己下一秒就会贴在墙上，扣都扣不出来。有为啊，你在天上可看看吧，咱家自从没了爷们以后，谁都来欺负娘啊！你自己瞅瞅啊，娘现在过的是什么苦命的日子啊！明眼人都知道这老婆子是在使坏，想要拉踩李清洁的名声，可外院的人不清楚啊，被他这么一嚷嚷，阿杰岂不成了欺负孤儿寡母的人了？妈，你要是再这样胡搅蛮缠的话，我明天就不去上班了，我要回娘家。秦怀茹可以忍受自己受委屈，可把李清洁牵连进来，她实在有些不好意思，立马站出来表明了立场。还别说，这招真管用，把贾婆子治得死死的。大妹子，我徒弟媳妇也没错，你说人家辛辛苦苦上1个月班，最后一份没落下图个啥？我看这样吧，每个月领了工资之后上交一部分，孩子自己留一部分当零花钱。你们要是同意的话，干脆就一人一半。易中天的这个办法其实有些偏袒贾张氏了，毕竟他啥也没干就能分走一半的工资。秦怀茹想了想，也不是不能接受，只要自己省着点，不仅能把李清洁的钱还上，还能接济一下老家的爸妈。可他同意，贾老婆子不愿意啊。我不同意，这是我儿子的工作，凭什么他要分走一半？这逆天言论彻底把易中天给气疯了。好话歹话都跟你说清楚了，既然你还这样，这件事你们自己处理吧。秦怀茹也没废话，直接转身就要回屋收拾东西。这下贾张氏是真急了。等等，儿媳妇你先别回去，我同意还不行吗？眼见势不可为，老婆子终究是服了软，旁边的傻柱都看呆住了。要是刚才出主意的是自己就好了，没想到李清洁这小子法子这么多，竟然几句话轻松解决了，以后还得多多请教才行。一场闹剧就这么结束了。可今天的热闹才刚刚开始，按照惯例，每次发了工资之后，严守存都会把肉票、细粮票拿去黑市，还点粗粮票回来，这也是他一个7级钳工，月月见不到荤腥的原因，都是自己扣的。可今晚正巧赶上市场严打，黑市的人听到消息都跑了，就他和票贩子跟那拉扯着。那票贩子拿了票就想跑，严守存哪里肯放，结果2人都被抓了。你们抓我一老头子干啥？我就是睡不着，出来瞎转悠的。都被抓现行了，人家谁还管他？不过要说这老头胆子也大，趁人不注意直接撒腿就跑，结果下一秒就被你们是严守存的家人吧？是这样的，严守存涉嫌投机倒把，被抓现行，死不承认，还拘捕，罚款200。你们准备好筹钱赎人吧。袁谢成一听这消息，差点气晕过去。原本老老实实被抓进去，顶多就是批评教育，搞个几天学习，结果他倒好，直接搞出个拘捕，200块钱啊，这得能买多少肉，多少好烟啊！还愣着干啥？赶紧去取钱赎人啊！媳妇，你又不是不知道，钱都被爸存银行里吃利息了，现在一时半会儿的根本取不出来啊！那现在怎么办？于丽现在是恨透了这严家父子了，老的整天抠门惹麻烦，小的屁用没有就知道哼哼。媳妇，要不咱先找院里人借吧，等过段时间再还。我去找一叔，你去找李清洁。一提到这，于丽直接炸了。严谢成，你什么意思？这日子不想过了是吧？不是啊，媳妇，你可千万别误会，我没别的意思。你也知道我跟那小子不对付，万一借不到钱，岂不是把事给耽搁了？你平时跟他关系好，就麻烦你去找他一趟呗。现在人都上班去了，只能等晚上了。老头半夜黑市换粮票被抓，为了借钱赎他，于丽连嘴皮子都快磨破了。兄弟，你听说了吗？严老抠被抓进去了，一下子要罚款200呢。估计今晚回去那家子要问你借钱，你可提前打好商量。想借那我也得有啊，翻修房子差点没把我家底掏空。李清洁要是再招摇的借出200块出去，那不就是平白给自己找不自在吗？晚上的4合院格外宁静，家家户户都把门关得死死的，生怕人家过来借钱。于丽也不怕别人多想，直接就走进了阿杰的宿舍。阿杰啊，姐都不知道咋好意思跟你开口了。于丽话还没说完，李清洁就甩了20张大团结给于丽。姐，这钱不是我借给你的，而是给你的。李清洁这2天算是把系统玩明白了，借给工具人的物资是不会报奖励的。检测到宿主为于丽花费100元，触发10倍暴击，奖励1000元以及各种票。姐，你也知道我才翻修房子，要是再借200块钱出去，恐怕院里的人真把我当资本家了。这200块钱是给你的，别人问了你就当我没借。阿杰，你这让姐说什么好呢？看着手中的200块钱，于丽的眼眶瞬间就红了。这年代，哪怕是借20块都是天大的恩情啊，更别说一次性给200块钱了。姐，你现在火气大不？20分钟后，于丽一脸落寞的表情走了出来，看那样子就像是磨了20-30分钟嘴皮子，依旧没有借到钱。媳妇儿李清洁咋说的？我求了半天，人家说翻修房子把家底都花完了，实在没有闲钱借给咱。
那可咋整啊？一叔那只肯借100，加上之前从阿杰那挣的工钱，还是有50块钱的缺口啊。这样吧，我明天回娘家一趟吧，看能不能借到钱。媳妇，那真是太感谢你了。第二天早上，于丽紧赶慢赶的回了趟娘家，回来的时候多了50块钱，总算是把严守存给赎回来了。人折腾了2个晚上，明显有些憔悴，但是心更难受啊。那可是200块啊，省吃俭用得多少年才能攒下来？要是再给他一次机会，那天晚上他肯定连票都不要了，死命逃。爸，平安回来就成了，钱花出去了又不是不能挣回来。严守存知道这个道理，可心里就是过不了这道坎。不过那个票贩子比他更惨，被没收了违法所得和交易工具，他是恨死严守存这老小子了。约莫傍晚的时候，四合院里来了一道陌生的身影。你好，请问秦怀茹是住这个院吗？秦金如的样子把傻猪看呆了。这姑娘跟秦怀茹长得有7分相似，身材也是蹦蹦蹦，完美的满足了他所有的择偶要求。对，你先进来。秦怀茹是你姐吧？刚下班，她估计一会儿就回来了。有漂亮姑娘，又怎么少得了许大棒子呢？见傻猪愣着不说话，赶紧殷勤的凑了上来，这给傻猪气得呀，恨不得当场就撕了他。谢谢了。不客气，姑娘，你跟你姐姐长得好像啊。你过来找她有啥事啊？你可以叫我许大棒，是钢铁厂的放映员。明天厂里放电影，你要不要一起去看啊？我有名额哦。许大棒，你都有媳妇了，你想干啥？姑娘，你听我说啊，这小子不是啥好人，你离他远一点。秦金如听到傻猪的话，下意识的离许大棒远了点。这男人都有媳妇了，还跟自己凑近乎，肯定不是什么好男人，还长了一张斜拔子脸，恶心死了。姑娘，我是秦怀茹的婆婆，你找她有事啊？贾张氏见他拎着东西，以为有便宜可以占，特意笑盈盈的走了过来。秦金如打量了一下这白白胖胖的老太婆，听姐姐说这个婆婆对她不好，所以一见面就升起对贾张氏的厌恶感，并没有把手中的东西递过去。表妹，你怎么过来了？这边正说着呢，秦怀茹就回来了。姐，娘让我给你拿点鸭蛋补补身子，还有杰哥的。秦金如这么一说，秦怀茹就明白什么事了。这哪里是来看自己的，明显是惦记上李清洁了。估计家里二叔二婶都同意了。傻猪一听这俩的说话，立马就来了兴趣。阿杰是我兄弟，他就住在这边，走，我带你去。不用了，还是我带他去吧。秦怀茹知道傻猪的心思，故意拉着妹妹走了。贾大妈，这姑娘估计你也认识吧？给我好好介绍介绍呗。你放心，到时候绝对记你的好。傻猪这人真是妙极了，这是用得上人的时候就贾大妈，用不上的时候就变老寡妇了。不过贾张氏可不在乎这些，要是真帮忙搭现成了，那真金白银不比啥都强吗？等一会儿人回来，大妈帮你问问。不过姑娘家可不喜欢抠门的男人哦，你懂的。杰哥，我妈说让我送点鸭蛋来谢谢你。秦金如见到久违的男人，激动的把手里一筐子鸭蛋都滴了出去，都忘了他妈交代的话了，这里面有一半是秦怀茹的。替我谢谢婶子，以后千万不要这么客气，你们自己留着吃就行。先坐一会儿吧，我去给你们冲麦乳精。秦金如刚才一门心思放阿杰身上了，现在回过神来，慢慢打量起房间来。姐，这房子装修的这么漂亮，我都把地板踩脏了，杰哥不会怪我吧？没事，要不你给阿杰留下来当几天媳妇吧，天天给人打扫就完事了。哦，真的可以吗？这傻丫头还真把秦怀茹说的话当真了。少做梦了，天天光想些不着边的美事。以李清洁现在的条件，最差那也只能是找个城里媳妇了。秦金如不免有些自卑。金如妹子还没吃晚饭吧？晚上就留我这对付一口得了。原本阿杰只是想客套一句，没想到这姑娘竟然是个直肠子。那麻烦你了，杰哥，你对我可真好。这下直接把她整懵了，倒也不是她小气，关键是她一大姑娘，在她屋里吃饭容易让人多想。那行，秦姐今晚那你也留下呗，我去叫柱子哥过来。李清洁知道傻猪是非常乐意的，正好也可以帮自己避嫌。你个傻丫头啊，刚才你杰哥是在跟你客套呢，你还真答应了？你自己说说，你一个大姑娘家的，单独在人家大小伙子屋里吃饭，像什么话？经表姐这么一提点，秦金如也反应了过来，立马脸都红透了。姐，那可咋办啊？都已经到了这个地步了，就安心留下来吃饭呗，说不定你杰哥就喜欢这种单纯的傻丫头呢。兄弟，你真是我亲兄弟啊！傻猪刚才还在求贾张氏牵线搭桥呢，没想到阿杰直接给他上才艺的机会，正巧许大棒子也站旁边呢，他倒没啥借口，也插不上嘴。大棒哥，要不晚上一起呗？算了，你嫂子已经做好饭在家里等我了，明天放的电影可非常经典，你们到时候早点到啊。成，那我和柱子哥先走了啊。兄弟，你等我回家拿点调料去。何雨柱的手艺还是挺不错的，四人把菜吃得干干净净。阿杰也趁着功夫给傻猪介绍起来。金如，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何雨柱，你可以跟我一样叫柱子哥。柱子哥，这是秦金如，跟秦姐是表姐妹的关系。哦，那我叫你一声金如妹子。我跟你表姐一样在钢铁厂上班，家里就我跟我妹妹，一个月的工资37.5块。傻猪就是傻猪，好好的一顿饭给他整成了相亲似的，真是尴尬的妈妈给尴尬开门，尴尬到家了。第二天一大早，傻猪破天荒的收拾了下自己，打算晚上看电影的时候趁机坐到姐妹俩旁边，最好是能够一举拿下秦金如。可他怎么也想不到，计划永远是赶不上变化的，更何况还有人摆了他一道。许大棒利用职务之便搭讪小姑娘，没想到被凳子打了脸，模样老惨了。柱子，今天晚上厂领导要开小灶，点名要让你去掌勺。眼看就到看电影的点了，食堂主任临时给傻猪添了任务，这哪里能忍啊？
他那是奔着看电影去的吗？这可是下半生的幸福啊！我该干的工作干完了，这小灶谁爱开谁开去。傻柱，你最好别犯浑啊！今天晚上的小灶李副厂长也在，你要是撂挑子不干，从今往后一辈子就当个颠勺的吧。你少特粮的拿李副厂长吓我一个厨子我不颠勺我干哈。话虽然说的硬气，可傻柱明显有些底气不足，暗戳戳的骂了2声之后，还是老老实实的回了厨房。广场这边，许大棒已经把准备工作做好了，还特意给秦静茹2姐妹占了个座。采购科下班最早，李清洁和周国栋带了一条长凳过来，就看到刘广福这小子早就到了。广福，没想到你比我来的还早啊！我在门口保卫处提了一嘴我爸的名字，人就放我进来了。杰哥，我这位置不错，要不你坐我这儿呗？广福这小子还是有点小机灵的，跟保卫一提他老爹7级法师刘海柱的名字，谁还打拦他呀？我跟我同事一起过来的，谢了。杰哥，你可千万别跟我客气。又客套了几句，就各自落了座。这小子估计跟傻柱的想法是一样的，听说院里来了漂亮丫头，所以特意来给秦静茹占了位置。不过可惜了，直到电影放了一会儿，都没瞧见那2姑娘的身影。你个死丫头，都说让你提前来了，一直磨叽到现在，没有好位置了吧？错了，表姐，我这不是不认识路吗？原本还打算跟杰哥坐一起呢。秦静茹一过来就在找阿杰的身影，好不容易看到了，才发现旁边已经坐人了。见到姐妹俩过来，许大棒子赶紧献殷勤，来，跟我走，我在前面给你们留了好位置。算了吧，让人看起来不好。秦怀茹毫不犹豫就拒绝，接受别人的好是要付出代价的，这一点她比谁都懂。咱们都住一个院，互相照顾一下，不是应该的？你说咱一个放电影的，难道还连这点权利没有吗？你俩千万别跟我客气，走呗。姐，要不咱还是去前面坐着吧，看着也清楚些。秦怀茹想了想，最后还是妥协了。静茹妹子，这部电影可是大名鼎鼎的黄婉秋主演的，那可是奔着拿大奖去的。刚坐下，许大棒就开始喋喋不休，仗着自己的电影知识开始忽悠小姑娘。还别说，他平时没少用这手段欺骗乡下无知姑娘，可这一次他失算了。静茹这丫头比他想象的更傻，说的这些人家根本听不懂，只觉得这斜拔子脸好吵。许大棒借着说话的功夫，身体就往2姐妹身边凑，要不是有条凳隔着，怕是恨不得坐人家秦静茹怀里了。静茹妹子，你刚来这个院，很多事情你都不清楚，就比如咱这个院的傻柱，你知道是谁不？就是昨天晚上给你做饭那个邋里邋遢的厨子。人傻不说，脑袋还缺1根筋，所以大家才叫他傻柱。这边往前凑，秦静茹结果意外就发生了，2姐妹躲了个空，秦怀茹直接跌坐进后排的李清洁怀里，秦静茹则是摔在了地上。等她爬起来，就开始找表姐了。这一看肠子都快悔青了，为什么坐在杰哥怀里的不是自己呢？他倒不是吃醋，一来没身份，二来这本身就是个意外。要怪就怪斜拔子脸，真是让人讨厌。等等，刚才那声惨叫是谁发出来的？思索间，许大棒子捂着脸爬了起来，刚才凑得太近，被翘起来的条凳刚好拍了一脸，腮帮子明显的肿了起来，看得刘广福心里简直爽起飞啊！刚才看这小子离女神那么近，差点就把牙床都咬脱了，谁能想到报应来的这么爽？对了，他还在傻柱背后说他坏话，我要是跟傻柱通风报信，这小子肯定讨不着好。刘广福动起了小心思，这2人要是闹起来，秦静茹肯定对他们的印象直线下滑，那自己岂不是就有了更大的希望吗？没事吧，许哥？要不你先去医务室敷点药，电影就在这放着，也出不了啥事。许大棒子呜了2声，捂着腮帮子就去了医务室。秦家2姐妹这才把凳子重新放好，规规矩矩的坐着。电影反正是看不下去了，各自心里多了1800个小蝌蚪。过了一会儿，傻猪骂骂咧咧的就过来了，好不容易找到2姐妹，立马就坐在了旁边的小板凳上。金茹妹子，刚才领导临时开小灶，你要不跟我讲讲刚才演的啥呗？该说不说，傻猪的话题切入点是非常好的。可人秦静茹经过许大棒子一折腾，现在是半分心思都没了，哪里还会理他？傻猪热脸贴了个冷屁股，怎么也想不通。昨天晚上不还好好的吗？怎么今天就不理自己了？傻猪，这个是我的位子，赶紧给我起开！敷完药之后，许大棒子勉强能开口说话了，可等傻猪看清他的样子，立马就笑喷了。这一次写你名字了吗？老子实在忍不住了。这就是老子的椅子，你给我起来！爷们还就不起来了，咋的？有本事弄我啊！傻猪不肯起来，许大棒也没办法，放电影是他的工作，要是闹起来，说不准就要挨批了。就这么气氛尴尬的看了2个多小时，电影总算散场了。傻猪本来想送秦静茹回去的，结果姐妹俩拒绝了。趁着许大棒子收拾东西的功夫，刘广福赶紧拉住了傻猪。柱子哥，刚才你没来的时候，许大棒一直在秦静茹面前说你坏话哦。还有，你知道他那个腮帮子是怎么打的吗？柱子哥，我跟你说，刘广福事无巨细的把刚才的画面描述给傻柱，差点没把他气得半死。麻蛋，这狗杂碎真是活该啊！难怪刚才金茹妹子对我爱答不理呢，感情是这狗东西在人家面前说我坏话。刘广福见目的达成，打了个招呼也就走了。傻猪愤愤地看了一眼正在忙活的许大棒，心里暗暗下了一个决定。第2天，李清洁的新家里又迎来了一位新客人，二手市场的李四爷亲自登门了。未经允许，闹妹上门拜访，您大人有大量。您太客气了，倒是我疏忽了，没有交代清楚，2次针灸需要隔1个月的时间，不然会影响治疗效果的。听阿姐这么一说，李四悬着的心总算是放下来了，事关自己的小命，他这几天连觉都没有睡好。也怪我上次招待不周，您看什么时候有空，给我一个机会做东道主。
这是什么？这是我准备的枕巾，既然已经拿过来了，就没有拿回去的道理。里面还有一块怀表，是我一个朋友送我的，我也用不上。对于您的大恩来说，这都不算什么，您可千万别客气。他这一出倒是给李清洁整不会了。要是没猜错的话，这盒子里还有一块小黄鱼。吃饭就不必了，3个星期之后我会去办公室找你，到时候你要是没在，我让区国安去找你。李四得到准信后，又是一番感恩戴德，连番道谢后出了门，恰好撞见了从外面回来的李卫兵。什么情况？道上鼎鼎有名的李爷竟然从李清洁屋子里出来了，而且那小子还没亲自送客。李爷，您这是来找杰哥有事啊？你认识我？哎呦，道上谁不知道李爷您的大名啊？李爷你叫我卫兵就行，咱俩是本家。哦，你是住这个院是吧？那行，以后要是遇到什么事，可以过来找我。李四正愁没有渠道可以联系李清洁，刚好这小子填上了这个缺，而李卫兵也趁着这个机会搭上了顺风车，心里暗暗下定决心，以后坚决不能得罪李清洁。谁把老子绑在椅子上的？想干嘛？傻猪为了报复许大棒，趁他喝醉了把他绑了起来，而且连衣服都扒光了。傻猪你二爷个罗圈腿的，你绑老子干嘛？冻死老子了！冻死你这孙子都是活该！许大棒子你自己说说，哪里惹到你爷我了？一看到许大棒那斜拔子脸，傻猪的气就不打一处来，抄起扫帚就要打。别，柱子哥我错了，别叫哥，叫爷爷。别蹬鼻子上脸啊，傻猪！叫你一声哥那是给你脸，老子才是你亲爷爷，你不就是记恨老子？上次在秦京如面前说你坏话吗？难道老子说错了？你自己说说，院里还有厂里的是不是都叫你傻猪？这俩从小互掐到大的，一直到现在就没人低过头，这次更不可能了。如果是这么简单的事，你觉得你爷爷我能把你绑椅子上吗？老子除了这件事招惹你，还能有什么屁事？傻猪，我劝你赶紧把老子放了，信不信老子叫人？许大棒自信自己不会有什么把柄落下，说话底气依旧。你笑啊！你要是真敢把人叫来，我喊你爷爷。看傻猪一脸不怕的样子，许大棒子最终还是怂了。柱子，咱俩怎么说也是这么多年的街坊邻居，小弟要是犯什么错，您明说，小弟今天给你赔个不是。许大棒实在没办法了，只能先服个软，等以后逮到机会了再狠狠报复回来。算你小子识相，自己低头看看吧，身上缺了点啥？傻猪的话让许大棒浑身一激灵，自己身上竟然是光着的，就连罗小娟亲手缝的那条红裤头都没了。兄弟，你别跟我开玩笑啊，赶紧把衣服还我！许大棒傻了，自己不过中午陪领导喝了顿酒，怎么醒过来裤衩子都丢了呢？谁跟你开玩笑啊？还有，你不会觉得是我把你裤衩子扒扒了吧？你这不扯淡吗？柱子哥，你就是我亲哥，赶紧给我说说发生啥事了。还是那句话，叫爷爷。爷爷，柱子你是我亲爷爷，赶紧给我说说啊。许大棒是真慌了，就怕自己喝醉之后干了什么糊涂事，连裤衩子都丢了。乖孙子，那爷爷今天就让你死得明明白白的。你知不知道你刚才喝醉酒的时候干了啥？非要拉着咱厂里一下小媳妇去仓库，人家不愿意，你小子直接把人家连拖带拽的抱了过去。接下来的画面我都不想说了，你小子自己把裤衩子都脱了，要不是你爷我及时赶到，你小子就犯了大错，知道吗？还好人家小媳妇闻到你身上的酒味，再加上没被你占到便宜就没跟你闹，不然现在站在你面前的就是保卫队了。傻猪描述的活灵活现，尽管很多点经不起推敲，但许大棒这个时候根本没有判断能力。爷爷，你是我亲爷爷，这件事你可千万别说出去啊，孙子以后一定厚报。废话少说，你酒也醒差不多了，我这就给你解开，赶紧回去换衣服吧。傻猪还真担心把许大棒给冻坏了，绳子刚解开，许大棒抓起地上的外套，一溜烟就跑了。看着他狼狈的背影，我把傻猪给笑惨了。柱子，你可真行啊，把假的东西说的真的。显然，这么聪明的报复法子，傻猪是想不出来的。说这句话的是刘兰，食堂里的帮厨，之前一直被许大棒子缠着，这次也算是有人帮忙，趁机把他教训一顿。就得这样狠狠治着孙子，家里都有媳妇了，还天天在外面勾搭这个勾搭那个的。说起来，爷爷我还是帮了他，免得以后吃花生米了。傻猪根本没想到自己这么一闹，倒是把事情给闹大了。许大棒子，老娘问你，你的大红裤衩子呢？那可是老娘亲手做的。媳妇儿，你听我解释啊！还有什么好解释的？老娘对你这么好，你就是这么回报老娘的，我打死你！罗小娟发现自家男人鬼鬼祟祟回来换衣服，却发现连裤衩子都没了，立马心里万头羊头奔涌。等等，小娟，你听我解释啊！这还有什么好解释的？连裤衩子都弄丢了，你自己说你在外面干了什么？老娘非打死你不可！这次罗小娟是真的气坏了，手上根本没收力，当即把许大棒到处乱踩，最后不得已一把抓住了媳妇打过来的手。你给我撒开！不撒！男子汉大丈夫说不撒就不撒。两人拉扯之际，罗小娟一个重心不稳，直接摔倒在地，头抬起来的时候都流血了，这可把许大棒吓了一跳。媳妇你没事吧？走，咱们去医院。身为资本大小姐出身的罗小娟，哪里受过这种委屈，脸色淡然的站起了身。许大棒，我自认为嫁给你之后，没有做过一丁点对不起你的事。今天你狼狈的从外面回来，连裤衩子都弄丢了，刚才甚至想要我的命。你我夫妻恩情已尽，我现在就回娘家，以后你也不用去找我了。
小娟，我错了，刚才完全就是个意外，我怎么可能会要你的命呢？你听我解释啊！罗小娟连收拾行李的想法都没有，转身就冲了出去，正好撞见易中天回来，看见他满头是血，被吓了一跳。许大棒，这是咋回事啊？怎么还把头打破了？易叔，你赶紧帮我拦着点啊！小娟脑袋上还流着血呢。这时候许大棒哪有心思解释啊？先给媳妇脑袋止血才是最紧要的。小娟啊，不管发生了啥事，你听易叔的，先把伤口包住再说。你就这么气冲冲的走了，光流血都能把人送走了。好在罗小娟也听劝，知道易中天这话有道理。小娟，我现在就带你去医院包扎伤口。哼！我自己一个人去。大棒哥嫂子先别急，我屋里就有包扎伤口的绷带。正巧李清洁和傻柱也赶了回来，立马招呼一声，回去把医疗箱搬了出来。屋里自然是没有的，都是从商城里兑换的。也幸亏阿杰是个老中医了，3两下就包好了头。还好伤口不深，要是再深一些，就只能去医院处理了。没事了，嫂子，尽量不要做剧烈运动，避免伤口再次撕裂。谢谢你了，阿杰。看着他贴心给自己处理伤口，罗小娟心里别提有多复杂了。兄弟麻烦了，以后碰到什么事你自生。这都是小事，倒是你们俩这是闹什么呢？许大棒，你这真是长本事了，一个大老爷们只会窝里横，你小子不是天天吹嘘自己找了个漂亮媳妇吗？怎么现在把自己媳妇打得头破血流呢？柱子，你把嘴给我闭上，还嫌事闹得不够大是吧？一遇到这种事情，易中天就害怕傻柱开口，这家伙说话没分寸，3两下还真有可能把人家给拆了。这样正好，大家都回来了，咱来开个全院大会，把这件事解决好再吃饭。说话的是刘海柱，平时就是个官迷，正好赶上这热闹了，立马提出3堂会审。许大棒，你为什么要把罗小娟打地靠血流？自己老实交代。按理来说，这台词应该是易中天的，可老易知道这老刘的秉性，也就没跟他计较。我冤枉啊，刘叔，是小娟动手打我，然后我伸手拦住，然后一不小心，她就摔在了地上，我疼我媳妇都来不及呢，怎么可能打她？哼！还不老实，好端端的。罗小娟为什么要打你？你如实交代。还别说，这刘海柱是懂得抓重点的。一提这事，许大棒立马哑了口，不敢再吭声了。我知道许大棒这小子为什么挨打。傻柱，你给老子把嘴巴闭上！一听傻柱要把事情捅出来，许大棒立马急了，直接朝他冲了过去。许大棒怕消息败露，冲向傻柱，没想到被他一脚踹翻，他哪里是院里战神的对手啊！许大棒，你给我老实点，广福广天给我摁着他。傻柱，你继续说。李清洁站在旁边看表演，没想到柱子哥的手段这么狠，看来是掌握了不少黑料啊。阿杰早就听说过一些风言风语，说的都是许大棒下乡放电影的时候，没少跟那些村里寡妇暧昧，但没有实质证据，大家也就只当听听。今天中午，这小子靠着溜须拍马，蹭上了领导的小灶。至于我为什么清楚这件事，领导的小灶就是我炒的。傻柱，说重点。那我肯定的把前因后果讲明白了，不然大家怎么听得懂？然后啊，这小子就喝多了，哎呦喂，一喝多就把自己本性暴露出来了，拉着咱厂里的一个小媳妇，生拉硬拽的进了仓库里面。接下来的画面我都不好意思说，还好我及时赶到，制止了许大棒的无耻行为，不然这小子就犯罪了。至于罗小娟为什么会知道这件事，主要是这小子把裤衩子都丢了，不让人知道才怪呢。傻柱这话一出，全院立马看许大棒的眼神都变了，就连李清洁都有点傻眼。柱子哥说的跟真的似的，难不成今天中午真有这样的事？这要是把罪名坐实了，非得吃枪子不可啊！这种事可不能乱说的。许大棒，傻柱是否说的属实？许大棒没有吭声，只是因为用怨毒的眼神盯着傻柱。而一旁站着的罗小娟，一颗心彻底死了。自家男人既然是罪犯，哪怕跟他没关系，但以后难免不被人戳脊梁骨。而且此时许大棒不反驳，岂不是证明了傻柱说的都是真的？柱子哥，这种事最好要弄清楚，弄得不好可是要挨枪子的。要是诬陷的话，同样也有可能坐牢的。李清洁这句话说的漂亮，对傻柱和许大棒都好。站着这么多人，唯一一个替许大棒说话的就是他了。李清洁说的对，柱子你确定没看错吗？易中天不想把事情闹大，还是向傻柱确认了一遍。这回轮到傻柱猛了，他只是想治一下许大棒，从来没想过让他挨枪子啊。这个嘛，许大棒他自己都没反驳，这不就是板上钉钉的事吗？来人，去请保卫科的人把这个罪犯给我关进去。这下傻柱真的慌了，要是查出来没这档子事，那挨枪子的可能就是他了。哎，等等，我还有话要说。孙子，今天还得是你爷爷救你。那个啥，我刚才说的其实都是我编的。许大棒子喝多了是真，但是被我敲了闷棍。至于拉扯小媳妇的事，根本没有。大家伙对不住了。此话一出，许大棒想杀了他的心都有了。傻柱，你。柱子，你胡闹啊！易中天比谁都明白，诬陷人也是要担责的，他还指望傻柱养老呢，可不能背上这个名头。还不赶紧给人许大棒赔礼道歉，不然我绝不轻饶你。易中天言外之意就是想把事情在院里面解决。刘海柱倒是还想说些什么，被他瞪了一眼，又憋了回去。那个许大棒，这次实在对不住啊，不过你自己嘴巴也老实点。大家伙你们也给我评评理，这小子在秦怀茹表妹面前说我坏话，这不是诚心想坏人好事吗？我都多大了还没娶到老婆，你们说我能不报复他吗？
许大棒，宁拆十座庙，不毁一桩婚的道理你也明白。既然这事双方都有过错，且都无特别大的损失，那这件事就翻篇了，以后谁也不许再提。易中天可算是松了口气，还好这件事没有闹大。许大棒本想深究的，但这件事他确实也有错，就只能点头认栽了。那行，大家就别看热闹了，早点回去吃饭，别影响了明天上班。虽然众人心里多多少少还有点怀疑，但易中天盖棺定论后，还是各自回了屋。媳妇儿，我都跟你说了，听我解释。那你一开始怎么不说清楚？刚才傻猪编瞎话的时候，你又为什么不反驳？难不成是心里真的有鬼？那是因为今天中午我喝醉了，所以才遭到这家伙的算计啊！老子肯定饶不了他。柱子哥，你咋过来了？这是想找我喝酒吗？兄弟，感谢的话我就不多说了。今天还好有你提醒，要是真把保卫科的人招来，我估计就得在牢里面过年了。傻猪越想越后怕，没想到自己开个玩笑，差点闹出人命来。柱子哥，你可长点心吧，咱院里那个刘叔可是个见不得人好的主。这个我都懂，以后有法子我再收拾他。傻猪说完就走了，没多大会儿又有人来找李清洁，而且手上拎的东西可比傻猪多不少。兄弟，刚才真是谢谢你了，以后你就是我的亲兄弟啊！刚才许大棒被冤枉的时候，几乎是他人生最低谷的时候，而阿杰恰好站出来帮他说了句话：“大棒哥，你实在太客气了，咱俩谁跟谁啊？”李清洁可没想过跟许大棒处成兄弟，只不过是惦记罗小娟嫂子这个工具人，可惜系统一直没绑定上。不管怎么说，这恩情兄弟记下了，以后必有后报。经过这么一闹，四合院里总算过了几天清静日子。这天，阿杰正盘算着炖锅酸菜五花肉，就见严守存一脸晦气的走了进来。爸，你不是去买粮食了吗？粮食呢？前段时间严守存换粮票失败，还把自己整了进去。这会儿家里的粮食吃完了，今天想着去粮店里换点，没想到的地方，粮店竟然因为过冬缺粮了，要买得等到下个月。这可把严守存吓个不轻啊！什么？那怎么办啊？家里都揭不开锅了。慌啥？这年头城里还能把人饿死不成？现在家家户户的粮食都可丁可卯的。这样吧，我去老姨那里打听打听。爸，咱家上次借一叔那100块钱还没还上呢，要不让小丽去李清洁那里看看？反正那小子就一个人住，上次借钱他也没答应不是，这次总不能拒绝了吧？也行，这样也算是双保险。那小子天天请这个那个的，家里余粮肯定不少。说好之后，严守存进屋和于丽一合计，他上次尝了甜头，自然不会拒绝。小媳妇就摸黑出了门。姐，你来的正好，刚炖上的酸菜五花，要不尝尝？老爷，您这日子过得可真滋润啊！屋里暖和不说，还能吃上肉。以前的地主老爷估计也就这待遇了吧？姐，我可不是什么地主老爷，人地主老爷吃饭的时候，至少有俩丫鬟侍奉着呢。丫鬟，这不是来了吗？该说不说，于丽就是会来事。那也行，姐，我筷子掉桌子底下了，你帮我捡一下呗。捡完筷子之后，于丽也是幽怨的看了一眼李清洁，刚刚盛的一碗五花肉，愣是放凉了，都还没吃到嘴里。姐，你过来找我啥事？既然报酬都收了，自然是要帮于丽平事的。家里没粮了，我那公公让我过来找你借点粮食，还以为有啥事呢，你自己去米缸里装呗。于丽也知道分寸，从米缸里装了5斤粗粮，这样一来别人也不会说什么。其实他就是把家里搬空，阿杰都不会拦着。拿到粮食后，于丽也没留下，主要是时间不赶趟了，只是可惜了那碗酸菜五花。媳妇儿咋去借个粮食这么久才回来呢？你要是觉着好借，那下次你去借。我去的时候，人家刚好吃完饭，我顺手帮人家把碗捡了，才好意思提这事。回来的时候，于丽就把借口想好了，反正就耽误了不大会。那小子现在是越来越小气了，就这点粗粮够谁吃的？人家能借都不错了，就这么点，还是我磨破嘴皮子才借来的。且不说小两口的日常吵架了，李清洁这边刚送走于丽，俏寡妇秦怀茹又来了，手里还抱着俩抱枕，刚进屋就盯上了桌上的酸菜五花。进山狩猎遇见狼群，李建军直呼晦气，躲是躲不掉了，大杯。晴姐，这肯定不能让你白帮忙的，这是2块钱手工钱，你千万别客气啊！你帮我那么多，我怎么好意思收你的钱呢？李清洁看得出来，秦怀茹很紧张，就连身旁的凳子都不愿坐下。晴姐，我根本就没跟你客气，以咱俩现在的关系，你帮我个小忙那就是应该的。李清洁的话毫不客气，偏偏还一点毛病都没有，只是秦怀茹心里却嘀咕起来：什么叫以咱俩现在的关系？咱俩之间有什么除了恩情之外的关系吗？姐，你先坐呗，这主意是你那婆婆给你出的吧？要是1分手工钱没拿回去，她还不得吵你呀？他吵呗，有本事让他自己过来找你要。秦怀茹知道自己婆婆即便在嚣张跋扈，在李清洁面前都是小鸡仔似的。那行姐，我就不跟你客气了，不管咋说，总不能让你白帮忙。正好今天酸菜五花肉炖得多，我一个人吃不完，姐你帮我分担一点吧。秦怀茹用眼神瞥了瞥桌上那碗放凉的五花，那我就吃这碗吧，都装好了，我就不跟你客气了。那碗不行。都凉了，不好吃了，我给你盛热的吧。二人像小两口一般吃完饭，秦怀茹乖巧的收拾了碗筷，刚回到屋里，贾张氏就凑了过来，果然是找他要工钱的，还问怎么去了那么久。李清洁明天要回村里，我拜托他给家里爸妈捎2句话，手工钱人家也没提，还说我帮他这小忙都是应该的。这是李清洁教他说的，凭他自己语气肯定不会这么硬。这挨千刀的，他咋不去死呢？什么喂？那挨千刀的晚上吃的啥？
酸菜炖五花肉。一听到这句话，贾张氏更生气了，心里忍不住打起了主意。最近傻度那小子送肉都不积极了，是不是得想个法子拿儿媳妇当钩子勾一下？第二天一早，李清杰就回了村，感觉有段时间没回来，房子都变破了。没人气的房子就是这样的。媳妇这会应该生了吧？湘江那边发达，应该不会出现啥问题。就是可怜我那宝贝女儿，一生下来就见不到亲爹啊！阿杰，是你回来了吗？王秀丽听到开门的声音，赶紧过来看看，没想到刚进去就被人拉到了怀里。中午饭是在王秀丽家吃的，豆丁看着大包小包的礼物，绕着圈叫爸爸。还别说，这小家的氛围一下子就起来了。李壮死了啊？不至于吧？不就是断了条腿吗？至少苟延残喘下去没问题啊。听说是觉着活下去没希望，挣不到钱也讨不到老婆，前2天拉绳子把自己挂死了。王秀丽也是见过大风大浪的，这种事倒也吓不到她。不说这个了，王姐，等有机会了你跟我进城吧。豆丁也该到了读书的年纪了，既然他喊我一声爹，那你男人一定给他培养成才。李清杰睡完午觉后，又去村长家送了趟温暖，还和李守山约好了进山冬猎。前2天山上下了雪，晚上进山无疑是找死，只有等第2天的早上太阳出来，雪化掉之后再进山了。第2天上午，众人在山上一阵摸索，整个上午就猎到了一只野兔。要是再找不到东西，只能用搜寻功能看看了。都检查一下装备，下午咱们去双峰山那边碰碰运气。这次李守山他们准备充足，队里拿枪的就有3个。所谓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有了家伙时，双峰山也敢闯一闯。走着走着，李建军突然停了下来，有狼脚印，大家小心！李建军一声低吼，众人立马进入战斗状态。要说他们进山最不愿碰到什么畜生，那绝对是狼。这东西出现了，绝不可能是1-2只，哪怕是老猎手遇到了，也只能绕路走。众人刚想后退，就听林子里一阵狼嚎。李建军暗骂一声倒霉，麻蛋，咋遇到狼群了？都稳住，既然碰到了，就别想甩开了。那些畜生估计是循着魏儿一路追来的，都上树，保持警戒。很快，10来头野狼迈着6亲不认的步伐走来，摇头晃脑的，似乎在搜寻着什么。都别慌，瞄准了脑袋打，这群畜生就只会欺软怕硬，打疼了他们自己就滚了。李守山一声令下，手中汉阳造同时发射，头狼应声倒地，另外队友可惜2枪落空，狼立马四散开来，但这也给了阿杰施展的空间，几个纵身就到一头巨型公狼身边，连头带骨削成了2半，浓郁的血腥味瞬间四散，把弯弓搭箭的李建军都看傻眼了。这特么还是人吗？就连狼群都呆立当场，看向阿杰的眼神中透露出一抹惧意。这群畜生怕了，别让他们跑了。又是一枪崩掉一头公狼，接着就是李建军的连多箭以及阿杰的小李飞刀，2头跑得慢的狼一声倒地，剩下的几头狼疯狂逃窜，3两下就进了林子，没了踪迹。杰哥，这可是狼头骨啊！你居然一刀就给干开了！看着地上那具巨大的狼尸，李建军不禁有些咂舌。要不是亲眼看见，谁能相信啊？这力道是不是换头熊过来也能劈死啊？别贫嘴了，把狼皮扒了，赶紧走！这血腥味要是散出去，招惹来咱惹不起的东西，怕是跑都来不及。哥几个都是懂事的人，手脚麻利的收拾了战利品，继续朝着双峰山深处赶。还没走多远，李守山就示意众人躲起来。前面有野猪！李建军的眼神最好，隔老远就看到了前面的情况：4头成年猪，3头小猪崽子。先别急，等到50米远再打。旁边2头母猪是你的，那头公的交给我，建军你负责后面那头母的，阿杰你带着他们包抄，优先收割大的。李守山分配好任务，几人瞬间进入战备状态，子弹快速击中母猪脖子，接着一颗子弹穿后脑勺，射来了军人的箭，犹豫箭的枪慢，这次只有1支箭射中了猪腿。阿杰带着众人去追那3头母猪，2头重伤的跑不远，重点是那被伤到跳起林子就开始疯狂逃窜，凭阿杰的速度都难以追上，3两下就几人又掉过头来追赶，剩下2头，没多久的功夫，随着母野猪惨死在阿杰的橘刀之下，这次冬猎也算是落下帷幕。回去的时候，阿杰直接拉了半头猪回去，看得王寡妇瞠目结舌的。2姐妹走的时候，家里的腌肉都留给了王寡妇，这些日子她几乎天天都在吃肉。这么多肉，得吃到啥时候去啊？姐，这些肉就交给你了，搁家里面慢慢吃。豆丁正是长身体的时候，别舍不得，把肉交给王寡妇处理，系统可以判定2次消耗，这可是一大笔物资啊。交代完几句后，李清杰又象征性的割了半拉肉，骑上自行车进城了。这个挨千刀的，天天吃肉咋不噎死他？也不知道给邻居拿一点过来。作为李清杰的邻居，贾章是第一个闻见了隔壁的肉香味，那叫一个嘴馋啊！关键骂人还不能让人听见，不然那大臂斗可不挑老少妇孺。妈，你嘴上可积点德吧，人家吃肉是人家的本事。有时候秦怀茹都怀疑贾有为死这么早，是不是就因为他妈这张嘴缺德导致的？你到底是我贾家的媳妇，还是那李清杰的媳妇？我老婆子告诉你，不管什么时候，你屁股给我坐端正了。要是有一天让我发现你跟那小子眉来眼去的，我绝对让你身败名裂。这几天贾章是不知道憋了多少怨气，这一刻全部宣泄了出来。秦怀茹心酸的叹了口气，没心情跟这恶毒老太婆继续顶嘴。这个时候傻猪却凑了过来，忙啥呢贾大妈？今天厂里领导开小灶，我划拉了半盒，您可千万别客气啊。
秦金如一走，傻柱知道自己没希望了，又开始打起秦怀茹的主意来。哎呦，要说这个院里还得是柱子对咱好啊，难怪老姨那么看重你呢。那大妈就不跟你客气了，儿媳妇赶紧拿进屋里给热上。贾张氏变脸速度堪称一绝，知道傻柱是奔着秦怀茹来的，立马语气亲昵起来。秦怀茹瞥了一眼谄媚的傻柱，不情愿地接过婆婆手中的饭盒。反正这饭盒不是直接递我手上的，而且里面的肉我一块都吃不到。以后这傻柱要上门要收法，就让这老婆子去跟他过日子去。傻柱自然不知道秦怀茹的想法，还以为这俏寡妇心里美着呢。第二天一早，天没亮，阿姐就被敲门声吵醒了。兄弟，起床了没？赶紧的，去晚了可啥都没了。众人排队抢过冬的盆菜，没想到混乱中竟然有人把手伸向了小寡妇。天还没亮呢，柱子哥这么早干下去啊？你小子这2天没在，冬储菜下来了知道不？赶紧的，再晚都是人挑剩下的了。李清洁平时不缺菜吃，所以根本没有关注这一块。要是不去的话，倒还显得跟旁人不一样了。柱子啊，你帮大妈把怀茹也带上呗，走过去太当个事了。尽管知道傻柱惦记自家儿媳，贾张氏这个时候也顾不上许多了，总不能去求李清洁吧？这可把傻柱乐的，心里直呼昨晚的盒饭没白送。阿杰，你带我一下呗，你的车比较稳。傻柱还没答应，秦怀茹就自己开口了，这下把阿杰弄得不尴不尬的，跟傻柱递了个为难的眼神。没事兄弟，你就帮忙带一下呗，咱赶紧出发，再耽误一会儿白起这么大早了。傻柱虽然心里不是滋味，但也说不出啥毛病来，只能故作大度了。约摸骑了20分钟，老远就看到前面吵吵闹闹的，现在估计5点半，已经有不少人在排着长队了。于姐、谢成哥来这么早啊？这不是我那老爹，生怕来晚了买不到新鲜菜，让我和小丽早早的赶过来。哼，你还好意思说呢？要不是去年你自己过来，最后买的都是人家挑剩下的，咱爹能让我跟着来吗？于丽越看自家男人越不顺眼，在家里受憋屈也就算了，在外面也是个受憋屈的主。去年碰到人插队，这小子愣是不敢吭气儿，所以这次严守存特意把于丽派来，谁要是敢插队，直接让于丽去骂。你们来的也挺早的啊，也不知道今年有啥冬储菜。还是那老3样呗，年年都是，根本没有新花样。真不知道这些领导怎么想的，为什么不把日子定在休息日？几人就这么你来我往的聊着，没一会儿就到了点。咋回事啊？这是已经到6点了吧？卖菜的工作人员呢？这么冷的天，也不能让我们白等着吧？开门啊！眼见吵闹的人越来越多，菜管所终于派了个人出来。大家都别着急啊，菜运过来也需要时间，早点晚点都很正常。各位乡亲们请放心，今天绝对让大家买到新鲜的蔬菜。小领导这么一发话，顿时让众人吃了颗安心丸。可时间一分一分的过去，始终看不到菜过来，人群又开始哄闹起来。趁着这会功夫，排在后面的人一窝蜂的朝前挤。原本严谢成、郝于丽是排在最前面的，这一闹，直接被挤出了人堆去了。你个不中用的，赶紧往里面挤啊！你还想让老娘在这排老长队吗？好好好，严谢成这才反应过来，也学着人家往里挤，可还没等2分钟呢，就惨叫一声退了回来。天黑加上混乱，不知道是哪个王八蛋给了他一种子，疼得严谢成倒吸凉气，于丽都无语了。这男人还真是干啥啥不行，吃啥第一名。李清洁这边也不好受，只能仗着个子大在人群中硬刚，可人插队就算了。既然有人趁乱往秦怀茹跟前凑，趁着混乱求点的时机，这小子一只手直接朝秦怀茹伸了过去。就在他以为要得手之时，一只大手卡住了他的7寸，用力一转，直接把小伙摁在了地上，犹如杀猪般的惨叫声响彻整个广场。所有插队的人都懵了，纷纷退到了一边。赶紧放手，疼死老子了！信不信老子报警把你抓起来？你小子刚才想干啥？你自己难道不知道？要不是老子抓住你的手，还真让你小子占人家姑娘的便宜了。李清洁此话一出，众人都明白怎么回事了。感情这小子想趁乱吃豆腐，结果被人抓了的现行。毕竟秦怀茹的颜值跟那摆着呢。你凭什么污蔑我二哥？赶紧把手放开！没想到都这时候了，还有人敢跳出来帮腔。那人抬腿就朝李清洁踹来，不料刺血里杀出一只反柱，一把将他包住，然后直接侧摔在地。不愧是4合院战神，弄这种过街老鼠跟玩似的。敢动我兄弟，找死是吗？兄弟，你说怎么弄？哼，他不是想报警吗？咱就报警呗，就是不知道流氓罪现在判几年呢？两兄弟瞬间蔫巴了，2个铁桶般的大汉往面前一杵，谁还有反抗的勇气啊？此时李清洁的伟岸形象在于丽和秦怀茹心中无限拔高，至于傻柱那都是配角，小配角。咋回事啊？不就是让你们等一会儿吗？至于打起来不？听到外面的嚷嚷声，里头的人坐不住了，趁着小领导说话的功夫，哥俩灰溜溜的跑了。阿杰也没觉着遗憾，反正今天是来打酱油的，教训也教训了，就这样呗。领导，你误会了，刚才那2个宵小趁乱占便宜，被这位小哥抓了个正着。小领导瞥了眼李清洁，没有说话，反正只要没闹出事，就不关他们的事。快去啊！你倒是去啊！哎呀，媳妇，现在队伍都乱成这样了，就算我开口提出来，人家也不会搭理咱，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吧。看着自家男人这么窝囊，于丽的气简直不打一处来。这位领导，刚才队伍已经排好了，不过有人趁乱往前面插队，这可怎么处理？李清洁本来就不是奔着菜来的，让他再跟着杵大半天，他可不愿意。乱都乱了，能咋办？就这么着呗，谁在前面谁在后面又没人记。媳妇，你看，我就说会是这样吧。你给我闭嘴！于丽气得恨不得给他2巴掌。不过阿杰的反应更快，既然这样，那柱子哥咱俩比赛，看谁挤得更快呗。好主意，来呗兄弟！以2人的实力，恐怕这排队的人一起上，也没人能挤得过。你敢闹事，信不信我把你俩撵出去？
我来买菜的，我闹什么事？凭什么人家可以插队，我插队就是闹事了？你是哪个街道办的？信不信我去找你们领导告状啊？就告你不作为。李清洁原本就是混子，遇到这种混不吝就得来硬的，还能怕他不成？你敢？你看老子敢不敢？就你这办事的态度，这投诉老子还投定了。对不起，对不起，今儿确实天比较冷，辛苦大家排队了，大家伙消消火。这位小兄弟说的对，大家都是一大早赶过来，来的时候咋排的就咋排呗。刚才也都知道自己前后是谁，菜也快到了，咱们麻溜的排队买完，毕竟一会儿还得去上班呢。一个年长的工作人员出来示好，一听菜来了，也都不闹了，按照原样排队买菜。兄弟，还得是你啊！上对领导，下收拾过街老鼠。还行吧，你要是越软弱，那些人就越欺负你。谢谢你啊，阿杰，要不是你，我俩现在还在那儿排队受冻呢。于丽那是发自内心的感谢，还得是这样的老爷们靠得住，哪跟自家男人似的，愣是连屁都不敢放一个。不过看到秦怀茹坐在阿杰的后座上，于丽总觉得心里不得劲。不过让她更糟心的是还在后头呢。严谢成的弟弟妹妹放寒假了，成天跟家里边抠东西吃，今天到了，趁人都不在，居然把许大棒家的鸡给偷了。三妹，回到院里可别跟任何人说咱们下午吃鸡肉，哪怕是咱爸也不能说，听到没？媳妇儿，咱家鸡让人给偷了。大白天的院里没人啊，谁家闲的没事干跑来咱家偷鸡？大人们都在外面上班，院里的婶子们也干不出这种事，那就只有可能是小崽子干的。麻蛋，都敢偷到我许大棒头上了。正巧这个时候，傻猪和李清洁也回来了。中午厂里领导开小灶，他还特意留了一份小鸡炖蘑菇。兄弟，这么冷的天，去哥们那喝一杯啊！行啊，那柱子哥，我先回去把炉子点上再过来。傻猪，你给老子站住！你凭什么把老子的鸡给炖了？许大棒冤枉傻猪偷鸡，没想到争斗之下把事情闹大了，三个老头差点打了起来。孙贼，我看你皮又痒痒了是不？也不知道许大棒是不是和傻猪天生犯冲，一见面不问青红皂白就掐了起来。哼，傻猪，你偷了鸡还敢这么嚣张？信不信老子把保卫科的人叫过来，把你抓进去？哎呀！3天不揍你，你这孙子又敢出来跳脚了是吧？傻猪从来不带虚的，上去就给许大棒2拳，直接把人给干蒙圈了。好在易中天及时出现，许大棒子如同抓住救命稻草一般。一叔，你可好好瞅瞅啊！傻猪偷我的鸡不说，被我发现之后恼羞成怒，还想对我动手。孙贼，你胡说什么？老子什么时候偷你的鸡了？再敢乱说，信不信爷打烂你的嘴？要是这帽子扣脑袋上，傻猪这辈子算是别想娶媳妇了。那你为什么恼羞成怒？既然你说我家鸡不是你偷的，那你这手里炖的鸡汤怎么解释？自己家这边刚丢了一只老母鸡，傻猪就带了份鸡汤从外面进来，天下哪有这么巧的事？可傻猪不能解释啊，要是解释了，岂不是告诉街坊们自己经常从厂里顺东西了？虽然大多数人都清楚，但有些事他就不能放明面上说啊。老子去菜市场买的，咋地？你是在怀疑你爷爷买不起一只老母鸡吗？放你二爷的屁！你说你是从菜市场买的，那鸡毛呢？你把鸡毛扔哪了？两人这么一嚷嚷，院里面又把人围满了。尽管丢鸡的是许大棒一家，但这不就说明了院里有小偷吗？这要是不揪出来，自家的冬储菜怕是都不安全了。你的意思是你夹鸡没毛啊？这不正好证明不是爷爷偷你的鸡吗？不说，这哥俩吵起架来，智商那叫一个火箭升空啊，一个比一个机灵。大棒啊，柱子说的也对，白天都在厂里上班呢，柱子哪有时间偷你的鸡呢？要不你再回家看看，是不是鸡笼子没关紧，那鸡自己跑出来了？一叔，那鸡笼子我都检查好几遍了，一点损坏都没有。要是真跑鸡的话，也不可能只跑丢一只吧？你自己也说了，傻猪一整天都在厂里上班，一下班就回来了，哪有时间去菜市场买老母鸡？所以傻猪是在撒谎。老易，正好院里的人都在，开个全院大会吧。今天无论如何都要把这个小偷抓出来，免得影响咱们院里的名声。这件事确实可大可小，易中天倒也没拒绝刘海柱的提议。各位街坊邻居，今天有没有看到外人来咱们院？要是院外面的人偷了鸡，那这件事就好办了，直接移交派出所就行。要是院内的人偷的，那自然是在院里面解决的。见没有人吭声，易中天又把目光看向了许大棒。你什么时候发现鸡被偷的？我早上出门的时候还好好的，刚一下班回来就发现少了只鸡，这可是只下蛋的老母鸡，不管是谁偷的，至少得赔我5块钱。许大棒说话的时候，眼神狠狠盯着傻猪，挑衅的意图十分明显。可他万万没想到，就是这个眼神彻底坏了事。许大棒，你家那老母鸡下的是金蛋啊，就敢开口要5块钱？再说了，你家的鸡也不会下蛋啊！被许大棒这么一气，傻猪说话又开始不过脑袋了。这句话一出，许大棒身后的罗小娟立马变了脸，泪水就打眼眶里转起来。只要不是傻子，都能听得出这其中的隐喻。就连易中天的脸色也变得难看起来。要说不会下蛋的鸡，自己家里不也有一个吗？李清洁心里也暗道一声不好，这许大棒估计要拼命啊！傻住我！老子今天给你拼了！许大棒子根本不身上的疼痛，抓着傻猪就是一顿乱咬，哪怕自己挨揍，也要啃下傻猪一块肉来。赶紧把两人分开啊！李清洁和刘广福走了上去，赶紧把二人拉开，放开老子！老子今天就要跟他拼命！好了好了，大棒，你来呀！你以为爷爷怕你啊？柱子，你给老子闭嘴！赶紧给人道歉！柱子哥，
消消气，就算大棒哥冤枉了你，不管你怎么打骂都行，可不能拿这件事出来说事啊！傻猪刚才是气糊涂了，经阿姐这么一提醒，瞬间醒悟过来，自己确实说错话了。就连秦怀茹现在都一脸厌恶的看着他呢。要是这时候还继续嘴硬，以后在这院里可就待不下去了。那个许大棒啊，刚才是我嘴快说了不该说的话，我向你道歉，但这个事也不能全赖我啊。你那鸡又不是我偷的，嫂子，你也知道我说话不过脑子，你千万别在意啊。傻猪这道歉确实来得诚恳，许大棒也不好再说什么。罗小娟则是一扭头回了自己屋子。这么冷的天儿，想必没事都不会在院里面瞎溜达。大家伙都仔细想想，下午都有谁在院里瞎转悠的？一整天话音刚落，严守存的脸色就变了。这院里要说闲着没事干的，就属他家那刚放假的俩娃了。再加上今天晚上这俩家伙都不让吃肉了，严老抠立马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果然，很快就有人指证说看到严家的两个小崽子在院里玩来着。老严啊，既然有人看到你俩孩子在院里瞎溜达，不如把两个孩子叫过来自证一下清白啊！一直没开口的刘海柱说话了，他向来办事会抓重点，本来就跟严守存不对付，找准机会还不下死手吗？又不是我家孩子偷的，自证什么清白？是不是你家孩子偷的？你说的没用，咱们仨身为院里的管事，就要以身作则。要是有人说今天下午在院里看到了我家广天广福，我立马让他们俩过来自证清白。刘海柱这话真是绝了，简直是把严守存架起来烤啊！这不把孩子降出来都不行了。小丽啊，去吧，谢矿谢帝叫出来吧。严守存知道余力机灵，肯定知道自己让他去串供的意思，可刘海柱哪会让他如愿啊？小丽你歇着，让广天去吧，他腿脚快。一瞬间，严守存的脸色变得铁青，可偏偏这时候还不能发作。没一会儿的功夫，刘广天就把严家二小带了过来。严谢矿知道出事了，心里害怕的要死，不由把目光移向了老爹。谢矿啊，你好好跟大家说说，你下午都干了啥？不是自己干的事，打死都不能承认，知道不？谁能有严守存鸡贼啊？表面上让儿子老实交代，实际上重点都放在最后一句上了。我下午跟妹妹在院里玩了一会儿，觉着没意思，就出去逛了一圈。妹妹说肚子饿了，然后我们就回来了，别的啥也没干啊。你们看吧，我们老严家虽然穷，但是穷的有骨气，不像某些人没啥本事，天天想着天上掉馅饼的好事，被人骗了也是活该。刚刚一直被刘海柱针对，小肚鸡肠的严守存肯定要回击回去，说的不就是上次刘广天的事吗？严老偷，你这个够了。两个加起来都快100岁的人了，还争口舌之力，更何况你们还是院里的管事，这么多晚辈看着呢，也不怕人看笑话。好了，大家都消消气，现在最要紧的是把这个小偷揪出来。既然老严家的这俩孩子排除了嫌疑，大家还有没有什么别的线索？易中天虽然这么说，其实心里门清，目的就是把事弄成一笔糊涂账，不就是一只鸡吗？大不了就自己买一只赔了，免得闹到外面去，无端降低自己一把手的威信。老易，话可不能这么说，怎么就排除两小崽子的嫌疑了呢？谢矿今年有15了吧？这个年纪的孩子可已经懂事了。刘海柱，你放屁！我教的孩子，我能不知道吗？我看是你家那俩崽子偷的鸡才对。严老偷，你也不用恼羞成怒。我那俩孩子虽然不争气，但从小到大没偷过一根针。都给我闭嘴！就这么个小事，值得你们二位大动肝火吗？传出去简直让别院的人笑话。既然有争议，那接下来我来问，你们在一旁看着就行。俏厨子被副厂长盯上了，下班后不小心被堵在了库房里，这下完蛋了。谢帝啊，你来跟一叔说说，你和哥哥今天下午干了啥？严谢帝今年6、7岁，只要这孩子没有承认偷鸡，那易中天就能想办法把事给圆过去。可小姑娘不知道是不是紧张，愣是瞪大眼睛，一个字没说。所以这鸡不是你和哥哥偷的，对不？你摇摇头就行。这时候严谢帝想起了哥哥说的话，赶紧摇了摇头。不只是易中天松了口气，严守存的小心肝也放缓了一些。只要这事不当着街坊邻居的面捅出来，私下里怎么解决都成。严谢帝，那今天下午的鸡肉好吃不？好吃。没给任何人机会，刘海柱不讲武德的魔法攻击，直接打了小姑娘一个措手不及。这还有什么好狡辩的？严老偷，你们今天晚上家里可没炖老母鸡啊！此话一出，所有人看向严守存的眼神都变了，甚至有些人已经开始谩骂诋毁。至于许大棒这边，已经完全跟不上话题了。不过既然是已经查清了，那就等着赔偿就行了。这时候没必要再说话，平白得罪人，这道理谁都懂。可有一个人他除外。孙贼，这下知道不是你爷爷偷你的老母鸡了吧？下次要是再无缘无故的冤枉你爷爷，可别怪爷爷教训你这个不孝子孙了。许大棒这回清醒，没有说话，而严守存趁着傻猪吸引火力，特意给易中天使了个眼色，意思是让他赶紧收拾这烂摊子。老刘啊，话可不是这么说的，你我一整天在厂里上班，难道老严没在学校里面教课吗？这事估计他也不清楚，孩子们还小，一时嘴馋犯的事不算啥，只要好好教育就成。咱们摸着良心说，谁小的时候没犯过错啊？老严啊，回去之后好好教育2个孩子就行，可万万不能打骂。这俩孩子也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都是好苗子，领回家好好教育就行的。为什么易中天特意要提一句不能打孩子呢？无非是暗中讽刺刘海柱的棍棒教育，谁让他不懂事呢？哎呦，还是咱们易老大明事理啊！这俩死孩子，我咋说晚饭也不好吃呢？还不赶紧给你许叔道歉？严谢矿又不是犟种，见有台阶可以下，立马朝许大棒道了歉。没事孩子，这错能改就是好孩子。许大棒这也不得罪人，反正人家事后这集是赔定了。谢矿谢帝，是爹对不起你俩。
明天爹就去给你俩买肉吃。爹，我错了，我以后再也不会了。阎王头毕竟是个读书人，这父慈子孝的手段耍起来，直接啪啪打到刘海柱脸上。好了，大家伙都散了吧，别再冻感冒了。本来傻柱还想叫住李清洁喝酒的，没想办到被贾张氏给劫了。咋，贾大妈你找我有事啊？瞧你这话说的，没事贾大妈就不能找你了。柱子你也知道，家里没个爷们顶着谁都能来踩两脚。这么长时间过去，你贾大妈也算是释怀了，总要给自己找一条活路。那贾大妈，你觉得我能不能当你家的顶梁柱？面对贾张氏的暗示，傻柱自然而然的接住了，乖巧的把小鸡炖蘑菇递了过去。谁让秦怀如第一次进院里就成了傻柱的梦中情人呢？至于看上别人，只是他傻柱定力不够罢了。柱子，你跟贾大妈说这话没用，还得靠你自己啊。早上贾大妈是不是让怀如坐你自行车了？可惜你自己不争气啊。说完这话，贾张氏就走了，反正已经下了钩子，咬不咬就看傻柱自己了。妈，你又跟他说了什么？本来秦怀如对邋里邋遢的傻柱没啥好感，今晚的一系列迷之操作更是让他心生厌恶了。真搞不懂婆婆为什么一直跟他纠缠一起，难不成想来个黄昏恋？白送的盒饭不要白不要，以后啊你自己把握这个度。但有一点我提前跟你说，在外面跟任何男人都要保持距离。你生是我们贾家的人，死是我们贾家的死人。秦怀如这哪还不清楚？合着这老寡妇是惦记着让自己去吊着傻柱要好处呢？妈，那你不要脸，我还要脸呢。我看以后人家要是要个交代，你去跟那个傻柱过日子去。这一次明显是把秦怀如逼急了，一不小心把心里话说了出来，这可把贾张氏气得不轻啊。而刘海柱回到家里也是气不打一处来，总感觉全院的人都在杵他肺管子。爸，你也别生气，那只鸡就是那俩小崽子偷的，以后要是丢了东西，都往他们身上纠缠。你个蠢货懂什么？要不是你上次干的好事，至于让老子颜面扫地吗？一想到这刘海柱就想找棍子，还好刘广福赶紧拦住了。爸，你消消气，要是再打二哥的话，只会让院里人笑话。刘广福的话让老头心下一惊，要是真把刘广天打得哇哇叫的话，那不是坐实了人家的讽刺吗？老子用得着你教吗？都给老子滚！等等，广福，这2天有没有看见前院那个李清洁跟严老抠的儿媳妇有啥见不得人的事啊？刘广福毫不犹豫地摇了摇头，就算真的看见了什么，他也不会说的。行了，滚吧！很快，4、9城里就进入了速冻模式，天上还飘起了鹅毛大雪。咋下这么大雪呢？别把房子给压塌了！兄弟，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啊？雪再大它也是雪，还能把房子压倒了不成？傻柱不以为意，都在这院里住了20几年了，还没见过把房子压塌的雪。2人刚到厂里，就听到了工人们的议论，说是李副厂长早上在厂门口摔了一跤，把傻柱给乐的。兄弟听到没？这小子指不定又干啥缺德事了。还真别说，这次真让他给猜对了。昨天晚上下了班，帮厨的刘兰是最后一个走的，都要准备关门了。李副厂长不知道从哪儿溜了进来。那个刘兰啊，怎么你是最后一个下班的呢？要是同事之间有啥矛盾排挤，你可要跟我说啊！关心员工是咱厂长应尽的责任吗？说话间，不老实的手就要去搂刘兰的小腰，吓得他赶紧走开。厂长，你误会了，今天轮到我值班，所以最后一个走。同事之间也没啥矛盾。看来你的工作态度很积极嘛，正好食堂的后勤主任就要退休了，我看你就很合适啊。真的吗，厂长？这么大一个官，我应该胜任不了吧？说话的时候，刘兰的眼神都冒着金光。这么大的一个饼，谁见了都想啃2口啊！这有啥不能胜任的？别人能坐上那个位置，你刘兰也可以。只要你听话，我明天就让你们食堂的后勤主任手把手教你。等他退休了，你直接替补上。见话的饼生效了，李副厂长也不装了，直接就要上手。刘兰低着头轻咬嘴唇，一副患得患失的样子。你放心，我是这个钢铁厂的厂长，什么时候说话不算数过？厂长，我先把门关上，要是让人看见不好。哦，说的也是，还得是咱们刘主任办事稳妥啊。李副厂长放心的让刘兰去关门，可万万没想到女人直接推开门就跑。只要到了大庭广众之下，哪怕他是厂长也不敢用强了。这下直接傻眼了，自己这是被这小媳妇耍了。刘兰的小聪明之前就展现过，要不是他，傻柱哪能绑到许大棒啊？想想今天早上李副厂长的狼狈样，刘兰不禁露出了些许得意。晚上下班的时候，李清洁和傻柱刚回4合院，就发现了一丝不对劲。哎呦喂，兄弟，你这嘴是不是开了光啊？你家隔壁的房顶呢？傻柱被眼水存撞了，一老一少吵得不可开交。没想到下一秒傻柱就要开口求人了。兄弟，你这嘴是不是开了光啊？还愣着干啥？救人啊！好消息是贾婆子一个人被压在里面，坏消息是人没事就断了腿。妈，我给你熬了点粥，你趁热喝。怎么这个点才送过来？你是不是巴不得今天下午把我砸死，还是想把我饿死啊？我告诉你，想都别想，就算死了老娘也缠着你。都这副模样了，贾张氏还是逮谁就喷，还真以为秦怀如好欺负了。刚在院里把屋子收拾了一下，收拾好了，我做完饭就赶紧送过来。妈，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呢？还有那个李清洁，要不是这个挨千刀的一大早上乌鸦嘴，说大雪可以把房子压塌，咱家也不至于出这么大的事。这个该死的，咱家的损失就应该让他来赔。对于自家婆婆的那天言论，秦怀如都已经习惯了，也就只敢在我面前放狠话，有本事当着人家阿杰面说啊，不扇死你才怪。
妈，你要是把人家阿杰的话听进去，上午勤快点把血撒一下。至于出这种事吗？再说了，还是人发现了把你送医院来的。哎呀，那个挨千刀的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我看你是不是想要把我毒死，然后跟那个挨千刀的过日子去啊？贾张氏自然知道是他自己的原因，中午吃饭的时候屋顶就嘎嘎响了，可他懒得动，想着儿媳下班了回来扫雪，谁能想屋顶没坚持到秦怀茹回来，可后悔归后悔，他也不允许别人指责他。我不伺候了，我现在就回娘家。你说我要毒死你，那就是要毒死你。这粥里放了砒霜，你爱喝不喝？秦怀茹直接炸了，头也不回的就要走。这下贾张氏急了，要是真让秦怀茹回了娘家，他连吃屎都赶不上热乎的。儿媳妇，妈错了，妈真的知道错了，你赶紧回来。秦怀茹真的走了，贾张氏的瞬间喷涌而出，倒不是他装的。这一刻他才意识到自己成了孤家寡人了。下一刻，秦怀茹又出现在他面前，回娘家那是不可能的，让人瞧不起丢人不说，还把城里的工作弄丢了，这是骄傲的秦怀茹无法接受的。他这一出只不过想拿捏一下贾张氏罢了。妈，这一次就算了，以后再说这样的话，你可别怪儿媳妇心狠。是妈错了，以后再也不说这样的话了。儿媳妇啊，那咱家的房子可咋办啊？出院了连个住的地方都没有。等明天回去，我问问李清洁吧。前段时间他不是刚装修完吗？肯定认识装修工人。那你跟他说一下，帮忙联系一下装修的，看能不能便宜点，只要结实就成。至于这钱，贾张氏又是一阵肉疼，儿媳妇肯定没钱，这钱只能动用贾有为的赔偿款了，再加上自己住院花的钱，这得花多少啊？知道了吗？你赶紧吃饭吧。第二天，雪下的更大了，李清洁和傻柱一前一后的，眼看就到四合院了，也不知道是路滑还是咋的，后面的严守存直接撞了。傻柱撞了个人仰马翻，严守存倒是屁事没有，把车停了下来。谁特么眼瞎？会不会吸车？傻柱一看是严守存，立马就要上来理论。严老抠，你就这是咋处理吧？不就摔了一跤吗？有多大的事？怎么着？傻柱，你还想讹我啊？要是别人撞了他，严守存可就不会这么算了。先不说他一大把年纪了，骨头都老了，这要是摔一跤，至少得赔个几块钱吧，加上自行车的修理费，那也得几块钱呢。放你二爷的螺旋屁！爷们是这样的人吗？你瞅瞅这衣服都被挂烂了，不就是破了个口子，脱下来我给你缝好不就行了？这年代缝补衣服实在常见，又不是不能继续穿。李清洁就站着看两人吵，跟他没一点关系，没必要插嘴。你说的轻巧，那我明天穿啥？傻柱，你别得理不饶人啊！怎么，你还想要让我赔你钱啊？我今天那就明说了，休想！这大路是你家的，我还说你挡我道呢。正巧这回易中天也赶回来了，老远就听到两人在门口吵吵。老严，这是咋回事啊？柱子，你又闹啥？嗨，刚才就不小心碰了一下，傻柱他自己没控制好自行车摔了一跤，不就是衣服破了个口子？我都说让他脱下来，我帮他缝了，就这他还不依不饶的。严老抠，你再胡说！就你刚才撞人还那个态度，谁能原谅你？你不说我站你道吗？来，咱俩继续理论。说话的时候，傻柱已经做好了架势，大有一言不合就上手的意思。柱子，怎么跟你严叔说话呀？在院门口吵这么大声，也不怕别的院的人看了笑话？这样，听我的，这件衣服脱了给我，晚上我让你婶给你拆洗缝补一下，给叔一个面子。这件事就这么过去了。有了易中天在中间和稀泥，这件事自然就进行不下去了。傻柱一个扭头就进了院里。老严，你也别往心里去，这孩子从小没了爹娘，养成了绝脾气。严守存无奈的点了点头，至于心里，已经暗暗把傻柱给恨上了。李清洁回屋吃了点东西，又出门去找把式灵了。毕竟是工具人的托付，帮忙也是应该的。是房子哪里出了毛病吗？房子翻修的很好，没啥问题。这次过来主要是给你介绍个活，一听有活干，把式灵差点给跪了。这大冬天的接个活太难了。那咱进屋聊，媳妇，赶紧把我那好茶给拿出来。不用了，大晚上的太冷了。我说清楚，早点回去休息。主要是这么个事。李清洁三两句话就把事情交代清楚了。把式灵表示完全没问题。那行，明天上午我劳你跑一趟，跟我邻居谈，我就是个中间人。李清洁这么说是有深意的，作为把式灵自然听得明白。要是院里其他人房子塌了，以他现在的家底根本瞧不上这点，但偏偏是那个贾张氏。我懂，杰少你可真是我的财神爷啊！这一趟绝对不让你白跑。这都是小事，那行林师傅，我就先回去了。说来也巧，刚回到院里就碰见了傻柱的妹妹和雨水，身边还站着个漂亮的大美妞，看样子应该是老师。真巧啊，杰哥，你咋这个点才回来？贾家的屋顶被大雪压塌了，秦怀茹托我去联系一下建筑工人，这不刚忙完吗？雨水，这位是？这是冉老师，今天过来做家访的。冉老师，这是李清洁，我哥的铁哥们。看到阿杰，冉秋叶也眼前一亮，心道：好板正的男人啊！你好，冉老师。阿杰，你咋跟我们一块回来了？傻柱刚做好饭，就听见院里的动静，出来看看。这一看眼睛就走不动路了，仅剩的那点注意力就搁冉秋叶身上徘徊着。哥，你给我做啥好吃的这么香？冉姐，要不今天晚上就在我家吃饭呗？我哥是钢铁厂的厨师，做饭可好吃了。听到妹妹说这句话，可把傻柱激动坏了。这真是亲妹妹啊！
谢谢你了，雨水，我还赶着去做家访呢，再耽搁一会儿天都黑了。让他莫名其妙的去一个陌生男人家吃饭，无论如何冉秋叶都不会答应的。但要是旁边这小伙子，他可能还会考虑一下。雨水，哥问你个事啊。哥，是想问冉姐吧？你还是换个目标吧，冉姐不适合你。我觉得挺合适的，你哥就喜欢这一款的，而且你看啊，他在钢铁厂的小学当老师，你哥在食堂当厨师，都带一个师字，多般配啊！听到傻猪这逆天言论，李清洁差点被笑喷出来。兄弟，你法子多，给我支个招呗。既然冉老师是钢铁厂的小学老师，咱院里不也有一位老师吗？柱子哥不妨去问问，说不定还能给你保个媒什么的。傻猪立马反应过来，可刚才还跟严老抠较劲呢，这可如何是好啊？柱子哥，你都喊他严老抠了，稍微送点东西，请他帮个忙，一以言书的性子肯定不会拒绝的。要不咋说还是兄弟你有招呢，哥们心里有谱了。傻猪送礼，没想到严老抠收礼不办事，这下事情闹大了。休息日上午，李清洁刚出门就见到了秦怀茹。姐，林师傅来过了吧？包工包料报价200块，说是3天就可以把屋顶修补好。这个价格也合理，毕竟还下着雪呢。就是不知道贾张氏知道这个价格后该有多肉疼了。行，你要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跟我说，咱们2个村离得近，都不是外人，我也答应了叔婶在城里照顾你的。秦怀茹又是一愣，随即脸色红润起来。其实阿杰心里想的是，只有把关系打熟络了，才好光明正大的送物资报奖励。就修一下屋顶就要200块，他咋不去抢呢？难怪那个挨千刀的李清洁肯帮咱联系工人，这有娘生没娘养的东西绝对吃了回扣。妈，你嘴上积点得吧，人家好心好意帮咱联系工人，哪有这样卖人的？秦怀茹实在听不下去了，这婆婆还真是不给自己留一点福根啊！这骂归骂，房子不还是得修吗？总不能在医院里住到康复吧？这可比修屋顶贵多了。儿媳妇，你能不能去找李清洁说说好话？她跟那个建筑工人认识，看能不能便宜点。人家那师傅跟我说好了，3天之内修好房顶，200已经是最少的了。要是觉得这个价格不合适，那就另找他家吧。秦怀茹这一句话彻底让贾张氏闭上了嘴巴，这200块钱不掏是不行的了。当天下午，傻猪啥也没干，就带着礼物等严守存钓鱼回来。虽然不是什么贵重物品，但好赖还得值几块钱呢。严叔，请留步。严守存多金的一个人啊，一听这傻猪就是有事要求他，根本不带搭理的，自顾自往屋里走。严叔，以前都是我的错，您留步，我给你说个事。不是傻猪，你几个意思？还想揪着昨晚的事不放啊？这哪能啊，严叔，不就是衣服挂个破口子吗？多大点事，以前都是晚辈的不对，这是一点小心意，您可千万别客气。严守存见有东西收，立马把钓竿放到了车上，以他爱占便宜的性子，白送上门的东西就没有不要的。无功不受禄，我可不敢要你傻猪的东西。别啊，严叔，咱都一个院里的，你千万别跟我客气，晚辈没别的意思，就是有一个小小的忙，想让叔给带个话。怎么说？严叔，你认识冉秋叶不？认识啊，就是我们小学部的老师。严守存一听冉秋叶这个名字，心里顿时就有谱了，估计是昨天晚上人来院里做家访，被傻猪这小子给盯上了。就你这邋里邋遢的样子，还想惦记人家冉秋叶，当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家里没有镜子，难道尿也没有吗？那这个冉老师有对象没？要是没对象的话，严叔你帮我介绍一下呗。叔你放心，事成之后必有重谢。为了娶个够面子的媳妇儿回来，傻猪可谓是下足了血本。秦怀茹漂亮虽漂亮，但怎么说也是个二婚，而且还对她不感冒。要是把这个冉秋叶娶回家，那在院里弯着的腰不就立马支棱起来了吗？冉老师还真没对象，那行，等有机会了，我跟冉老师提一嘴。那我可就等您的好消息了。放心吧，傻猪，叔一定给你这事办得漂漂亮亮的。严守存白嫖了几块钱的礼物，哼着小曲就进了屋。爸，咋了这是？心情这么好，难不成你要往上升了？这是给你送的礼吗？你爹倒是想啊，关键是咱一点人脉都没有，有力都没处使啊。那你这是？还记得昨天晚上来咱院里家访的那个冉老师吧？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傻猪，还打上人家的主意了。这不送这些东西，让我帮忙介绍一下。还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啊！爸，你可千万别帮他。傻猪1个月37.5的工资就够让严谢成羡慕了。这要是再把那个漂亮的冉老师娶回来，严谢成在傻猪面前就再无优越感了。谁说不是呢？冉老师能看上他傻猪，除非瞎了眼。严守存一开始就没打算帮忙，等以后傻猪闻起来，随便来一句人冉老师对他不感兴趣，不就打发了吗？对了，估计从明天开始，前院贾家要修屋顶，那些建筑工人就是以前2天那些。一会儿你去找李清洁问一下，还缺不缺人手，说不定能挣个3、4天工钱呢。行，我一会儿让小丽去跟李清洁说，小丽在她那儿面子可比我大多了。严谢成现在对于丽是100个放心，最近这段时间跟李清洁没啥牵扯，自家媳妇根本就不往人家那里去，显然是以前自己想多了。李清洁刚准备上楼睡觉，就见于丽红着脸走过来，不知道咋地，每次进到这间屋子里，身上就感觉烧得慌。姐，这几天没来，是故意躲着我吗？于丽没说话，时间紧，任务重，说话都是虚的。媳妇，李清洁她咋说？只是简单说个事，于丽也没敢在李清洁屋里多待，差不多忙了10几分钟就回来了。他说跟他没多大的关系，插不上话。其实于丽压根就没提这事，修补屋顶是人贾家的，
跟李清洁有啥关系？难不成让人家贴补情分，给自己男人谋个事做吗？不应该啊，那小子跟林师傅关系很好的，看来是不想帮咱。妈蛋，真是个白眼狼，咱家帮他那么多。于丽摇了摇头，说到帮忙，人家李清洁帮他们一家才多呢。看来自己的选择是对的，跟着自家男人这样的，怕是一辈子都只能吃糠咽菜。至于李清洁能不能插上话，于丽比谁都清楚。算了算了，那小子以后要是有啥事求到咱们这，咱也敷衍他。行了，早点睡觉吧，媳妇儿。你身上怎么这么香啊？没啥，刚才过去李清洁给我冲了一杯麦乳精。咋样了，柱子哥？还没从严叔那儿得到信呢？这都过去2、3天了，一会儿回去了。我问问那个严老抠，要是这小子收了东西不办事，看哥们不整死他。这2天可把傻柱等的，晚上睡觉都睡不香了。李清洁没接这话茬，这事是他撺掇的，只是他低估了严老抠的小心眼了。原想着他好赖是个老师，收了礼总归要办点事吧？看来这院里又要热闹喽。严叔，这都几天过去了，你跟我说实话，有没有把我的事放心上？柱子，正准备跟你说这事呢。刚才领工资的时候，我碰到冉老师了，我把你的情况和想法跟冉老师说了说，人说现在还没有结婚的打算，而且还要听从家里的意见。叔，那你有没有跟他说我是雨水的哥哥？上周日我们见过的。我都把你的家庭条件跟人家说得一清二楚，人肯定知道了。那行，没什么事，我就先回去了。严守存自认为演的是天衣无缝，反正傻柱不可能厚着脸皮去找冉老师问这事。可惜啊，他还是低估了傻柱的一根筋。傻柱为了惩治严老抠，拆了他最宝贵的自行车轱辘，却没想到因此闯了大祸。志军啊，你过来，叔麻烦你个事儿。傻柱特意堵在院门口，等着杜志军放学回来，就是为了验证严守存收礼了有没有办事。怎么了，傻叔？明天你去找你们冉老师问问，看他认不认识你傻叔。事办成之后还是这个点，叔请你吃酱肘子。小崽子一听有肉吃，瞬间双眼放光。傻叔你放心，我绝对给你问得清清楚楚。好孩子，可记住了，千万别跟任何人说啊。星期4一大早，把世林就站在了阿杰家门口，一见面就塞了2张大团结。贾家的屋顶昨天就完工了，贾张氏掏钱虽然不干脆，但好赖最后还是给了。杰少，碰到主顾帮我指挥一声啊，要是有质量问题的话联系我就行。说完把世林就走了。下午秦怀茹请了半天假，特意把住在医院的贾张氏接了回来，伤筋动骨100天，在哪儿养着都是养着，总比在医院花钱强啊。傍晚的时候，傻柱阴沉着脸走进院里，刚好看到严守存在公共水龙头擦车呢。院里的人都知道严守存对待他那自行车比亲儿子都亲，恨不得晚上睡觉抱被窝，而报复一个人最好的法子就是哪里疼就往哪里扎。严叔保养自行车呢？傻柱也学聪明了，一脸乐呵呵的，根本看不出来要刀人的样子。柱子又想让叔给你帮忙啊？不是，就过来跟叔打个招呼。您忙着，我就看看。严守存觉得傻柱有些莫名其妙，所以没继续搭理他，自顾自的擦着车。傻柱的注意力全都在严守存的车上了，心里则是想着拆哪个零件好。当天夜里，所有人都睡着了，傻柱抱着个半拉旧的车轮胎出了院门，就这还好意思说自己是老师呢？什么玩意？第2天早上，院里刚开始正常的忙碌，就在大家伙准备去上班的时候，突然就听到一声惨叫，就见严守存提着一辆残破的自行车，嘴里骂骂咧咧的走了出来。谁呀？是谁把我这自行车弄成这样的？前2天严守存还因为白嫖傻柱不少好东西而沾沾自喜，没想到今天早上就来了个痛彻心扉，差点就晕过去了。我这是招谁惹谁了？哪有这样害人的？严守存急的双眼四处扫描，这明显的是人为的，要是有人承认才怪呢。爸，咱们赶紧去找易叔去，出了这么大的事，易叔肯定得管啊。咋了这是？易中天听到动静走了过来，心里顿时出现不好的预感。不会又出现小偷了吧？上次丢只鸡是孩子嘴馋，这一次丢个车轱辘，那性质可就恶劣了。这年代自行车那可是很宝贵的东西，丢个轱辘估计都得闹到公安那里去。老易，你快帮我想想办法。昨天晚上还好好的，今天早上起来一看就成这样了。老严，你先别急，最近是不是得罪啥人了？你跟我说，我去问问。院里这么多户都有自行车，唯独就严守存的出了事，明显就是仇人干的。用脚趾头想都知道，肯定是这严老抠得罪人了。我天天正常上下班，哪里会得罪人啊？老易，你快帮我去问问了。在严守存的认知里，傻柱不可能知道自己没帮他办事，要不然以他的性格，早就来院里耍混了。那好吧，各位街坊邻居，咱院严老的自行车车轱辘被人偷了，昨晚有没有谁看见不对劲的？这事可不能开玩笑啊，闹大了那可是要警察上门的。哼，是谁偷的车轱辘？赶紧给我还回来！要是让我抓到，让你在大牢里面过年。老严，事情没有查个水落石出之前，别这么说。大家伙要是有什么线索，可别藏掖着，都一个院里的，没有啥矛盾不能解决的。话虽是这么说，可院里依旧没人搭理易中天，因为在场的知情人就2个，一个是李清洁，另一个自然就是当事人傻柱了。看来昨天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柱子哥这招不可谓不狠啊，这下严老抠估计要破防。那个老严啊，大家都赶着上班，要不晚上回来再给你查清楚，你先坐我的车去吧。事到如今，严守存也没有别的办法，只能听从易中天的安排了。煎熬了一整天，严守存感觉度过了
了10年，脸色都憔悴了不少。刚回院里就催着易中天开全员大会，说是要找不到车轱辘，那就去找警察来。易中天一听不对，赶紧让刘海柱主持会议，自己则是骑着车出了院门。院里这么多的自行车，好好的，老严你是不是得罪啥人了？刘海柱和严守存那完全是死对头，看到严守存这模样，心里爽死了，哪里会帮他办正事？就连这个问题都在明里暗里嘲讽他人品不行。谁说不是你叔？你想想自己是不是干了什么昧良心的事？傻柱，就是你，肯定是你偷了我的自行车轱辘。严老抠，你没证据不要乱说话。什么叫我偷了你的自行车轱辘？我要那玩意儿干啥？很值钱吗？傻柱根本不带慌的，哪怕严守存知道是他干的又怎样？有本事当着全院的面说自己干了啥龌龊事啊？就是你，肯定是你。你凭什么认定是我偷的你车轱辘？还不是因为……严守存刚开口就意识到了不对，真要让院里人知道他收了礼不办事，哪怕车轱辘能找回来，那名声彻底就臭了。严叔，你倒是说啊，好好的跟院里人说，你是哪里得罪我了？总不能无缘无故冤枉我吧？傻柱这个时候疯狂打脸，无非就是在报复严守存把他当傻子耍，也不知道是不是精神压力过大，再加上被傻柱一嘲讽，严守存双腿一蹬，直挺挺倒在了地上。爸，你怎么了吧？突如其来的变故吓得院里人一个哆嗦，李清洁也是没想到吃个瓜竟然吃出这么大个变故，一个闪身就到了严守存身边，3根手命针同时扎入头部要穴，2-3分钟后，严守存才逐渐恢复意识，没事了，气急攻心导致人晕过去了，赶紧把严叔扶起来休息会。院里人都没想到李清洁还有这一手，严谢成赶紧连声感谢，就差跪下来磕头了。而傻柱这边就精彩了，原本恶不溜丢的表情一瞬间就失了神，要是严守存真出了事，他怕是逃不过吃花生米的命运了。还好李清洁又救了他一次。找到了，谁家小子心眼这么坏，把自行车藏到厕所墙角干啥？正巧这个时候，易中天拿着车轱辘回来了，看见严守存半死不活的样子，赶紧询问了一下发生了啥事。老严啊，不是我说你，为了个车轱辘，你至于的吗？一大家子可都靠着你呢，要是出了点事，让孩子们怎么办啊？多谢了老易，还有李清洁，严叔欠你一个天大的人情啊！不管咋说，结果是好的，车轱辘总算是回来了，人没事就好。那大家都散了吧，明天还要上班呢。这个车轱辘自然是易中天自己去修理铺贴钱买的，为了这个院的安宁，他也是尽了心了。晚饭过后，傻柱拿了瓶酒，特意上门感谢阿杰的救命之恩。谢了兄弟，要不是你，哥们这次真摊上大事了。柱子哥，你可长点心吧，以后干这种事咱偷偷摸摸的，要真闹大了，对谁都不好。谁让那个严老抠那好处不办事呢？不狠狠治他一下，真当咱好欺负啊！不得不说，这何雨柱就是个惹事精，院里的事刚解决，第二天又给阿杰惹了个天大的麻烦。救命啊！李清洁走进库房找傻柱，却意外破坏了李副厂长的好事，这下麻烦大了。傻柱前脚刚走，许大棒就溜了进来。兄弟还没吃上的吧？我从老丈人那里顺了一盒午餐肉，拿过来给你尝尝。大棒哥，这是找我有事啊？那哥哥就开门见山了，你看我跟你嫂子吧，结婚也有这么多年了，也不知道是啥情况，你嫂子肚子一点动静都没有啊。说到这里，李清洁立马就反应过来，这许大棒来找他是想治病的。这不是瞧见兄弟你刚才录的那么一手吗？不知道有没有手段，帮哥哥检查一下兄弟到底有没有问题，要是能治好，哥哥必有重谢。大棒哥，你把手给我，我先给你把脉吧。这对李清洁来说并不是什么难题，轻松拿捏一下就有了答案。难怪结婚这么久，罗小娟肚子没反应，感情都是播的死种啊。不过她并没有直接点破，怀孕是2个人的事。这样吧，大棒哥，要不你把嫂子也带过来，一起检查一下，这样才能确定到底是谁的问题。听到他这么说，许大棒反而松了一口气，哪个男人又愿意承认自己有问题呢？谢了兄弟，那等有时间我把你嫂子带过来检查哈。许大棒还得准备好说辞，本来前段时间那件事就让夫妻之间有了间隙，要真查出来怀不上是自己的问题，罗小娟直接跟他离婚都有可能。第二天中午，阿姐吃饭的时候遇到了傻柱。兄弟，下了班你来库房找我一趟，我跟你说个事，你别忘了。中午食堂比较忙，傻柱赶时间就没说清楚，阿姐也懂事的没有追问。可临近下班的时候，他突然感觉到一阵肚子疼，结果直接在厕所里蹲了半个点才出来。也不知道柱子哥这会儿走了没，既然约定好了，那肯定是要去一趟的。这个点厂里已经没什么人了，李清洁看到库房门没关紧，就推门直接走了进去。等看清楚情形，当时就傻眼了，这还得从20分钟前说起。姓李的，你不要逼我。怎么，你想砍我啊？来，有本事朝我脖子上砍！只要我受一点伤，不仅你的工作不保，还要去大牢里面给我待着。不过可惜了你那儿子，跟着你那赌鬼男人，估计得活活饿死不可。李副厂长显然已经做好了背调，句句直戳刘兰防线，吓得手上的刀都直接放了下来。他比李副厂长更清楚，要是自己真的进了大牢，那自己儿子以后过的日子只会比他说的更惨。只要你好好听话，我以李副厂长的名义保证，绝对给你升职加薪。你自己想想，工资多了，你那儿子也能过好生活不是？以后你跟了我，你儿子就是我儿子，让你儿子多一个当厂长的爹，那该有多好啊！李副厂长的话好像有魔力一般，要是换个女人，怕是早就答应了。可刘兰不一样，就在他以为得逞的时候，刀又被抬了起来，这次对准的是他自己的脖子。姓李的你不要逼我，哪怕是死，我也不会让你得逞的。有本事你就把我逼死。
刘兰，你不要冲动，万事好商量。李副厂长也怕了，厂里真要出了人命，他也绝对跟着搭进去了。李副厂长，我求求你了，看在我是个苦命人的份上，饶了我吧。外面那么多漂亮的，你去纠缠别人好不好？刘兰一边求饶一边落泪，我见犹怜的模样，看得李副厂长更加动心了。刘兰，我不知道你在坚持什么，这种事说出来对我也不好，是不是？你就把我当成你男人看待，放心，我绝对对你好一辈子。你现在要是划了脖子，一了百了，连警察来了都只会觉得你是因为家庭原因自杀的。想想你那可怜的儿子，当妈妈的应该为他着想，不是？刘兰，我向你保证，以后绝对让你儿子出人头地。一提起儿子，刘兰忍不住分心。李副厂长抓住机会，一把夺下他手中的刀。刘兰，我已经给过你很多次机会了，要是再敢反抗，直接给我滚蛋！我看你拿什么养你儿子！说完，男人直接扑了上来，刚要解裤带，就见一个大汉推门走了进来。我去，柱子哥叫我过来，不会是让我来抓奸的吧？李清洁的突然出现，直接把李副厂长吓得心突突。不过好歹关海浮沉这么多年，早就已经练就了应对任何危机情况的反应能力。好你个刘兰，有正路不走，却想着法子勾引我这个厂长，为了一个主任的位置，值得你放弃做人的尊严吗？念你是初犯，加上有苦衷，这次就不与你计较了。倘若还有下次，一定不轻饶了你。李副厂长说完冠冕堂皇的话后，站起身就走了出去。临走之前，还特意看了李清洁一眼，似乎是要把这个人记住。完蛋了，柱子哥，你害苦我了。要不是知道傻柱没这个心机，李清洁都以为是柱子哥在想办法除掉自己了。你们俩也真是要玩回去玩啊，在库房里玩什么？真不怕被人撞见是吧？显然，李清洁被李副厂长刚才的话蒙骗了。救救我！一瞬间，脑海的里想法被推翻了。李清洁赶紧扶起刘兰，就看到她脑后残留的血渍。你别怕，只是擦破了点皮。刚才那个李副厂长是在胡说，对不对？谢谢你，能不能求你别把这件事传出去？你放心，我什么都没看见。李清洁以前就是混蛋，自然知道这世界的生存法则。只要这件事结束，刘兰不缠着自己就好。可是事与愿违，在简单的帮刘兰包扎一下后，脑海里突兀的响起了系统的声音。新增绑定对象刘兰，奖励全演。这特模还真是有心栽花花不火，无心插柳柳成荫啊！这食堂一朵花的刘兰，可不就跟余力是一个类型了？系统的尿性终究还是被我摸透了。既然绑定了成了工具人，那对待方式自然不一样了。姐，耽误了有一会儿了，我送你回去吧。兄弟，你去哪儿了？我在食堂等你半天没见你。不知道咋回事拉肚子了，不好意思啊，柱子哥。李清洁忙着回家研究拳眼，跟傻柱闲聊了几句就回了屋，二话不说，直接弄出一杯灵泉来往肚子里灌。这种感觉嘛，就很神奇，就是肚子突然有点翻涌，感觉后门快要堵不住的冲动。一阵噼里啪啦过后，李清洁整个人都虚脱了，不过整个人的肌肤都像重生了一般，皮肤下的肌肉更是蕴含着恐怖的力量，洗精伐髓，重返青春。难怪只有这么点，感情这么珍贵啊！刚适应完灵泉带来的快感，就见秦怀茹推门走了进来。前2天发工资了，我先还你5块钱。秦怀茹还是个实习工，1个月也就18块钱，再加上还得给贾张氏一半，手上能攒下5块钱来已经很不容易了。秦姐不用这么着急的，总不能永远都把日子过得可丁可卯的，万一有个急用钱的地方呢？见李清洁接过钱，秦怀茹也是点了点头，这也是对她的尊重。怎么感觉几天没见，这个男人又变帅了，而且皮肤也好了很多？也不知道是不是怕被男人看破心思，眼神只是瞟了一眼，秦怀茹就赶紧别过头去。姐，在我面前有什么话就直说呗。看来还是跟秦怀茹的关系不到位啊，这要是换成余力，怕是早就磨嘴皮了。我能不能用一下你卫生间洗个澡？家里太冷了，也不方便。父子俩去黑市换粮食，没想到遇到了仇人打闷棍，严老抠竟被打得生死不知。这样吧，姐，我明天上午要出门一趟，我提前把热水给你烧好，你自己过来洗就行。大晚上的让俏寡妇在家里洗澡肯定不合适，哪怕两人阳春白雪什么都没有也不行。秦怀茹点了点头，对于李清洁这个安排一点意见都没有，简直处处为她考虑。而等她回到家，贾张氏那对母狗眼狠狠地瞪着她。去那个挨千刀的家里干啥？刚才去还钱了，妈，我跟你说一声，我明天去李清洁家里洗个澡，总感觉身上黏黏的不舒服。你还要不要脸？你的意思是在人家屋里把衣服都脱了是吧？妈，你怎么说的这么难听啊？我跟阿杰说好了，等他出门办事的时候，我再过去洗，洗完我就回来了。听儿媳妇这么说，贾张氏才停止了继续逼逼赖赖。反正我提前跟你说好，离隔壁那个挨千刀的远一点。你俩要是真有什么龌龊事，我就去秦家沟吊死在你家门口。这时候秦怀茹什么也说不了，唯有深深地叹了口气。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黑市里窜出来2道鬼鬼祟祟的身影，不是别人，正是严守存和严谢成。上次换粮没换成，这次学乖了，多带1个人来放风，要是看到情况不对，哪怕票不要也得跑了。还好这次交易很顺利，父子俩抱着粗粮走出黑市，总算是松了一口气。刚打算骑车回家，就见刺鞋里冲出一帮混子，不是别人，正是上一次被严守存坑惨的那个票贩子，他几乎是1大半的身价都折到里面了。给老子打，狠狠的打！俗话说，断人财路就如杀人父母，这人老早就在黑市里盯着，只要严守存出现，那绝对跑不了一顿打。可怜父子俩还没反应过来，就被几个大汉围着胖揍，约摸揍了1刻钟。躺在地上的严守存硬是有气劲没气出了。
老不死的，真是害苦老子了。兄弟们，撤！票贩子也怕弄出人命，扭头就扎进了夜里。爸，你醒醒啊，爸！第二天一早，李清洁就特意找了秦怀茹。秦姐，那个水龙头扭一下就有热水了，门没关，你自己过去洗就行了。得到秦怀茹的回应后，李清洁便推着车子出了门，恰好撞见了迎面推着车走来的严谢成。谢成哥，你咋弄成这样了？哼，跟你没关系。严谢成的态度很冷淡，态度那叫一个相当的恶劣。昨天晚上他回来敲李清洁家的门，想着上次刘广天出事后，李清洁刚搬到院里都掏了10块钱，这一次他们父子这么惨，说不定阿杰能无偿帮助呢。可谁知道敲门声把隔壁的秦怀茹和贾张氏都吵醒了，也没得到李清洁的回应。他下意识地认为李清洁不愿意帮他，所以才有了这一副态度。要不是看在于姐的面子上，老子才懒得给你打招呼呢。也不知道这小子被谁打这么惨。李清洁在早餐店随便吃了点，然后直接奔着二手市场去了，约好了给李烨扎针的，收了钱总不能不办事吧？刘姐你怎么也在这？刘兰明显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李清洁，还以为她跟别的男人一样是打自己主意跟踪自己呢。杰哥你也认识刘姐啊？正巧李爷就在楼上，你直接上去就行。徐国安抢先一步搭了话，这也彻底打消了刘兰的顾虑。这么巧，我偶尔在这里帮忙打扫卫生啥的补贴家用，昨天的事谢谢你了。顺手的事，那我先上去了啊。这个解释倒也合理，不过这个新绑定的工具人日子确实过得比较苦，等关系熟络之后，阿杰必定救他于水火之中。李爷感觉怎么样？浑身通透，如获新生。李四满脸感激地蹦出8个大字，要不是理智尚存，他都恨不得给阿杰刻一个了。看来我猜的没错，用灵泉吸收玉佩的能量凝聚出来的泉水比白烟效果好多了。感觉到身体的变化，李四这次直接掏了2根小黄鱼出来，一点心意，杰少你千万别客气。你这么大的年纪了，叫我阿杰就好了。对了，楼下打扫卫生的刘姐是怎么回事？按理来说，刘兰在轧钢厂上班领工资，应该不缺嚼瓮，想来家里应该有本难念的经吧？您认识他？他家里有个好赌的男人，家里被败干净不说，对他也是非打即骂的，所以偶尔过来帮忙打扫下卫生，贴补家用，确实是个可怜人。如果可以的话，老李爷你帮一把哦。哪怕刘兰没有被系统绑定，李清洁也会开这个口，毕竟对他来说只是张个嘴的事，但对于刘兰足以改变命运，李四自然是满口答应。正愁没有办法讨好阿杰呢，这一来一去，关系自然就紧密了不少。那行，下个月还是这个时候再扎一次，就可以完全根治了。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大恩不言谢，我送您。李清洁下楼和刘兰道了个别，匆匆就出门走了。刘兰啊，你上楼，我有几个事情要问你。卫生就让那小子打扫吧。刘兰也聪明，这时候李爷叫他上去，自然是和李清洁有关的。李爷，您找我是为了李清洁吧？你跟他关系怎么样？他跟我一样在钢铁厂上班，以前并不认识。前段时间我不小心在厂里摔了一跤，脑袋都磕破了，是他帮我处理的伤口。他人挺好的，其他的没啥，算是互相认识吧。那天在食堂发生的事终究是丑闻，所以刘兰并没有提。这样啊，难怪刚才他走之前还跟你打招呼呢。最近家里还好吧？上次您说了他几句，安分了一段日子，现在又去了，连家都很少回。前2天厂里刚发的工资，李爷您能再替我保管一下吗？不然今天他回来又要被抢去了。一提起家里的事，刘兰就忍不住叹气，要不是有儿子在，她甚至都不想回去。你把钱放这里就行，那你下去忙吧，把那小子交上来。很快，屈国安被叫了上来。李爷，你叫我有事啊？以后眼睛放干净点，不是什么人都是你小子能惦记的。李爷是什么人？一双眼睛比鹰还亮。之前屈国安对刘兰有想法，他不管，可现在多了个李清洁，自然要警告一下的。是，李爷我明白了，知道就好了。出去把乔大叫过来吧，我有点事要他办。四合院里，秦怀茹刚拿着衣服进了李清洁的屋子，消息就被刘广天传到了他老爹这里。你亲眼看见秦怀茹钻进去的？没错，老爹，捉奸捉双，这次看这小子还怎么狡辩。好啊，光天化日的就敢干这种事，老子今天非让那小子身败名裂不可。可惜不是严老头的儿媳妇啊，要不然就可以一下子把2家都搞臭了。不过听说那严老头昨天晚上被打了住院，是死是活还不知道呢。对刘海柱来说，这2天真是喜事一件接一件啊，心里从来没有这么畅快过。走，老子今天让那个小赤佬插翅难飞。刘海柱一出马，同一时间就把所有人招呼到了院子里，他要让院里所有人都亲眼目睹这个丑闻。等一中天出来的时候，吃瓜群众们架势都已经摆好了。老刘，你这是干啥啊？老易啊，作为院里的2管事，总不能看着院里的人给咱抹黑吧，所以咱们要坚决惩治这种行为。屋里的那对狗男女，赶紧给我出来，再不出来立马砸门了。刘海柱亲手劈烂房门，让儿子带人进屋打砸抢烧，没想到被他诬陷的人从外面回来了。院子里的一幕把贾张氏看懵了，他亲眼看着李清洁走了儿媳妇才进去的，为了怕这小子杀个回马枪，贾张氏还特意在门口守着，所以他确定李清洁没在屋里，但他没吭气，就想看着刘海柱闹出什么幺蛾子来。而傻柱则是一脸紧张，心里默默祈祷着屋里的不是秦怀茹。都这时候了，李清洁，你不会以为我在屋里不出来就能把这件事躲过去了吧？洗澡洗了一半的秦怀茹赶紧把衣服换上，听到外面的喊话，他都懵了，屋里明明只有他一个人啊，就是
一会儿的功夫，刘海柱已经让刘广天踹了好几下门了。不得不说一句，阿杰家的房门结实的吓人，踹了几下也就把锁踹坏了。李清洁，你不会认为在里面把门堵死了就能把今天这事躲过去吧？广福，你去家里把老子的一沓低板斧拿过来。迫于老爹的威压，刘广福不得不拿来巨斧，不过暗地里却做了些手脚。刘海柱这次也是下了狠心了，既然亲自操斧。屋子里的秦怀茹都吓死了，自己只是过来洗个澡，又没做什么杀人的勾当，没必要这么蛮横的破门。一涌下之后，只听咔吧一声，斧子断了。突然的泄力让刘海柱嘎巴一声腰扭了一下，不过这不耽误他即将迎来的高光。里面的人是自己出来，还是我进来请你？结实的房门被刘海柱劈成了柴火，院里看热闹的都忍不住往前凑了凑，生怕错过了这场好戏。尤其是严谢成，看到这场景都舍不得去医院交费了，心里头那个舒畅啊，恨不得今天就把李清洁送进牢里去。下一刻，屋里钻出来一个人影，秦怀茹大大方方的从李清洁屋子里走了出来，所有人都看得清清楚楚，他脸上还明显的染着一层潮红。李清洁，你一个大老爷们还不如人家姑娘，至少这个秦怀茹敢做敢认，你还要继续躲在屋子里当缩头乌龟吗？刘海柱那叫一个兴奋啊，自己那个不中用的儿子终于派上点用场了。这秦怀茹果然在李清洁屋里，这次看他还怎么狡辩。严谢成此时激动的双眼凸起，心里更是恨不得李清洁早点死。至于傻柱，一颗心已经碎成了无数份，他朝思暮想的梦中情人，既然早已被自己兄弟拿下了，众人都被秦怀茹这个大瓜吸引了，却忽略了一个最重要的细节：秦怀茹从李清洁屋里出来，贾张氏竟然淡定的没有跳脚。刘叔，你们在说什么呢？李清洁又没在屋里。哼，板上钉钉的事还敢狡辩？你以为你这句话能把我们所有人都糊弄过去吗？来人，进去把那个小子给我抓出来！今天老子要让他知道什么叫羞耻。院里可有不少人见不得人好的，一窝蜂的朝屋里冲了进去。这时候秦怀茹想拦也怕是拦不住，只能眼睁睁的看着他们进去打砸抢烧。李清洁马上要倒台了，屋里的东西不抢浪费啊！可等他们抢的差不错了，却发现一个惊人的事，屋里竟然没有李清洁。有几个反应快的，赶紧把揣兜里的东西又放了回去。当然还有不死心的，想着法不责众，假模假样的装作找人出了门。怎么都出来了？人呢？看着屋里的人没把李清洁带出来，刘海柱突然有种不好的预感。恰好这时候有个高大的身影推着车进了院子，看到自家门口站着的人，阿杰也吓了一跳。该不会是知道秦怀茹在我家洗澡，院里的人都想过来排队洗澡吧？各位看啥热闹呢？堵我家门口干啥？李清洁这一嗓子不知道喊碎了多少成年妇孺的心。看到李清洁从外面进来，所有人都知道今天这事大条了，尤其是刘广天，腿肚子都开始打颤了。刚才进去的时候，他可没少霍霍李清洁的物资。阿杰，我刚才在你屋里洗澡，刘叔以为你也在屋里。秦怀茹的话说了一半，李清洁就明白了，感情自己出门办了趟事，院里人又给他整这个幺蛾子呢。走近一看，自家漂亮的房门已经被砍得不成样了。是哪个缺心眼的砸老子的门？给老子站出来！一声低吼，愣是把院里所有人吓得心头一震，直接把刘海柱脑门子的汗都吓出来了。跟随着所有人的目光，李清洁也看向了这件事的始作俑者。姓刘的，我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哼，李清洁，你不会以为装腔作势就能吓到我吧？刚才我砸门用了那么长时间，你是不是早就想法子从别的地方？刘海柱话还没说完，脸上就挨了一个大壁兜，直接把他斤两百斤的身体抽翻在地。放你二爷的螺旋屁！老寡妇，你来跟他们说说，老子今天上午在屋里没？李清洁把以前的混蛋气势全开，愣是把院里所有人吓得不敢吭声。今天上午出门的时候就知道贾张氏在盯梢，这老寡妇想杀李清洁心里门清，所以这时候让他来解释再好不过了。至于贾张氏，哪怕被李清洁称作老寡妇，也愣是不敢在这时候反驳他。要是也挨上这么一嘴巴子，估计他老命都要少半条。昨天晚上我儿媳妇就跟我说了，今天上午要在李清洁屋里洗个热水澡，今天上午还特意盯着，亲眼看到李清洁出去，一直没有回来。至于贾张氏为什么盯着，院里人肯定都明白。这一刻，所有人都明白了，今天就是个天大的误会。阿杰，刚才不少人进屋去找你，你要不先进去看一眼？李清洁闻言赶紧进了屋，几分钟之后，脸色阴沉的走了出来。义叔，你自己进屋看看，要是我再晚点回来，是不是要把我屋子给搬空了？这哪里是进去找人啊，分明就是入室抢劫、异寻土匪、强盗、无耻败类。躺在地上的刘海柱感觉天都要塌了，这一切都是他一手造成的啊！易中天皱着眉头进屋里瞅了一圈，立马脸色阴沉的走了出来。我看你们一个个都想吃花生米了，谁给你们的胆子进屋偷拿东西，还不赶紧还回去？不用了，义叔，柱子哥，你帮我去把警察找过来吧。我倒是想问问，刘海柱拿斧子暴力砍碎我家房门，想要我的命，还有带队进屋抢劫我的东西，这该怎么判？得嘞，兄弟，我刚才就想帮你拦着呢，看到刘叔拿个斧头，我没敢上前，你不会怪我吧？知道这是个误会后，傻柱心里甭提有多欢喜了，赶紧把自己摘了出来。跟你没关系，柱子哥，你去帮我把警察叫来就行。傻柱心里咋想的，李清洁心里清楚，要是自己真与秦怀茹有点什么，他会毫不犹豫的上来踩自己一脚。这秦满四合院的含金量，还在
在不断的提升。易中天不想把事情闹大，还准备去拦住傻柱。易叔，刚才这王八蛋砸我门的时候你没拦，这时候你要挡的话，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了。李清洁这句话不可谓不霸气，愣是吓得易中天一个哆嗦。算了算了，谁造的孽谁自己承担去，免得引火烧身。刘海柱这回是真怕了，要是傻柱真的把警察找过来，先不说工作能不能保住，这么大的罪名足以让他进去一辈子了。下一刻，他跪在了李清洁面前。严守存被人打到全身骨折，于力成了严家的顶梁柱，又被父子俩推进了李清洁的门房。我错了，你所有的损失我都赔给你，求你不要报警。高傲了半辈子的刘海柱低头了，因为被李清洁扇了一巴掌的缘故，刘海柱甚至吐字都不太清晰。你一个长辈给我下跪，这不是平白折我的寿吗？我可承受不起。你让你儿子刘广天时时刻刻盯着我，有没有想过会有这么一天，这么冷的天，我让秦怀茹来我家洗个热水澡，有什么毛病吗？而且我还特意出门办了趟事，就怕让院里的人产生误会。既然赶上这么好的机会，李清洁就想把事情闹大，省得阿猫阿狗都来盯着自己。我跟你不一样，做人时时刻刻都会留一线。柱子哥，不用叫警察了，私下解决吧。李清洁这话一出，院里的人看他的眼神都散发着崇敬的光芒。这么大的丑闻，要是闹出去，家家户户都没脸见人了。老刘，你自己看看，多好的孩子啊，受了这么大的委屈，还在为院里人着想。起来吧，刘叔，这么冷的天一直跪着，算什么个事啊？广天，回去拿500块钱过来，是咱对不起人家。刘海柱服不服谁都不知道，但赔偿要是不让李清洁满意的话，自己随时都有可能被送进去。既然叔这么有诚意，那今天的事一笔勾销，以后谁也不许再提。李清洁初步估算了一下，坏的门加上屋里的东西加起来也不到500，所以就没必要揪着不放了。不过要是再有下一次，你放心，绝对没有下次了。刘海柱嘴上说的好听，要是以后真碰到能摁死李清洁的机会，他绝对不会心软。妈，明明你知道屋里只有我一个人，你怎么不跟院里人解释啊？里院那个刘海柱摆明了就想弄那个挨千刀的，你觉得他会信我一个老婆子说的话，还是会听我的劝，收手不对付隔壁那个挨千刀的？正所谓人老成精，贾张氏凑在旁边看热闹的比谁都明白。要是秦怀茹和李清洁真的被那个老东西逮住了，他贾家的门楣怕是都要跟着蒙羞的。所以他索性不吭声，让那个挨千刀的狠狠收拾一顿那老东西。秦怀茹也不笨，立马想通了其中的关节。知道了吗？院里那些人把人屋里弄得乱糟糟的，我去给人家收拾一下。那小子不是个吃亏的主，不过你去帮把手也行，机灵点，别白白给人家出力气。秦怀茹到李清洁家的时候，屋子里都收拾的差不多了，被偷拿的东西都送了回来，还各家各户的给了点钱，加上刘海柱家的，李清洁一共收了650块，赚大发了。不好意思啊，阿姐，要不是因为我，你房子也不会弄成这样。没事，晴姐，那姓刘的是针对我，反而还把你给牵扯上了。再说咱也没吃亏不是，我刚看水箱里的水没用多少，上午你应该没洗成吧？正好我出门一趟，找一下林师傅帮我重新换个门，现在水温刚好，你重新洗吧。重新做个门也就50块，要不是因为这俏寡妇，也没法子白赚这600块啊。秦怀茹还真是老子的福星啊！再说刘海柱回了家还没说话，刘广天就自觉地跪在了地上，这次怕是比脑袋开花还要惨了。以后谁要是再惹前院那个畜生，自己滚出这个家去。刘海柱并没有想象中的发飙，主要是刚被全院笑话过，要是这会儿再打孩子，那不是又要丢一次脸？而严谢成那边没看到李清洁倒霉，就直接拿着积蓄到了医院。于丽也从娘家拿了20块钱出来，毕竟是自家公公出了事，出于对家庭的愧疚，也该拿点钱出来。咋样，媳妇儿？谢成，你也知道我妈身体不好，一年到头抠抠搜搜的，也省不了多少钱，就是20块钱还是从牙缝里面省来的。没事，儿媳妇儿，等我爸病好了，咱俩去探望你爸妈。这个时候，严守存也从急救中心出来了。医生说了一个好消息，严守存已经醒了。不过坏消息是，全身上下多处骨折，估计要休养个大半年。这对他们一家来说算是天塌了。严守存作为家里唯一一个生产劳动者，没了他的工资，一家人都得跟着喝西北风。谢成，医生刚才有没有说啥时候才能出院？爸，你不操心这事儿啊，咱们好好的在医院里治病。不管咋说，严守存还是亲爹，严谢成心里还是有些心疼的。哎，咱们家出这么大的事，简直是亲者痛仇者快。谢成，你回去碰上那个姓刘的没？对了，爸，今天院里发生了一件大事，正好跟那个姓刘的有关。严谢成把上午发生的事一五一十的说了一遍，可把严守存乐坏了，鼻青脸肿的模样都显得眉开眼笑了些。刚才还担心被刘海柱看笑话，现在看来，人家刘海柱才是院里最大的笑话。谢成啊，你和小丽不是经常跟李清洁有往来吗？今天晚上就去找那小子一趟，看在咱家现在这么艰难的份上，能不能给你俩其中一个找份工作，哪怕是个临时工也成啊。听到这话，严谢成立马露出了难色，谁让他早上回去的时候李清洁跟他打招呼，结果给人家热脸贴了冷屁股呢？行了爸，晚上我回去问下吧。严谢成不好开口，自然是就落到了于丽的身上了。于姐，你这次不会又是来找我借钱的吧？李清洁虽然不差这3瓜俩枣，但总感觉不舒服，主要是借出去的钱不报奖。上次在你这里拿了100块钱，姐就已经很不好意思了，怎么可能还好意思找你开口？主要是我公公让我过来找你，看能不能给我和谢成弄一份临时工啥的。
姐，你不会以为找一份工作就跟你一样，上嘴唇碰一下下嘴唇就这么简单吧？我当然知道一份工作有多珍贵，姐过来也就是走个过场，给家里人个交代，你就当姐没提这件事不就成了？于丽知道自己跟李清洁的关系不一般，但也仅限于两人之间，所以很聪明的双腿一滑。那行姐，这2天我打听打听，要真有临时工了，我帮你留意一下。既然于丽这么懂事又肯付出，李清洁自然不会让她白费口舌。于丽也没想到，还真有意外之喜，道了声谢就走了。咋样了媳妇儿？那小子咋说？差点把你媳妇嘴皮子都磨破了，求了半天，人家才愿意松口，答应帮咱留意一下。要是有消息的话，立马通知咱。不过最多也只是个临时工，虽然只是个承诺，但也够严谢成松口气了。毕竟1分钱没花，万一这事就成了呢？临时工就临时工吧，要真是个稳定工作，严谢成倒该怀疑自己媳妇和那小子有事了。兄弟，昨晚上严谢成那小子的媳妇找你干哈？不会是问你借钱吧？刚刚修完房子，我也没多少钱，就算我有心想借，也奈何没有余粮啊。昨晚于姐找我说，能不能给她或者严谢成安排份工作，哥们儿哪有那么大的能量啊？他们一大家子确实敢想，工作要是那么好找就好了，估计也是逼到绝路上了，实在没办法了才求到兄弟你头上的。谁说不是呢？还没等李清洁话说完，傻柱突然一个急刹，想起了一件事来。你瞧哥们这脑子，咱厂里就有一份刚空出来的工作。柱子哥，你认真的吗？说来也巧，厂里有个帮厨大婶，因为年纪大了已经完不成工作任务，再加上本来就是个临时工，领导就以关心员工身体为由给辞了。这么冷的天，在食堂里确实辛苦，不过再怎么说也是份工作。柱子哥，你帮忙问一下呗，顺便跟那个领导说一下严叔家的情况，想来问题应该不大。李清洁没想到还真碰到了机会，于丽娜小媳妇昨晚的口舌没有白费。姐妹俩同时看上了一个人，于丽望着妹妹就头疼，结果被她一句话给吓了一跳。晚上李清洁刚迈入严家门，严谢成夫妇的眼神就亮了几分，肯定是昨晚上于丽磨嘴皮子求的事成了。巧的是，于海棠这个厂花也在，难怪我瞅门口停的自行车眼熟呢，感情咱厂花大驾光临呢。于海棠虽然对这个马屁受用，但对李清洁上次不理睬她的事明显有气，是不是昨天晚上的事有眉目了？合着我忙活了半天，连口茶水都没得喝啊！李清洁下意识地卖了个关子，不然真的让人以为一份工作很容易找呢。到时候听到要干脏活累活，又开始嫌弃了。于丽赶忙热情的招呼，又体贴的倒了一杯水。至于李清洁，当着严谢成的面心安理得的享受着，这种感觉怎么说呢？2个字，倍儿爽。偏偏严谢成还一点都没觉着不对劲，人家明显带着好消息来的，让媳妇伺候着倒杯茶咋了？李清洁悠哉悠哉的把工作介绍了一遍，苦是苦了点，但工资却是实打实的。谢成哥、于姐，你俩现在就好好考虑一下。要是确定下来，明天就可以去上班。还有啊，这份人情要论起来的话，还得落到人柱子哥头上。姐夫，你还犹豫啥呢？城里多少跟你年龄差不多的人没工作，你又不是不知道，错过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你不干，别人抢着干呢。真是个没用的男人啊，连姐姐的基本生活都保障不了，家里还出了这么大的事，正急需用钱呢，也不知道他在犹豫个什么劲。严谢成本来听到是厨房里打杂的活不想去，可小姨子这么一教训，还是咬了牙答应了下来。行，谢谢你了阿杰，改天有时间了我再去谢谢柱子哥。这事跟我没太大的关系，谢柱子哥就行。既然应下了，明天跟着柱子哥一起去食堂报道就可以，这也是何雨珠要求的，好让严守存知道好好骚一下他。严谢成这会尴尬着呢，前2天他和他爹还在密谋着搅黄傻柱跟冉秋叶的好事呢。为什么改天啊？正好今天妹妹过来，阿杰今晚就在这吃饭呗。严谢成，你赶紧去把柱子叫过来，让他晚上别生火了。于丽有李清洁在家吃饭的底气，自然是因为妹妹拿了不少好东西过来，要不然家里就只有一些粗粮，拿什么招待客人？媳妇说的对，阿杰你晚上就留在家里吃个饭，我去叫柱子哥过来。严谢成和于丽都各自忙活去了，剩下厂花于海棠一眼安静的望着大帅玻璃清洁。一个大老爷们长这么帅干嘛？真搞不懂，这么年轻就已经结婚了，可惜啊，为什么就不是我先认识他呢？你一直盯着我的脸干嘛？难不成我脸上有花吗？李清洁还想着欣赏厂花呢，可这朵花的眼神直勾勾的打量，反而搞得她有点不好意思了。哼，油嘴滑舌的男人，明明已经结婚了，还用这种逗小姑娘的话术来逗我。我怎么就油嘴滑舌了？反正有媳妇的男人就是不能说这样的话。一提到媳妇2个字，李清洁的脸色突然变得难看起来，阴沉着把目光转向门外。于海棠立马意识到自己说错话了。难不成他媳妇出什么意外了？不知道为什么从来没见过这么大一个屋，难不成2个人挤不下吗？于海棠暗暗下了决心，一会儿吃完饭一定要好好问一下姐姐。贾大妈身体恢复的咋样了？你要是遇到什么难处，尽管跟我说。咱街坊邻居这么多年，千万别跟我客气。傻柱还是一如既往的送着盒饭，瞅见秦怀茹回来了，赶紧献上了殷勤。你瞅瞅，咱院的柱子多么好的一个人啊！大妈谢谢你了。咱院就只有贾大妈你是个明白人，你是不知道啊。虽然我跟严叔不对付，但他们家现在多艰难啊。我给严谢成找了份工作，贾大妈你就说咱这手腕咋样？傻柱这句话还真把贾张氏镇住了。要是傻柱真这么有本事，是不是能帮自己儿媳妇转正呢？柱子哥，我也是刚知道这件事，特意过来请你去我那儿喝一杯。哦，
贾大妈，你瞅瞅，我没骗人吧？大家都住一个院的，遇到难处互相帮助应该的。有了严谢成这个捧哏，傻猪这个逼算是庄园满了。等二人走后，贾张氏赶紧把秦怀如拉进了屋。儿媳妇，你有机会去找那个傻猪聊一聊，看他有没有法子帮你转正，一转正那工资可就多了，而且还是个铁饭碗。妈，你想啥呢？他那大嘴巴你又不是不知道，他说啥你就信啥。秦怀如可不傻，非常清楚的知道自己的情况，离转正还远着呢。也是，可不转正的钱太少了，有机会你去问问院里的义叔，他可是你们厂里的8级钳工呢。知道了，有时间我会去的。秦怀如敷衍了2句，结婚头一天，他就感觉那个一中还瞅他的眼神不对，指不定就跟那个傻猪一样，对自己有啥想法。回去了啊，于姐，晚上冷，你们早点休息。于海棠还想说点什么，小嘴微张的时候被于丽施法打断了，而李清洁则丝毫没有在意，她正想着回去搞点东西吃呢。严家的伙食还是太差了，吃不饱。姐，你为什么刚才不让我说话？海棠，你说啥呢？嘴长你身上，想说啥就说啥呗。姐干嘛不让你说话？哎呦，姐你别装了，咱俩之间谁还不了解谁啊？今天你要是说不出来一个合理的原因，我明天回去就跟爸妈告状。刚才于丽确实是故意的，这个男人的魅力她最清楚了。要是姐妹俩都喜欢上一个男人，这叫什么个事啊？人家是有媳妇的，你上赶着想跟人家搭话干啥？姐知道人二姐长得板正，条件也好，但人家是有主的，咱们能干这种事吗？再说我妹妹长这么漂亮，啥模样的找不到。说这些话，于丽多多少少有些心虚，但人都是这样，已经陷进去了，哪怕能看明白，又能怎样呢？哎呀，姐，你听我说，刚才你做饭的时候，屋里就剩我和他了。我俩聊天，提起媳妇这俩字的时候，他突然脸色就变了，然后还心情沉闷地望着屋外。你说他媳妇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呢？果然颜值决定一切，哪怕李清洁是个二婚，骄傲的于海棠都抢着要。听到妹妹这么一说，于丽不免也有些迟疑起来。刚巧这会儿秦怀如出来打水，她拉着妹妹就凑了上去。怀如妹子，先别急着回去，姐跟你打听个事儿呗。上次你不是说李清洁已经娶媳妇儿了吗？咱从来没听她说过，也没见过，是不是她媳妇出什么事了？秦怀如眼神如炬地盯着于丽，这女人经常进出阿姐的家门，现在又想把妹子介绍进来，她难免有些气恼。这个我也不知道，我们不是住一个村的，再加上我也好久没回家了，我只知道李清洁娶媳妇好几年了，别的就不太清楚了。其实她比谁都清楚，那姐妹俩现在已经去了湘江，回不来了。可至于为什么要骗于丽，就连她自己都莫名其妙。客套了2句，失望的两姐妹回了屋。既然连她都不知道，那这个院估计没人知道了。要不姐你直接去问李清洁呢？于海棠依旧不死心，好不容易碰到一个心动的，可不能轻易放弃。而且她总有预感自己的猜想是对的。这种事你让姐怎么好意思去问？要不姐直接去跟阿杰说，我妹子对你有意思，你自己看着办吧。哎呦姐，你又取笑我，真搞不懂你。那么多家庭条件好的男人上赶着倒贴，没一个让你看得上的。现在去看上个有主的，我看李清洁要是跟人家媳妇好好的，你可咋办啊？于丽看着妹妹这花痴样就有些头疼，让她放弃李清洁是不可能的。这么好的男人上哪去找去？姐，你说刚才那个人是不是故意装作不知道啊？他是不是也对李清洁有想法？怎么可？于丽愣住了，未必没有这个可能啊。李清洁可没少帮这个俏寡妇，要是万一她心动了呢？于丽大晚上到阿杰家洗澡，尖叫声瞬间吵醒了隔壁的俏寡妇。妈，你听到什么声音没？谢成今天收拾的这么板正啊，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小子要去钢铁厂接新媳妇呢。第二天一大早，严谢成就跟着几人一起骑车去上班。要知道院里不少跟他同龄的大小子，可都在家里待业呢。要是知道严谢成弄了份国营厂子的工作，那还不得羡慕死。柱子哥，你说对了，这可是国营单位啊，对我来说可不就是大姑娘上花轿头一回吗？也不知道是不是得意忘形了，严谢成的车轮突然一个打滑，吓得他赶紧刹车，这可就害苦了旁边的于海棠，龙头一摆就朝边上撞了过去。还好李清洁眼疾手快，一把将女孩抱起，不然不摔个狗啃泥才怪呢。你没事吧？于海棠这才意识到自己还在人家怀里呢，赶紧蹦了下来，道了声谢。姐夫，你要是再不好好骑车，就给我离远点。严谢成自知理亏，也不敢吭声，心里暗谢李清洁拉了一把，不然回去指定得跪男人3宝了。中午吃完饭，李清洁和周国栋聊了会天，这小子就主动出去帮忙打水，前脚刚走，一个小脑袋就蹦跶了进来，不是别人，正是厂花于海棠。李清洁是在这个办公室吗？一上午的时间，他都在想着该怎么感谢李清洁拉他一把，思来想去，还是把抽屉里的5颗大白兔拿了出来，那还是他的舔狗送的，一直舍不得吃呢。厂花，你怎么过来了？怎么没事就不能过来找你了吗？喏，这个给你。这是啥？你打开不就知道了，别多想啊，就是单纯的感谢你上午拉了我一把。有时候越解释不就越是口是心非吗？就这于海棠还在一直给自己洗脑，就是表达一下感谢之情。这姐妹俩倒是挺有意思的，姐姐就是因为1颗大白兔绑定的，没想到又被妹妹给还回来了。这时候要是还看不出对方姑娘的意思，李清洁就是个傻子了。可对于这个黄花大姑娘，这份情谊她可承受不了。我跟王姐、于丽甚至刘兰怎么牵扯都可以，因为不用结婚，只用负责就行。可要是换成骄傲的于海棠，怕是自己要挨上几颗花生米才行。上午那事也就是看见了顺手的事，算不了什么大事。这大白兔奶糖挺珍贵的，
你自己拿回去吃吧。于海棠甚至都怀疑自己耳朵是不是听错了。既然有男人拒绝自己，而且他已经是第2次在李清洁这里受挫了。我没别的意思，就是我知道，你自己拿回去吃吧。李清洁面无表情的把东西递了回去，于海棠的眼眶瞬间就红了，一扭腚就跑了出去，还在走廊上遇见了回来的周国栋。杰哥，你知道咱厂的厂花不？竟然来咱们这栋楼了。废话，哪怕不知道厂长，也肯定知道咱们的厂花啊。刚才咱们厂的厂花红着眼眶跑下楼，看样子像是遇到伤心事了。难不成厂花谈恋爱得了？估计还跟对象吵了一架。要是厂花是咱的女朋友，哥们肯定不让她受一点委屈。嘿嘿，你小子猜的还挺对，就是哥们儿刚才拒绝的厂花。杰哥，你就吹吧。虽然我承认你确实比我帅一点，但那可是咱们厂的厂花，哪有男人会傻到拒绝啊？这年头怎么说实话都没人信呢？李清洁这边是悠闲了，可这一上午把严谢成折腾坏了，连喝口水的时间都没有，还得赶回家给老严送饭。你怎么又回来了？刚才没来得及跟你说，今天厂里要求我值班睡厂里面，我回来拿被褥，晚上我没在家，你们把门锁好了。交代完之后，严谢成马不停蹄地赶去了厂里。要是有别的选择，这一份工作谁爱干谁干去。当天晚上，刘兰请李清洁吃了个晚饭，谢谢她让李四出手把自家赌鬼老公带走。回来的时候已经月明星稀了，刚准备上楼睡觉，就听见于丽过来敲门了。这小媳妇咋回事？难不成是把她男人灌醉了过来找的我吗？姐，你咋这个点过来找我了？难道是严叔的情况恶化了？说话的时候，李清洁故意压低了嗓门。大晚上的本来就安静，可别让住在隔壁的贾家听到动静。我爸在医院好着呢，就是感觉身上不爽利，晚上睡觉特别不舒服，想来你这儿洗个澡。说完这个借口，于丽耳根子都开始发烫了。这哪里是想过来洗个澡啊，分明是想出身汗，然后顺便洗个澡呢。姐，大晚上的谢成哥能让你过来？他在厂里值夜班，不知道啥时候。于丽话还没说完，就被李清洁一把抱了起来。妈，有没有听见一个女人叫了一声？大晚上的你发什么神经？上次是猫叫，这次是女人叫。我看你最好拿着你的工钱去医院看看耳朵，一天天的刚睡着都被你吵醒了。贾章是年纪大，根本没有听到于丽的叫声，反而被自己儿媳妇吵醒了，被婆婆骂了2句，秦怀茹就不再纠结了，还以为是做梦呢。那个女孩可真漂亮，听说还是在厂里的播音室上班，这样的女孩跟李清洁才配。看来表妹估计是没啥希望了。对，我那天故意说谎骗着姐妹俩，就是因为表妹的嘱托。没事了姐，下次可千万别一惊一乍了。还不都怪你，突然把姐抱起来，搁谁身上不吓一跳？不说了姐，去洗澡。第2天，李清洁下班刚回家，就见傻柱急匆匆地闯了进来。兄弟，咱院里今天发生大事了，你还不知道吧？傻柱还是从贾章氏嘴里知道的，约摸着李清洁不知道，特意过来分享吃瓜。咱院能发生啥大事？难不成大棒哥家的鸡又被偷了？听傻柱这说话的语气，显然是与自己无关的，要不然真得让他怀疑，是不是昨晚有人看到于丽大半夜从他屋出去了？兄弟，我跟你说，这次可真是个天大的事。里院那个李卫兵你认识不？就是上次刘广天拿刀要砍的那小子。哦，他咋了？今天上午警察来了，你猜怎么着？直接把那小子手脚铐上给带走了。你就想想，要是犯一般的事，至于直接铐上手脚吗？你是说真的？哥们没事逗你干嘛？听你隔壁贾大妈说，那小子的亲爹李胜强一下午的时间头发直接花白了一大半，你想想这是啥概念？好不容易花钱帮他那小子把工作安排上，没想到第2天就进了局子，好像说是什么流氓罪，可能要挨枪子儿呢。老易啊，你可要救救我那可怜的儿子！老李啊，我也是刚刚才听到噩耗，你千万别难过啊，保重身子最重要。易中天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这是搁谁身上谁受得了啊？可这罪名要是牵扯下来，自己怕是也讨不了好。老易，我给你跪下了，求求你伸把手，救救我儿子，他可是你看着长大的。老李，你这是做啥？赶紧起来！这样吧，明天去厂里，我帮你问问，看有没有家里人在警局上班的。咱先去把情况问清楚，你也别太担心，说不定卫兵级人自有天相呢。倒不是说易中天想敷衍，主要是出了这么大的事，他确实也能力有限了，却不知他这一打听，倒给李清洁惹出了点麻烦来。而李清洁这边傻住前脚出了门，秦怀茹跟着就走了进来。阿姐我，秦姐吃饭了没？要不将就着来点。看着桌上的酸菜炖五花，秦怀茹脸色不由红了红。阿姐，你这个周末回李家村不？要是回的话，顺便捎我一段呗。巧了，刚好周末要回去，下午趁暖和再赶回来。天底下哪有这么巧合的事情？秦怀茹比谁都明白，如果换成别人，他还真不好意思开这个口。偏偏这个人是李清洁，那一晚的误会倒是给了秦怀茹一个不用客气的理由。行政国突是俏寡妇王秀丽遭受无妄之灾，还好阿杰及时出现。哟，严叔您这么快就出院了，您这身体恢复的可够快的。托柱子你的福，严叔这次是打心眼里谢谢你了。以前的事是严叔做的不对，你千万别往心里去。嗨，这都不算啥，严叔你要是真心想感谢我，看能不能给我介绍个媳妇啥的，长得丑的可不行啊。
至少得比玉丽嫂子漂亮才行。傻柱这也算是活得通透了。俏寡妇虽然漂亮，但再怎么说也是个二手的，哪有娶个黄花闺女有面？行啊，柱子，等明天的我回娘家帮你打听打听，看有没有表姐表妹啥的，保准给你介绍个漂亮的。被傻柱拿来做对比，余力倒也不恼，反而真的应承下来。柱子哥，你别说，我爸原本就有这个打算，那你可要提前准备好彩礼钱。今天是周末，严谢成自然不用继续待在厂里值班，况且今天老爹出院，他肯定得陪着。院里的吵闹声把李清洁吵醒了。前2天答应了俏寡妇回村的事，他可没忘。简单的吃了点东西后，便推着车子出了门。而俏寡妇这边就好像心有所感一般，跟贾张氏打了声招呼后跟了上来。你给老娘听好了，要是敢干侮辱贾家门楣的事，老婆子我非吊死在你家门口不可。秦怀茹没有理会他，径直走出了院子。贾家嫂子，麻烦问一下，你知道不知道李清洁去哪儿了？他去哪儿关我啥事？不知道。刚才秦怀茹没搭理他，心里本就有气，一听到有人在他面前提起阿杰，贾张氏语气能好才怪呢。贾嫂子，人命关天的事啊，求您开个口呗。李胜强也是没办法了，刚才易中天托人传来信，说是找人在拘留所见了他儿子。李卫兵说现在能救他的只有李清洁了，毕竟人家认识李爷呢。我一个老婆子腿都断了，躺在家里，你说我该咋知道？贾张氏心里记仇的很，自己儿子出事之后，李家1分钱都没掏，就这还想让自己帮他。而李家村里，秦振国带着几个混混找上了门。李清洁，你给老子滚出来！今天老子就要了你的狗命！因为找半掩门，秦振国在里面待了半年，这还多亏了他那个老爹愿意花钱打店，再加上里面表现良好，才提前释放的。这半年来，秦振国对李清洁的怨气是一天比一天深。屋子里没人，他们家搬走了。王秀丽实在看不过去，小心翼翼地撒了个谎。哟，这不是王寡妇吗？都说女人年龄越大越有味道，可人家那是因为有男人的滋养。王寡妇，我可记得，你男人死了好几年了。怎么半年不见，这皮肤还变得更白嫩了呢？自从不缺吃穿之后，再加上李清洁的精心照顾，王秀丽简直像重返了青春一般。秦振国本来就对王秀丽有想法，现在看到她送上门来，更是按耐不住小心思了。王寡妇，我劝你最好听话点，要不然我就把你偷汉子的事传出去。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你们爱咋样咋样吧，不关我的事，我回去了。你少在我面前嘴硬了，偷没偷男人你比谁都清楚，你只要告诉我这混蛋李清洁他们一家人去哪儿了，我就不为难你。秦振国边说边打量着面前的俏寡妇，以前只是觉得她有可取之处，而现在则是升起了必拿的念头。这身段身材，怕是只有咱们村的秦怀茹才能压他一头啊！这都半年了，也不知道秦怀茹嫁没嫁到城里去，真不知道便宜了哪个王八蛋。我不知道，你问别人去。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走，兄弟们，咱们现在就去挨家挨户的传王寡妇偷男人。秦振国放下狠话，转身就要走，根本不给王秀丽机会。别，李清洁他们一家去了湘江，你们为什么要为难我一个可怜人呢？为什么非要把我们母子俩往绝路上逼啊？王秀丽能怎么办呢？难不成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几个去传谣吗？再加上本来就解释不清，到时候传着传着，村里人也当真了。放屁，瞎说也不是你这样瞎说的。王寡妇，你告诉我他们拿什么去湘江？不相信你们自己去打听啊！当时我亲眼看见开4个轮子的车把人接走的。麻蛋，这混蛋倒是命好。就在王秀丽以为躲过一劫的时候，没想到对方竟然把主意又打到了她身上。王寡妇，刚才我一拿偷男人这是威胁你，你立马就招了。看来你真的干了对不起你男人的事。既然偷一个也是偷，偷2个也是偷，还不如跟了我呗。秦振国收了手上的武器，跟着狐朋狗友一起猥琐地笑了起来。秦振国，你混蛋！王秀丽想跑，结果被秦振国推了一把，直接倒在了地上。我看你是不见黄河心不死啊！要是再敢反抗，那么哥几个就只能把你的好事给传出去了。老老实实的给老子进屋躺炕上，爷们儿保证让你享福。给老子起开！就在秦振国准备弯腰上手的时候，李清洁骑着自行车赶了回来。王寡妇，看来你不老实啊！你别跟我说偷的男人就是这个杂碎啊，不然无缘无故你怎么会替他说谎呢？哟，秦哥这是在里面改造良好放出来了，还弄了个这么精神的造型。这还不是拜你小子所赐，半年不见，连凤凰牌自行车都骑上了，混得可以啊！秦振国一脸怨毒的掏出家伙时，招呼着狐朋狗友围了上来。秦哥，咱哥俩关系多好啊，可千万别跟我客气。那哥哥可就真不客气了，给老子打，打死了算我的。压抑了半年的仇恨，在这一刻彻底爆发了。秦振国就像失去理智一般，朝李清洁冲了过去。而下一刻，李清洁掏出来的东西比镇定剂还管用，持刀上门砍人。秦哥，你猜我敢不敢扣动扳机呢？李清洁刚来的时候就做好了准备，知道这几个家伙不是善茬，直接在系统商城买了把勃朗宁。秦哥，当初你算计我，却被我送进去，你自己说是不是活该？你不是硬气吗？要不要咱们来赌一赌，看我的枪里有没有子弹啊？
不用，今天哥们认菜了，改天咱们再来比过。秦正国所料，带着人一溜烟不见了踪影。只要确定李清洁还在，那就有的是机会报仇。可李清洁会这么容易放过他吗？好好安慰了一下王寡妇之后，立马匆匆的找到了村长家。守山哥，帮我把咱们村有血性的爷们儿都叫上，帮我讨回个场子。你就跟他们说，哥们儿绝对不会亏待他们的。守山直接连问都没问，立马就去喊人，顺便把消息放出去了。一会儿的功夫，全村带大的男人都跟着二人浩浩荡荡的进了秦家沟。哟，秦叔晒太阳呢，我秦哥应该在家吧？我找他玩。秦老爹一见他们这阵仗，心里就凉了半截。自己儿子刚出来，李清洁就找上了门，为的是什么？他心里门清。李清洁，上次的事我也知道是我儿子的错，但他不是已经在里面蹲了半年了吗？对你又没造成什么损失，你为什么一直揪着不放呢？很显然，他还不知道自己儿子刚才去李家村砍人的事。秦叔，你这句话说的确实在理，我本来也不是为这事而来的。你猜我为什么知道秦哥被放出来了？就在刚才，秦哥喊了一棒子人，拿着刀砍到我家门口，那门都被踹得不成样子了。秦叔，你自己说说，这个是怎么算啊？秦老爹一听这话就知道完了，今天要是不给个满意的交代，怕是不能善了。秦振国，你给老子滚出来！孽障，老子今天就要给你个教训！混账儿子惹不该惹的人，亲生老爹竟然含恨出手。秦振国不知所以的走出来，看到门外乌泱泱的一群人，手上的鸡腿差点都吓掉了。他为什么敢带人去欺负李清洁？就是因为知道阿杰之前是混蛋，没一个人愿意帮他的。可现在呢？还吃收你的来了！这一刻，秦振国彻底慌了。这么多人，哪怕一人吐口唾沫都能把他淹死，还不快给人家跪下！秦叔，你这说的什么话？我秦哥虽然气势汹汹的拿刀砍上门，但也没伤人不是？就这么大点小事，跟我跪下像什么话？再说我跟我秦哥玩得多好啊！谁都能听得出来，李清洁话语中的愤怒，都拿刀上门了，这还能是小事？你个畜生，还不赶紧跪下？难道想让老子替你下跪吗？秦振国怕了，身上不停地颤抖着，跟人李清洁道歉啊！对不起，你们做什么？想仗着人多欺负我们秦家沟的人吗？我可第一个不依你。秦家沟的书记来了，身边跟着的是秦金如的父亲秦福，明显两人有些人情往来。是秦书记啊，这可不是我们欺负人啊，正好我们还想找你呢。刚才秦哥喊了一大帮的人拎着刀砍到我家门口，这么恶劣的行为，你看要怎么处理才好啊？听到李清洁说话，秦福先是愣了一下，然后贴在秦书记耳边说了点什么，后者眉头一皱，打了个哈哈就撤了，再也没看地上的秦振国一眼。可怜秦振国还以为救星来了，没想到竟然雷声大雨点小，直接就撒手不管了。故意伤人，至少判3年以下有期徒刑。秦叔，要不我看再把秦哥送进去吧，至少里面管吃管喝不是？不，我错了，阿杰，求求你饶了我！不，杰哥，求求你了！哼。秦哥，这么简单就想解决问题吗？要不我也去拎把刀过来，然后事后给你磕一个。算了，建军啊，帮我把秦书记请回来吧，咱该咋判就咋判。李建军得到命令，转身就要出去。等一下，秦老爹是真的急了，自己儿子正是该娶媳妇的时候，要是再关进去个2、3年，以后谁家的姑娘愿意嫁给他？此刻他仿佛是下定了什么决心，随手找了根碗口粗的木棒。李清洁，这次确实是我儿子做的不对，我现在就敲断他一条腿，希望你大人不计小人过。这秦老爹是真狠，差点没把跪在地上的秦振国吓出尿来。爸，你这是要干嘛？老子给你长个记性，以后再惹事，我就没你这个儿子。所有人都看得出来，秦老爹这是真没留手。硬生生把秦振国给晕过去了。李清洁也没想到，这老秦竟然如此果断，硬生生敲断了亲儿子的一条腿。既然这样，那以往的所有恩怨情仇一笔勾销吧。以后要是再出现这样的事，秦叔那可就不是打断一条腿能够解决的了。对了，还有那几个跟着新哥拎刀去过我家的，让他们自己想好赔偿，免得我一家家找上门。兄弟们，撤了。带着大队人马回到村里，李清洁又一个个的感谢，谢谢兄弟们帮我找回这个场子，以后要是有了难处，千万别跟我客气，能帮的咱一定帮，不能帮的咱拼命帮。这样吧，兄弟们，这周没时间，下周我回来跟守山哥一起上山，不管打到啥好玩意儿，到时候都过来，咱好好的啃上几块大肉。约好之后，差不多也到了饭点，自然是各回各家，各找个妈了。刚回到王寡妇家，就闻到了一阵饭香味，少不得又是一阵软玉温香。而秦家沟这边，秦静茹听说表姐回来了，立马过来打听消息。静茹过来了啊，怀茹带了水果罐头回来，你一会儿拿点回去尝尝啊。谢谢婶儿，姐，真羡慕你啊，能在城里挣工资买这么多好吃的。秦怀茹笑了笑，没说话。她这次回来大包小裹的，自然又是李清洁的手笔了，她可不会放过任何刷奖励的机会。姐，上午的事你听说了没？那秦振国真不是个东西，竟然叫人拿刀去砍杰哥，活该被他亲爹打断一条腿。哎呀，这事咱们自己在家说说就行，到了外面可千万别乱说。知道了姐，上次进城我拜托你的事还记得不？这段时间杰哥在城里有没有喜欢的姑娘？小丫头直接不装了，显然是一门心思都在阿姐身上。应该没有，不过我们院里有个叫于丽的，想把她妹妹介绍给李清洁。那姑娘是我们厂里的播音员，不仅声音好听，而且还是我们厂的厂花呢。秦怀茹透露这些没别的意思，无非是想彻底打消表妹不实际的想法。姐，这可怎么办啊？我想嫁给杰哥啊！
金如，李清洁她现在不仅在城里有房子，而且还有一份正式工作。你说她现在能看上咱们这种乡下丫头吗？听表姐这么一分析，秦静茹的眼泪都差点掉下来，一扭腚跑出去消化情绪去了。丫头，你刚才说的都是真的吗？对啊妈，没事干我骗表妹干啥？你以后可别乱说了啊！不知道为啥，说这句话的时候，秦怀茹的情绪莫名的有些低落。什么乱说？我女儿不仅长得漂亮，而且身材也好，跟别的姑娘比一点也不差。再说了，你不是跟李清洁住隔壁吗？女儿你主动点，保准能把那小子给拿下。这时候脸面算什么？跟对了好男人，那是能幸福一辈子的。妈，你乱说什么呢？让自己一个寡妇上赶着倒贴人家，这叫什么话啊？不过说起来，秦怀茹还真不是寡妇，她真正的男人可活得好好的呢。为绑定对象秦怀茹消耗大量物资，奖励肾元丹5颗。不是，这系统的反应怎么越来越慢了？还有这奖励的肾元丹又是什么东西？李清洁随手磕了一粒，咂巴了2下嘴巴，突然感到体内一阵燥热。我去，18味地黄丸啊！秀丽姐真是苦了你了。下午4、5点的时候，李清洁骑车到了秦怀茹家里。婶儿，最近身体咋样啊？好着呢，谢谢你呀，阿杰，大老远的把怀茹送回来又接回去，下次回来可别那么着急走，婶儿给你做好吃的。用一种准确的话来形容，秦母现在打量李清洁的眼神，完全可以称得上是丈母娘看女婿，越看越满意了。婶儿，那我们先走了，再过一会儿天黑了。好，路上一定要慢点，丫头，家里一切都好好的，你不用担心。路上滑，你把阿杰的腰抱紧点，没啥不好意思的。只是一瞬间，秦怀茹的耳根子都发烫了。她怎么都没想到母亲会给她来这一出，可是又不能不听妈妈的话，只好把身子又往前靠了靠。直到快进院子的时候，秦怀茹才从车上意犹未尽的下来。兄弟，今天一天咋没见你人影呢？表面上傻柱实在和李清洁搭话，实则想打听的是跟在旁边的秦怀茹。好久没回家去看看，趁着今天上午暖和回去了一趟，刚好秦姐要回娘家，正好搭我的顺风车回去了。我说啥呢？兄弟晚上还有啥事没？咱哥俩喝一个。下午于丽也回了趟娘家，回来之后给傻柱带了个好消息，小媳妇有眉目了。可他又有点舍不得秦怀茹，所以想让李清洁给拿个主意。柱子哥，这是找我有事啊？一点小事，哥们拿不准主意，麻烦兄弟给个1000。得嘞，柱子哥，我先回去一趟，马上过来。李清洁刚走到屋门口，就见李卫兵的亲爹走了过来。李叔，有事啊？阿杰啊，叔过来找你有件事，你看这会儿有时间没？说实话，要不是惦记老李家地底下的宝贝，李清洁都懒得搭理他。叔，卫兵的事我也听说了，你找我，我也没这个能耐啊。要是别的事你开口，看在咱同住一个院的份上，能帮忙的咱一定帮。这个叔也知道，听卫兵说你认识李四，能不能帮叔引荐一下？这么大一个转折，让李清洁属实没有想到。难道李四的能量有这么大吗？叔求求你了，救救卫兵吧！你放心，叔也绝对不会让你白帮忙的。李胜强生怕阿杰拒绝，赶紧把兜里准备好的宝贝拿了出来。嗡的一声，李清洁脑袋里的系统立马沸腾起来。李胜强带重金上门求饶，没想到事情根本没那么简单，正主一句话把他下了。李清洁也是第一次遇见让系统这么激动的宝贝，看来这确实是块好东西。这样吧，叔，柱子哥叫我过去吃个饭，今天在外面忙了一天，我先填饱肚子再说。叔，你也回去先休息下，等晚上了咱们再好好聊聊。李清洁既没答应也没拒绝，卖个关子才显得李四这个人情的重要性。和傻柱酒过3巡之后，终于也聊到了正题。柱子哥，你见过那姑娘没？肯定没见过啊。于丽说等我的心儿，要是有想法的话就安排见面。不过听说那姑娘啊，1米7的大高个，站起来比哥们还高半个头呢。要不是这身高卡着，也轮不到咱不是。这不是挺好的吗？柱子哥，你在纠结啥呢？见一面又浪费不了多少时间。这不是怕秦怀茹知道我跟别的姑娘相亲，彻底对咱没意思了吗？傻柱的话把李清洁来了个外焦里嫩。什么叫彻底对你没意思？人家本来就没一点想法好吗？你要是去跟别的姑娘相亲，秦怀茹反而会真心祝福你呢，那不是以后都不用担心再缠着她了。放心吧，柱子哥，这个事完全不用担心的，你就听我的，先跟那姑娘见上一面，合适的话最好，不合适的话咱再说不合适的。1米7的大高个啊，你要是娶回来，老长脸了。傻柱一听乐坏了，他娶媳妇为的啥啊？不就是这个面儿吗？兄弟，那就听你的，一会儿我就去严叔家。阿杰啊，叔刚才跟你说的事，你考虑的咋样了？李胜强一颗心全在儿子身上了，知道阿杰回来，立马找上了门。不着急叔，哪怕就算我答应你了，总不能现在就去找李爷吧？李清洁这不紧不慢的态度，很难不让李胜强怀疑他有趁火打劫的嫌疑。叔，既然你从卫兵那里知道我认识李爷，想必你也知道李爷是什么样的人了，那你至少先跟我说说，卫兵到底是犯的什么事呗？总不能让我闷着头就去找人吧？别到时候搞得我灰头土脸的。李胜强犹豫了一下，自己儿子的丑事自然是知道的人越少越好，可要是不说清楚，人家根本就不会同意帮忙啊。说出来叔也不怕你笑话，卫兵这小子是让人下了套啊。李胜强把李卫兵被道爷和他情人设套的事一五一十的讲了一遍，主要是仙人跳要钱不成，就把李卫兵给送了进去，而能在道爷面前说得上话的，恐怕也就只有李四了。只要道爷他们撤诉，正所谓民不举官不究，说不定就能救李卫兵一条小命。这李胜强倒是打了一手好算盘，就是不知道李四能不能有那么大的面儿啊。
叔，你也知道，多求一个人就得多拿不少东西。要我看，还不如拿着所有东西去求那个道爷呢，又或者直接联系那个小情人，给他一笔钱不就完了？李清洁有感觉，李卫兵的事绝对没这么简单。要是为了快玉，一个不小心把自己搭进去了，岂不是赔了夫人又折兵？李胜强听完他的分析也是眼前一亮，自己一直以来关心则乱，把最简单的方法都给忽略了，当即千恩万谢的告辞出了门。至于先前那快玉的事，根本提都不提了。刚送走李胜强，就见傻柱走了进来。柱子哥，看你这么高兴，想必事情已经谈妥了吧？一拍即合，已经说好了，明天下午就在院里碰面，一起吃个饭，具体聊一聊。那我可就提前恭喜柱子哥了。得了兄弟，那你明天也过来，要是有啥不对的兄弟，你赶紧提醒我，哥们自己都怕把好事搅黄了。柱子哥，我过去就不方便了，不是哥们儿不帮你，别到时候嫂子相上我了，那可咋整？还别说，李清洁说的还真有这个可能，那姑娘1.7米的大个子，不正和她挺搭的吗？兄弟说的还真是，那你明天躲起来一点，等哥们这婚事板上钉钉了，你再出来。两人又互相调侃了几句，傻柱才悻悻然的回了屋。第二天一早，李胜强就拿着东西出了门，根据儿子模糊的提示，总算是找到了那个下套的女人。你是秀儿吧？我是李卫兵的爹啊，我有事想跟你谈一下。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赶紧滚啊！听到李卫兵的这个名字，秀的脸色立马露出一抹慌乱，不为别的，真是做了亏心事，怕被报复。我给你钱，给你一大笔钱，只求你放了我儿子。这里5根小黄鱼，算是1半的定金。等我把儿子救出来之后，另一半一定双手奉上。10根小黄鱼。看着李胜强手里的黄金，秀的呼吸都忍不住粗重起来。这可是你自己说的，我只负责撤诉，能不能把你儿子救出来，就看你自己的本事了。哼，撤诉，想得美！不让这小子挨枪子儿，我道三儿还要不要在江湖上混了？眼见事情就要成了，没想到半路杀出的道爷一声令下，几个手下就把李胜强摁在了地上。道爷，差钱还是差事您说，只要我能给的，我肯定砸锅卖铁都给您，只求你放我儿子一命啊！道爷没有理会他，而是一把薅住了秀的头发。放他一命，那他给老子戴的这顶帽子怎么算啊？小贱人，要不是看在你侍奉爷们多年的份上，早就把你一并收拾了。没想到你还不老实，竟然还想着去撤诉，老子给你吃给你穿，你这个贱女人就是这样回报老子的。三爷，笑错了，笑再也不敢了。李胜强听懵了，合着儿子不是中了仙人跳，而是真的把事给办了，这下麻烦大了。给老子打，只要打不死，就往死里打，让这老头子也知道该怎么管教自己的好大儿。可怜李胜强半百年纪了，遭受如此殴打。死丫头，道爷现在火好大啊！李胜强都不知道自己是咋回到院里的，头顶原本就不多的头发，半天的时间又花白了不少，是没办成就罢了，还白折了5根小黄鱼。不过当他路过阿姐门口时，心里又燃起了一丝希望。午饭的时间，于海棠又找到了采购科来，这大姑娘完全就是自行攻略，觉得李清洁是个忠心可靠的男人，下定决心一定要将他拿下。可惜的是，阿杰不在场。你好，请问你找谁？你好，请问李清洁他人呢？杰哥刚才去食堂了，你要是有什么事找他可以跟我说，我可以帮你转告。不用，谢谢了。对了，麻烦你别跟李清洁说我来找过他啊。于海棠本来是想过来打动阿杰的，自然没有什么话麻烦周国栋转告，转身就去了食堂。咋了，厂花？找我有事儿啊？我过来就是想问你，上次为什么拒绝我的感谢？真正来到阿杰面前的时候，于海棠又不知道怎么开口了。上次就是觉得没必要。再说了，我跟你姐关系不错，顺手帮一把也是应该的。要是再给阿杰一个机会，碰到这样的事，他绝对选择视而不见。那不行，我姐是我姐，我是我。既然你帮了我，我一定要感谢你。反正于海棠已经下定决心倒贴，再加上旁边也没啥人，没觉得有啥不好意思的。那厂华，你想怎么感谢我啊？我请你吃个饭怎么样？就这个休息日。行吧，我到时候看有没有时间。李清洁没有打包票，到时候要是实在推脱不了的话，完全可以把于丽给叫上。不过这话要是让厂里其他小伙子撞见，怕不是要拿板砖拍死他。什么叫到时候看有没有时间？这可是厂花的主动邀请啊。晚上四合院里可热闹了，于丽带着大姑娘终于和傻柱见了面，而阿杰为了避嫌，躲去了刘兰家里蹭饭。这喜事眼看就要成了，可怕眼尖的贾张氏气坏了。要是傻柱真的跟那个大个姑娘看对眼，以后怕是再也拿不到盒饭了。不行，这是得给他搅黄了才行。李清洁和于丽洗澡的事被人撞破，李胜强竟然拿这个威胁他就范。柱子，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个是我表妹于月，表妹，这就是我跟你说的何雨柱，你叫柱子就行。于丽简单的给二人介绍了一下，两人便相互打量了起来。于月明显要比于丽高半个头，五官的话应该有3分像，虽然颜值不及于丽，但胜在皮肤雪白啊。当然，身材没有秦怀茹那么火辣，可以让傻柱看得面红耳赤的。同时，于月也在打量着傻柱，情况跟表姐说的差不多，个子不高人，有点显老，颜值这块算是中等偏下，但优点是条件好，工作稳定，还没有养老的压力，不存在婆媳关系。
你好，我叫于玉，在红星袜子厂上班。于月的性格有点像于丽，大大咧咧的，这一下就把单身汉傻住的心给勾住了。接下来的事就好办了，相互表达了一下对对方满意，一会儿再吃个饭就可以商量下订婚的日子了。柱子，那今晚可拿出你的看家本领啊！我可给我表妹说了，你做饭很好吃的，你可别让我表妹觉得我在吹牛。放心吧，您累，半小时后嫂子你把于月带过来就行。傻猪乐呵呵的招呼了一声，回去准备饭菜去了。贾张氏看到他嘴角都合不拢的出来，心想这可坏事了。妈，你看啥呢？除了瞅你啥时候回来，还能瞅啥？跟进屋跟你说点事。刚把儿媳招呼进屋，贾张氏也不藏着掖着了。严老抠那个小贱人儿媳妇给傻柱介绍对象，估计要成事儿了，你说说咋办？这不挺好的吗？该咋办咋办呗，跟我又没啥关系。秦怀茹一时间还没反应过来，因为傻猪送的盒饭，他根本碰都没碰到过。怎么没关系？那傻猪要是有了媳妇儿，以后肯定不会给咱送盒饭了。你说咱得吃多大的亏啊？不行，这2天你找个机会把他的好事给搅黄了。正所谓升米恩斗米仇，这里的斗米仇说的就是贾张氏这样的人。妈，哪有你这样办事的？这不是没事给自己找不自在吗？俗话说宁拆一座庙，不毁一桩婚。再说了，那傻柱可是好欺负的，要是让人家知道了，那你算是轻的，严重的直接上手都有可能啊。这我不管，这2天你想个手段给他搅黄了，机灵点，别让他知道不就行了。要去你自己去，盒饭可一口没到我嘴里，你把傻猪的好事给搅黄了，弄得人没媳妇了，你去跟他过日子去。你个没良心的，你说什么？我有为啊！你在天上好好看看，看看你的媳妇说的是啥话哟。半夜里，李清洁回来的时候，刚好遇见了一脸乐呵呵的傻柱。柱子哥兴致不错啊，相的那个姑娘咋样？兄弟，我跟你说，哥们这么多年没结婚，等的就是这个姑娘。你是不知道这姑娘有多白啊，长得还漂亮，那小手的触感。柱子哥，你满意就行，商量好了没啥时候结婚。刚才简单的谈了一下，说是越快越好，最好下星期日就去扯证。兄弟，你猜那个姑娘咋说？说结婚不需要啥排场，简简单单就行，以后只要夫妻好好过日子，比啥都强。这话一说出来，哪个爷们儿不心动啊？娶媳妇不就是要找这种贤惠的吗？那我就提前恭喜柱子哥找了个好媳妇儿了。要是有啥帮忙的，你可别跟我客气啊。聊完之后，李清洁也没站院里冻着，回家烤壁炉火不舒服吗？阿杰啊，叔求你了，救救卫兵吧！李胜强再次上门，阿杰是有些茫然的。按理来说，昨天他给出的主意，只要不出意外，都是10拿9稳的。看来这里面的确不简单。有话好好说，你是长辈，跪我不是折我的寿吗？李清洁后半句话已经有埋怨的意思了。李胜强这一跪，简直就是道德绑架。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昨天那个法子，随随便便就可以保李卫兵一条小命，还是说你舍不得花钱捞你儿子？李胜强也听出了阿杰话里的冷漠，自己刚才的小伎俩着实有些过了。叔救人心切，绝对没有别的想法。哎，说来也是倒了8辈子的霉了。李胜强先道了个歉，然后才把今早遇到的事一五一十说了一遍。看来这李家真是犯了水逆，喝凉水都能塞牙缝的那种。既然你带着重金上门求我，那有些道理我提前说好，我可以安排你跟李爷见一面，但能不能打动李爷救你儿子，就看你自己的本事了。成败与否跟我没有任何关系，而且那块方玉不对。如果刚开始以李胜强的态度，阿杰收了好处，或许会在李四面前说几句好话。可是谁让李胜强不识好歹呢？这下可把李胜强整为难了。不过心里一合计，居然生起了一个不该有的想法来。李清洁，严谢成头一天晚上在钢铁厂值班，他那媳妇大晚上的出来，是来找你的吧？前天晚上李卫兵出事没回来，李胜强一直担心睡不着，于是开着窗户等着。不过他只看到了余力出门，并没有看到其他的。为了儿子的命，他决定赌一把。阿杰，只要你救我儿子，这是叔绝对烂肚子。李胜强话还没说完，就被阿杰一个大嘴巴子抽翻。李胜强，如果你有证据，完全可以现在就去告我；如果没有的话，逆残诬陷这个罪名能不能给你送进去？人在做，天在看，我就不相信没有的事能让你说出花来。我看你是为了救自己儿子，连命都不想要了吧？这时候要是越心虚，这李胜强怕不是越要得寸进尺。李清洁自信那晚的事没人看见，所以听见他威胁，直接一巴掌甩了过去。这一巴掌就是你胡乱说的代价，念在你救子心切的份上，爷们儿就不计较了。要是同意我刚才说的，你就把方玉留下；不同意的话，自己滚。虽然扇了一巴掌，倒是没有闹到完全闹掰的地步，交易嘛还是可以继续滴。是叔昏了头了，叔给你道歉，除了原本答应的1块方玉，叔另外附上1块小黄鱼赔礼道歉，您看能不能安排明天就见上一面？李胜强认栽了，生怕刚才把人得罪死，他儿子可等不起了。明天下班，你在厂门口等着我吧。送走了千恩万谢的李胜强，阿杰开始研究起手上的方玉来。几乎是放进系统的一瞬间，淡白烟就蜂拥而至，很快就凝结成了泉水的实体。原本所剩无几的灵泉被瞬间补满，隐隐约约还有溢出的景象。难怪系统见到这方玉这么激动，感情还真是个大宝贝啊！正好明天要去找李四，这次就直接给他把病给结了吧。第二天下班后，李清洁正在门口等李胜强，就见厂花与海棠走了过来。李清洁，你在这等谁呢？等我院里的一个邻居，一会儿有点事出去一趟。哟，
海棠什么时候认识这么一位大帅哥啊？给我介绍一下呗。说话的是于海棠的播音站同事，白白胖胖的，娇俏可爱。没什么，就一个普通朋友。李清洁，我们先走了啊。于海棠并没有给陈雪梅介绍的打算，要是平时她巴不得多和阿杰聊几句，可这陈雪梅明显是对阿杰产生了兴趣，于海棠可不愿意自敌。哎，海棠你别闹我呀，帅哥，我叫陈雪梅，是广播室的播音员。要是刚才只是怀疑，那现在就是板上钉钉了。海棠，你拉我干啥？难怪元朝他们几个追你，你都没答应。感情是认识这么一位大帅哥啊！雪梅，你想干啥？你不是已经有了王继业了吗？什么叫我已经有了王继业了？是他纠缠我的好吧？我又不喜欢他。再说了，他爹王家光把家业都败得差不多了，他继什么业啊？海棠，我可跟你说啊，虽然咱俩是姐妹，可刚才那个男人，咱们得公平竞争啊！哎，雪梅，你说什么呢？我可不跟你竞争，你想要自己就去追就行。要是我对那个男人有想法，早就拿下了，还轮得到你吗？于海棠说的云里雾里，显然是想糊弄这个呆呆的陈雪梅。海棠，你确定吗？那你跟我说他在哪个科室上班？姐明天就发起第一波攻势。他就在采购科上班，因为跟我姐住一个院，所以我才认识的。人早就结婚了，你去认识吗？到时候被拒绝了，可别怪姐妹没提醒啊。于海棠倒是没说谎，只是隐去了一小部分事实，不过足以打消姐妹跟他的竞争了。可他那里想得到陈雪梅的心思比他还重，知道傻猪订婚了，假装是逼着秦怀茹去把婚事搅黄，没想到俏寡妇竟然使了这一招。李爷在吗？杰少，你来了。李爷这个点一般不会在店里，你要是找李爷有事，我现在就去请他过来。李四再三跟区国安交代过，只要是李清洁过来找他，他要是没在的话，无论什么时候都赶紧去寻他。看到这伙计谄媚的模样，李胜强心里那叫一个后悔啊！这一幕足以证明了李清洁的地位。早知道如此，哪怕是说破了天，他也不敢得罪李清洁啊。等了约摸10来分钟，李四来了。不知贵客今日到访，实在是有失远迎啊。客气了，李爷，天也不早了，有啥话我就直说。这次不是我找你，这位算是我邻居，托我带他来见你一面。事发突然，李爷你别怪我就行。您说这话就是在骂我？那行，咱们有啥话上去聊，我伺候您一杯茶。李爷，你跟我这位邻居上去聊就行，我在下面等你。李清洁突然说这话不是无的放矢，自然是给了李四一个明确的消息，就是他们之间的事自己不参与。说明白点就是李四不用看自己的面子，李四可是老江湖了，哪里还不明白他的意思？李爷，咱是本家，说不定500年前有什么话上楼聊吧。是。几乎就是一杯水的功夫，李胜强就从2楼下来了。阿杰啊，这次叔欠你一个大恩情，以后定当厚报。李胜强为了救他儿子，把家里都掏空了，现在说这个自然是场面话。那你先回去吧，我跟李爷再聊2句。既然已经来了，那就顺手彻底把李四的病根给拔除，省得下次还要跑一趟。费了一番繁杂的功夫后，李清洁直接调用灵拳修复了李四的身体。感受着那勃勃的生机，李四忍不住激动的老泪纵横，跳过口头的感谢，直接掏了一根大黄鱼出来。这可是价值2000块钱的玩意儿啊！等他回到4合院的时候，太阳已经完全落山了，而隔壁的秦怀茹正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的睡不着。你身上长虱子了，翻来翻去的干什么？没有啊，我这就睡。说来也巧，刚才下班的时候，于海棠拉着李雪梅的时候，秦怀茹也看到了，人家在广播室上班，每天都打扮得漂漂亮亮的，而她秦怀茹呢，在车间里啥脏活累活都得干，还满身都是机油味，真不知道拿什么去跟人家比。唯一优点慰藉的是，她真正的男人是那么的优秀。请问李清洁是在这个办公室吗？杰哥，又有一个大美女过来找你呢。周国栋这小子的嗓门真大，李清洁原本想低头躲一下的机会都没了。李清洁你好，我叫陈雪梅，你还记得我吗？就是昨天在厂门口跟你搭话的那个女孩子。不好意思，我不是很有印象，请问你是找我有什么事吗？说实话，李清洁对她冷淡的态度，陈雪梅是有点懵的。暂不论她的家境如何，就她现在这衣着打扮，到哪儿都是会让男人讨好的存在，可偏偏就在这男人面前吃了瘪。可能是昨天晚上下班的人多，你没听到我给你打招呼也是正常。我是于海棠的朋友，你应该知道海棠喜欢你吧，所以我替海棠过来问一下，你有没有结婚或者有没有对象？说实话，就连李清洁也是第一次见到这么直接的姑娘，哪怕是性格热情开朗的余力，也是跟她完全熟了之后才真正放开本性的。不好意思，我已经结婚了，我也很爱我的妻子。不管是于海棠问的还是这个女孩问的，李清洁的回答都是这个。应该是我说不好意思才对，打扰你休息了。于海棠就在广播站里等着好消息了，看到陈雪梅脸上的表情，心里忍不住的欣喜。雪梅，我都跟你说了吧，竟然不相信你姐妹。哎，姐妹你说的对，好男人是不流通的，好不容易碰到一个喜欢的，没想到是这种结局，我永远记得这悲伤的一天。下午回到院里，傻猪给他说了个好消息，日子已经定了，就在星期日。而另一个让他吃惊的是，李卫兵竟然这么快就被放回来了，而且还说这个星期日也要结婚。至于结婚的对象，竟然那就是那个秀，还真是秀啊！看来这里面的故事比我想象的还足啊！李胜强那是有苦难言，虽然有李四出面压住了道三，自己也掏光家底给了赎金，可那道老三不讲武德，硬是要逼着李卫兵把秀给娶了。很显然，这就是故意羞辱李家父子的。一听说要跟这流氓犯同一天结婚，简直把傻猪气疯了。可要改时间也来不及了，再一个也怕时间拖长了发生变故。当然，郁闷的不止傻猪一个，还有个贾张氏，他怎么也没想到傻猪竟然就这么
这么结婚了。拉着下班回家的秦怀茹一直叨叨，非要他去把这婚事搅黄了。秦怀茹被贾张氏纠缠烦了，还真的出门去找傻柱了。他倒不是想干点啥，而是瞅见李清洁也跟着去了，想找男人问个办法治一治这老婆子。看到俏寡妇竟然这时候过来，傻柱心里那叫一个感慨万千啊！要是你早点答应哥，哥绝对不跟那个姑娘相亲。可惜了，你已经错过哥了，以后再也碰不见像哥这么优秀的男人了。清姐，你过来找柱子哥有事啊？傻柱，我婆婆让我过来搅黄你的婚事，因为她惦记你送的盒饭，还有你以前送的盒饭，全都是吃进她的肚子了，跟我没有关系啊。秦怀茹没有犹豫，直接把所有的事情摊牌了。要真有一天自己婆婆做了又蠢又坏的事，那时候解释就来不及了。什么？这个老寡妇，老子现在就去活剐了她！傻柱一听气疯了，自己好不容易讨门亲事，谁要是这时候使幺蛾子，他肯定和他拼命。柱子哥，后天就要娶新媳妇进门了，这时候不管啥事都要放一放。你现在过去收拾他一顿，倒是解气了，那他以死给你送进去了，岂不就是如了他的愿吗？兄弟，还好有你啊！我这一冲动险些又酿下大祸了。没事，晴姐，回去你就跟你婆婆说，让她彻底死心，说柱子哥已经看清了她的把戏，要是再敢多生事端，你就问她想不想保住自己的牙。对付这种恶人，要用更恶毒的法子整治他，说不定这老寡妇什么时候脑袋一抽，真是个绊子啥的，把婚事搅黄就不好了。这一招果然有用，秦怀茹回去一说，瞬间把老太婆拿捏了。不过她很快又转换了想法，既然不能在傻柱身上继续吸血了，那就换个人呗。这个人必须满足3个条件，第一个是没媳妇，只有这样的男人才会惦记俏寡妇；第二个就是工资高而且没地方花；第3个自然就是尽量找个儿媳妇自己愿意的，只要盯紧点，基本上都没啥事。而愿里满足这些条件的，他第一时间就想到了李清洁，而且正好住在自己家隔壁，只要稍微有点不对劲，他都能发现。越想贾张氏觉得越靠谱。比起傻住的盒饭，住在隔壁那个挨千刀的出手才叫大方，就让儿媳去吸他的血去。于海棠穷追猛打要拿下李清洁，没想到姐姐不讲武德偷了家，这下有好戏看了。今天算是院里最热闹。两家小子失去媳妇，排场可谓是空前壮观。比起傻柱这边的张灯结彩，李卫兵这边就不免感觉有些冷清。不过为了羞辱这李家父子，道三竟然还亲自送亲上了门。小伙子，那秀我可就交给你了。以后我要是听说你对秀不好，可别怪我这个。道三一时间不知道该以什么样的身份自称，总不能用前夫哥吧？反正我的秀嫁过去不能吃一点亏，既然能给你小子送进去一次，那就能送进去第2次。道三说完话，把秀递到了李卫兵手里，感受到手心里的颤抖。李卫兵心里清楚，这2天秀肯定遭受了非人的待遇，以前好歹还能算个女人，现在怕是连个扮演门都不如了。可父子俩敢怒不敢言，只能在心里把这对狗男女生吞活剥。还愣着干什么？赶紧去把流程走完啊！一对新人早点进入洞房。李胜强强忍着怒火，让儿子领着儿媳回了房间。而傻柱这边，李清洁早已在酒席上大快朵颐了。有趣的是，于海棠这丫头竟然凑到了他旁边来。李清洁，那天陈雪梅找你说啥啦？原本他约了李清洁今天出去吃饭呢，谁想到让傻柱结婚给搅和了。不过这也正合他的心意，既然约好了就不能反悔，那就晚上出去吃，吃完还能看个电影，然后一举把李清洁拿下。他过来跟我说你对我有意思，想问问我结婚了没。李清洁始终想不明白，按道理来说这丫头应该知道自己结婚了，难道媳妇被带去湘江的事泄露了？不过于海棠和于丽可不一样，万一跟他有点什么，那还不得把外面的彩旗全拔了。别听他胡说，明明就是陈雪梅对你一见钟情，所以才找你打听你结婚了没。李清洁完全没想到还有这一出，自己有这么抢手吗？你那个朋友的性格倒是挺好玩的。我那个姐妹就那样。对了，李清洁，你说你都结婚了，咋没有？于海棠正想印证自己的猜想，突然就被凑过来的于丽给打断了。海棠，你俩说啥悄悄话呢？瞅你那小脸蛋红的。于丽担心的是妹妹要真跟阿姐好了，那将置她于何地？这么一吆喝，一桌子人全都看向了于海棠，她也不好继续搭话了，只是一味的给自己姐姐白眼。吃完饭后，婚礼自然就结束了。临分开前，于海棠赶紧拉住了准备回家的李清洁。你那么着急回去干啥？忘记前2天答应我啥事了？我当然记得，咱俩今天中午不是已经在一块吃饭了吗？阿杰满脸尴尬，这丫头当着这么多人就敢拉着她，要是单独相处，还不得被啃得渣都不剩啊？有些桃花可惹不起。这算怎么回事？说好的是我请你吃饭，这又不算。那天你已经答应好了，那就今天晚上一起去吃饭。于海棠不给李清洁拒绝的机会，放下话就拉着姐姐回了屋。吃饭就吃饭呗，我一个大小伙子，害怕被这小姑娘吃了不成？下午反正也没啥事，先去补一觉再说。怎么回事？李清洁答应你什么事了？赶紧跟姐姐说清楚。于丽刚才只听了个大概，再加上周围环境吵，只知道李清洁答应了妹妹一个什么要求。没啥啊姐，我2个就是闲聊呢。你个死丫头，翅膀硬了是吧？现在都敢瞒着姐姐了。哎呀姐，其实也没啥的，就是上个星期我不是在你这休息了一晚吗？第2天上班的路上，姐夫骑个车不看路，左扭右扭的，差点把我给撞到，还好李清洁拉了我一把，要不然我那天早上非破相不可。然后我就去找他表示感谢呗，邀请他休息日一起吃个晚饭。今天中午没时间，自然就晚上出去吃了。门外的严谢成还在咧着嘴吃瓜呢，这事他也知道，可于丽此时已经恨透他了。都怪这个没用的男人，简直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啊！所以你现在是认定李清洁了？咱们不是已经去问过秦怀茹了吗？李清洁肯定结婚了，你怎么还上赶着呢？好不容易遇到一个让我心动
动的男人。不管怎样，今天出去吃饭必须问个清楚。要是他家里真有媳妇，那我就放弃；要是没有，那我必须拿下。那把姐带上呗，姐给你参谋参谋。于丽比谁都清楚妹妹的魅力，所以今天晚上必须得给她搅黄了。明明是她先认识李清洁的，要是换个女人的话倒也没啥，可自己妹妹不行。姐，你就别添乱了行不？今天晚上可是关乎你妹妹一辈子的幸福。你要是想出去吃好吃的，换个时间，妹妹都答应你好不好？于海棠最担心的就是姐姐了。按照之前的表现来看，姐姐十有八九是想去搅局的。姐妹俩僵持了一会儿，最终还是于丽先放弃了。不去就不去呗，姐有的是办法。李清洁这边正准备睡个午觉，没想到许大棒和罗小娟找了过来。不好意思啊，兄弟，耽误你睡午觉了，帮你嫂子敲敲呗。没事，耽误不了多少功夫。嫂子，你把手放过来，我看看。3分钟后，李清洁心里已经有了结论，看了看许大棒，颇有欲言又止的感觉。没事，兄弟，你直说就行。我们俩在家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那好吧。刚才把脉的结果显示，嫂子的身体很健康。此话一出，罗小娟的眼泪瞬间流了下来。谁能想到她嫁的是这样的男人，心里顿时无限委屈。这么多年生不下孩子，被人家嘲讽像一只不下蛋的鸡。阿姐，你大棒哥这毛病能治不？要是能治的话，不管花多少钱都行，只要能把这个毛病瞧好。不愧是资本家的女儿，说话就是有底气。相信大棒哥这些天没少往医院里跑，我也只是从老中医那里学了2手。一般这种先天性的毛病几乎没有可能治好，或许空间里的灵泉可以，但他为什么要帮许大棒呢？两人的关系没到那个地步不说，就许大棒子也不是啥好玩意儿啊！绝望的许大棒听到这话更加绝望了，甚至直接瘫软在了地上。没事，大棒，生不了孩子咱就不生了，反正我也不喜欢，咱们只要过好自己的日子就行。过2天我就回娘家一趟，让咱爹去找中医圣手，只要不放弃，总会有机会的。多好的媳妇儿啊！许大棒都感动得落泪了。不过这也只是暂时的感动，等哪天下乡的时候，还不是照样跟小寡妇们拉拉扯扯的。罗小娟和许大棒前脚刚从阿杰屋里出来，于丽就从门缝里溜了进来，还特意反锁了一下。姐，你怎么这会儿过来了？他去厂里值班了，海棠刚睡着，什么都不用说了，阿杰直接将他抱起，就要往楼上走。你先答应姐一个事，要不然以后都别想再见我。李清洁搞不懂这小媳妇要搞什么幺蛾子，只能先把她放了下来。你晚上是不是要跟海棠出去吃饭？李清洁点了点头，听到小媳妇提起海棠的名字，就已经知道她要提什么要求了。不管海棠用什么糖衣炮弹，你必须全部拒绝。要是我看到海棠晚上高高兴兴的回来，姐，我不是跟你说了，我对那小丫头片子没兴趣。再说我都已经结婚了，难不成我还要跟她谈恋爱啊？要不是你那个妹子死缠烂打，这么冷的天，我晚上都懒得出去。海棠可是你们厂的厂花，哪有你说的那么卑微，还用上死缠烂打了？于丽一边维护自己的妹妹，另一边则是松了口气。不说这个了，姐，今天大好的日子，你也做回新娘呗。下午5点的时候，于海棠满心欢喜的刚要出门，就被于丽拦在了门口。本以为她会死缠烂打的想跟上，没想到结局却恰恰相反。天黑路滑，社会复杂，吃完饭看完电影就赶紧回来，姐给你留着门呢，一定要注意安全啊。知道了姐，我尽量早点回来。于海棠知道事出反常必有妖，可怎么也想不明白到底个什么妖法。不过只要姐姐不捣乱就行，以她的魅力，今晚肯定要把阿杰拿下。于海棠表白被好姐妹撞见，暧昧的气氛瞬间剑拔弩张。说好的公平竞争呢？下午4点的时候，李清洁好好洗了个热水澡，刚从卫生间出来，就见俏寡妇秦怀茹站在屋里。清姐，你怎么过来了？刚才我在屋里听到你在洗澡，所以就想过来问你一下，方便让我也过来洗一下不？经过这么长时间的相处，两人多多少少也算是朋友关系了，咋不方便？这样吧，秦姐，一会儿我要出去吃个饭，等那个时候你再过来洗。贾张氏可就在隔壁听着呢，要是他在屋里让秦怀茹洗澡的话，估计那老寡妇都能闯进来。是跟于丽的妹妹出去吃饭吗？中午我站旁边看到你俩在聊天呢。秦怀茹带着答案问问题，眼神一直放在男人身上。刚洗完澡的李清洁看着真顺眼，难怪那个姑娘那么主动。姐，你可别误会，你也知道我有媳妇儿的，我跟那个丫头之间啥也没有，就是上次帮她一个小忙，她就想着请我吃个饭，没别的了。李清洁也没多想，只觉着是这个俏寡妇在八卦，毕竟吃瓜是女人的天性。原来是这样啊，那你一会儿出去的时候叫我一声，我先回去找一套换洗的衣服。不知道为啥，听到李清洁这话，秦怀茹的心情立马由阴转晴了。说来也巧，她出来的时候刚好遇到了于海棠，两人对视了片刻，纷纷能看出来对方眼皮子下面隐藏的敌意，不过没有搭话。秦怀茹转身回了自己屋里，于海棠则是直接走进了阿杰屋。李清洁，刚才你邻居找你啥事儿？能不能跟我说一说？于海棠几乎都可以肯定，那个俏寡妇对李清洁有想法。要是换个人，于海棠还真不担心。但那个俏寡妇身材实在是太过夸张了，男人都喜欢这一款，这不得不让于海棠升起危机感。你说晴姐啊，没啥事，就是过来蹭我卫生间洗个热水澡，一会儿咱俩出去吃饭，他就过来洗，这两人咋回事啊？还互相打听起来了。这样啊，冬天天黑得快，咱们现在就出去吧。李清洁自然没意见，早点出去早点回，正好完成于丽费了一番功夫交代的任务。晴姐，我出去吃饭了啊，你洗完门不用关，虚掩着就行。知道了，谢谢你了，阿杰。秦怀茹嘴上喊着谢谢，眼神却在于海棠身上打量着。
小事儿，走啦，晴姐。李清洁刚走，贾张氏就跑了出来，看着那跟在男人身后的丫头，心里立马升起一股危机感。他还想着吸李清洁的血呢。儿媳妇，你先别去洗，李清洁是跟那个丫头单独出去吃饭的。这年代男女单独出去吃饭，那关系绝对不一般，甚至都已经处上对象了。要是李清洁再娶上一个媳妇，贾张氏他上哪儿占便宜去？对啊妈，那个是于丽的妹妹，也是咱钢铁厂的厂花。什么狗屁厂花，还没有我儿媳妇一半漂亮，他俩是不是处上对象了？哎，妈，你打听这个干啥？他俩应该不是那个关系吧？估计就是简单的出去吃个饭。秦怀茹十分清楚自家婆婆有多么仇视李清洁，所以多多少少有些不理解她关心这是干啥。那个小贱人跟她姐姐一样，天天往那个挨千刀身上蹭，大姑娘家的也不知道要点脸。儿媳妇，你赶紧去洗吧，洗完回来换我，反正那个挨千刀的不在家，这便宜不占白不占。要是去澡堂子的话，至少得花2、3毛钱呢。妈，这个我可不敢做主，除非你去跟阿杰说一声。洗完我就赶紧回来，能有啥事？反正那挨千刀的又不知道，要不我先去洗。妈，卫生间里面的热水都是有数的，你要是不怕李清洁事后找你事，那你就去洗。秦怀茹知道自己管不了婆婆，只能拿李清洁来压她。果然，这招最有效了。去，老娘不去洗了还不成吗？胳膊肘往外拐，我看你是想生个姓李的儿子。贾张氏骂骂咧咧的回了屋，他还真不敢惹李清洁那个挨千刀的。话锋一转到李清洁这边，于海棠也是财大气粗，直接把阿杰领来了东来顺。阿杰也没客气，上来就点了3盘羊肉，可还没等肉下锅，就见于海棠神情一僵，双眼不自觉的朝门口看去。雪梅，跟我猜的一样，今天来吃涮羊肉的人果然不少，还好我提前订了一间包厢。走，咱们上楼去呗。陈雪梅没搭理旁边男人献殷勤，径直朝着于海棠这一桌走来。傻猪端着中午吃席剩下的酱肘子，敲响了阿杰家的大门。里面的秦怀茹刚把衣服脱下，还没来得及洗澡呢，听到敲门声，还以为是阿杰忘了拿东西折返回来，赶紧3步并作2步开了门。两人的视线对视上，双愣在原地。傻猪怎么也想不明白，为什么敲的是阿杰家的门，开门的却是自己的梦中情人秦怀茹。哪怕是他刚娶了一个好媳妇，也接受不了被两人暗度陈仓的事实。你怎么在这儿？阿杰他人呢？傻猪的语气中带着不满，总感觉被2个人联合起来，当傻子一样耍得团团转。他跟于海棠出去吃饭了，我借他卫生间洗个热水澡，要是找他有事，你一会儿再过来呗。秦怀茹总感觉眼前这个男人的眼神正在自己身上乱瞄，说完就想撵人走。等，你帮我把这盘菜放我兄弟屋里。听到是这个原因，傻猪郁闷的心情一扫而空。也是，阿杰搬到这个院第一天就和贾张氏结了仇，那个老寡妇怎么可能任由自己儿媳跟阿杰扯上关系呢？与此同时，李韵儿的李家也在进行洞房花烛。不管咋说，秀现在已经是李卫兵的媳妇了，本着不用白不用的原则，李卫兵还是把事儿报上了炕。可没几分钟之后，李卫兵就满脸怒火的冲了出来。爸，那个王八蛋欺负咱太甚了，我要取他的狗命啊！李卫兵都气疯了。这秀儿被送过来之前，到3代的老炮竟然让几10个手下都玩了一遍，李家现在算是彻底的一无所有了。海棠，这么巧呢？你不是跟我说你们俩的关系一般吗？怎么休息日还单独出来吃饭呢？亏我还相信他俩都说李清洁结婚了，感情是这俩人联合起来骗我呢，又或者说李清洁是真的结婚了，2个不要脸的搞破鞋呢。不过事情还没搞清楚，陈雪梅也不好乱说。雪梅，你可能误会了，前段时间李清洁帮我一个忙，所以我只是单纯的请她吃个饭，别的什么都没有。真是人倒霉了，河水都塞牙缝，吃个涮羊肉都能碰见情敌，这么大的4、9城，就偏偏挤到这一个店吃饭是吧？要是早知道这样，说啥于海棠也不会带李清洁来这里吃涮羊肉了。行，既然你说是误会，李清洁，你不是说你已经结婚了吗？你单独跟别的女孩出来吃饭，难道你媳妇没意见吗？陈雪梅还想说2人是不是在搞破鞋，但面前这个男人也是她一见钟情的对象，无论如何也说不出来这话。可李清洁是什么人？这丫头上来就是一副质问的态度，不清楚的人还以为自己是她男人呢。我们很熟吗？我干嘛关你屁事啊？兄弟，你怎么说话的？我劝你态度最好一点啊！我是欠你钱吗？你告诉我，凭什么对你态度好一点？李清洁站起来，1米8的大高个，居高临下的看着那个富二代，丝毫没有惧意。李清洁，雪梅她不是你想的那个意思，她就是关心我而已。于海棠没想到会闹到这个地步，赶紧起身拉着陈雪梅，2人一起进了包厢。李清洁，我不会放弃你的。阿杰彻底摊牌，没想到于海棠还不依不饶上了。你不是说李清洁已经结婚了吗？她自己也说早就娶了媳妇，那你们俩现在就是在搞破鞋。除此之外，我想不到有别的可能。姐妹，你把我想成啥人了？我承认李清洁确实优秀，但你觉得我是那样的人吗？于海棠也有她自己的骄傲，无论怎样，她都不可能破坏别人的家庭。
那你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李清洁和我并没有骗你，他确实已经结过婚了。有一次我问他怎么不跟他媳妇住一起，当时他没搭理我。过了一会儿，他脸上的表情明显有些伤心，所以我就想他媳妇儿是不是出什么意外了？趁今天的机会，我想找他问个清楚，所以我俩现在就只是简单的朋友关系，哪有你说的那么难听？哪怕于海棠想藏着掖着也没机会了。今天被姐妹撞到，要是解释不清楚，岂不是要被上一世骂名吗？好啊，于海棠，你耍小心眼耍到姐妹身上了是吧？陈雪梅可算是明白，刚才李清洁态度怎么那么差了，感情是自己哪壶不开提哪壶，踩雷上了。是你自己说的公平竞争嘛，我又没骗你啥，只是稍微用了一点语言艺术。公平竞争，雪梅你和他。吃瓜选手刚才还听得起劲呢，越听到后面就越不对劲，感情是这两位争抢着倒贴那个男人呢，而且那个男人还已经结婚了。打住，仅仅是这2天的事，我对一个已经结过婚的男人可没有半点兴趣。那就好，雪梅，那咱们点菜啊。出了陈雪梅这一茬，于海棠的计划被彻底打乱了，只能乖乖跟着李清洁回去。李清洁，我能问你个事儿吗？你说吧。你不是说你已经娶媳妇了，怎么从来没听你提过，也没见过？是出了什么意外还是？李清洁突然把车子停了下来，眼神灼灼地看着女孩。海棠，我也不是傻子，自然能明白你的心意。那你觉得我这个人怎么样？于海棠不敢听下去，赶紧岔开了话题。你是一个很好的姑娘，相信大部分男人都会这么认为。既然你说我很好，我也觉得你很好，那我们都是好样的。听到这句话，于海棠甚至直接愣住了，想破脑袋她都没想过会得到这个回答。我确实结婚了，我的媳妇儿因为一些特殊情况去了湘江，可能以后再也见不到，但我不会放弃把我媳妇接回来，所以外面有很多好的男孩。于海棠沉默了，她怎么也没想到是这个结果。她多多少少对湘江那边也有了解，那不是一般人可以去的。李清洁有极大的可能一辈子再也见不到他媳妇了。回去吧，反正任务已经完成了，等下次于丽过来的时候，又可以多提几个要求了。没2步就到了院门口，李清洁刚停好车，于海棠就从后座上跳了下来。李清洁，能帮我一下吗？对于这个小要求，善解人意的阿杰自然不会拒绝，微微张开了双手，谁知道这丫头猝不及防的直接朝他嘴上啃了一下。李清洁，我不会放弃你的。放下狠话，于海棠头也不回的跑进了院里。我刚才被偷袭了。小姑娘的嘴唇就是软啊。咋了妹妹？不是出去还好好的吗？怎么回来哭得这么伤心啊？于丽嘴上在安慰自己妹妹，心里指不定怎么乐开花呢。这个点回来电影肯定是没看成的，显然是二姐把任务完美完成了，下次有机会了可以好好奖励一下。姐，我好难过啊。好了，我妹妹长得这么漂亮，什么样的男人找不到？何必在一棵树上吊死呢？不哭，改天姐姐给你介绍一个大帅哥。不，我不要，姐，我就认定李清洁了。他媳妇不是去湘江了吗？那我就等他放弃的哪一天。听到这句话，于丽瞬间感觉天都塌了。这李清洁难道给海棠下了迷魂汤了？就这还不肯放弃？而此时罪魁祸首李清洁已经躺在床上，通过搜寻功能查看了一下李家的宝贝，东西还在。看来李胜强也不知道自家屋底下还藏着宝贝。隔壁的秦怀茹这个点也没睡着，心里一直想着李清洁和于海棠单独出去吃饭，有没有可能擦出爱的火花来？可他担心也没用，李清洁跟谁处对象那是人家的自由，他又管不了。除非把新婚之夜那天的真相告诉他。不行，这可是秦怀茹内心深处最大的秘密，无论如何都不能透露半分。可他刚刚洗澡的时候，鬼使神差的就把阿杰的内裤给洗了，连他都不知道自己发的什么疯，或许就是打着感恩的想法吧。对，秦怀茹，你就是想报答一下他而已，绝对没有别的意思。一夜过去，李清洁刚起来，家里就来了客人。李卫兵不是已经放出来了吗？你找我还有什么事？上次虽然没有和李胜强彻底撕破脸，但李清洁可是狠狠打了他的脸，这一家子跟白眼狼无异。阿杰可不认为他会再来道谢。小杰啊，叔这次过来时特意谢谢你的，要不是你，绝对没那么轻易把卫兵救出来啊。虽然李清洁态度很差，但李胜强的姿态摆得很低，这一趟不是过来求人的，而是想给李清洁埋个大雷。得了吧，这种话没必要再重复，我也只是收人好处替人办事，要是没啥事请回吧，我还得上班呢。不管怎样，叔还是谢谢你。除此之外，倒也还有一件小事，不知道你对我家那个房子有兴趣没？李家父子已经商量好了，把到老三做掉之后就逃离4、9成。当然，还有那个秀也不能留。李家被逼到现在这个地步，可以说这个秀就是罪魁祸首。不管成与不成，反正都要跑路，还不如早点把房子卖了，捞一笔路费。而阿杰此时心脏也不争气的快速跳动起来。自打搬进这个院里，他就惦记上了李家地底下的宝贝，可惜一直没有机会取出来。没想到宝贝还主动送上门了。纵使心里掀起惊涛骇浪，李清洁脸上表情纹丝不动。在这里住得好好的，为什么突然要搬走呢？你也知道，自从家里出了这档子事之后，院里人瞅我们一大家都是带着异样的眼光，搁谁身上受得了啊？总不能一辈子都弯着腰苟活，索性换个地方过日子，苦点累点总比被人戳脊梁骨好啊。这个解释很完美，但阿杰半个字都不带信的，脑袋一转就把李家父子的想法猜了个七七八八。你说的也是，人活着最重要就是一张脸，谁也不希望一辈子被人指指点点。不过现在应该不允许房子私人买卖吧？该不会你是觉着我年轻好骗，临走之前想榨我一把回口血吧？
一般情况下确实不可以买卖，但是我家那房子有保存完好的房契，再加上街道办有书认识的人，只要操作得当，完全可以把房子的归属人换个名字。这一点李胜强倒是没有说谎，因为这么简单的谎言不值得推敲。要是真的把李家的房子给买下，不仅可以把宝贝全部收下，还能把王姐和豆丁接到城里住，这样倒也不是不能考虑。叔，你打算卖多少钱？你帮叔这么大一个忙，按理来说叔不应该收你的钱，可你也知道，家底全部拿出来，就我那个不孝子，再三考虑下，那套房子叔就收你500块钱吧。这个价格中规中矩，李胜强怕要多了直接劝退，那就得不偿失了。500块钱买一套房子确实不贵，给的这个价格确实公道，所以我不买。李清洁回乡偶遇秦金如，送她回家时却得知一个令她窒息的消息。一听李清洁说不要，李胜强立马就急了。叔那房子不仅宽敞，而且位置还好，你要是觉得500块钱多的话，叔还能……我说了不要，亚咩德 understand 你去问问易叔要不要吧，我要去上班了，慢走不送。你竟然敢耍我！怎么？难不成你还想强买强卖啊？500块钱这个价格确实合适，而且对于李家地底下的埋的宝贝来说，简直不值一提。可李清洁并不认为李胜强会这么热心肠，这里面肯定藏了事。不出他所料，李卫兵、真哥家等着老爹的好消息呢。他们本来想着弄死兽之后，直接埋屋里头给李清洁踩个雷，却没想到这小子不上套。那畜生比咱想的要聪明啊！爸，那怎么办啊？这日子李卫兵是一天都过不下去了，有时候都能听到邻居们的议论声。你问老子，老子怎么知道？再等几天吧。要不咱不要这房子了，迟则生变。要不是你这个畜生管不住裤裆，至于把老子逼上绝路吗？现在跟老子说你着急，信不信老子把你一起埋了？李胜强想着，既然李清洁不上套，那房子也不能白扔了，于是决定搞个降价拍卖。而李清洁也不慌，悠哉悠哉的去单位点了个卯，请了2天假回李家村了。这次回家有2个目的，一个是完成上次答应村民们打猎的事，而是商量着把王秀丽接进城里，用她的名义去盘李家的房子，顺便疯狂压价。反正这房子是给王姐准备的，用她的名义买下再合适不过了。骑了差不多快1个小时，突然看到前面有个熟悉的身影，竟然是秦金如那小丫头。金如，你怎么在这儿啊？杰哥，真的是你啊，还以为出现幻觉了呢。这丫头自从上次进城之后，脑子里都是李清洁的身影，日想夜想的，都快魔怔了。什么真的假的？这么冷的天走回去，非得把你脚冻坏不可。上车吧，哥带你一程。秦金如丝毫没犹豫，直接跳上了后座，顺手就搭上了阿杰的细腰。谢谢了，杰哥，你人可真好。秦金如是个小话痨，一路上小嘴都没闲着，问了这个问那个。李清洁也是耐着性子，不厌其烦的解答着。谁让人家表姐是最大的工具人呢？杰哥，我听村里人说嫂子被他家人带到湘江去了，村里人还说那个地方不是什么人都能去的，所以你以后有什么打算吗？会不会再娶一个媳妇儿？这小丫头心里藏不住事，一句话问的李清洁有点哭笑不得。我又不是唐僧肉，咋就招惹这么多小妖精惦记呢？还能有什么打算？肯定是想办法去湘江把你嫂子接回来呗。你都知道你杰哥有媳妇儿了，那我还娶啥媳妇儿啊？还是那句话，黄花大闺女一概不招惹，更何况秦金如还是秦家沟的姑娘，要是真弄出点动静来，好不容易恢复的名声又凉凉了。听到阿杰坚定的选择，小丫头心里老伤心了。哪怕是给杰哥当小媳妇也行啊，至少能跟杰哥在一起。差不多骑了半个小时，李清洁稳稳当当的把秦金如送回了家。叔，我还有事就先走了。你这孩子着什么急呀？这次回来是不是给你李叔奔丧啊？李叔？哪个李叔？听到秦福这么说的时候，阿杰心里顿时升起一股不好的预感。在李家村值得他叫上一声叔的，恐怕就只有村长李富贵了。原来你还不知道这事儿啊！前2天你们村的村长没挺过这个冬天。你李叔确实是个好人啊！听到这句话，李清洁脑袋猛地炸开了。上次回村，他还特意用灵泉泡了茶给村长喝呢，怎么还是没熬过这个冬天？叔，那我先走了，改天有空再来拜访。李清洁没再寒暄，直接把自行车蹬飞了起来。原本10来分钟的路程，李清洁骑了5分钟就到了。村长家里没人，院里冷冷清清的。李守山如同失了魂一般站在院里。守山哥，怎么不找个人带个信儿啊？要不是村长，阿杰上辈子怎么可能娶到西月这么好的老婆？再加上平日里或多或少的照顾，阿杰是打心眼里尊重这位老人。怕你在城里工作忙，我爹也说了，你在城里好不容易找一份工作，千万不能因为他影响你。听到这话，阿杰彻底沉默下来。这位受人尊敬的李叔林总还在替自己考虑。阿杰，这次回来是为了完成答应兄弟们的承诺吧？晚上我就把人叫上，咱们一起上山吧。原本约定好的是上周休息日的，李守山没瞅见李清洁回来，想是遇到事情耽搁了，又正好赶上老爹离世，打猎的事就耽搁了。算了吧，守山哥，李叔刚走，你这段时间就待家里守孝就行。至于上山的事，有时间再说，明年开春了我再回来。没事，咱李家村哪有那么多讲究？难不成因为这事还能不吃饭了？再说了，我爹就埋山上，正好晚上上山，你还能去点炷香。行吧，那晚上我们老地方碰面。拜别了李守山，阿杰骑车回了家。老房子还是那样冷冷清清，理了理心里的杂念，推开了王寡妇家的门。秀丽姐，想我了没？
在王寡妇家里吃了2顿大餐，阿杰把约好上山的事说了一遍。结束，那你可一定要小心，我听说山上的野猪可凶了，那獠牙能把人的肚子给捅穿呢。放心吧，你手山伯伯有枪，不管野猪多凶都能撂倒。阿杰宠溺地揉了揉豆丁的小脑袋，心里却想起了远方的闺女。对了，杰叔，你能不能答应我一个小事啊？说来听听，只要你乖乖的在家听话，不管啥事都可以商量。就是杰叔，你能不能经常来看我呀？每次你一过来，我妈就做好多好吃的，平时的时候都是吃窝窝头配包谷粥。听到豆丁的要求，李清洁忍不住笑出了声。不过也能看出来，王秀丽是个会过日子的女。就你好吃，要是天天吃肉，日子还过不过了。行吧，这个要求叔答应你，过段时间叔就把你娘俩接进城里，到城里叔还准备送你去读书呢。哦，很快天就黑了下来，李守山一声令下进了山，差不多走了半个小时，远远就看到了山头的2座新坟。李叔，桂花婶，以后守山哥就是我亲哥，不管遇到啥事，我们哥俩守望相助，你在天上放心就行。过了好一会儿，众人才调整好情绪，朝林子深处走去。今晚的月光格外明亮，动物们也显得比平时活跃。一会儿的功夫，就打了6只野兔，5只野鸡，情绪一下就调动起来了。绕着山又找了半个小时，李建军眼尖的瞅到一只公鹿，好家伙，这头鹿站起来怕是比李清洁还高。为了保险起见，李守山抬起了手上的汉阳造，李建军则是弯弓搭箭，准备策应。子弹瞬间穿过公鹿的脑袋。守山哥，你的枪法还是那么俊啊！少贫嘴，赶紧去放血，这么大一头鹿可别浪费了。鹿浑身都是宝，尤其是公鹿，这一碗鹿血干下去，怕不是相当于起重机了。处理好猎物之后，一群人又开始寻觅起野猪来。这玩意儿才是上山的真正目的。在阿姐的搜寻功能引导下，众人不知不觉地朝着猪窝方向走去。走着走着，李建军突然激动了，拉着众人赶紧躲进树丛。卧槽卧槽，这下发达了，大大小小10来头野猪啊，正趴在窝里面睡觉呢。他们上山这么多次，还是第一次遇到这种事，感觉比天上掉馅饼还来得畅快。李守山盘算了一番，现在队伍里只有3支猎枪，再加上李清洁的飞刀和李建军的剑，同一时间最多弄死5头野猪，那几头小崽子跑了就算了，成年的简直一头都舍不得放走啊！李清洁没想到分猪肉的时候，竟然有人浑水摸鱼。记住了，朝着2眼之间稍微靠后的位置打，一枪就能把这畜生闷死在窝里。同一时间，李清洁抬起柴刀高高举起，瞄准的位置同样是眉心，一人一头分配好之后，3人同时，而李清洁的刀也随之飞出，接触而至的是李建军手里的剑矢，连贯4只野猪毙命，1只野猪重伤，剩余的野猪听到枪声刚抬头，就被李守山中的一枪干掉1头。后面2位队员反应没那么快，等他们再次射击的时候，野猪都撒丫子跑光了。李清洁反应也快，几乎是扔出飞刀的同时，就带着剩下的人冲了出去，把重伤的那头野猪收拾掉了。10分钟不到，弄死6头野猪。今晚的收获要远超以往任何一次，还是老规矩，立马原地放血处理，然后让2个腿脚好的下山叫人。等了1、2个钟头，20多个青年壮汉上了山，看到地上躺着的整整6头野猪，眼珠子都快瞪烂了。别看着了，抓紧时间把野猪抬下山，这地方现在血腥味儿太浓了，别一会儿把熊瞎子也招惹过来。等到众人回村的时候，天已经麻亮了。建军，帮哥把上次帮忙撑场子的兄弟们叫过来，今天给大伙分肉。刚才等人抬猪的时候就商量好了，今天的猪肉阿杰都收了，全部兑换成钱给他们。这种做法李清洁可能小亏，但也绝对值得。不负各位兄弟们所托，这次上山打了6头野猪，一共重1400斤，刨去损耗，每个帮过忙的兄弟至少分10斤。李清洁这话一放出来，上次帮忙撑场子的兄弟们高兴坏了，就去凑个数的功夫，分了10斤肉，纷纷夸赞阿杰大气。这人一多，自然就有心术不正的想来浑水摸鱼了。反正上次撑场子的人那么多，他也不可能每个人都记住，混进去就能领10斤肉呢。咱俩一起不就是20斤吗？李强，你小子给老子滚蛋！上次老子去秦家沟的时候可没见到你，现在来凑什么热闹？李建军眼尖，一眼就瞅见了准备混肉的李强兄弟，这被人当场赶住。哪怕李强脸皮再厚，也有点遭不住，拉着3弟就溜了。不过也好，有了他这个前车之鉴，原本还有些想打算浑水摸鱼的，纷纷打了退堂鼓。分好肉之后，李清洁也没留下吃饭，拎了10来斤肉就立马回了王寡妇家，该去办第2件事了，把豆丁放在了大婶家。王秀丽坐上了阿杰的自行车，按照计划，她今天就得去和李家碰个面，最好用1天的时间就把房子过过来。进了城第一时间自然不是4合院，而是上次那个旅社，还是同样的房间。阿杰花了2个小时帮王姐梳理了下流程后，直接拿了200块出来。姐，这钱你拿好，一会儿你找到我住的那个4合院之后，进去随便找个人打听一下，就知道卖房子的是哪家，不管对方开多少价，你就一口咬死兜里只有200块钱，多1分都不给。要是那头说家里管事的不在，你就先回来，等晚上5、6点的时候再去一趟。如果那时候咱俩在院子里撞见，你就装作不认识我，一定要记住，等房子改了名之后再给钱。李清洁可以肯定李家的房子卖不出去，毕竟院里能拿出钱的就那么几个，一中天又没儿子，根本用不上。傻猪刚娶完媳妇，还得省钱过日子呢。王秀丽随便找了个人问了一下，很快就找到了李家的位置。这段时间李胜强还在正常上班，家里只剩下李卫兵一个人。至于秀，那在李家完全不当人了，每天就随便喂口饭吃，吊着一口气活着。什么200块钱就想买我家的房子？你想啥呢？爱卖不卖，不卖拉倒。
见李胜强态度极差，王秀丽转身就走，由李清洁帮他兜底，说话自然硬气许多。等等等，姐，你等等，我爹上班呢，我也做不了主。要不这样，下午你再过来一趟，你跟我爹商量一下呗。有些人就是这样，你对他越客气，他越蹬鼻子上脸。而李卫兵就是这样的典型。卖房子的消息传出去好几天了，就这么一个上门问的，他要是把人得罪了，还不得被自己老爹砍死啊？也行，反正我钱都带过来了，你们当家的要是同意，咱也爽快。刚才王秀丽已经把屋子看了一圈，比起自己乡下的小屋来，这里简直好太多了。要是能把这房子买下来，都不敢想象以后住得多幸福。一想到这里，王秀丽就想一会儿好好奖励下阿姐。姐，我先回四合院了，一会儿你自己过去就成。商量好了之后，你今晚就先住这里，明天把房子过户好了，立马坐班车回村里。等房子什么时候能住了，我回去再接你。缠绵的差不多了，李清洁也蹬着车回院里了。这几天他也想明白了，李胜强之所以急着把房子卖他，肯定是想埋个大雷给自己。李家想要复仇，那个秀儿怕是要死在屋子里。这时候谁接房子谁倒霉。不过嘛，这李家既然敢给老子挖坑，那就别怪老子毁了你们的计划了。果然，李胜强就堵在阿杰门口等他呢。阿杰啊，输过来还是为了上次的事。500块钱这个价格确实高了点，要不输再给你降100块钱咋样？要是没别的事儿就请回吧，100块钱我都不会要的。别啊，别急嘛，咱们可以好商量嘛。那300不200怎么样？李胜强竟然死缠烂打的，想要去拉阿杰的自行车。丑话我说在前头，一会儿掉了门牙，可别怪我下手狠。李清洁冰冷的话语让李胜强瞬间清醒，眼前这个男人可不是自己能忍的。看着阿杰离去的背影，李胜强眼里的热诚转换成了怨毒。200块钱是他的底线，相比于把雷卖给别人，李家更愿意让李清洁来接这个盘。可是呀，人家根本不上套。没多大会儿的功夫，王秀丽也一瘸一拐的走了进来，李胜强立马迎了上去。刚回来，李卫兵就跟他描述过了，一看这女人就是来买房子的。两人你来我往的谈了会儿价，最后李胜强还是同意了。200块钱就200块钱吧，你看明天下午有时间没？咱去街道办把流程走一下。要是错过这个买家，等到下一个都不知道是啥时候了。而李家等不起啊。爸，你也别太难过，咱们报仇雪恨之后，不仅能把送出去的宝贝全拿回来，说不定还能大赚一笔呢。到时候咱们拿着那老杂毛的全部家当，换个地方美美过日子。这时候李卫兵也不装了，父子二人就是打着抄到三老家的心思呢。但愿一切顺利吧。今天晚上你就过去踩点，一定要小心。等明天房子过出去，咱就动手。太阳落山之后，夜色笼罩着整个4、9城。阿杰正打算去洗掉身上的奶香味，就听到院里一阵轻微的脚步声。这么晚了还出去的，绝对不是干什么正经事。李清洁透过2楼的窗户，一眼就看见了鬼鬼祟祟的李卫兵。这小子想干嘛？难不成今天晚上就要行动了？调整了一下呼吸，阿杰轻手轻脚的跟了上去。很快两人就到了道3的那个宅子。李卫兵先在周边绕了一圈，想看看有没有暗哨之类的。可让他奇怪的是，今晚竟然没有任何人把守这院子。